直到辅导员搜出你的结婚证，整个宿舍才知道国民女神是你老婆。看着宿舍里爆炸的几个好大，你尴尬又苦涩的笑了笑。对，这是爸爸我喝醉了办的假证。可让儿子们没想到的是，你真的是被灌醉后骗去和他领证的。只因镜头前温柔甜美的国民女神，背地里却是一个变态。作为邻家弟弟，更是成了他的私人玩具。此时工作人员看着醉醺醺的你，询问女孩真的是自愿的吗？冰冰也是露出甜美笑容。你猜，工作人员人傻了，这样的甜美女神，哪个男生会不自愿和她结婚？可你确实是被强迫的。隔日，你拿着结婚证，坐车来到了冰冰居住的独栋别墅，流出了悔恨的眼泪。原来你是个穿越者。虽然在这个平行世界里，蓝星上广为流行的影视作品、音乐和许多人文作品并不存在，但是你却没有改变的想法，甘愿当一只小咸鱼。而冰冰是这个世界上的大明星，作为你的青梅竹马，你从小就知道冰冰有着强势霸道的性格，甚至还有暴力倾向。别看她身材娇柔，她可是某届的散打冠军。在冰冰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发现你跟别的孩子不一样，别的孩子会哭，但是你好像从来没哭过。喂，小不点，我命令你哭。书上说不会哭的小孩多半是智障。好啊，你不哭是吧？我要想办法让你哭，不能让你变成智障。可无论冰冰小萝莉做什么，你就是不哭。气得小萝莉暴躁无比，粉嫩的小脸一阵通红，你就静静地看着她，享受她的暴躁。然而这种享受没有维持多久，你不哭我就欺负你。那时3岁的你面对6岁的小萝莉无法反抗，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粉嫩的小萝莉欺负你。那次经历成了你挥之不去噩梦阴影。这种情况到她去上大学才好一点。也正是因为这样，得知被冰冰这个大明星骗婚后，你非但没有一点高兴，反而是感到全身冰冷。这个女恶魔骗你结婚，一定是在想什么新花样来折磨你，这是一个阴谋。站在公寓门口，你打定主意，我要离婚。就在你有这个想法时，脑海中响起一道电子合成音，检测到触发条件，躺平完美人生系统开启。1. 与冰冰离婚，奖励一辈子当单身狗。2. 与冰冰亲吻，奖励签到打卡模式开启。奖励商店，货币1万亿，摩天大厦所有权，魅力加成药水，变形金刚设计图纸，航空母舰一艘。看着这琳琅满目、千奇百怪的打卡奖励，刚刚还信誓且要离婚的你，陷入了沉默之中。暂时不离了。小区里很安静，这是帝都的高档别墅区，一套房子算下来的至少要2个亿。然而这套别墅是冰冰1年前全款买的。这个女恶魔好像很有经商天赋，像是突然掌握了财富密码。她第一次买彩票就中了1张5000万的彩票，然后她用这些钱买了好几套房子，而她买的那几套的房子现在开发成新的城区商业中心，几套房子直接升值了10几倍。她好像还投资了股票什么乱七八糟的，总之是投什么赚什么，赚麻了她。现在这个富婆到底有多少存款你并不清楚，只知道她很有钱。虽然暂时不能立刻与她离婚，但是你至少得搞明白这个女恶魔为什么要跟你结婚。站在别墅的电子门前，你按了按电子门铃，可按了几次都没有什么反应，于是你只好对着门喊着开门，别躲里面不出声，我知道你在家。富丽堂皇的别墅内，长相甜美黑发披肩的冰冰，她靠在门后面，那张绝美清纯的脸满是纠结和苦恼。她怎么喝了点酒就冲动了？真的骗这个傻弟弟去结婚了？重生回来，她明明是想着温水煮青蛙，让他慢慢爱上自己的，谁知道这呆子不开窍，3年了还那么怕自己。去上大学后更是找各种理由躲着他。你现在来是不是准备要跟自己离婚？不行，不能离，这臭弟弟敢提离婚，打爆他的狗头。这般想着，冰冰打开了别墅的大门，她颇为高冷地看了一眼你，好似无事发生一样，轻飘飘地说道：臭弟弟，找你冰冰姐有什么事？她垂在身侧的纤纤玉手不时地用力握成拳，这暴露了她的紧张。你本是有一股子气的，原本是想大声质问她，但是被冰冰冷冷地看了一眼后，你的语气瞬间变软。冰冰姐，你说说这个结婚证是怎么回事？然后你将结婚证拿了出来，而冰冰见你拿出结婚证，她那双看似淡定，实则闪过一抹慌张。怎么办？这弟弟果然要提离婚了。冰冰一时间慌张了，顿时有点不知所措。要不先把他打晕，他晕了就不能开口说话，不能开口说话，自然就不能提离婚了。然后冰冰轻盈一跳，用她看似纤细柔弱的手臂，一个手刀干净利落地砍在了你的脖子上。随着脖子上一痛，你眼前一黑，身子直直地倒了下去。好在冰冰眼疾手快，伸手把晕倒的你给接住了。沙发上，冰冰踩上沙发，玉腿分开，就那么骑在苏晨身上。冰冰用纤纤玉指托着自己的下巴，陷入了沉默。接下来怎么办？要如何才能阻止这个臭弟弟不离婚？前世的时候，冰冰一直在等这个傻弟弟对自己告白，可是他等啊等，等到程大龄剩女了，这傻弟弟就是不主动，直到出车祸重生。这一世他不能再傻傻的等了。这傻弟弟从小就脑子缺根筋的，他下定决心要主动追着傻弟弟，不能像上一世那样错过了。毕竟女孩子不主动，怎么会有故事发生呢？都说女追男隔层纱，冰冰以为自己主动撩你这个傻弟弟，你很快就会被自己拿下的。可是他发现，他越追着傻弟弟，这傻弟弟躲得更远了，对他更害怕，见着他总是一副担心被自己生吃了的模样。虽然他的确想吃了他，但不是吃肉的那种吃啊。前些时间，冰冰总结了一下自己攻略不下你的原因，那就是他和你相处的时间太少了。都说日久生情，冰冰很快就想到结婚。李若冰不由得为自己的聪明才智感到骄傲，不愧是他。于是便有了冰冰约你出来吃饭，用和善的眼神让你自己喝醉，再然后便是他光明正大的去民政局领结婚证。他可没有动手逼追你，是你自己愿意喝醉的。别墅内很安静，李若冰骑坐在你身上，因为在家里她穿的比较凉快随意，她此时穿着超短的牛仔裤，一双纤细的美腿如白玉般，她能感受到你的身体散发着一阵阵热量，让她的身体也跟着热了一些，更是能感受到她的心脏在强有力的跳动，盯着你帅气的脸庞，眼神渐渐迷离。
雪白清冷的脸庞悄然出现一抹红晕，孤男寡女氛围变得暧昧了。自从他去上大学后，他和你这个弟弟已经好久没有这样单独相处了，更别提有这样的亲密接触了。冰冰看着你那张冷薄有型的嘴唇，忍不住咽了咽口水，要不亲一口？不行不行，你可是女神，你怎么能主动偷亲别人呢？女孩子要矜持，可是这样的机会稍纵即逝，错过了就没有了。而且这傻弟弟现在是自己的老公，偷亲自己老公不犯法吧？这个念头一出现，就跟引诱人堕落的恶魔一般，一直蛊惑着冰冰。冰冰骑在你身上，纤细的柳腰缓缓向下弯，破击。冰冰快速的在你的唇瓣上落下一个吻。冰冰本想如蜻蜓点水般偷亲一下就离开，谁知道一亲他就舍不得分开了。哪怕是算上前世，这也是他第一次亲吻。当然小时候他也亲过你几次，但那个不算，因为那几次都是小小的恶作剧。冰冰漂亮的大眼睛湿漉漉，有些陶醉，那张清纯甜美的脸此时也带着几分紧张，像是个偷吃禁果的小女生，软软的有点温热，这感觉像是在吃果冻一般。这就是接吻吗？就还行吧，机会难得，他可以再亲久一点，才不是因为他亲上瘾了吗？就在冰冰陶醉在亲吻中时，晕过去的你慢慢悠悠的醒了，你迷迷糊糊的发出声音，见到你要醒。冰冰立刻结束亲吻，她仍是骑在你身上，摆出高冷御姐的模样，像极了女王殿下和她的男主。你迷迷糊糊的睁开眼，让冰冰没想到的是，你却露出可怕的眼神看着冰冰的嘴唇，直到辅导员搜出你的结婚证，整个宿舍才知道国民女神是你老婆。看着宿舍里爆炸的几个好大，你尴尬又苦涩的笑了笑，对对对，这是爸爸我喝醉了办的假证。可让儿子们没想到的是，你真的是被灌醉后骗去和他领证的。只因镜头前温柔甜美的国民女神，背地里却是一个变态。作为邻家弟弟的你，更是成了他的私人玩具。此刻你就被他死死的压在身上。原来他刚才不但用手刀敲晕你，而且还强吻了你，可你却露出可怕的表情，因为女恶魔下这样的狠手，从法律层面上讲，相当于是谋杀亲夫了。但冰冰却一脸嫌弃，谁知道你身体那么裸，一碰就到。听见说你身体虚，你直接急了，这叫没用力，好吧？这个女恶魔天生神力。冰冰姐，你到底为什么要灌醉我，骗我去结婚？当然是因为喜欢你啊！想到这，冰冰清冷的脸微微的红了，并且嘴角微微上扬。他果然在算计什么，这是恶魔的微笑。冰冰微微叹气，这算是他的正式告白，以为这个傻弟弟会明白他的心意。然而听完冰冰的告白，你却是露出一副生无可恋的表情。原来你以为他是在捉弄你，见着你一副见了鬼的表情，原本还露出微笑，期待着什么的冰冰立刻冷下了脸，冰冷危险的气场十分具有压迫感。果然见他冷着脸，你就知道自己猜对了，他恼羞成怒了，急了。看着冰冰露出这样恼羞成怒的表情，你心中有一种莫名的快感。行了，说正经的，我之所以跟你结婚，是因为我最近要参加一个主持人的岗位，这个岗位有一个规定，只招收已婚的，而这个岗位一直是我的梦想，但是我又没有男朋友，我总不能在大马路上拉一个路人甲来结婚吧，所以想来想去，也就只有你这个傻弟弟合适。这是冰冰早就想好的理由。听完这个解释，你总算是松了一口气，他的这个梦想你是知道的，所以这个理由你倒没有去怀疑真实性。嗨，那个冰冰姐，你先从我身上下来好不好？你见着那双白花花的美腿在自己眼前晃悠，眸光不由得暗了暗。不得不说，除去她糟糕暴力的性格，她是长得真美，肌肤雪白如白雪，身材更是火辣，前凸后翘。起初冰冰倒也没觉得这个姿势有什么，可经你这么一提醒，她才急忙从你身上跳下来，脸有点红，好渴。你舔了舔自己的嘴唇，发现怎么有点甜甜的，然后站起来准备去倒一杯水来喝，却在这时系统声音响起，检测到宿主已完成第2个任务选项，摆脱了一辈子成为单身狗的命运。你一脸问号，疑惑是什么时候完成这个魔鬼任务。尽管对面前的情况很猛，但是你脑子里还是下意识的选择打卡。打卡成功奖励，恭喜宿主获得某个上市公司的10%的股份，请宿主拿着股份转账书前往该公司进行确认。恭喜宿主获得魅力增强药水，恭喜宿主获得体质增强药水，恭喜宿主获得金枪不倒药水。根据这家公司的市值，也就是说你现在是个拥有上亿资产的富翁了。喂，我的老公，你发什么呆呢？不是要喝水吗？你被冰冰的声音刺激的身体一颤，然后尴尬的笑了笑。冰冰姐，我是要喝水。然后你倒了一杯凉白开，一口气喝了一杯。今天怎么感觉这普普通通的凉白开那么甜？还有，为什么你晕倒之后任务就莫名其妙的完成了？难道你心中升起一个可怕且荒诞的想法？你看向坐在沙发上的冰冰，目光十分的怀疑，暗中盯着她的嘴唇看。她这樱桃小嘴线条分明，唇红齿白，看起来软软的，像是熟透了的樱桃。该说不说，冰冰姐的颜值是真的顶，她长得那么清纯绝美，可她偏偏还不是飞机场。而冰冰此刻正襟危坐，双瞳若水般藏着一丝丝不安。这傻弟弟不会是发现她刚刚吻了他吧？此刻被你这样盯着，他这小心脏就扑通扑通乱跳，像是有一只小鹿乱撞。为了掩盖自己的紧张，他只好变得更冷若冰霜。他还用凶狠的目光暗藏杀机的瞪了一眼弟弟，你这么看着你冰冰姐，你想干什么？冰冰姐，你那么好看，我不小心就看入迷了。你尴尬的笑了笑，回答很敷衍。收回目光的你却是没有注意到，你对面一脸高冷的冰冰姐，此刻她那对白嫩轻薄的耳朵却是红透了，那双秋水盈盈的眸子有点幽怨的看了一眼这傻弟弟。他知不知道他刚刚是在撩他？可偏偏这傻弟弟也就撩了一下就不继续了。他是不是故意的？我就撩一撩，不深入。渣男！冰冰越想心里面越气，越想越躁动。你随便坐，天气有点热，我去洗一下澡。冰冰忽然站起来，她得洗澡冷静冷静，不然她怕自己忍不住把这个傻弟弟给吃了。你奇怪的看了一眼冰冰的背影，怎么感觉冰冰姐今天奇奇怪怪的？她不会是在想什么新花样来捉弄她吧？想到这你心里一寒，你拿出刚刚系统奖励的魅力增强药水和体质增强药水，
目前的当务之急是先增强一下体质，这样被冰冰姐折磨，你也能多抗一下，魅力也增强。至于第3份药水，暂时是用不上了。2小瓶药水喝下去，并没有什么特殊的味道。而后你拿起手机，第一次打开自拍这个功能，用手机当做镜子看了看。卧槽，这手机屏幕里的男人好帅！你现在的气质，说是超过吴彦祖、郭富城也不为过。总之就是那种魅力爆棚的帅气，女生看了会腿软尖叫，男生看了会有击剑的冲动。与此同时，明亮宽阔的浴室里，冰冰洗好了澡，哪怕是热天，她也习惯泡热水澡，因为她身体有个老毛病，不能碰冷水。当冰冰围着白色的浴巾，正想从浴室里走出来时，但是她突然想到了什么，勾出一抹邪魅擦人的笑容。男人都好色，她来一个湿身浴巾诱惑，那傻弟弟能不能顶得住？他会不会激动的流鼻血？冰冰有些兴奋了，这般想着，她打开浴室的门，朝外面客厅喊了一声：“老公，我忘记拿衣服，你给我拿过来一下。”一听到声音十分警惕，然后不情不愿的应了一声：“冰冰姐，我这就拿过来。”你心里十分平静，你才不会认为会有什么湿身福利。这女恶魔肯定是在想什么花招捉弄她。你从冰冰的卧室衣柜里随便拿了一套衣服出来，该说不说，女生的衣服有一种香味。你拿着衣服来到浴室门口，看着半掩的门，你保持警惕说道：“冰冰姐，我把你的衣服拿过来了，放门口。老公，你拿进来，我现在不方便。”这魔女又要玩什么花样？她一个女人都敢邀请，你一个大男人还不敢进。冰冰按照自己的计划，见你走进卧室，她一只手靠着墙，摆出妖娆撩人的身姿，朝你抛去一个媚眼。然而冰冰的话还没说完，她脸上楚楚动人的表情立刻僵住。这傻弟弟怎么突然帅了那么多？他的心脏立刻扑通扑通的乱跳，心里面的小鹿像是要冲出来一般。下一刻双腿发软，缓缓的倒了下去。你看猛啊！急忙跑过去，将冰冰从墙边扶起来。冰冰姐，你没事吧？你扶着冰冰的身躯。我没事，就是浴室没通风，刚刚我在泡热水澡，脑子有点缺氧。冰冰心里尴尬的要死，她总不能跟这傻弟弟说他是被他的帅气给迷晕了吧？可当你将冰冰扶到他的房间时，却看到他的脚踝扭伤了。你见状直接上手一把拿住他的玉足。变态的影后姐姐为了当你老婆，竟直接把你灌醉去领结婚证，不仅将你打昏强吻你，而且洗澡后还想着给你来个惊喜。可当她见到你那张帅气的脸蛋，却直接当场被帅得昏了过去。你见状立刻把她扶进房间休息。时隔2分半，她出现在客厅时，却发现冰冰脚踝红肿一瘸一拐。原来刚才浴室2人动静太大给扭到了。你意识到现在就是展现男友力的时候，准备拿出祖传的松筋正骨手让冰冰爽一把。只见你颇为严厉的说着：“冰冰姐，你的脚都那么肿了，怎么能不治疗？”然后你站起来，在李若冰旁边坐下，2人离得极近。随着你的靠近，冰冰看似平静的眼眸闪过一丝慌乱，好记，上一秒他还沉迷着你身上的味道，下一秒惊吓的叫出声来。只见你忽然伸手抓住他的脚丫子，冰冰俏脸微红，眼中的慌乱更明显了。他的脚丫子很敏感，你此时认真的观察着他的脚丫子，他的小巧的脚匀称瘦长，雪白雪白的。嗨，你意识到自己关注点不对劲，急忙咳嗽一声，然后解释道：“冰冰姐，我学了正骨按摩，我给你揉揉，不然你的脚肿了，很有可能走路都有困难。”冰冰倒是不在意，她摆摆手表示不用，一点小扭伤，不用大惊小怪的。你一听语气一下子更严厉了，不行，必须治疗。见着霸道起来的你，冰冰愣了一下，哇，他霸道强硬的样子好帅。而你也在这句话说完，也就硬气了这2秒半，然后就慌了。你这么凶冰冰姐，冰冰姐不会给你来一顿毒打吧？就在你心里忐忑不定时，听到了冰冰的声音，那随便你。你有些诧异，冰冰姐今天这么好说话，应该是她现在有求于自己，不然要是以往你这么凶她，你的坟头草该有2.5米高了。而冰冰的声音微颤，不似平时那般清冷淡定，只是你注意力全在她的脚上，根本没注意到你将冰冰扭伤的玉足放在自己膝盖上，然后用双手捏住她的脚丫子，开始缓慢的按摩，手法非常老练。冰冰姐的玉足触碰的第一感觉就是好软，你全神贯注的在给冰冰按摩，神色也是非常认真。而冰冰此时也从刚刚的慌张中冷静了下来，只是她的脚真的很敏感，她雪白精致的俏脸悄然爬上一模一样的红晕。这傻弟弟是故意的吧？他什么时候学会了按摩？他太了解他了，连他喜欢穿什么颜色的内裤他都知道。他是不是故意想借机亲近自己，想借机玩弄自己的玉足？傻弟弟真是个小色狼啊！可是他却一点都不讨厌被他占便宜，相反的，他心里还像吃了糖一样。冰冰的视线不受控制的被你帅气迷人的脸吸引，认真的男人真的好有魅力。冰冰姐，还疼吗？冰冰姐，要不要轻一点？冰冰姐，舒服吗？你一边揉着，一边小心翼翼的询问。你也不敢太用力，要是不小心弄疼了这女恶魔，她非常有可能一脚把自己踢飞2个月。冰冰姐，你连问了几句，发现冰冰都没有回应，然后你下意识的抬头要看她，可刚有抬头的痕迹，耳边就传来冰冰暴躁的声音：“臭弟弟，不准看，敢看过来挖了你的眼睛！”冰冰的另一只脚踩在了你的背上，非常凶狠。你害怕的应了一声，只好低头继续认真的给她按摩。果然，冰冰姐变得娇羞甜美什么的都是错觉。就这么揉了10分钟后，冰冰诧异的转动自己的脚踝，发现刚刚还有些疼痛感的脚踝，此刻无论怎么转动，一点疼痛都感受不到了。就算是用药，也不能好这么快。你只是这么按摩就好了，好神奇！老公，你是从哪学来的按摩手法？冰冰奇怪询问。你淡定的说道：“祖传的，因为系统有过说明，你获得的奖励，系统会让它变得正规，自然果不其然。”冰冰听了这个解释，倒也没怀疑。你看了看时间，已经快12点了，你都差点忘了自己来这里的目的。只见你拿起放在桌子上的结婚证，对冰冰说道：“冰冰姐，你那个主持人岗位竞选什么时候结束？”冰冰闻言眼神一冷，问这个做什么？当然是要离婚了。等你竞选岗位结束，
我们就离婚。离婚是你早就想好的，你和冰冰姐又没有感情，又不是男女朋友，总是要离婚的。而冰冰冷冷地盯着你，一时间不说话，这种目光让你很虚，像是感觉他下一秒就会把自己杀了。但下一秒，冰冰收回目光，平静地说道：“这个岗位还得要3个月才能结束竞选。”你微微皱眉，3个月。然后你思考了片刻后，坚定地说道：“行吧，那3个月后，无论你竞选是否成功，我们都去民政局离婚。”好啊，老公，我们3个月后就去离婚。冰冰有趣地看着你，此时她的眼眸燃烧着战斗的火焰。3个月的时间足够了，她要在3个月内把你这个傻弟弟攻略成功，你逃不出她的手掌心。被冰冰这样盯着，你心里莫名的寒冷。她像是一头凶狠的大灰狼，而自己则是成了她的猎物，那是一种势在必得的眼神。冰冰姐心里又在想什么阴谋诡计来折磨她。你将结婚证收好，然后又提醒道：“冰冰姐，我们结婚的这件事，只能我们2个知道，绝对不能让第3个人知道。冰冰现在是公众人物，还是最当红大明星，要是她结婚的消息被曝光出去，肯定会影响到她的事业。”冰冰懒洋洋地回答了一声哦嘴，一点不在乎的样子。你想了想，又很认真地说道：“还有，绝对不能让我爸爸妈妈，还有伯父伯母知道。要是让他爸爸妈妈知道他和冰冰姐领结婚证，那这件事就没那么容易收场了。你老爸老妈从小就给他灌输长大后要娶冰冰回家的思想，做梦都想要冰冰姐成为儿媳妇。至于冰冰的父母，冰冰姐的母亲还好，冰冰姐的爸爸那就很危险了。李伯父是一个女儿奴，从不轻易允许男性靠近他的女儿。现在要是让李伯父知道自己跟冰冰姐领了结婚证，拐走他的女儿，李伯父得锤死自己。李伯父可是散打冠军加拳击手冠军，武力值可怕的很。虽然你才是被拐骗去结婚的那一个，但是这样的解释根本没人会相信。毕竟冰冰可是现在最火的国民女神。此时的冰冰对你露出一抹甜美的浅笑：“老公，你放心，我不会跟别人主动提起我们结婚这件事。”你这才放心的点头。可你却是没有注意到，冰冰此时嘴角微微勾起，像是一只狡猾的小狐狸精。她是不会主动说，但是如果发生什么意外呢？小老公真呆，好可爱的。和冰冰姐约定好后，你对于自己突然成为已婚人士，倒是也淡然接受了。随后你从沙发上站起来，对冰冰说道：“冰冰姐，那就这样了，我就先回学校了。”跟冰冰待在一起，你的心老是悬着，只觉得她下一秒就会想些坏招来捉弄自己。听见你说要走，冰冰嗓音很冷：“你现在回学校做什么？这傻弟弟就那么不愿意跟他待在一个空间，还躲着他？”你随意的编了一个理由：“冰冰姐，我回去上课，我下午还有1节课要上。”只是他这个话刚说完，冰冰就朝你扔过来一部手机：“这臭弟弟不解风情，他都白给了，你还不要？必须要同居。”苏晨被砸了一下，他将手机拿起来看了一眼，顿时变得很尴尬。手机屏幕上是他的课表，他有没有课一清二楚。苏晨尴尬的挠了挠头：“那个，我可能记错了。”不过苏晨还是要走，然后他又找了一个理由：“冰冰姐，我马上就要毕业了，我得回去好好准备简历和面试，不然等毕业了我就成无业游民了。”总之他现在不想跟李若冰待在一起，一是怕被他折磨，二是这小妮子现在魅力太大了，跟他待在一起他的道心很容易不稳。苏晨的这想法要是被广大男同胞知道，得用口水淹死他。别的男生是恨不得想跟李若冰多说一句话，多待1秒钟，可苏晨倒好，时时刻刻想着逃离。李若冰看着苏晨的眸光越来越冷冽，像是一把锋利的刀子。这臭弟弟就那么想走？他是老虎吗？那么怕他？见着李若冰眼神越来越凶，苏晨想要离开这里的想法就越来越强烈。给我在这里待着，我都受伤了，你好意思走？找工作有那么重要吗？等你毕业了，姐姐我养你。苏晨，富婆姐姐说话就是硬气。如果不是从小就看着李若冰长大，被她折磨长大，知道她的糟糕暴力的性格，面对这么一个大美人，居然开口说要养自己，苏晨早就抱上去了。富婆，饭，软饭谁不喜欢吃？而且还没有钢丝球。苏晨无奈，只好坐下来。况且李若冰刚扭伤了脚，他要是这么走了也不好。见着苏晨不情不愿的样子，李若冰心里面就来气。这臭弟弟不解风情，他都白给了，他还不要，必须要同居。他得想个办法，让他跟自己住在一起，这样才好日久生情，才好3个月内将他拿下。就在李若冰生闷气时，他的手机响了，有电话打进来。李若冰看了一眼手机，态度很敷衍：“有什么事？”电话那头传来一个年轻男人的声音：“冰冰小姐，我在米其林餐厅订了一个位置，你晚上有空吗？”李若冰回答：“没空，我很忙，我今天晚上有工作。”那男人不肯放弃：“冰冰，我问过你经纪人，你今天晚上没有行程安排啊？”“冰冰，这个餐厅很难订到的，我订了半个月才订到这个位置。”李若冰那张绝美的小脸上表情已经很不耐烦了：“抱歉，没空。”说完，李若冰也不管对面说什么，就直接把电话挂了，非常干净利落。李若冰烦躁地将手机往沙发一扔，本就糟糕的心情变得更加的不好了。苏晨见此，熟悉李若冰的他知道李若冰此刻十分危险。苏晨默默地坐远了些，他的小动作被李若冰看见了，他心情更是郁闷。苏晨，你再坐远些，信不信我把你捆起来揍一顿？苏晨这才坐回到原来的位置。李若冰挑眉，还不是不满意，用手拍了拍自己身边，命令的语气：“坐这。”苏晨坐过去了。现在的李若冰很危险，
尽量还是不要惹怒她，否则你会亲身体验到一个女孩子一拳就能把沙袋打爆，到底是有多大的力气。冰冰姐，刚刚是谁给你打电话啊？苏晨不动声色地询问。他刚刚听到了年轻男人的声音，好像是在约李若冰去吃饭。莫名警觉，李若冰心情很不好，再加上在苏晨面前，他从来都是最真实的一面，直接口吐芬芳，一个姓王的臭傻逼，仗着自己是公司老板的儿子，整天就在我眼前晃悠，我都明确拒绝了，还跟个苍蝇一样追着，烦死了。苏晨不知李若冰的那些小迷弟，如果看到镜头里温柔甜美的女神这样爆粗口，他们会作何感想？听着李若冰的抱怨，苏晨想起来了前几天网上出现的留言，说李若冰有男朋友了。在他采访现场，那男子开着跑车来送礼物，还是送玫瑰花，关系亲密。不怎么关注网络八卦的苏晨也仔仔细细了解这件事。李若冰是他的亲人，从另一种意义上来说，算是他看着长大的，他当然要了解。就算是他以后有男朋友，他也得把关。李若冰口中说的这个傻逼，应该就是他经纪公司老板的儿子。这经纪公司叫华丽传媒，也是一家上市公司，在国内算是排名前5的经纪公司了。公司内签约艺人众多，大牌云集，资源丰厚。等等，华丽传媒？苏晨忽然意识到什么，他打开系统页面，查看了一下系统奖励的那份股票授权书。好巧不巧，正是这家公司，并且他掌握10%的股份，是股份占比例最大的，他也成为了这家公司的最大股东。苏晨正感慨时，他的大腿忽然有什么东西靠上去了。苏晨一惊，冰冰姐，你做什么？此时的李若冰，她已经躺下，脑袋枕着她的大腿，一双纤细的美腿撑直搭在沙发。她此时仰着脸正对着苏晨，苏晨低头，脸正对着他，距离还挺近的，四目相对。苏晨能清清楚楚地看见她的整张脸，皮肤真的好好，看着又白又嫩，能掐出水来。她的眼眸水润水润的，好似装有星辰大海一般。这种姿势，仿佛他只要稍微低头，就能轻而易举地吻她。李若冰就这么直直地与他对视，彼此间的眼眸模模糊糊的倒映出各自的脸。李若冰攻气十足，很不讲道理，我累了，借你的腿靠一下。苏晨无奈，这里有沙发靠枕，你枕在我腿上做什么？李若冰挑眉，霸道高冷，女王范十足的宣布，这房子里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的，包括你也是我的，我想靠就靠。苏晨，喂，小晨晨，你刚刚这样盯着我看，你是不是想吻我？李若冰撩人的嗓音像是柔软的羽毛，在一点点逗弄他的心脏，令他心痒的难受，浑身不自在。苏晨的喉结难受的滚动，随后立刻否认，我才没有。他摆出正襟危坐的样子，这个女恶魔，她到底又在玩什么花样？小晨晨，你要是想吻的话也不是不行，如果你那么饥渴的话，我是可以让你吻的哦。说着，李若冰闭上了眼睛，一副任君品尝的模样，盯着那张近在咫尺的绝美俏脸，还有那张粉红的樱桃小嘴。苏晨再次咽了咽口水。第8章被挑衅，苏晨直接吻上去了。这样一个外表清纯甜美的女子，躺在你的大腿上，对你露出一副撩人的模样，还贴心的闭上眼睛等你吻她。说实话，只要不是性取向有问题，正常男人都顶不住这种诱惑跟挑衅。苏晨性感的喉结疯狂滚动，他这是在挑衅他。他肯定以为自己不敢亲，所以才这么有恃无恐。吻就吻，不上还是男人。苏晨的眼睛微红，白皙英俊的脸庞凸起着狰狞的青筋。他俯身下去，波击，他的嘴唇真的就结结实实的覆盖在了他的唇瓣上。这种女在下，男在上的姿势，真的太合适接吻了。这算是苏晨的初吻了。小时候虽然也跟李若冰有过亲亲，但是那个时候双方年纪都还小，意义不一样。他的唇真的好软，第一下碰到的时候有点凉凉的，但是很快温度就上升，变得温热湿润。这和果冻完全不一样，比果冻舒服多了。与此同时，紧闭着眼的李若冰，他是知道这傻弟弟不敢亲，所以他心中没有半点期待，只是带着点捉弄他玩的恶趣味。傻弟弟脸红的样子最可爱了，怎么看都不腻。然而正当李若冰不抱任何希望和心理准备时，他的唇忽然被男人给吻了。李若冰猛地瞪大眼睛，画面在此刻定格。嗡嗡！李若冰的大脑在这一刻因为高速发展，但是温度太高，一下子就大脑死机了，脑中一片空白。他完全没有想到这个弟弟今天胆子居然这么大，他真的吻他了。奥多克被他这样吻，他帅气迷人的脸庞近在咫尺，他的心跳真的好快，心脏像是恨不得跳出来，呼吸都变得困难。不只是李若冰猛了，就是苏晨自己也猛了，他凭借着一股子冲劲，真的把李若冰给吻了。他呆住，完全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按理说，正常的男女接吻流程是该加深这个吻，并且男方的手应该有不老实的抚摸动作一起进行。可是他不敢，他真敢摸，他觉得自己手得被李若冰打断。虽然现在
他觉得自己小命也已经不属于自己了。李若冰要生气了，他会不会杀了我？会不会把他打得半身不遂？苏晨想到了当初有几个混混想非礼李若冰，就被李若冰打得半身不遂，一辈子只能坐轮椅。他应该要比那些混混的下场更惨烈吧？毕竟他已经得手了，性质上更加的恶劣。意识到这一点，苏晨立刻结束这个吻。嘴唇分开时，似乎能看见扯出一丝晶莹剔透的细线。冰冰姐，是你挑衅我的。你要知道，男人是不能挑衅的。苏晨很是心虚的朝李若冰的脸看去。冰冰姐现在肯定一脸愤怒吧？肯定露出魔鬼一样的恐怖表情吧？肯定在心里面恨不得把他给生撕了吧？光是想想，苏晨心里就直打鼓，做贼心虚的厉害。什么贼？采花贼。他的视线缓缓落在李若冰脸上，然后他的眼神呆住。李若冰他此刻的表情，没有张牙舞爪，没有特别阴森恐怖，没有狰狞愤怒，倒是小嘴微张，俏脸红润，如丝的媚眼透露出点点娇羞和呆萌。这种表情犯规极了。心脏骤停，清醒清醒，这都是恶魔的伪装，不要上当。接着苏晨不敢动了，维持着原本的姿势。他感觉自己再乱动，很有可能会被李若冰一脚踢飞。咦，我是谁？我在哪？刚刚发生的事我怎么记不住了？李若冰忽然呆萌地眨了眨眼睛，那长长的睫毛像是两只蝴蝶在扇翅膀。他若无其事地站起来，自言自语地走向自己的房间，像是间接性失忆了。苏晨，别把我当傻子。当看到李若冰走进自己的房间，并且关上房门后，苏晨高高悬挂的心脏终于安稳落地。随后他很惊讶，没事，他真的没事，没有被毒打，没有被一脚踹开，李若冰就这样放过他了。按理说，以李若冰的性格，被自己这样强吻，他肯定会炸毛的，会把自己毒打一顿的。可是他没有这么做。难道冰冰姐喜欢我自己？好吧，这个念头一出来就被苏晨自己给否定了。这就是人生3大错觉之一。冰冰姐怎么可能会喜欢他？自己在他心里面估计就跟玩具和小宠物一样。都说暴风雨来临前是最风平浪静的，李若冰她在房间里肯定在酝酿更大的报复。对，一定是这样，要保持警惕，小心他下黑手。苏晨顿时觉得自己人生陷入了万劫不复的黑暗中，也不知道刚刚增强的身体能挨李若冰的几顿揍。而此时李若冰的房间里，李若冰一手捂着自己快要蹦出来的心脏，一手抚摸着自己的嘴唇，脸上露出陶醉痴迷的神情。傻弟弟接吻好粗鲁，不过他好喜欢，看来这个傻弟弟真的是个大色狼呢。李若冰露出甜蜜的笑容，他仿佛是找到了攻略苏晨的正确密码。第9章，姐姐我当你女朋友吧。李若冰想到刚刚的那个吻，她轻咬着贝齿，面泛桃花，带着一点埋怨的语气，傻弟弟真的是太坏了。房间里的李若冰那张雪白如羊脂精致面孔，此刻泛着粉嫩的红晕，好似一朵成熟绽放的花。若是让认识李若冰的人见到她这副娇羞的模样，那得惊呆下巴。李若冰那么高冷，那么难以接近的一个大明星，居然会露出这种小女儿家一般少女怀春的表情。过了一会儿，李若冰等心脏跳动不那么快了，她才离开门后来到化妆桌前坐下。她的化妆桌上的化妆品不是很多，因为她的肌肤天生就好，只需要注意防晒保湿就行。在化妆品旁边是一排书柜，上面摆放着许多书籍，书籍也是各种类型，隐隐约约可以看见一些书名。演员的自我修养，带你认识股票投资，想要抓住男人的心，先抓住男人的胃，女追男，隔层纱，如何让你身边的男性爱上你。不一会，李若冰的房门被敲响，苏晨的声音在外面响起：冰冰姐，吃饭了，我点了外卖。李若冰将手中的书本合上，平静地应了一声：知道了。李若冰打开了房门。门口，苏晨见李若冰打开门，他条件反射地往后退了一步，得保持一个安全的距离。见着苏晨的动作，李若冰不悦地挑眉：你退一步是认真的？冰冰姐，我点了你爱吃的糖醋排骨，还有西红柿炒蛋，还有糖醋鱼。被李若冰盯着，苏晨满脑子都是刚刚的吻，注意力总是不知不觉地落在她红艳诱人的唇瓣上，真的好软。还有，冰冰姐真的好美，沉鱼落雁，冰清玉洁，倾国倾城，这些词语好似专门为她而生。不愧是出道仅仅2年就火得一塌糊涂，成为娱乐圈的顶流。当然，她的实力也很好，演技过硬，唱歌跳舞也不在话下。李若冰甩了一眼苏晨，不理他，直接朝客厅走去。见着李若冰不理自己，苏晨知道他应该是在生气刚刚自己吻了他，他心里估计在想着怎么惩罚和折磨自己了。两人在餐桌上坐下，苏晨将外卖的包装打开，里面的菜品成色不错，色香味俱全，令人食欲大增。苏晨将饭打开，将一次性筷子搓了搓，去掉残留的毛刺，才将筷子和饭递给李若冰。李若冰自然的接过，他开始吃饭。苏晨倒没有急着开动，
而是用筷子把糖醋鱼的刺挑掉，把挑好刺的鱼肉放在李若冰的碗中。李若冰爱吃鱼，但是他又不怎么会吃鱼肉，以前经常被鱼刺卡住了，所以久而久之，苏晨就养成了给他挑鱼刺的习惯。做完这些，苏晨也开始正式动筷子吃饭。他刚吃2口，一双筷子出现，李若冰给他加了鸡蛋。苏晨看了一眼，没说什么，继续正常的吃饭。西红柿炒鸡蛋这道菜，苏晨和李若冰都喜欢吃，但是李若冰不喜欢吃鸡蛋，而苏晨则是不喜欢吃西红柿。接下来就是沉默的干饭环节。吃到一半时，李若冰忽然停下来，她用纸巾擦了擦嘴唇，这才看向苏晨，非常直白的开口：“小晨晨，你有女朋友吗？”正在干饭的苏晨愣住了。没有。李若冰直接说道：“那姐姐，我当你女朋友吧。”苏晨一惊，差点被饭咽住。这是啥？告白？这是新的整人手段。苏晨非常警觉。今天是愚人节。苏晨直接拒绝：“不行，我是你得不到的男人。”他肯定是有什么阴谋诡计，他才不上当。第10章，冰冰结好会。李若冰的第2次告白就这样被苏晨拒绝了。李若冰心中气极了，这个渣男刚刚吻了自己，现在居然还拒绝自己。李若冰已经吃饱了，她拿起刚刚洗好的生黄瓜，狠狠的一口咬住，发出咔嚓的声音。听到这个黄瓜被咬断的声音，苏晨身体莫名一凉。好凶残的冰冰姐，这一口要是咬住别的地方，那不得断子绝孙。苏晨觉得他是在吓唬自己，他到底在谋划什么阴谋诡计？算了，别想了，想也想不明白，还是继续干饭。干饭不积极，思想有问题。苏晨低头继续干饭。身为躺平咸鱼的他，最喜欢的几件事那就是干饭和睡觉，以及打游戏。李若冰坐在沙发上，翘着2郎腿，恨恨地盯着苏晨。这傻弟弟吃饭吃那么认真，饭就那么好吃？再好吃能有他这种白白嫩嫩、水水润润的大美女好吃？真的是个呆子，不解风情。不过这傻弟弟认真吃饭的样子也好帅好迷人啊，为什么傻弟弟突然变得那么有魅力了？李若冰这2年在娱乐圈也见过不少帅哥，无论是小鲜肉还是成熟有魅力的影帝，他都觉得没有他家傻弟弟一半帅。难道是因为情人眼里出西施？苏晨在认真干饭，他还是莫名感觉到有视线在盯着他，让他后背冷飕飕的。他知道这是李若冰的死亡凝视。吃过饭后，苏晨就一直待在李若冰的别墅里。期间李若冰则是在看剧本，而他则是在电脑房里玩游戏，倒是挺舒服的。苏晨是在玩一款名为《绝地求生》的游戏，俗称吃鸡。李若冰的别墅内有最顶配的电脑，玩起来简直不要太舒服。李若冰一个人在客厅里挑剧本，看来看去都没什么满意的，心里十分烦躁。这些剧本都是些偶像爱情剧，主打男女主的恩爱。李若冰并不喜欢这些剧本，这些剧本男女主的亲密戏太多了，女主角动不动就被强吻。李若冰出道以来，她就有一个要求，那就是不接吻戏，因为她不喜欢她家傻弟弟会吃醋的。李若冰出道演的2部大火的电视剧，一部她是女2，一部她是女1，这2部剧都是主打走剧情的悬疑探案的剧，没有什么感情戏。这2部剧都出自神秘金牌编剧 S 之手，只是这位 S 大佬产量很低，1年就只出1个剧本。而李若冰因为这个特殊的要求，那怕是有许多好剧找上门来，都被李若冰给拒绝了。如果没有这个特殊要求，李若冰早就更加大红大紫了。看来看去看得心烦，李若冰从沙发上站起来。傻弟弟这个时候在干嘛？李若冰朝电脑房走过去，还没靠近，就听到房间里传来苏晨暴怒的声音：靠 LYB， 有本事跳机场，钢枪，快跑，开哥来了。李若冰知道这款游戏，这是当下最火的几款游戏之一。李若冰想起书上说的，当你的男朋友玩游戏时，你不要嫌弃他沉迷游戏，不花时间陪你逛街看电影，而是应该参与进去，和他一起玩游戏，与他一起分享这份快乐。对于女孩子而言，逛街购物是爱好，但是游戏对于男孩子而言，那可是生命啊。这些话他不完全赞同，但如果对象是傻弟弟，那他愿意。李若冰走过去对苏晨说道：苏晨，我要吃鸡。苏晨戴着耳机，刚刚没有听清楚，这会儿死了之后，他才摘下耳机问冰冰姐，你说什么？李若冰说道：我要跟你一起吃鸡。李若冰指着电脑屏幕，他想跟傻弟弟一起甜蜜双排。苏晨看了眼李若冰绝美冷艳的脸，无论怎么想，他一个大明星会玩这种暴力射击游戏？好吧，冰冰姐，那你上号吧，我们下把一起。苏晨倒是没有拒绝，谁不喜欢和妹子玩游戏？尤其是李若冰声音那么好听，这不比点配玩香？李若冰在苏晨旁边的另一台电脑桌前坐下，顿时一股清新好闻的幽香侵入鼻尖，苏晨的心跳微微加快。这别墅的电脑房里配了2台最高配的电脑。有一点苏晨很不明白，这别墅只有李若冰一个人住，他安装2台电脑做什么？
别问，问就是富婆，任性。冰冰姐，待会你跟我跳，你就负责搜物资，敌人就交给我来处理。你要是倒了，就往安全的地方爬，我杀完人来救你。身为男人，在女孩子面前多多少少都会有表现欲望，苏晨也不例外。他怎么说也是玩了3000多个小时的老玩家。李若冰冷冷地应了一声。他登录账号，他其实会玩这个游戏，因为他知道傻弟弟喜欢玩这个游戏，所以他私下有特意练过。游戏正式开始，跳伞，落地，屏幕一黑。卧槽，没枪！冰冰姐，那个人就一丝血，我捶了他好多拳，大惨，绝对大惨！苏晨万万没有想到，出师不利，他自己先倒下了。他3000个小时 1.0 的 KD， 这个秘密是不是要保不住了？冰冰姐，你别紧张，慢慢来，实在不行你就跑。苏晨充当指挥官。李若冰此时很冷静，他捡了一把猛男枪，没有配件，连基础镜都没有，隔着 P 城的过道，直接把对面那2个人爆头秒了。苏晨这是开了。李若冰杀完人，包都没舔，就先过来把倒地的苏晨扶起来。游戏继续，接下来几把游戏。冰冰姐，救我！冰冰姐，我2倒！冰冰姐，快救我！我已经是舞蹈家了。冰冰姐，你要 98K 吗？冰冰姐，你要3级头吗？冰冰姐，你要医疗箱吗？李若冰很高冷，不要。苏晨，那你要什么？李若冰，我要你。苏晨，今天的游戏体验很好，躺机的感觉很爽，还是躺平当咸鱼合适自己。他胃不好，合适吃软饭。打游戏期间，李若冰接到了闺蜜沈秋秋的电话：冰冰大美人，我们去购物吧，最近爱马仕出了新款，特别好看，还有新开一家甜品店，听说里面的东西特别好吃。李若冰抿唇，态度冷淡，不去。沈秋秋疑惑：冰冰大美人为什么不去啊？你今天不是没有日程安排吗？李若冰冷声说着，十足的冰山女神，没时间，我在陪我家傻弟弟打游戏。沈秋秋没爱了。第11章情侣约会圣地。沈秋秋是个1线歌手，是那种不努力唱歌就会被强制回家继承亿万家产的那种。沈秋秋和李若冰是大学同学，关系非常好，她也深知李若冰是个什么性格。别看李若冰在镜头里是一副温柔甜美的形象，被粉丝称为甜系女神，但是在现实里，李若冰是一个冰山女神。在大学里，追李若冰的学长学弟数不胜数，但是李若冰谁都瞧不上，甚至是连一个好脸色都没给过别人，甚至让他觉得李若冰是不是不喜欢男性，就跟南北极的冰山，冷得刺骨，永远都不会融化。弟弟，沈秋秋愣了一会，她才说道：冰冰大美人，就是那个你说要攻略的那个弟弟。李若冰淡淡回了一句：大美人，你那个弟弟到底是何方神圣啊？能不能拉出来让我们看一眼，到底是什么样的男子，能让你这种女神心动？沈秋秋真的好奇极了。大概是不久前，李若冰忽然问她要怎么追一个男孩子。当时这个问题可把沈秋秋的3观震碎了。这可是当红大明星李若冰啊，那个高冷女神啊，她居然要主动追一个男生，还用追？明明追求李若冰的男人可以绕地球排1圈了。她勾一勾手指头，无论是商界精英，还是娱乐圈天王，或者是富二代，都会乖乖来她面前，让她挑选。听到沈秋秋的话，李若冰那双清冷的眸子出现警惕，她毫不留情的拒绝：想都别想，我家弟弟只能我自己欣赏。沈秋秋，这该死的霸道总裁范，占有欲十足。不过好酷，她一个女生都着迷了。沈秋秋转问道：冰冰大美人，你在玩什么游戏啊？李若冰看了眼屏幕，吃鸡。电话对面，沈秋秋立刻兴奋起来了，嚷嚷着：冰冰大美人，带我一个，我也想玩，我老喜欢玩吃鸡了吼。沈秋秋除了是个歌手，她还是个游戏迷，是属于那种又菜又爱玩的。游戏技术怎么样先不说，游戏皮肤得全部都有。冰冰大神，带带我这个小菜鸡，我可以给你挡子弹，可以给你拉枪线，可以给你染皮肤。沈秋秋赶紧抱大腿。冰冰女神那可是游戏 KD7 的大神级玩家。李若冰神色冷漠：不行，我不能带你一起。沈秋秋猛问：为什么呀？冰冰大美人，带我一个呀，我可以给你当舔狗。李若冰看了一眼苏晨的座位，此时苏晨去上厕所了。我只想跟我家弟弟甜蜜双排，不想有电灯泡出现。沈秋秋她不服气地说道：冰冰大美人，我们可是多年的闺蜜，难道我们之间的友情还比不过一个男人？李若冰很无情：比不过。沈秋秋她不该自取其辱的。这时苏晨回来了。李若冰说道：行了，不跟你聊了，我去玩游戏了。喂，冰冰女神，大美人，带带我呀。嘟嘟，电话已经被无情挂断。沈秋秋气得张牙舞爪，这个臭弟弟把她的冰冰女神抢走了，把她的高冷女神还回来。星号
苏晨和李若冰玩了整整1个下午的游戏，这是苏晨最爽的游戏体验了。妹子声音好听，妹子又好看，关键还贼厉害。他突然觉得，如果能一直跟冰冰姐在一起也挺好的，这样子就可以一辈子玩游戏了，白嫖一个妹子大神陪玩。苏晨看看时间，发现快到晚饭时间了。他问冰冰姐，是点外卖还是我们自己做？李若冰摘下耳机，看了眼窗外降临的夜色，他说道，等下我们出去吃。苏晨奇怪，冰冰姐，去外面吃啊？我们在家吃就行了呀，去外面吃多麻烦。苏晨是个懒狗，不想为吃一顿饭而走出家门。李若冰挑眉，冷若冰霜，就去外面吃，怎么？你有意见？苏晨摇头，没有。星号7点钟的样子。冰冰姐，好了没有？我们该出门了。苏晨在李若冰房间门口询问。来了。李若冰走了出来。她刚出现，站在门口的苏晨见到她的穿着，眸光为之一亮。好漂亮。她穿了一件淡黑色长裙，秀发挽起，露出一张好看的瓜子脸。她化了点淡妆，本就好看的脸此刻显得更加精致立体。她踩着一双高跟鞋，本就身材高挑的她显得更是气场十足。她的气质高贵典雅，宛如是要去参加宴会的女王殿下。惊艳。苏晨不由得看呆了，这还是他第一次亲眼看见李若冰盛装打扮的样子，比之在屏幕里看到的更有冲击感。小晨晨，我美吗？李若冰满意的看着苏晨着迷的神色，他弯了弯嘴角，那双眸子璀璨夺目，耀眼极了。苏晨反应过来，他收回视线，立刻转身，然后他说道，一般般，就是比普通人好看一点点，不能夸他，否则他会骄傲。见着苏晨转身过去，李若冰嘴角的笑容越发宠溺了。傻弟弟是害羞了吧？好可爱，真是个好色的弟弟呢。他只是稍微打扮了一下，他就被迷倒了。把这个穿上。李若冰递给苏晨一套衣服。啊！苏晨接过衣服看了一眼，发现是一套高档黑色西装，还有一双黑色的皮鞋。苏晨非常疑惑，奇怪地问冰冰姐，我们只是出去吃饭而已，穿得那么正式干嘛？李若冰一记冰刀扫过来，你穿不穿？苏晨，穿。苏晨走进房间，立刻将西装换上，这身西装倒是挺合身的。苏晨很少穿西装，因为西装这种衣服给他的感觉太规矩了，不符合他闲鱼散漫的性格。苏晨换好西装后，站在镜子前看了一眼，然后他的视线呆住了。他看着镜子里那个西装革履、散发着精英魅力的自己，一时间竟是移不开视线了。好他妈帅啊！不是他吹牛，他苏晨上辈子、这辈子就没见过这么帅的男人。门外的李若冰此时也非常期待，也不知道傻弟弟穿西装的样子会是如何的，肯定会很帅气。好期待的。在李若冰期待中，穿着帅气西装的苏晨从房间里走出来。见到苏晨的那一刻，李若冰清冷禁欲的眼眸瞬间看呆了。傻弟弟，他好帅。李若冰有些后悔了，他后悔让苏晨穿这么帅了，这样带出去会被那些不要脸的女生惦记的。冰冰姐，怎么样？苏晨站在李若冰面前，特意显摆了一下自己的身材。这小妞被他帅到了吧？回去换平常穿的，你穿这身不好看，一点都不好。李若冰走过来，毫不讲道理的把苏晨推回了房间。李若冰的语气不似平常那么冷静，带着一丝烦躁。哎，冰冰姐，慢点，轻点。星号。半个小时后，苏晨和李若冰下车，来到了一家高档餐厅。此时的李若冰戴着一副墨镜，还有戴着黑色口罩，哪怕是看不见脸，但是她那高挑的身材还有冷艳的气场，还是轻而易举的吸引了不少的目光。旁边的苏晨虽然他很低调，但同样是吸引了不少的目光。他穿着休闲装，没有之前穿西装那般冲击力强，但依旧是充满了魅力，吸引不少女生的注意。苏晨奇怪地看着这家餐厅，来来往往的客人都是出双入对的男女，看起来都是情侣。这家餐厅他有所了解，这是帝都最知名的情侣约会圣地。这家餐厅不只是价格高昂，而且还需要提前预约。苏晨对身边李若冰问了一句，冰冰姐，这个地方好像不适合我们两个来吧？他和冰冰姐不是情侣啊。戴着墨镜和口罩的李若冰看上去真的冷艳无比，散发着生人勿近的冰冷气场。他冷静地说道，我朋友给了我2张优惠券，今天就过期了，我今天刚好想起来，你刚好在家。第12章，姐姐难道不好看？苏晨注意到了关键词，也就是说冰冰姐带他来这里吃饭只是顺带的，显然是让他不要多想。两人朝着面前的大厦走进去，坐电梯来到了第79层。餐厅内光线很弱，点了许多的蜡烛照明，背景音乐是现场演奏的钢琴声，倒是挺浪漫的。这很有烛光晚餐的氛围，不愧为第一约会圣地。苏晨没约过会，他也没有谈过女朋友。虽然从小到大给他送情书的女生很多，但是他都没有接受。或许是因为被李若冰从小折磨留下阴影了，
他对这些女孩子就不怎么感兴趣了。而且他是看着李若冰从小美到大的，身边有这么一个大美女，他的眼光被养得极为挑剔。跟他告白的那些什么班花校花都没有冰冰姐一半漂亮。如果做他苏晨的女朋友，带回家不得被李若冰嘲笑他眼光差，这是绝对不行的。所以苏晨就给自己立下了一个目标，以后他找女朋友一定要找一个比李若冰漂亮的。好吧，这类要求很困难，降低一点，至少也要跟李若冰平分秋色。两人的座位在靠窗的位置，餐厅的位置很高，从窗口看过去，能将帝都一大半的城市景色收入眼中，万家灯火，璀璨如星空，是非常美的景色。但是苏晨的注意力却不在窗外的城市景色中，他面前的女子，标致的瓜子脸，画着淡淡的妆容的柳叶眉，璀璨如星空的眸子，挽着秀发，露出一截修长的玉颈。她的五官好似艺术馆里最精美的作品，有一种精致的高级感。她姿态优雅，冷淡的气质，让她仿若是误入凡间的仙女，气质出尘，不食人间烟火，给人一种遥不可及的距离感，只能在远处欣赏。真的很美很仙。苏晨不禁纳闷，这世界上怎么会有这样好看的女子？小晨晨，你在看什么呢？李若冰正在点餐，询问苏晨的意见，却发现苏晨在发呆，根本就没有注意听自己的话，这让他微微蹙眉。苏晨听到李若冰的声音，他这才反应过来，急忙收回自己的视线。苏晨正襟危坐，一脸正色地说道：冰冰姐，外面的月色太美丽了，我不小心就看入迷了。李若冰眸中的温度下降，抿着嘴唇，给，想吃什么自己点。他忽然把手中的菜单异常粗暴地扔到苏晨面前。这臭弟弟，外面的月色有什么好看的？再好看能有他好看？看他看他，他难得认真化一次妆，他不看，那他化妆的意义在哪？气死仙女了！李若冰那冷冰冰的视线特别的凶残，让苏晨觉得自己像是做了什么十恶不赦的事情一样。他也没干啥吧？虽然说女孩子是会有那么几天情绪异常暴躁，那是女孩子来亲戚的日子，可是李若冰来亲戚的日子，苏晨都有记着，根本不是今天。奇奇怪怪，苏晨默默的不说话了。少说话，少犯错。苏晨点好自己吃的，然后就拿起手机，默默的打起了游戏。主要是冰冰姐的气场太强大了，让她如坐针毡。李若冰见苏晨放下菜单后，她居然拿出手机再打游戏。不是吧？这是两人第一次正式约会，跟她这种大美女坐在一起吃饭，她还打扮的那么精致，她居然在玩游戏。餐厅里别的女生的男朋友都忍不住偷偷看她，可这傻弟弟倒好。李若冰瞪大了眼睛，不敢相信，脸包气鼓鼓的，咬牙切齿，露出两颗小虎牙。李若冰平时是高冷女神，她平时根本就不笑，所以这两颗小虎牙都隐藏起来了。苏晨此时还在默默的玩游戏，上餐还要等一段时间。苏晨打开王者荣耀，开了一把快节奏的乱斗模式。苏晨是王者荣耀老玩家了，他玩了几千个小时，他现在是尊贵的星耀大神。苏晨刚进入游戏，正要操作游戏人物，忽然听到头顶一道好听却冷冽的声音响起，好似魔鬼索命一般。苏晨抬头，一脸懵逼，冰冰姐怎么了？难道是他玩游戏不叫上冰冰姐，他一个人无聊生气了？苏晨两世为人，情商还是有的，他立刻说道：冰冰姐，你也要一起玩吗？但是我已经开了，拉不了你，等一下吧，如果还没上菜我再拉你。李若冰，谁稀罕你那破游戏？你这辈子跟你的破游戏一起过，让你的破游戏给你生孩子。李若冰气得要暴走。苏晨，手机给我。李若冰声音又冷了几分，十分有压迫感。要我手机做什么？虽然是奇怪，苏晨还是把手机递给了李若冰。咔嚓，李若冰拿到手机，话也不说，直接关机黑屏了。苏晨，李若冰把手机放桌面，冷冷地盯着苏晨，抬头看我。苏晨看过去了。李若冰质问：苏晨，姐姐我难道不好看？在李若冰和善的目光下，苏晨很诚实，大声回答：好看。冰冰姐是我见过最漂亮的。第13章把冰冰姐夸害羞了。苏晨这话倒不是被逼迫的，而是实话实说。冰冰姐确实是他见过最漂亮的，哪怕是同处娱乐圈，冰冰姐的颜值也要高那些女星一档。苏晨此时也在认真地看着李若冰，她那双漆黑的眼眸特别深邃迷人，仿佛是能将人吸进去一般。真的好帅啊！李若冰原本还因为生气，而冷若冰霜的俏脸瞬间就爬上一抹迷人的红晕。她心里面虽甜，但嘴上还是别扭地说道：小晨晨，你真的觉得我很漂亮？并且朝着苏晨投去非常和善的目光。傻弟弟，多夸几句，姐姐喜欢听。苏晨感受到危险的气息，他立刻加大音量。冰冰姐，你的美只有用几句诗词才能描绘。李若冰感兴趣地看着他，美眸波光流转，说来听听。苏晨立刻说着：脸若银盘，眼似水杏，唇不点红，眉不画而翠。北方有佳人，
绝世而独立，一顾倾人城，再顾倾人国。沉鱼落雁之容，闭月羞花之貌。此女只应天上有，人间难得几回闻。苏晨绞尽脑汁，把自己知道关于夸赞美女的诗词，也不管合不合适，全部说出来，反正干就完事了。说完，苏晨静静地观察着李若冰，冰冰姐，她应该会满意吧？因为是以蜡烛照明，此时的环境幽暗泛红，苏晨对于李若冰的神色看得不是很清楚，一时间也难以判断她到底喜不喜欢这些诗词。而坐于对面的李若冰，别看她的表情还维持冷静，但是她的心脏却是在扑通扑通乱跳，她的脸已经红透了。好在有烛光的掩饰，这傻弟弟好会，这些赞美他的诗词好美，这些诗词从未听过，是傻弟弟他自己的原创吗？他为了夸自己美，居然能想出这些优美的诗词出来，比之那些文豪大家，这些诗词也丝毫不逊色。这些诗词他肯定在私底下一个字一个字琢磨了很久吧，就是为了这样的时刻当面赞美他，博得他的欢心。傻弟弟的小心思呀，不过他好喜欢。就这时，餐厅里忽然响起一阵掌声。好诗，好诗，这是我听过赞夸女生漂亮最优美的诗词，好特别，好有新意。这些诗词带着浓浓的爱意，这位小兄弟肯定是非常喜爱他面前的女生。苏晨，那只耳朵听出爱意了，这分明是求生欲。你们这些男生看看，人家小帅哥是怎么夸自己女朋友的。就是啊，你们男生好好学学，人家小哥哥比你们帅，还比你们会夸人，你们活着丢不丢脸？小哥哥好迷人啊，我都想一脚踹开我身边这个臭男人了。这位小哥哥绝对是当代大文豪，那位小姐姐好幸福。原来是刚刚苏晨念着这些诗词时，他情不自禁的声音加大，餐厅内所有人都听见了，一道道目光朝苏晨他们的座位看过来，瞬间成了全场焦点。听着旁人的讨论，李若冰此时小脸绯红，她轻咬着嘴唇，略带埋怨的瞪着苏晨。苏晨，夸就夸，你吼那么大声做什么？别人都朝我们看过来了。好在餐厅的灯光幽暗，再加上李若冰坐的位置是侧着的，人们并没有看清楚她的脸。不过只看轮廓和背影，这个女生也绝对是个大美人，完全配得上刚刚的诗词赞美。苏晨笑着也不觉得尴尬，冰冰姐，谁让你那么漂亮，我情不自禁的就大声了。苏晨此时眸光炙热的盯着李若冰，露出一副得意的笑容。这小妮子是害羞了吧？她就喜欢看这个平时霸道冷酷的冰山美人，在她面前一副手足无措，任人调戏的样子。苏晨似乎明白了，为什么李若冰这个恶魔为什么那么喜欢捉弄怎么自己，因为真的很有意思，有点变态是怎么回事？李若冰在苏晨深邃迷人的目光下，她越发的窘迫了。傻弟弟他好坏啊！他的面颊燃烧着鲜艳的红晕，眉毛显得淡了些，他低垂着眼帘，长长的睫毛在轻轻颤动。苏晨不由得看入迷了。糟糕，是心动的感觉。除去他糟糕暴力的性格，冰冰姐的颜值真的太犯规了。吃你的吧！一脸窘迫的李若冰实在是不好意思极了，从来都是他这样捉弄苏晨的。他急了，他直接是拿起桌子上一根香蕉，香蕉皮都没剥，非常粗鲁的将整根香蕉塞苏晨嘴里。苏晨发出难受的声音，这香蕉差点抵到了喉咙。嗨，苏晨将嘴里的香蕉取出来，整个人难受无比，眨了眨眼睛，里面冒着许多小星星。冰冰姐，你……李若冰凶凶的瞪着他，怎么不服啊？他张开自己粉嫩的嘴唇，挑衅的看着他，有本事你也用你手里的那根香蕉塞我呀！苏晨，他就知道面前的这个女人才不是什么娇艳欲滴的仙女，她就是个女恶魔，这才是她的真实性格。暴力！他刚刚差点沦陷，差点就被他娇羞的外表欺骗了。10分钟后，服务员就将菜品送了过来。李若冰实在是觉得脸颊烫得厉害，他拿起桌子上服务员刚刚送过来的冰饮料，刚想喝，他的手腕就被抓住了。苏晨严肃的声音响起：“冰冰姐，你是不是忘了，你身体不好，不能喝冷水？”李若冰瞪着苏晨：“小晨晨，我渴，就让我喝一口。”苏晨此刻十分强硬，眸光严厉的看着他：“不行，小晨晨，就喝一口。”李若冰一改高冷的神色，用可怜的表情看着苏晨：“不行，你装可怜也没用。”苏晨不为所动，事关李若冰的身体健康，他是不会让步的。一口都不能喝。李若冰无奈，一向强势的他此刻倒是乖乖听话了。好吧，苏晨叫住路过的服务员：“你好，送一杯温水过来。”那女服务员看着苏晨帅气英俊的脸庞，愣了一下，她才红着脸说道：“哦，好的，好的。”这个男生真的好帅。可他随即眸光变得暗淡，因为他发现这个帅气的男人根本就没有多看自己一眼，他的眼中全部是对面那个漂亮女孩的身影。那个女孩，她好美，这不是那个大明星李若冰？他们是什么关系？是姐爹？服务员愣了一下，但是他很快反应过来，也没有多说什么。
在这个餐厅，经常会有名流人士来用餐。这里的服务员第一守则就是管好自己的眼睛和嘴巴。不一会，服务员将温水送了过来。苏晨接过水杯，他先是自己喝了一口，发现温度有点烫嘴，他自己先吹了吹，等水温凉了一些，才递给李若冰。李若冰接过苏晨递过来的水杯，也没有嫌弃他喝过，直接喝了起来。这水真甜。两人的动作十分自然和谐。苏晨给李若冰试水温，早已经成了他的一种本能，因为这样类似的事情在这些年已经发生过无数次，这只是其中一个小细节。第14章，冰冰姐喝醉了。等李若冰喝好水后，苏晨已经将他的牛排切好了。李若冰看了一眼，牛排被切得整整齐齐的。李若冰抬眸看了眼苏晨，苏晨正低头切自己的牛排，像是有所察觉。他抬头就见着李若冰正用悠悠的目光盯着他。苏晨心中警惕，冰冰姐，你看着我做什么？李若冰难得的露出一抹浅笑，美人一笑，令世界为之黯然失色。李若冰带着痞气，看帅哥。苏晨，李若冰拿起叉子开始吃牛排。这傻弟弟那么体贴，若是离开他，他该怎么活？他已经习惯了他的存在，这辈子都不可能让他从自己手中溜走。接下来安静的用餐时间，背景钢琴声悠扬动听，苏晨很享受这一刻，很放松，不只是身体，就是心灵也是一种放松的状态。冰冰姐，这个酒你不能喝多，只能喝一点。用餐时免不了要喝点酒，但是李若冰身体不好，苏晨不能让她多喝，在管理她的身体健康，苏晨一向是非常严格的。放心，我就喝一点。李若冰露出浅笑，傻弟弟他严肃认真的样子也好有魅力，偶尔被他这样管教也挺不错的。冰冰姐，我去一下洗手间。苏晨说着便起身朝洗手间走去，和一个穿着西装染着一头黄毛的男人擦肩而过。靠，走路注意点。那西装黄毛看着苏晨离开的背影，脾气暴躁地骂了两句。黄毛朝餐厅的里面走去，忽然黄毛停下脚步，朝着靠窗的位置看了一眼，随即他狠狠地皱眉。李若冰，他怎么在这里？今天他给他打电话约他出来，他不是说他没空，他一个人来的。黄毛心中奇怪，朝着李若冰的方向走过去，脸上带着兴奋的笑容。回国后，在自己家的公司，从见到李若冰的第一眼，黄毛就被她绝美的脸蛋、完美的身材给吸引了。他发誓一定要将李若冰拿下。他本来以为拿下李若冰会很容易，他也玩过其他女星，无非是钱多钱少的问题。在娱乐圈这个大染缸，他就不相信还有干净的明星。然而他很快受挫了，无论他怎么追李若冰，李若冰都从没正眼瞧过他。给他送花，他收下，当着他的面扔进了垃圾桶；给他送礼物，也同样是当着他的面扔了垃圾桶。这让黄毛很生气，但是同时也勾起了他的征服欲。黄毛走到李若冰的座位旁边，站在那，他脸色有些阴沉，但还是勉强挤出一抹笑容。冰冰，你怎么在这？和谁一起来的？这里是情侣约会圣地。黄毛有一种被背叛的感觉，李若冰是他的桥上的，他都还没搞到手。倾国倾城，此女只应天上有。李若冰正回忆着苏晨为他写的诗词，那张高贵冷艳的脸此时显得很甜美温柔。只是这份甜美的笑容并没有在他脸上维持多久。当听到黄毛的声音时，李若冰皱着眉，绝美的脸颊立刻变得冷若冰霜，散发着拒人千里气息。和你有关系？李若冰布满寒霜的美眸不带一丝感情地看向黄毛，这一副高高在上态度让黄毛心中更是愤怒。这个李若冰现在红了，就看不起人了是吧？别忘了，他之所以能火，是他家公司捧出来的。黄毛又说道：冰冰，我不管你是和谁一起来的，现在就跟我走。李若冰的脸越来越冷，除了对待苏晨，他的耐心很有限。你这只苍蝇咋那么烦？黄毛脸色一僵，他眯着眼睛，接着威胁道：冰冰，你别忘了，你是谁家的艺人，我家的公司能捧火一个人，也能封杀一个人。大家都是混娱乐圈的，谁不知道这圈子有多乱？他在清高什么？黄毛说完就得意看着李若冰，等待他的选择。当初也有女星跟他一样，对他摆出这种清高的模样，最后还不是乖乖成为他的玩物？李若冰冷淡的秀眉染上了一丝丝燥意，这傻逼再叫一句，他不把他的嘴巴打烂，他就不信礼。就在这时，苏晨的声音传来：冰冰姐，怎么了？苏晨从厕所回来，就见着一个穿西装的年轻男人站在李若冰座位旁边，也不知道在说什么。苏晨皱着眉头，脸色瞬间冷了下来。苏晨走过去，站到了那黄毛面前，隔在中间，将李若冰护在身后。你是谁？苏晨1米8几的身高，比这黄毛高出半个头，他此时一脸冷酷凌厉，非常有威慑力。黄毛看着出现的苏晨，他紧紧地皱起眉头。这个男生真他妈帅，他是那个明星，站在他面前让他都感到一些自卑，随后自卑化作愤怒。我是王成，冰冰经纪公司老板的儿子，你又是谁？
你和冰冰又是什么关系？黄毛自报家门，想以自己的身份吓这个年轻的男生。苏晨瞬间了然，这是冰冰姐的追求者，也就是冰冰姐之前说的那个傻逼。黄毛本以为苏晨也是娱乐圈的，他自报家门后，想着他应该会害怕自己的家世，谁知道苏晨依旧一脸冷漠，他认真严肃，气势非凡。我不管你是谁，冰冰姐她不想和你说话，还有不要打扰我们用餐。苏晨的态度让黄毛更是愤怒了，他瞪着苏晨，原来冰冰是跟你一起来的，你们是什么关系？苏晨觉得烦躁，你一个外人，关你什么事？靠！你小子挺拽，你他妈知道老子是谁吗？黄毛还是第一次被这样挑衅，他伸手想推苏晨。座位上的李若冰见着黄毛想对苏晨动手，他那双冰冷的美眸温度瞬间下降到最低点，拿着叉子的手不禁用力，咔嚓！那黄毛手还没碰到苏晨，苏晨就有了动作，他同样伸出手，速度非常凌厉，抓住了黄毛的手腕。苏晨从小就跟李若冰一起练习跆拳道跟散打，虽然他没有李若冰厉害，但是比之普通人他可要厉害不少，更别提他现在喝了体质增强药水。啊，疼！黄毛的手腕传来一阵剧痛，他下意识地喊了一声，那张一看就肾虚的脸变得扭曲痛苦。这小子看着斯斯文文的，而且那么俊美，看着应该很好欺负，谁知道特么的手劲那么大。滚！苏晨用力一甩，将那黄毛差点就摔飞在地上。行，你小子等着！黄毛忌惮地看着苏晨，他深知自己不是这个英俊男人的对手，所以也没有强上，而是扔下一句话狠话后就离开了。反正有李若冰在，想要查到这个小子是谁，是什么身份，并不难，有的是机会收拾他。而且这小子看样子估计也是个富二代，还是得先查清楚，看看他的背景硬不硬。要是不硬，他死定了。黄毛离开后，苏晨抽了几张纸巾，颇为嫌弃擦了擦手，将纸团扔进垃圾桶后，他才看向李若冰，询问道：冰冰姐，那个黄毛有没有对你做什么？苏晨刚问出这个问题，他的注意力就被李若冰身前的桌面上一把铁叉子吸引了注意力。那铁做的叉子原本是非常硬的，但是此刻却弯了一半，像是硬生生用手折弯的。好吧，他的担心是多余的。冰冰姐，冰冰姐的眼神怎么怪怪的？冰冰姐，那个你的嘴边有口，不是，是有玉露琼浆流出来了。苏晨换了一个文雅的称呼。正沉醉于苏晨刚刚帅气护妻模样的李若冰听到这话，瞬间惊醒，赶紧抽出一张纸巾擦了擦，然后她绝美的小脸一下子就红透了。晕，我头好晕，我好像醉了。李若冰像是失去了意识，整张俏脸都趴在了桌子上。嘤，没脸见人了。苏晨，冰冰姐，冰冰姐，听得到吗？苏晨急忙唤了几声，可是李若冰都没有反应。她身上有淡淡的酒香。苏晨蹙眉，他这是喝了多少？第15章，喝醉了的冰冰姐太爱撒娇了。看着已经醉了李若冰，苏晨陷入了头疼之中。他本意是让她喝点酒暖暖身子，谁知道她居然喝醉了。苏晨看着李若冰的侧脸，360度无死角，依旧是美极了，像是误入人间的仙女。许是因为喝了酒，小脸红润的，像是湿透了的樱桃果，让人想一清芳泽，肯定是甜美多汁的。而苏晨却是用手指放在李若冰雪白红润的脸颊上，手指轻轻用力一戳，指尖瞬间陷进去一点，她满是胶原蛋白的脸软软的，这是个很霸道嚣张的动作。苏晨警告道：李若冰，你下次再敢偷喝这么多酒，看我怎么收拾你。李若冰，某个因为没脸见人从而装醉的大明星默默地动了动。苏晨瞬间收回自己的手指，站直了，他小心翼翼地观察着李若冰的动静，却发现他只是动了动，然后就继续晕着。靠！好你个李若冰，醉了也敢吓唬我！苏晨松了一口气后，顿时是恶向胆边生，朝着李若冰满是胶原蛋白的小脸伸出魔手，这戳一戳，那捏一捏，真的好软啊！苏晨很早就想这么做了，他被压迫久了，早就想翻身做主人了，很想狠狠地蹂躏他。李若冰，嘤，苏晨玩弄着李若冰的小脸蛋，玩了差不多3分钟，看着他的小脸通红，苏晨才不舍得移开手。苏晨换来服务员结了账，这一顿消费了5个 W 和1/5个 W， 这或许有点小贵，但是苏晨作为一名普通的大学生，他还是从容的付了款，没有压力。结账后，苏晨又喊了一下：冰冰姐，起来了，我们该回家了。冰冰姐，李若冰还是没反应。苏晨更头疼了，这小妮子酒量本就不好，她居然还敢喝醉。她那次喝醉之后醒来脑袋不疼的厉害。苏晨正想着是直接带她回家，还是在这等着她酒醒，忽然李若冰将脸从桌子上抬起来，对着苏晨软萌地说着：苏晨，抱抱，小晨晨，抱抱，我要回家，我要回家，快抱我，老公，抱我，晨晨老公，
抱抱人家，人家想在你怀里撒娇。李若冰此时的嗓音不似平时那般高冷御姐，而是变得软软糯糯的，这嗓音好听又撩人，能将你的骨头都撩酥了。从不近人情的高冷御姐变成了爱撒娇的娇软妹子，能将你的心融化了，非常有诱惑力。男人听了恨不得把自己全部，甚至是生命都献给他。但是苏晨在听到这个声音时，他却是身体一僵，那张英俊的脸庞露出一抹无奈痛苦的表情。完了，这小妮子的醉酒模式开启了，又开始折磨了。别看李若冰平时高冷御姐的模样，可是当她喝醉酒后，她就跟变了一个人似的，变得非常爱撒娇，非常粘人，非常软萌可耐。这不好吗？好是好，可是她太粘人，太爱撒娇了，恨不得时时刻刻窝在你怀里。被超美帝大明星李若冰窝怀里撒娇卖萌，是不是很让人羡慕？听上去是挺让人羡慕的，但是这里面的苦外人不知道啊。每次苏晨都要被他折磨纠缠，像是脱了一层皮，累得慌。这也是为什么苏晨不让他喝醉的另一个原因，因为他喝醉后受苦受累的是自己啊。他这张脸太美了，无论何时看都会让你怦然心动，为之惊艳。苏晨也只是愣了一会，他才用哄小孩的语气说道：冰冰姐，我背你，我们回家。他这个时候语气不能凶，此刻的李若冰很脆弱娇气，稍微对他凶一点他会哭的，怎么哄都哄不好的那种。苏晨深有体会，这餐厅不能继续待了，指不定待会他会闹出什么大新闻来。李若冰用迷离撩人的眸光看了一眼苏晨，然后他坐在位置上对苏晨张开自己手臂。小晨晨，我不要背，要抱抱，公主抱的那种。苏晨还在坚持，冰冰姐还是背的吧，抱着不好。小晨晨，你不抱抱我就哭给你看。见苏晨拒绝，李若冰那双美眸立刻变得水水润润的，有晶莹剔透的泪珠在打转，像是下一秒就会哭。苏晨，他这一副模样，梨花带雨，我见犹怜的，谁舍得拒绝他？苏晨只能无奈，用一种很不情愿的语气：好吧，抱，我抱。李若冰，你看看你，嘴角都流口水了。李若冰醉了之后，苏晨彻底硬起来了。李若冰，喵喵喵。他抽了几张纸巾，认真仔细的给李若冰擦了擦嘴角。他的语气虽然嫌弃的，但是他擦拭的动作却特别小心仔细，生怕用力一点会弄疼他。苏晨那双深邃有神的眼眸里面全部是李若冰的身影，李若冰也在看着苏晨，眼里全部是他。苏晨给李若冰戴上口罩和墨镜，又脱下自己的外套给李若冰穿上，不让她受一点凉。李若冰，你也太轻了，这2年是不是不好好吃饭？苏晨将李若冰抱在怀里，她软的身体轻得像是羽毛似的，让她皱了皱眉。这样可不行，得想办法给她养得白白胖胖的。第16章，冰冰姐好甜。被苏晨抱起的李若冰，她像只迷糊的小猫咪，在苏晨的怀里动了动，找了一个舒适的位置，然后就窝怀里不动了。苏晨低眸看了一眼，这样乖乖的冰冰姐真的好可爱啊！为什么一个冰山女神、暴力狂、母老虎，只是喝醉了就能变得这么可爱？苏晨抱着李若冰走出餐厅。苏晨长得本就英俊帅气，喝了魅力药水后，他的气质更是拉满，轻易的就吸引小姐姐们的注意力。尤其是他此刻怀里还抱着李若冰，虽然李若冰此时戴着墨镜和口罩，看不清楚容貌，但是她那雪白的肌肤、姣好完美的身段，依稀能看出来，这绝对是个有着肤白貌美大长腿的美人。抱着李若冰的苏晨变得更加吸引眼球了。被这么多人看着，苏晨倒也没有什么不好意思的，他深邃的眸光锐利有神，直视着前方，无所畏惧。这位小哥哥真的好帅啊，比我爱豆还帅。他是那个明星或者演员吗？我要跳墙！哇哇哇，这位小哥哥好帅啊！他怀里的小姐姐是喝醉了吗？哇塞，公主抱爱。对啊，小哥哥不仅长得帅，而且他身材也好好，看着好有力量和安全感啊。他抱着那个小姐姐一点也不费力的样子，男友力爆棚啊。哇，真的好浪漫，这是童话里的场景吗？还是在拍电视剧啊？这也太宠了吧。小哥哥怀里的小姐姐好幸福啊，喝醉了有男朋友抱着，这也太美好了。对啊，要是我喝醉了，我男朋友也能这样抱我就好了。看着自己差不多200斤的女友，某个男士感到压力山大。小哥哥真的好宠他女朋友，他肯定很喜欢他女朋友，一点苦都舍不得让他女朋友吃。女生们满是羡慕的看向苏晨怀里的李若冰，恨不得取而代之。不过他怀里的小姐姐身材好好，看着好软好萌，她的皮肤好白，脸好小啊，肯定是一个大美女。哇哇，她的声音好软啊，她撒娇的样子也太萌了吧。听着这些骚动的声音，苏晨皱了皱眉，露出奇怪的表情。这些人是瞎了吧？那里看出来他和冰冰姐像是男女朋友了，只是普通的姐弟关系好不好？哦，还有一层压迫者
和被压迫者的关系。他这那是什么爱和宠？这明明是迫不得已，是被他威胁的好不好？他是害怕他在这里发酒疯丢人，才不得不抱他离开的。还有，冰冰姐很萌很软，好吧，虽然现在的冰冰姐的确是很萌很软，但现在不是她的真实面目，这可是一只暴力的母老虎啊！苏晨抱着李若冰在怀里，苏晨脸不红气不喘的，非常轻松写意的走到走廊，来到了等电梯的地方。他真的很轻松。李若冰1.7米的身高，感觉也能有120斤左右，从餐厅到电梯口也有一段距离，但是苏晨却感觉非常轻松，没费一点力。这就是体力增强的作用，他觉得自己浑身充满力量，感觉能一拳打死一头牛。李若冰的身体真的非常软，抱在怀里和自己的身体接触，那种柔软的触碰感真的很舒服，让人恨不得一辈子就这样抱着她，还带着淡淡酒香和幽香，让苏晨都有些心醉神迷。这一路上，苏晨的回头率是100%，甚至有不少人被这一幕嗅到了，拿出手机拍下了一段视频，发到热门视频软件抖音上去。关键词大概就是景浩偶遇一绝世美男，男友力爆棚，景浩全世界男人学习的对象，景浩神仙颜值，神仙男友，景浩梦中男友系列，景浩当众撒狗粮，虐狗啦，景浩最幸福的女生，景浩超高的颜值，唯美的男女搭配，如童话般浪漫的氛围，每一个都挑动到了女孩子们的内心，让人羡慕且向往。这几个视频以超快的速度在视频软件上走红，抖音上这几个视频的播放量也已由10万、100万、1000万的恐怖速度增长。苏晨作为露脸的男主角成为网络红人，而不露脸的女主角也掀起了网友们的好奇。当然，这些都是后话。此时的苏晨正抱着李若冰在等待电梯，他怀里的李若冰像是睡着了，非常安静。苏晨低头看了一眼，他的嘴角勾出一抹宠溺的笑容，连他自己都未曾注意到，这样安安静静的冰冰姐像个软乎乎的小猫咪一样，好甜。第17章，这对小情侣是在玩角色扮演呢。没等多久，电梯就来了，电梯门打开，苏晨抱着李若冰走进去。这里是最高层，电梯里只有一个年轻的小姑娘。苏晨因为双手抱着李若冰，他不好空出手去按楼层按键，于是他扬起一抹帅气迷人的笑容，对这个小姑娘礼貌地说道：小姐姐，我要到负1层地下停车场，你能帮忙按一下吗？小姑娘应该还是个大学生，见着苏晨对自己露出笑容，那一刹那，小姑娘以为是见到了会发光的神明。这个小哥哥好帅啊！小姑娘红着脸，略带羞涩地对苏晨说道：哦，好的。苏晨礼貌地微笑，谢谢。哪怕他只是礼貌的微笑，可是因为他真的太有魅力了，这种年轻的小姑娘根本顶不住。小姑娘脸更红了，她低下了脑袋，不敢去看苏晨，小声地回了一句：不用谢。就在这时，苏晨的脸上温和的笑容僵住了，取而代之的是一抹皱眉的痛苦。小姑娘担心地询问：你没事吧？苏晨摇头，勉强用平静的语气说道：没事。说完，苏晨不说话了，他默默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的手臂，那上面红了一块。死！李若冰这个恶魔下手真狠，喝醉了还不老实，还折磨他。电梯内变得安静，幽闭的空间下，而那小姑娘不知怎么的，突然觉得后背好冷，像是被死神盯上了一样，让她瘆得慌，感到无比恐惧。不会是有鬼吧？小姑娘越想越害怕，直接按了下一个楼层的电梯。电梯刚停好，她撒腿就跑。苏晨，这小姑娘一脸见了鬼的模样，是什么鬼？她有那么可怕？奇奇怪怪。接下来，电梯内陆陆续续有人走进来，当见苏晨怀里抱着一个女人时，纷纷多看了她几眼。苏晨面色坦然，任由这些奇怪的目光打量自己。他很自信，老子这么帅，还怕你们看？他虽然是咸鱼性格，喜欢宅在家里，但他并不是社恐。小伙子，你可以啊，那么疼你女朋友，这么抱着，你不累吗？对啊，这小伙子长那么俊，还那么有劲，这年头可不多见了。我看那电视上的男生，一个个比女孩子还要娇气。这个女娃子遇见这个帅小伙，算是捡到宝了。真的是可惜了，这多好的小伙子啊，要不是有女朋友了，我都想介绍我女儿给他认识了。几个大妈赞赏地看着苏晨。苏晨礼貌地说道：阿姨们好，我不累。随后他又解释道：我们不是情侣，她是我姐，我是她弟弟，我们是家人的关系。原来是姐姐啊，那小伙子，你还没有女朋友咯？要不要考虑我家女儿？我女儿还在上大学，听说还是大学里面的校花。大妈们瞬间来了兴趣，目光璀璨地看着苏晨，眼睛在放光，像是在遇见了宝藏。就这时，苏晨怀里的李若冰像是睡醒了，她迷迷糊糊地说着：亲亲老公，到家了没有？苏晨，大妈也是一愣，然后大妈们有些尴尬，就笑着说道：哈哈，小伙子，你还说这不是你的女朋友，还说是你的姐姐，这是亲姐姐亲弟弟吧？还是年轻人会玩，
这种称呼，这是小两口的情趣吧？我听说现在的年轻人都喜欢玩那个叫什么 role play。对，就是这个，叫什么角色扮演？这小两口估计是在扮演骨科，有情趣的很。哈哈，小伙子，要好好珍惜你的媳妇哦。大妈们笑了，电梯其他人也笑了，电梯内充满了欢乐的气息。苏晨陷入沉默。只要我不尴尬，就是别人尴尬。随着电梯越往低楼层，人也越来越多，电梯变得拥挤，空间的气息也变得难闻，有刺鼻的烟味。苏晨注意到怀里的李若冰，她口罩下挺翘晶莹的穷鼻动了动，她还用手揉了，看着很难受的样子。李若冰的嗅觉很灵敏，也很脆弱，稍微刺激的气味就很有可能让她的鼻子过敏。苏晨看了看楼层数，刚刚下降到第20层。苏晨看着李若冰难受的样子，他心一横，对着前面的人说道：“你好，让一让，我在这个楼层就出去了。”小伙子，你不是要去负一层的停车场吗？这才第20层。有人不解地问。没有，我就到这层。苏晨稍微解释。随后，苏晨侧着身挤过人群，尽量不让别人碰到怀里的李若冰，用自己高大强壮的身体护着她。出了电梯，清新的空气让李若冰的脸色好了些。苏晨见着她舒服的样子，他也不禁露出一抹笑容。随后他抱怨道：“李若冰，你这个小妮子，就可劲的折磨我吧，我上辈子是欠你的不成？”虽是抱怨，可苏晨深邃的眼眸却不见一丝嫌弃或讨厌。这个时间点，在这个楼层，电梯基本上是人满为患了。不就是20层，干就完事了。苏晨一咬牙，抱着李若冰就往楼梯通道走去。第18章，真是个色狼弟弟呢。苏晨走向通道，他看着像是没有尽头的楼梯，他没有任何犹豫，抱着李若冰就开始下楼。他觉得自己有用不完的力。而此时，窝在苏晨怀里的李若冰，他的确是喝了点酒，是有些迷迷糊糊的，但是他的理智还是清醒的。当他意识到苏晨要抱着他走20层的楼梯时，他瞬间清醒了许多，心中忍不住抱怨：这傻弟弟这么蠢，有好好的电梯不坐，为什么要走楼梯？20层楼梯，普通人走下去都会累得够呛，更别提傻弟弟，他还抱着自己，他会更累的。傻弟弟身体那么弱，以前都不抗揍的，他怎么可能抱着自己走这20层的楼梯？要不要他下来自己走，假装自己酒醒了？可是他好舍不得傻弟弟的怀抱，不知何时，他的臂膀已经成长得那么有力，让人非常有安全感。在他怀里，能感受到他强有力的心脏在跳动，闻着他身上好闻的气息，他根本舍得离开。要不再装一装，等这个傻弟弟累得不行了，他再从他身上下来。李若冰打定主意了，所以他继续装醉。李若冰不愧是的大明星，是拿过视后称号的演员，他的演技确实是好，哪怕苏晨是他最熟悉的人，也感受不出来他是故意装醉的。苏晨开始下楼梯，哒哒，他的脚步声在安静的楼梯道上显得十分响亮。这栋大楼是外层是玻璃的，外面璀璨耀眼的灯光照耀在大楼的玻璃上，再照到苏晨身上，光照在他的身上，将他的影子拖长，有一种浪漫的氛围。而影子中，他怀里的李若冰也是与他融为一体。苏晨继续下楼，他依旧不觉得累，只是呼吸稍微变得有些喘。而他怀里的李若冰此刻却是惊讶的瞪大眼睛，口罩下的粉嫩嘴唇有点呆萌的张开。傻弟弟的体力这么好，什么东西抵着他的背？好硬，是他的腹肌。他能清晰地感受到他的腹肌是那样的坚硬有力，宛如钢铁。李若冰悄悄地看了一眼楼层数，这已经走到第10层了，可是傻弟弟依旧是体力很好的样子。他什么时候变得那么强壮了？李若冰本来还打算等把傻弟弟攻略到手后，他去找那些老中医问问药方子，给傻弟弟补补身体。但是现在看来，不要什么的，好像不用了。傻弟弟的强壮和持久超乎他的想象。李若冰忽然担心起来，他的身体那么娇滴滴的，他能承受得住这傻弟弟吗？不行，他要好好锻炼身体了，为了夫妻生活和谐。等苏晨走到负1层的地下停车场时，他基本上都没有什么感觉，也就是稍微喘了口气。这体质增强也太变态了吧。苏晨抱着李若冰来到他们停车的地方，站在车子旁边，苏晨记起来他将车钥匙放在了外套上，而此时他的外套正穿在李若冰的身上。苏晨小心翼翼地将李若冰放在停车场的长椅上，然后他在旁边蹲下，朝李若冰伸手。而此时在装睡的李若冰在苏晨将自己放躺在长椅上时，他的心脏忍不住狂跳。傻弟弟这是要做什么？他悄悄地看了一眼周围的环境，幽暗的地下停车场，这是一个无人的角落，而自己又是一个醉得不省人事的大美人。傻弟弟不会是想在这里要对他做什么吧？他会不会太色了？会不会太大胆了？从理智上来说，李若冰是该阻止这个傻弟弟的。可是他的心跳得好快，莫名的很期待，是怎么回事？好害羞呀！李若冰的手悄悄地抓紧了自己裙子的一角，
脸上的肌肤也变得粉红，情不自禁闭眼。算了，他不反抗了。不是他想白给，而是傻弟弟的身体那么强壮有力，她一个娇弱的女子怎么反抗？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吧，真是个色狼弟弟呢。静静的期待中，然而苏晨伸手快速的从自己外套口袋里拿了车钥匙后，就没有了下文。李若冰等呀等，却也没有等来苏晨的下一步动作。随后就听见苏奇怪无比的声音响起：奇怪，我就拿个车钥匙的功夫，冰冰姐的脸怎么那么红？难道是感冒了？苏晨伸手摸了摸她的额头，发现确实是有点烫。李若冰，她到底在期待什么啊？没脸见人了。第19章，冰冰姐黏着要亲亲。苏晨打开车门，弯腰将李若冰从长椅上抱起来，低头看着怀里安静乖巧的她。苏晨这心里像是被什么东西填满了。抱着李若冰到副驾驶位，苏晨小心的给她系好安全带。整个过程，李若冰都乖乖的任由苏晨摆布，像个精致美丽的瓷娃娃。苏晨坐在驾驶位上，伸手将她的口罩和墨镜取下，露出那她张精致绝美的小脸蛋儿。苏晨的动作一顿，这妮子真好看，不愧是他姐。苏晨看着看着，不由得就这么看入神了。而装醉的李若冰，此时她虽然是闭着眼睛，但是也能感觉到苏晨的目光正在盯着她。一想到傻弟弟在盯着她看，李若冰心里就忍不住紧张起来。傻弟弟，他要做什么？孤男寡女，他不会是要吻自己吧？傻弟弟有动作了，他正在靠近他。这傻弟弟真是个色狼呢，只会欺负他这样一个醉酒的弱女子。好吧，你就吻吧，反正他又反抗不了。李若冰甚至是还微微的张开粉嫩的嘴唇。就在这时，他的脸颊传来一阵痛，接着就听到苏晨教训人的声音：李若冰，下次不准喝醉酒了，你要是在外面喝醉怎么办？没有我在身边怎么办？苏晨微微用力拧了一下李若冰柔软水润的脸颊。李若冰，此时的李若冰看着那么娇艳欲滴，她乖巧柔弱，毫无抵抗能力，偏偏她还十分的诱人。连她这个从小就深受她摧残，对她有心理阴影的受害者，对这种状态的李若冰都容易到心不稳，更别提别的男人了。不过刚教训完，苏晨就又觉得自己说了一句废话。这个女恶魔哪怕是醉了，也不是普通男人轻易可靠近的。李若冰喝醉酒，只有在自己面前，她才会这么乖巧粘人。在别的男人面前，她若是醉了，那可是凶残的很。有一次她喝醉了，李伯父要去扶她，被她给反手一扭，把李伯父的手给拧脱臼了。那场景真是父慈女孝。还有她刚进娱乐圈那会，她还是个新人，第一次去参加公司聚会，她也喝了点酒，有个老总见色起意，想要去碰她，还没碰到她，就被她一脚给狠狠地踹在了地上。那老总身上多处骨折，最后在医院病床上躺了1个月。李若冰的演艺事业还没有开始，就差点结束。好在那个时候，苏晨在娱乐圈凭借着写点剧本，也有了点话语权，暗中摆平了那老总，李若冰才能继续在娱乐圈发展。也是从那以后，这件事就在圈子内转开了，圈子里就没人再敢逼迫李若冰去参加酒局了。至于为什么喝醉后对别人凶残，对自己粘人撒娇，苏晨觉得这有可能是一种反差，是冰冰姐的一种心理暗示。她醉酒时对自己越粘人越撒娇，那就说明她清醒时对自己越凶残，越是不择手段的折磨自己。小晨晨，回家。沉睡的李若冰忽然呢喃了一声，张开手臂抱住苏晨，就跟个小猫咪似的，想要和主人亲昵。李若冰，放开我！你这么抱着我，我怎么开车？还有，你看看你这个样子，哪里还有高冷大明星的样子？基本上就是白给状态。李若冰，喵喵喵，他就是白给啊！小晨晨，要亲亲，不亲亲就不乖，就哭。李若冰撒娇着，那酥了软萌的声音糖分超高，能将一个人的心都给甜化了，根本无法拒绝他的任何要求。苏晨无奈，同时又用一种很不得已的语气说着：好，我亲。他是了解他的，若是他不亲，他能黏在他怀里一整晚，那会很麻烦的。波姬，苏晨在李若冰白嫩的脸颊亲了一口，他神情非常紧张，时刻注意着李若冰的反应。虽然说现在的李若冰很软萌，但他体内毕竟有暴力基因，说不定什么时候就会觉醒，给他来一顿暴打。亲亲结束，苏晨胆战心惊地看着李若冰，他说道：好了，现在可以乖乖坐好没有？李若冰，就这打发小孩呢？不好！李若冰一副泪眼朦胧，我见犹怜地瞪着苏晨，那双美丽的眼眸充满了怨气，像是个没有满足的小媳妇，欲得很。这种表情对男性的杀伤力那可是致命的。苏晨看了一眼，他的心脏在狂跳，他自己都没有注意到，他的声音都不禁有些微颤。李若冰，我都亲你了，你还要怎么样？就说了，在他面前，醉酒后的李若冰很麻烦的，他太喜欢粘人了，头疼。
李若冰软乎乎地看着苏晨，用自己的纤纤玉指点了点自己的嘴唇，看着苏晨的眼神魅惑极了。不要，要亲亲这里。苏晨，动力如越来越躁动了，他性感的喉结艰难地滚动，此时的他莫名的口干舌燥。李若冰，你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他怎么敢的呀？李若冰露出痴迷的笑容，一副小媳妇的勾人模样。亲亲老公，我当然知道我在干什么，我在让亲亲老公吻我。苏晨，你这酒疯子，你知道个锤子！李若冰，我先跟你说好了，是你缠着我亲的，我怎么拒绝你都不依，我一点都不想亲你的，你以后嫁我出去可别怪我。苏晨咽着口水，李若冰这撩人的小妖精，就是上天派来折磨她的。俯身，苏晨朝着李若冰那甜美柔软、泛着晶莹水润的唇瓣吻去，那柔软香甜的触碰感，让苏晨的心脏似的都漏了一拍。这一刻，苏晨能感受到自己的心脏在疯狂的跳动着。如果冰冰姐清醒时也这么黏着他，好像也挺不错。等等，苏晨，你在想屁吃？要是冰冰姐这个女恶魔清醒，你敢这么玷污她？你现在已经被人为致残，一辈子躺病床上了，严重点，全村都可以去吃席了。清醒的冰冰姐怎么可能会像这样白给？第20章，苏晨是冰冰姐的黑粉头子。一吻结束，分开时，苏晨此时内心在狂跳，亲吻的感觉真是让人上瘾，体验非常好，这一切都令人深陷其中，无法自拔。冰冰姐这个女人太可怕了。苏晨摇摇头，让自己清醒一点，然后他警惕地看着李若冰。只见李若冰背靠在椅子上，她绝美的小脸令人移不开视线，她醉眼朦胧。苏晨放心下来，还好冰冰姐还是醉酒状态。他又做贼心虚的四处看了看，确定车上没有摄像头之类的东西，他才彻底放下心来，像极了一个小偷。苏晨正襟危坐，目视前方，尽量不去看李若冰，她太美丽了。冰冰姐，我要开车了。苏晨在18岁刚成年，就被李若冰逼着在阳光下练车，考了驾照，成为了他的专属司机。李若冰媚眼如丝，搭配着她那张清纯甜美的脸以及完美的身材，真的是又纯又欲，真的是个小妖精。谁能想到她清醒时是一个高冷禁欲的大明星？冰冰姐，天气冷，把外套搁上。苏晨紧咬着牙，将她的外套盖在李若冰身上，不能让自己分心，她会危险驾驶的。亲亲老公，人家不冷。李若冰不配合的将盖过来的外套扔到一边。亲亲老公，我漂不漂亮？你喜不喜欢？李若冰虽是迷迷糊糊的语气，可是她那双水润的美眸波光粼粼，狡猾的像是只狐狸精。她自信又骄傲。嘻嘻，臭弟弟，被姐姐的美貌迷住了吧？眼睛都移不开了是吧？真是不老实呢。姐姐是不是很漂亮？是不是被迷住了？是不是很想亲一口？傻弟弟害羞了吧？真可爱啊。老公，你是不是有什么坏心思？小晨晨，你好不正经。李若冰一脸天真单纯的看着苏晨，明明是一张极清纯的脸，可她说的话却是那般勾人大胆，火热无比。这种反差真的是要人命。苏晨脸上燥热，他极不自然的移开视线，义正言辞的说道：冰冰姐，我苏晨不是这种人，我不会趁人之危，我是正人君子。苏晨狂咽口水，口干舌燥，他太会聊了，这不是喝了酒，是吃错药了吧？别闹。苏晨极霸气的拿起外套，非常粗鲁的给李若冰穿上。李若冰，不准脱，你敢脱下来，我打死你！苏晨凶狠的警告着，不能再让他这么释放魅力了，他不是什么柳下惠，快顶不住了。哎，老公，你好凶，吓到人家了。李若冰不乐意的嘤咛着，嘴角的笑意快藏不住了，他急了。不过傻弟弟粗鲁硬气的样子也好有魅力啊，姐姐好喜欢。苏晨英俊的脸庞凸起狰狞的青筋，真的快要被这小妖精折磨疯了。这那里是什么粘人撒娇，这是痛苦和折磨啊！回家。苏晨正式开车，好在他开车的过程中，李若冰倒是没有继续折磨他，他安静了下来，像是又睡着了。安静下来的他，唇红齿白，沉鱼落雁，美极了，像是仙女一样。最前母老虎，最后小猫咪。苏晨忍不住伸手捏了捏李若冰挺翘好看的琼鼻，语气很宠溺，很自然。李若冰，母老虎？臭弟弟说谁是母老虎呢？他那里是母老虎了，气死姐姐了。他李若冰明明是个温柔善良甜美的仙女好不好？臭弟弟，打戏你！正在认真开车的苏晨忽然感到后背冷飕飕的，像是有一道死亡凝视在看着他。这大晚上的该不会闹鬼了吧？苏晨有点虚，但随后他的目光落在一旁的李若冰身上，他有点瘆得慌的心立刻就变得稳定平静，非常有安全感。有冰冰姐这个恶魔在，就是恶鬼都会怕他。星号，前面堵车了。道路上，苏晨见着前车都停下来，苏晨也将车速降低，缓慢地跟在后面停车。苏晨摇下车窗，
前面好像是堵车了，排了一队长龙。看着这堵的样子，估计一时半会也不会通。不远处，苏晨看到有一个女记者正拿着话筒，后面跟着一个摄影师，像是在采访。见此，苏晨看了一眼副驾驶正在睡觉的李若冰，他准备将车窗关上。要是他和冰冰姐被拍到，很可能就是明天的热搜预定。井号大明星李若冰深夜幽会英俊小鲜肉。井号大明星与小鲜肉之间不得不说的秘密。井号大概会是这类的标题，然而已经来不及了。他的长相太过出众了，那美女记者第一眼就被他吸引了，拿着话筒对他喊着：“帅哥帅哥，等一下，我们是橙子电视台的，我们想采访你几个问题。”那女记者见到苏晨，双眼在放光，这男生好帅气啊，比他采访过的那些天王级的影帝明星还要帅气100倍。要是能采访他，这期节目收视率肯定会爆炸，毕竟他们的这档节目以女性观众为主。这女记者速度的确很快，苏晨刚准备关窗，他的手就放在了窗口处，阻止了他关车窗。靠！苏晨心里暗骂一句，随后他探出脑袋，对着镜头和女记者露出一抹绅士迷人的笑容。你好，请问有什么事？看着苏晨迷人的笑容，女记者那双眼睛在发光。啊呀，他好帅，好有礼貌。女记者反应过来才说道：“小哥哥，你好，我们是橙子电视台的，我们有几个问题想采访你一下，你有没有时间？”苏晨直接拒绝：“没有。”女记者，这人怎么不按常理出牌？橙子电视台可是现在全国最火的电视台，能有在这样电视台上露面的机会，居然有人不愿意。小哥哥，就采访几个问题就好。女记者实在是不想错过这样的绝世美男子。苏晨用身体挡住了李若冰，看着这女记者的架势，要是不接受采访，估计会很难缠。他皱了皱眉，一脸冷漠：“行吧，那你快点，我赶时间。”女记者激动地说着：“好的好的。”哇哇，高冷男神啊，好帅！女记者立刻问道：“小哥哥，最近大火的悬疑电视剧《黑夜逃亡》，不知道你看了没有？”苏晨点头，看了。女记者眼睛一亮：“那小哥哥，你觉得作为女主角的李若冰，她的表现怎么样？”李若冰凭借这部剧火得不行，她不仅有甜美的长相，更是有出色的演技，拿了不少重量级的大奖，堪称有颜值有演技的实力派。这部剧无论是观众还是媒体，都对她好评连连，赞不绝口。而苏晨在听到这个问题时，原本还有些烦躁的他，瞬间双眼放光，来了兴趣。这专业对口啊！苏晨立刻说道：“这剧本是好剧本，这个编剧肯定是这个世界上最有才华的编剧。”紧接着，他眉头一皱，这部剧的许多方面都是完美的，但是有一个败笔，我觉得这个剧的女主角不行，她破坏了这部剧。记者一愣，苏晨继续说：“李若冰她就是一个好看的花瓶而已，我搞不懂你们这种媒体为什么要夸她演技好，她那是演技好吗？她的演技明明很浮夸，很用力过猛。我觉得那些给她颁奖的媒体肯定是被她买通了。而且我还听说李若冰在片场耍大牌，我作为一个普通观众，对这种行为很讨厌。”苏晨越说越来劲，而此时那个女记者她有点懵了。本来这次采访是想给李若冰增加人气，增加好感度的，谁知道这特么采访了一个黑粉啊！星号，苏晨是身负任务的一个李伯父交给他的艰巨任务，那就是让李若冰在娱乐圈混不下去，让他自己退出娱乐圈。苏晨一直是李若冰的黑粉，经常就在各种平台上黑李若冰，他就是一个黑粉头子。这次电视台的采访倒是给了他一个平台展示，他要向李伯父展示自己的决心，自己并没有忘记他交给的艰巨任务，他要用黑粉的力量让李若冰对娱乐圈失望，让他自己退圈。广大的理智观众们，不要被主流媒体麻痹了眼睛，我们要勇敢地站出来，对李若冰这种只靠脸吃饭的演员说不。苏晨对着镜头呼唤那些黑粉们团结起来，一起把李若冰赶出娱乐圈。嘿嘿，那个我说完了，你还有问题要问吗？记者人都已经傻掉了。记者勉强挤出一抹笑容：“小哥哥，那个我没有问题了。”他那里还敢问啊？苏晨对记者提醒：“对了，记得要把我的声音和长相用电脑处理一下，我个人比较注重隐私。”哦，好的。记者人很晕，这段采访确定能播出去？记者刚离开，堵车也结束了。苏晨准备启动车子，随后他身体一颤，好冷，被死神凝视的感觉又出现了。有冰冰姐在，百鬼不侵。苏晨自言自语地说着。装睡的李仙女，喵喵喵。第21章，冰冰姐，小晨晨，别这样。苏晨启动车子后，看了看副驾驶位的李若冰，发现她睡得很沉，他不由得放心了。他刚刚的那一番话，要是被李若冰这个恶魔听见，知道他在黑他，估计他得被剥皮抽筋，3天下不来床。李若冰，你睡得真死，你是小猪吗？苏晨忍不住又用手指捏了捏他的柔软的鼻子，那种触感真的让人上瘾啊。
李若冰，忍，这臭弟弟太放肆了。苏晨蹂躏爽了。不过车内咋这么冷？在一种莫名其妙的死亡凝视下，苏晨终于开着车回到了李若冰的别墅，将车子停好。苏晨歪头看了看李若冰，发现她还在睡。冰冰姐，到家了。他俯身过去，摇了摇她的身体，用充满磁性的嗓音喊着。哦，李若冰一副刚睡醒的样子，睡眼朦胧的状态，看着特别的呆萌柔软，令人怦然心动。见李若冰醒了，苏晨就从主驾驶位下车，绕过车头来到副驾驶位的门边，他将车门打开。冰冰姐，下来吧。苏晨用手扶着车门。李若冰睁开眼，一双水润的鹿眸看着苏晨，一副可怜兮兮的模样，朝着苏晨张开自己的手臂，抱抱。苏晨，这小妮子酒还没醒。李若冰，你每次醉酒都要我抱，你知不知道我很累的？苏晨十分嫌弃地说着，嘴上是这么说着，但是他高大的身体还是老老实实的弯腰，伸出强有力的手臂，将车里的大美人拦腰抱起，很自然和谐的一个公主抱。他这个动作像是重复了无数次，早已经成为了本能一般。他手臂弯曲的弧度，抱着李若冰身体的位置都调整得非常好，让她在自己怀里不至于不舒服。苏晨走路也很稳，上半身尽量保持不动，不让他怀里的李若冰因为晃动而感到不舒服。当然了，仅仅是一个公主抱，苏晨能做到这种地步，是离不开李若冰这个恶魔的教导。这是血和泪的成长。走过幽静的花园小道，苏晨抱着李若冰来到别墅大门，他站在大门处的人脸识别上，滴答，别墅的大门就这样打开了。这个别墅在李若冰搬过来的当天，苏晨就录入了人脸解锁，因为他那天被抓过来当苦工。至于昨天为什么要敲门，当然是因为李若冰在里面把门反锁了。走进别墅内，苏晨将灯打开，房间一下变得明亮宽敞。冰冰姐，到家了。苏晨低头看了一眼怀里的美人儿，嗓音是他自己都没注意到的温柔和宠溺。苏晨又说道，冰冰姐，我放你坐沙发上。怀里的李若冰嘤咛了一声，撒娇说道，小晨晨，我只想被你抱着，不想坐沙发。傻弟弟的怀抱坚硬而温暖，让人非常有安全感。他不想离开。苏晨没有依着李若冰，而是低眸看着他，哄着他，冰冰姐，你今天穿高跟鞋了，穿那么长时间，你的脚会痛的，我去打热水来给你泡泡。李若冰虽然武力值强悍，并且是天生神力，但是她的身体真的好软好脆弱，就像是瓷娃娃似的，稍微磕碰一点都不行。她穿不了高跟鞋，也不习惯穿高跟鞋，只有重大场合，李若冰才会穿高跟鞋，一般就是穿平底鞋。她的肌肤太水嫩了，就跟刚出生的婴儿一样，稍微用力一捏就会留下痕迹。这么说着，李若冰才变得老实乖巧的让苏晨将她的身子放在柔软的沙发上。苏晨去打了一盆热水，回到客厅，他蹲下，先是把李若冰身上的外套脱了。他的眼眸微暗，她真的好美，精致的五官，纤细窈窕的身材曲线，宛如天仙下凡。如果谁能娶到她，肯定是这个世界上最幸运的男人。当这个想法产生时，苏晨似乎是忘记了什么。苏晨也是瞬间感慨一下，随后他在李若冰身前蹲下，冰冰姐，我待会要脱掉你的高跟鞋，不是对你做什么禽兽的事，你千万不要踢我。苏晨小心翼翼地提醒着。虽然冰冰姐此刻醉了，但毕竟有前车之鉴，他怕自己稍微一碰，他就给自己来上一脚。李若冰，他有那么暴力吗？哦，好像还真有。那次是他脱自己鞋子，自己脚丫子太敏感了，还是第一次被男人碰这个地方，他神经都是紧绷的，一不小心的就踢了他。他真的是不小心，而且他真的没怎么用力。谁知道傻弟弟身体那么弱，被他踢了一脚，就在床上躺了3天才能勉强下床走路。我不会踢你的，我只是一个弱女子而已。李若冰湿漉漉的眼眸看着苏晨，一副可怜委屈的模样，好像是苏晨在污蔑他一样。苏晨，重新定义弱女子。苏晨伸出手指，将李若冰晶莹耀眼的高跟鞋脱掉，将她雪白纤长的玉足缓缓地用手掌抓住。他试了试水温，发现微微有点烫，这样的温度刚好合适泡脚。他还在水里加了盐，这样能缓解脚部的疲劳。他将李若冰的一双玉足放进热水里，在水温的波光粼粼下，她的脚丫子更是白里透红，如最好质地的瓷和玉。那一颗颗脚趾头像是因为很敏感，害羞地卷缩着，看上去十分小巧可爱。啊！刚将脚丫子放在水里，李若冰就受刺激的想把脚收回来，因为水有点烫。冰冰姐，忍一下就好了，乖乖听话，别乱动。苏晨早已经有准备，见着他要动，急忙用手按住他白嫩的脚丫子，不让他乱动。扑通扑通。不过一会儿，李若冰终于是适应了这个温度，她也不挣扎了，任由苏晨触碰着自己敏感的脚丫子，有点娇羞。她的脸微微的红了，眼神闪烁，这样好羞人啊！李若冰这娇艳欲滴的模样，苏晨并没有看见，因为她此刻脸上全部是水，衣服也湿了一点。苏晨朝抽了几张纸巾，
胡乱地擦了擦脸上的水珠，然后他抓着李若冰的脚丫子开始给她按摩。被苏晨抓着脚丫子，李若冰脸更红了，像是熟透了。她小声地嘤咛着：“小晨晨，你这样我痒。”第22章，让人脸红心跳的一幕。听着李若冰的嘤咛声，苏晨那深邃的眼眸里面的光彩一阵变化，如波涛汹涌的海浪。不止你痒，我也痒啊！他痒的是心。他这娇软撩人的嗓音听在耳朵里，就像是被一道电流碰了一下，浑身上下都被电酥了。苏晨摇摇头，默念清心咒，把自己脑海里邪恶的想法甩走。这可是冰冰姐，是自己从小当作家人一样的姐姐，她那么信任自己，对自己毫无防备，她不能做出失格的事，让她失望。冰冰姐，现在好一点没有？苏晨用着老练的手法，轻轻地按摩着李若冰的脚丫子。李若冰皱眉，在他的按摩下，他刚刚还有些酸痛的脚，此刻真的是一点也不酸不痛了。这傻弟弟的按摩功夫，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好了？明明前不久他给自己按摩，还时不时的会弄疼自己，可是现在他短短的时间内就提升那么多，是不是偷偷给别人按了？意识到这个可能，李若冰原本娇羞绝美的脸庞瞬间变得冷若冰霜，周身弥漫着杀气。苏晨感受到了，他身体一僵，该不会又要踢他吧？苏晨倒是没有动，他想踢就踢吧，他开心就好。而且他正想试试喝了体质增强药水的他，挨揍强度有没有提升。苏晨，你是不是也有给别的女孩子也这样按摩过？李若冰冷着声音，原本还撩人的声线立刻变得御姐无比，透着刺骨的冷意。小妖精瞬间变成高冷御姐。苏晨一愣，随即强烈的摇头，坚定的以证清白：冰冰姐，绝对没有。这世界上除了李若冰这个恶魔，谁会这样强迫他给他按摩？哪个女孩子会干出这事啊？见着苏晨的保证，李若冰冷漠的眼眸这才柔和了一些。随后他又凶狠的警告道：苏晨，你给我记住了，你是我的，这辈子只能给我按摩，只能服侍我一个人。你要是敢服侍别人，我把你的手脚砍了喂狗。苏晨做阅读理解一向是可以的，他这句话在苏晨的理解里就像是在警告他说：苏晨，记住了，你是我的奴隶，你这辈子只能服侍我这个主人。苏晨全身冷飕飕的，他仿佛是看到了这样可怕的一幕。在一个漆黑的夜晚，李若冰手里拿着一把刀，面带微笑的走向他，将他绑在他的床上，一点一点把他的手脚砍了。他的鲜血把他的身上的白裙子都染红了，像是盛开了一朵朵花，有一种诡异的浪漫美感。苏晨觉得，以他对李若冰这个女恶魔的了解，他是极其有可能做出这种事来的。这是他内心的阴暗面，这是与魔共舞啊！冰冰姐，你放心，我肯定只给你按摩。别的女孩子，她们根本没有资格让我服侍。这世界上的女孩子，哪一个都比不上你，她们甚至是连你的一根脚趾头都比不上。苏晨无比认真地说着，想要以此表明自己的决心。这个女恶魔好可怕！哼，这还差不多。在苏晨的赞美下，李若冰的冷艳的小脸又红了些，她有些不自然地看向别处，颇为傲娇地应了一声：擦干。坐在沙发上的李若冰，她肆无忌惮地将玉腿伸长伸直，放在苏晨的面前，如女王命令自己的男宠。看着那白花花的大长腿，苏晨愣了一下，有些心不在焉地说道：冰冰姐，我拿一下毛巾。李若冰微微挑眉，毫不在意地说道：不用了。说着，她白嫩的脚丫子就踩在了苏晨的身上，用她的衣服擦干他玉足上的水珠。苏晨，李若冰挑衅地看着他：怎么，你不愿意？苏晨摇头，然后说道：没有，能被冰冰姐这样的大美女踩，我很乐意。这小妮子酒醒了。只是说着说着，苏晨看着李若冰的眼神就变得漆黑无比，暗沉的光芒闪烁着，他的视线变得极为炙热，因为他看见了这世间最美的风景，足以让一个年轻且气血方刚的少年郎血脉喷张。李若冰是坐在沙发上的，背靠着沙发靠枕，而苏晨则是站立着，两人之间有高度差。李若冰伸腿放在苏晨的身体上，她的一双美腿就有一个倾斜的弧度，她穿的又是质地柔软的裙子，长腿这么一倾斜，受万有引力的作用，她的裙摆就顺着腿往下滑落，滑到了大腿根。李若冰虽然穿有安全裤，但是那双倾斜笔直的长腿就那么赤裸裸地暴露在视线中，洁白如玉，视觉冲击真的很强烈。这一刻，苏晨仿像是被一道雷劈了一样，整个人都愣住了，大脑一片空白，心脏骤停。苏晨，苏晨，你愣着做什么呢？李若冰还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问题，她喊了几声苏晨，却没见苏晨理会自己，这让她恼怒。她脚上用力，刚想用脚丫子踹一下，让她理会自己，可是她刚有这个动作，她的身体就僵住了。她看到了自己雪白修长的美腿，就这么在眼皮底下露出，而苏晨的视线就一直看着，他的眼睛里像是有一团火焰在剧烈燃烧，那热量仿佛会传染，他整个人也烧了起来。李若冰的大脑一片空白，整个人也愣住了。啊呀，
好丢脸啊！好笑！李若冰那张高冷御姐的脸瞬间红了，整张脸都火辣辣的，整个人像是煮熟了。冷静，李若冰，你给我冷静，稳住！你是一个演员，你可以做出若无其事的样子来的，只要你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傻弟弟这个大色狼。李若冰不断给自己洗脑，她神情自若的将自己脚从苏晨身上移开，然后她将自己的裙子拉上来，遮挡住自己那双如玉般诱人的美腿。她站起来，仿佛无事发生一般，对着苏晨说道：“小晨晨，我去一趟卧室，你去浴室把浴缸的水放好，我待会要洗澡。”她看似很冷静，但是她的嗓音在空气中微颤。苏晨愣愣地回了一句：“好，好的。”他的心神和注意力还停留在刚刚那香艳的一幕，久久不能自拔。不一会，苏晨只觉得自己鼻尖有一股暖流，他用手一摸，全部是鲜红的鼻血。冰冰姐，你这么诱人，弟弟哪里顶得住啊？不过该说不说，冰冰姐不愧是你姐，她的心理素质也太好了吧，居然在这种尴尬的情况下还能保持冷静，就像是无事发生一样，这一点让人佩服。要是别的女孩子早就大喊大叫了，难道是在冰冰姐心里自己只是她奴隶的对象，自己只是她的弟弟而已，并没有将她当做一个男人对待，所以她才能心如止水。意识到这个可能，苏晨这心里面稍微有一点点的不舒服。而此时李若冰神态自若地朝自己的房间走去，刚开始她的步伐很冷静，可是当脱离苏晨的视线后，她就绷不住了，撒丫子狂奔。轰！她用力地关上房门，发生一阵剧烈的响动。她整个人无力地靠在门背后，双手捂着自己狂跳的心脏，那一张俏脸此刻像是染了血一般红润。她轻咬着嘴唇，一副害羞且娇艳欲滴的模样。啊呀，羞死本仙女了！李若冰迷离的双眼出现埋怨的娇羞姿态，如同怀春的少女。最后她的身体软得像是水一样，跌坐在地板上。臭弟弟，你这个大色狼，把你冰冰姐害羞死算了！李若冰红着脸骂着，骂虽骂，但是她的表情却没有一点讨厌。客厅里，苏晨听着李若冰卧室传来的一声巨响，直接是把她吓了一个机灵，脑海中奇奇怪怪的想法瞬间给吓没了。冰冰姐生气了，她会不会杀了自己啊？会不会挖了她的眼睛？要不溜之大吉？她看了看别墅的大门，脸上出现犹豫的神色。算了，还是不跑了，要是跑了下场更惨。接着苏晨带着视死如归的坚毅神情朝着浴室走去，去给李若冰放洗澡水。第23章，冰冰姐过来洗澡。给李若冰放好洗澡水后，苏晨从浴室出来，对着房间里面的李若冰喊了一声：“冰冰姐，水放好了，快过来洗澡。”房间内，李若冰平静淡定地应了一声：“知道了。”接着李若冰打开门，从房间里走了出来。她在苏晨身边停下，对他有些尴尬地说道：“小晨晨，那个你待会修一下门把手，我刚刚不小心给他扯坏了。”苏晨，李若冰此时根本不敢直视苏晨，她的目光飘忽忽的，她脑海里还在回忆着刚才的一幕。臭弟弟这个大色狼，他刚刚眼睛都看直了。傻弟弟，你就那么喜欢你冰冰姐的大长腿？他看书上说，男人在这方面都有特殊的癖好，也不知道傻弟弟他是喜欢黑丝还是白丝，要不他这两个都买。嗨，虽然很害羞，但是见傻弟弟对自己的身体那么色，他这心里面莫名的很甜，想让他看，可是又很害羞，这种乱糟糟的情感充斥在脑海中，让他整个人都要坏掉了。傻弟弟，你就可劲的撩你冰冰姐吧，把你冰冰姐撩出心脏病来，你就开心了。冰冰姐，你的脸好红，是哪里不舒服？苏晨见着李若冰的俏脸粉红一片，他根本不知道李若冰此时内心在想什么乱七八糟的，还以为她是身体不舒服了。没事。李若冰不自然地应了一声，红着脸的模样动人得很。她急忙转身朝浴室走去。见着李若冰走了，苏晨的眼神变得更奇怪了。冰冰姐果然还是在为刚刚的事情生气吧？她刚刚的眼神奇奇怪怪的，让她觉得她像是要把自己活生生吃了一样，还不吐骨头的那种。苏晨走到李若冰的房间，看了一眼被她不小心扯坏的门把手，好家伙，整个门把手都直接脱落下来了，这力量恐怖！苏晨拿来工具箱开始修门把手，他的动作行云流水，看上去非常熟练，显然是经常修。修好门把手后，苏晨打量着李若冰的房间，宽敞明亮，干净，但是不整洁。他的衣服堆了满了大床，东扔西甩，显然是他下午挑衣服时弄的，果真是乱世佳人。苏晨走过去，把他床上的衣服都折叠好，然后分好类，整整齐齐地将衣服放在衣柜里。当在整理内衣时，看着那些颜色款式不一的罩，苏晨的老脸不禁一红，不小心看了眼尺码，冰冰姐这2年好像又变大了。别问苏晨为什么如此清楚，当然不是因为他常常偷看李若冰，他才没有，而是他经常被迫陪他一起去内衣店帮他挑款式。你可以想象，一个大老爷们出现在女性内衣店里，
被当猴一样围观，那叫一个尴尬中的尴尬。他生活在水深火热中啊。整理好衣服后，苏晨打量着李若冰的房间，房间内有2个柜架子，其中一个柜子架上面摆满了各种各样的奖牌奖杯。李若冰从小虽然调皮，但是她的脑袋瓜子是真的很聪明，从小就是一个学霸，刚读高2那年直接被清北大学保送了。之后她在清北一直读到了研究生，本来国外名校排名第1的建佛大学都给她发来博士后就读邀请了，谁知道这小妮子不知道是哪根筋抽了，居然拒绝了这个许多人梦寐以求的机会。她放弃出国读博的机会，而是留在国内，并且进入娱乐圈当起了演员。这也是李伯父一直想让她退出娱乐圈的原因。但是李若冰性格强势，她做出决定几乎没有人可以改变，所以她和李伯父一商量，2人就形成了黑粉联盟。李若冰万万不会想到，她青梅竹马的弟弟会是她的黑粉头子，而她老爸是她的黑粉副头子。想到这个，苏晨心里就舒畅。在现实里，她被李若冰这个恶魔各种折磨，在网上她重拳出击，这种感觉还是不错的。摆放奖杯的柜子旁边还有另一个柜子，那上面摆放的都是框好的一些照片。这些照片不是李若冰的自拍，而是她和苏晨的合照，从上到下每一张都是2人的合照。而照片的内容是从她还是个球时，还是小奶娃的李若冰跟她老妈怀孕时的合照。接下来的一张照片内容是她刚出生，李若冰就在旁边看着她。那时苏晨睁开眼的第一眼看到的不是她爸爸妈妈，而是看到了李若冰这个小萝莉。苏晨还记得他那时用一双好奇的目光打量着自己，然后就听到李若冰这个小萝莉萌萌哒的说道：哇，这个小弟弟好丑呀，皱巴巴的，要不扔垃圾桶去吧。当时在医院产房里充满了欢乐的笑声。接着苏晨的目光落在了另一张照片，照片上一个小男孩脸色苍白的站着，他的身上缠绕了一条蛇。个头比男孩稍高一点的漂亮小萝莉站在旁边，手里同样抱着一条蛇，只不过小女孩脸上不是害怕，而是兴奋的表情。那时苏晨大概4岁，李若冰7岁的样子。那时候他特别喜欢蛇这种冷血动物，非要拉着苏晨一起去动物馆看蛇。那时的苏晨虽然是成年人的灵魂，但是他也怕蛇呀。最后小萝莉李若冰更是兴奋的要和蛇一起合照，不光他自己跟蛇拍照，还要让他也一起。小萝莉那时抱着一条看着就很冷血的大蛇，那张如瓷娃娃一样精致的小脸，她萌萌哒的说道：我要把我喜欢的东西跟我家小弟弟一起分享。苏晨这些照片从他出生到现在长大，每一年的照片都有，都是和李若冰的各种合影。这些照片就像是2人世界，在这个世界里只有他和他2人一起长大。感动吗？苏晨不感动，这些照片分明就是李若冰这个恶魔玩弄他的证据。心里虽然这么想着，可是当苏晨在看着这些照片时，他的嘴角还是忍不住勾起一抹笑。就在这时，嘟嘟，他的手机震了震，将苏晨从回忆中拉回现实。苏晨看了一眼屏幕，号码备注是恶魔之父。苏晨走出房间，鬼鬼祟祟的朝浴室方向看了一眼，确定李若冰还在浴室里洗澡，他才在客厅内接起电话。苏晨接通电话，语气尊敬的说道：喂，李爸爸。因为2家关系太好了，而李家也只生了李若冰这一个女儿，所以苏晨小时候就认了李若冰的爸爸为干爹，成为了李家的半个儿子。干姐姐，除去青梅竹马，这是苏晨和李若冰的另一层关系。李雄的声音传来：小陈，最近咱们的伟大事业发展的怎么样？李雄虽然已经退休了，但他每天都有锻炼的习惯，身子骨硬朗得很，说话声音也中气十足。李雄夫妇生李若冰比较早，李妈妈20岁就生了李若冰，而李爸爸才23岁就当了父亲。不过他老爸更厉害一点，21岁就当爸爸了，他老妈生他的时候是24岁。苏晨听到李雄的话，瞬间就知道他打电话目的是什么了。伟大事业是2人之间的暗号，其实就是只让李若冰退圈，这是问他最近黑粉工作进行的怎么样了。苏晨立刻兴奋地说道：李爸爸，有一个好消息告诉你，我今天在伟大事业上前进了具有革命性的一步。苏晨兴奋地把自己接受电视台采访，并且在采访中狂黑李若冰的事情报告给了李雄。对于苏晨的工作进度，李雄很是满意，对苏晨说道：不错不错，小陈，你的工作做不错，继续努力，争取让我们事业取得成功。随后李雄语气一转，笑里藏刀地说道：小陈，李爸爸我可警告你，千万不要因为敌人的迷惑，从而背叛我们的组织，叛徒的下场我不说你也应该知道吧。这是提醒他不要因为李若冰的撒娇卖萌，就从而放弃黑粉事业，支持他在娱乐圈。苏晨立马保证：李爸爸，你放心，我永远不会背叛组织，我一定竭尽全力让我们伟大事业完成。李雄爽快的声音传来：好好，你这个觉悟很不错，不愧是爸爸的好蛋。苏晨，他这后背莫名冷飕飕的。要是哪一天李爸爸发现李若冰之所以能在娱乐圈混起来，是他在暗中支持，李爸爸会不会抽他的筋，喝他的血？想想就可怕，他一定要隐藏好自己。顿了顿，
李雄关心地问：“小陈啊，你现在是在哪？在学校还是冰冰仙女呢？”苏晨回答：“李爸爸，我今天晚上在冰冰姐这里。”李雄接着问：“冰冰仙女呢？怎么没听到她的声音？”苏晨看了一眼浴室的方向，诚实地说着：“李爸爸，冰冰姐在洗澡呢，在自己宝贝女儿别墅里，还说自己宝贝女儿在洗澡。”这种话若是从别的男人说出来，李雄这个女儿奴肯定会暴走，但对象是苏晨，他就很习惯，并且见怪不怪了。因为在李雄眼中，苏晨就是自己的儿子，和自己的宝贝女儿就是亲姐弟一样。接着，李雄压低了声音对苏晨说道：“小陈，最近冰冰仙女身边有没有异性？她有没有谈男朋友，或者是有没有暧昧的对象？”苏晨想了想，果断否认：“李爸爸，没有。”李雄这才放心下来：“那就好，冰冰仙女是我们家的宝贝，可不能让那些王八蛋拐走了。”李雄咬牙切齿地说着：“小陈，你帮忙注意着点，要是冰冰仙女身边有可疑对象，你立刻跟我上报，谁敢打我宝贝女儿的主意，看我不打断那个王八蛋的腿，直接用手掰成2截。”苏晨低头默默地看了一眼自己的大长腿，很强壮，很健康。他和冰冰姐结婚的事绝对不能让李爸爸知道，监守自盗，罪加一等。按理说是他被拐了，他才是受害者，但是这种解释李爸爸不会相信的，他会没命的呀。第24章，苏晨，我该不会是喜欢冰冰姐姐吧？刚和李爸爸挂了电话，浴室的方向就传来李若冰的声音：“小晨晨，我没拿衣服，帮我拿睡衣来一下。”李若冰磁性好听的声音在浴室里响起，可在苏晨听来却跟个魔鬼在叫唤一样。这母老虎纯粹是把自己当成奴仆一样使唤了。冰冰姐来了。苏晨在心里狠骂了几句，但是转身他嘴上还是答应了，并且在回答的过程中，他的身体已经本能地朝卧室方向走去，就跟条件反射一样。苏晨在李若冰的卧室里拿了一件浅灰色的睡裙，很朴素简单的颜色，也没有过多的图案装饰，这很符合李若冰性冷淡一样的风格。苏晨只拿了这一件睡裙，并没有拿小内内和小罩罩，因为快要睡觉了，李若冰穿着那2个睡会不舒服，所以他睡觉时是不穿这些的。别问苏晨是怎么知道的。苏晨走到浴室边，看着门只是虚掩着，并没有反锁上。苏晨忍不住皱眉，内心吐槽：冰冰姐也太大意了吧，她洗澡都不锁门的，她就不怕被偷看？苏晨那里知道，李若冰就是故意不锁的，就是想要她去偷看。他还很期待，站在门外听着浴室里传来一阵哗啦啦的落水声，冰冰姐现在应该是从浴缸中站起来吧。苏晨的脑海中不由得想到了今天中午看见的一幕：美人出浴，美不胜收。苏晨性感的喉结滚动着，眼神透着几分不自然。他朝里面问：冰冰姐，是我把衣服送进来，还是放门口？李若冰娇俏的声音传来：你还是放门口吧。李若冰稍微犹豫了一下：今天就先这样吧，今天他已经被聊得身体都酥软无比了，待会要是再被刺激，他整个人真的会坏掉的。好。苏晨听到李若冰这样说，他也是不由得松了一口气。他也怕今天中午的香艳场面再次出现，如果再出现一次，他真的很担心自己的定力啊。不过为什么在松一口气的同时，有一种淡淡的遗憾？嗨，苏晨不自然地咳嗽着，他抬头看了看天花板，他才没有期待什么。苏晨走到客厅，莫名觉得口干舌燥，又喝了一大杯水。此时的李若冰在听到苏晨离开后，他用浴巾围着雪白身体走到门口，将放在一旁的睡衣拿起，他轻咬着下嘴唇，一副很不开心的傲娇模样。真是的，这傻弟弟那么听话做什么？他不准，他就真的不进来啊？还有，他是故意不锁门的，傻弟弟他难道看不出来？为什么不过来偷看他这个大美人沐浴的场景啊？难道是他的魅力不够？这个大笨蛋！傻弟弟在这方面太迟钝了，等把他攻略到手，身为姐姐的他有义务在这方面调教他，让他懂点情趣。啊呀，气死本仙女了！李若冰站在浴室门口，如藕一般嫩白的小脚丫因为娇羞，忍不住在地板上用力地踩了踩，很是恼羞成怒了，像极了18、19岁的青春少女。不一会，李若冰换好睡衣，从浴室里走到客厅，她乌黑的秀发用毛巾擦过了，但还是湿漉漉的披散在肩上，有一种凌乱自然的美感。她巴掌大的瓜子脸也特别精致，整个人看上去水灵灵的，那张绝美的脸显得特别清纯和干净，这是一张国民初恋脸。苏晨看了一眼，心神一震，这真的是美颜暴击呀！冰冰姐这张清纯的脸，让她去演那种18、19岁的清纯校花，也丝毫不会有违和感。但是她有着一张清纯的脸，可偏偏她的气质特别冷淡，而且她身材也高挑。她稍微一冷着脸，美眸泛着寒光，就显得特别玉。可罗可玉说的大概就是冰冰姐这种类型吧。李若冰走到苏晨身边，在他旁边坐下，背对着苏晨。他刚靠近，一股好闻到令人上瘾的香味就弥漫在苏晨的鼻腔中，这种气味并不浓烈，相反很淡，
但是恰恰就是这种若有若无的香味最能勾引人。苏晨愣了一会，意识到自己的不对劲，他急忙摇头，扫走心中的杂气念。苏晨拿起吹风机，通上电，按了一下开关，伴随着嗡嗡的声音，一股炙热的暖流从吹风机里面出来。苏晨一手拿着吹风机，另一只手则是用手指撩起李若冰的乌黑发亮的秀发，一边拿着吹风机吹着，一边则是用手指轻轻抖散她黏黏在一起的发丝，这样能让头发充分和热风接触，能快一些干。苏晨给李若冰吹头发的动作非常熟练和专业，为什么他一个男生给女孩子吹头发那么专业？无他，唯手熟耳。在李若冰14岁开始留长发时，他每次洗头发都要让苏晨过去帮他吹头发，两家又住在对门，他根本躲不掉。至于为什么要让他帮忙吹头发，李若冰这个恶魔，他给出的理由也很简单。他说，他这样一个娇滴滴的女生，拿着吹风机的时间长了，她柔弱纤细的手臂会累坏的。苏晨，这是赤裸裸的压迫和剥削。在苏晨给李若冰吹头发时，整个客厅只有吹风机嗡嗡的声音，这种声音有一种魔力，仿佛是能让人的心灵变得安静下来。李若冰闭着眼睛，整个人非常放松，显然她很享受这一刻，默契而温馨。苏晨也是认真仔细，他心里面虽然说这是强迫劳动，但是苏晨手上的动作却是很小心翼翼，如同艺术家一般，非常有耐心的对自己最完美的作品进行呵护。李若冰穿的睡裙是上好的丝绸质感，很薄也很丝滑，睡裙很包裹着她诱人的玉体，恰到好处的勾勒出她完美迷人的曲线，而且它里面很空，形成一道深谷雪山。苏晨在给她吹头发时，一开始还能保持注意力，可到后面她的意志力越来越动摇，目光越来越漂浮不定，口干舌燥的厉害。以前的苏晨她没有这么色，以前的苏晨对李若冰是真的有心理阴影的那种，怕她都来不及，哪里还会对这个恶魔产生歪心思，而且她一直当他是家人。但是从今天的那个吻开始，苏晨的发现自己的心态开始有了不正常的变化。他现在面对李若冰时，他虽然也还会有点怂，但他也会用一种男性看女性的目光去看待李若冰。那个吻就像是捅破了他心中的一层保护罩。我该不会是喜欢冰冰姐姐吧？这个想法像是一直以来都深埋在内心深处，他自己都没有察觉到。但是在那个强吻后，一些对李若冰不该有的想法开始在他脑海中生根发芽，并且快速的野蛮生长。这些不该有的想法，邪恶的想法开始侵占他的大脑，影响他的思考。苏晨不是傻子，他明白自己的心态变化是因为什么。他好像是真的有点喜欢上冰冰姐了，而且是男女之间的那种喜欢。意识到这个想法，苏晨身体一僵，总感觉冷飕飕的，有一点点恐怖。我靠，他喜欢上了李若冰这个恶魔，他这是病了吧？斯德哥尔摩综合症。第25章，冰冰姐太会了。小晨晨，干嘛呢？在苏晨发呆的时候，他手里的吹风机就一直对着一个地方吹，这让李若冰不舒服的哼了一下。他的语气虽然是抱怨的，但是那慈糯性感的声音却没动怒的痕迹，相反是带着点撒娇的意味。酥的能融化你的骨头。苏晨听到这声音，他像是身体如触电一般，微微抹了一下。完了，他真的病得很严重，都开始出现幻觉了。刚刚那一刻都开始认为冰冰姐是在对他撒娇了。冰冰姐，吹好了。苏晨关了吹风机，耳边安静下来后，他的心却越发的躁动。他到底是喜欢冰冰姐，还是真的得了那个病？这得由时间来检验。刚好他跟冰冰姐约定是3个月后离婚，3个月的时间足够他检验自己，这是病还是爱了。苏晨更倾向是自己病了，他觉得自己不是抖 M 啊，还是顺其自然吧。这就是苏晨的咸鱼性格，他不会去刻意改变什么。而且冰冰姐也挺好的。等等，他真的是有那个大病，不然不会有这种恐怖的想法。冰冰姐，发带给我。苏晨收回心绪，对李若冰伸出手，自然地说着。李若冰从自己手腕处取下一根黑色的发带，交给苏晨。苏晨接过发带，他的五指穿过她秀发，将她黑长直的头发聚成一把，最后再用那根发带固定好。苏晨给李若冰扎头发的动作依旧是熟练到让人心疼。他从小就被压迫呀，他真的病了。扎好头发后，苏晨站起来，对着李若冰说道：“冰冰姐，好了。”说着，苏晨坐到旁边的沙发上去，故意和李若冰彼此点距离。该死的，心中的野兽一旦觉醒，收都收不回来了。看着李若冰的视线总是乱瞟，非常不对劲。小晨晨，坐那么远干嘛？见着苏晨离自己远远的，李若冰心中很是不满，她也站起来坐到了苏晨的身边。她刚坐下，就有一股香味侵入鼻腔中，让她都有些神志不清了。冰冰姐，我去喝点水。心猿意马的厉害，苏晨此刻对李若冰的靠近十分不自在。他找了个借口，准备站起来，又想坐到别处去。可是他刚有动静，李若冰冷冰冰的声音传来：“苏晨，你再敢动一下，我打断你的腿。”李若冰此时
他是咬牙切齿说出这句话的，眼中埋怨的厉害。这臭弟弟，就那么不喜欢自己的靠近？他一个大美女靠近他，他居然还敢躲开，真的是太不解风情了。苏晨不敢动了。苏晨不动，李若冰自己动。李若冰倒了一杯水，将水递到苏晨面前，给。苏晨莫名其妙，冰冰姐，你给我水做什么？他并不渴，他今天的摄水量已经是平时的几倍了。李若冰炸毛，不是你刚刚自己说的要喝水？苏晨，渴。苏晨尴尬的不敢和李若冰对视，随口解释道：冰冰姐，我不渴了。李若冰那双湿漉漉的美眸看着苏晨的目光越来越危险。这臭弟弟刚刚果然是想找借口跟他拉开距离，他就那么想躲着他？他又不是什么会吃人的老虎，又不是会吃他的血的恶魔。这个臭弟弟，气死你冰冰姐算了，把他气死了，看你去哪找这么漂亮这么温柔体贴的老婆。李若冰将水杯放下，一脚把拖鞋踢飞好远，然后他直接躺在了沙发上，脑袋枕在苏晨是腿上。苏晨全身僵硬，他艰难地咽了咽口水，问道：冰冰姐，你这是做什么？他知不知道他这样靠近真的会让他病情加重的？李若冰生气地说道：借你的腿当枕头，怎么不可以？他越躲着他就是越靠近，他退一步他就前进10步，他李若冰就是要白给。怎么？李若冰躺在他腿上，脸正对着他，这个角度和姿势使得苏晨的视线稍微向下看，没有任何遮挡，就能看到一片雪白起伏的山峦，山峦顶峰若隐若现。轰！年轻气盛血气方刚的少年郎哪里受得了这种冲击？苏晨的电脑直接差点卡机了，他急忙移开视线，仰着脸看向天花板。而此时的李若冰，他也注意到了苏晨的视线，顺着苏晨的视线，他也看到了自己的美如画的风景。李若冰轻咬着嘴唇，那张雪白漂亮的小脸蛋儿也一下子红了。虽然脸红了，但是李若冰并没有从苏晨身上离开，他继续躺着。傻弟弟这个大色狼，他要看便看，反正眼睛长在他身上，他一个柔弱女子又能做什么呢？而且他的身材那么好，就是给这个傻弟弟看的，只给他看。只不过傻弟弟刚刚的眼神真的好凶猛，就像是一天被困久了的野兽，差点就朝他扑过来。他就算是扑倒自己，那也没有办法，因为他只是一个娇滴滴的大美女，怎么可能反抗呢？但是还是好害羞啊。李若冰的脸蛋越来越红，眼神也是迷乱的，像是喝醉了。最后李若冰实在是太羞了，可是他又不想离开，于是他闭眼装睡。这样他就不会害羞了。掩耳盗铃，这属于是。苏晨盯着天花板看了好久，他悄悄低眸，绝对不是他想偷看。睡着了。看着李若冰闭眼沉睡的模样，苏晨有些纳闷。冰冰姐。苏晨又唤了几声，可是李若冰都没有回应，睡得很沉的样子。见此，苏晨忍不住笑了，小声的骂道：李若冰，你真的是一只猪，一天能睡那么久。李若冰，喵喵喵。这个冰冰姐真的是放心他啊，就这么在他怀里睡着了。他知不知道自己有多诱人？还是说冰冰姐这女恶魔是真的不把他当男人看，所以才毫无防备？再次意识到这个问题，苏晨又稍微的心里有那么一点点不舒服。苏晨把李若冰踏在怀里，走到他的卧室，将他小心的放在那张柔弱的大床上，给他盖上被子。晚安，猪猪。第26章，冰冰姐真漂亮。苏晨站在床边，那双漆黑深邃的眼眸紧盯着李若冰绝美的睡颜，他的眼中出现挣扎，最终本能战胜了理智，他缓缓的俯身，情不自禁的想要在他的脸上偷偷落下一吻。姐弟之间给对方一个晚安吻，没什么问题吧？只是他刚有动作，突然伸出一只手抓住他的衣服，用力一拉，他整个人就倒在了床上。冰冰姐。苏晨吓了一跳，还以为是自己想要偷亲他的行为被李若冰发现了，他准备要狠揍自己一顿。冰冰姐，你听我解释。苏晨让自己冷静下来。咦，想象中的暴揍并没有发生，相反的，他倒在床上的身体被李若冰紧紧的抱住，他还是睡着的模样，只是嘟嘟嘴，像是在说着梦话。好舒服的枕头，让我抱抱，我的枕头不要跑。苏晨惊魂未定的他发现这只是虚惊一场，李若冰并没有醒来，也没有发现他的坏心思，这小妮子是把他当成人肉抱枕了。苏晨象征性的稍微挣扎了下，倒也不是很用力。冰冰姐，我是苏晨，不是什么抱枕，你快放开我。李若冰呢喃着。不放，我才不会放开我的抱枕，我的抱枕永远是我的，死也不会放开。苏晨，好家伙，这小妮子哪怕是睡着了，在梦里也一如既往的霸道强势。冰冰姐力气那么大，我根本挣扎不开，今晚只能一起睡了。苏晨无奈的叹息，他今天也有些累了，怀里是柔软幽香的美人，他越来越困，眼皮越来越沉重，
就这么抱着李若冰昏昏欲睡。说起来，他也好久没有跟着小妮子一起同床共枕了。以前年纪小的时候，两人基本上是每天晚上都睡一张床，那是一段人肉抱枕的悲惨经历。他真的好软，抱在怀里很有满足感。冰冰姐，晚安。睡意渐渐来袭，累了一天的苏晨也进入了睡梦中。当苏晨传来平稳的呼吸声后，睡在一旁的李若冰却是悄悄地睁开了那双美丽水润的眼眸。她略带羞涩地看了眼苏晨，眼中出现得意的神采。同床共枕，第一个小目标达成。傻弟弟，你这辈子都逃不了我的手掌心。李若冰看着苏晨，他那双眼眸光芒闪烁，战意十足。只是下一秒，苏晨抱着他的身体的手忽然往他心口位置摸了摸，已经在梦乡中的苏晨像是摸到了什么很舒服的东西，爱不释手，又多摸了一下。他嘴里还在说着梦话，这个肉包子好好吃。李若冰，他那张美丽的俏脸蛋在这一瞬间红润透了，羞得不行。这傻弟弟是不是故意的？他这个大色狼。好在苏晨也没多做什么，只是摸了一下后便翻了翻身，又继续沉沉的睡着了。李若冰羞红着脸，低眸看了眼刚刚被苏晨碰的位置，仙女不干净了。算了。星号。隔日，李若冰起床时，苏晨已经不在身边了，床的另一侧明显陷进去了一点，显然昨晚是有人睡过的。臭弟弟，真是个胆小鬼呢，睡了姐姐就跑。李若冰想到昨晚的那一幕，又低头看了看自己的身材，她那张冷白精致的俏脸再次爬上一抹红晕。她在书上看到过，说这个地方若是被开发，会进行2次发育。傻弟弟，他好像很喜欢呢，那以后会不会继续成长？嘤嘤，他不要继续成长了，现在的状态已经非常完美了，再大就不好看了。啊呀，李若冰，你这个大美女，你大早上的在想些什么呀？李若冰那张脸红极了，她无力地倒在床上，拉起被子将自己脸遮住，躲被子里张牙舞爪的四处乱跳踢，害羞极了。此刻的李若冰，她踢被子的模样一点也没有高冷女神的气质，那娇羞的可爱模样完全就像是陷入了热恋中的小女人，软萌的不行。只是刺啦！房间内传出一道布料被撕破的声音，看起来质量上好的被子被李若冰不小心撕成了2半。李若冰张牙舞爪的动作因为这个意外的出现瞬间僵住了，她那张俏脸此刻显得特别呆滞，看上去又傻又萌，空气弥漫着尴尬。这几万块钱的被子质量真差，有时间我要去投诉。李若冰自言自语说着，同时她脸上的呆萌瞬间消失不见，变得冷冰冰的，瞬间从呆萌少女切换到高冷御姐模式。她若无其事地站起来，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李若冰洗漱好后，从卧室走到客厅，发现餐桌上已经摆放着她最爱吃的早餐。与此同时，她低头看了一眼手机， WX 里弹出一条消息：小傻瓜，冰冰姐，我今天有早课，我就先回学校了，你起来后注意吃早餐，凉了就不好吃了。看着这条 WX 消息，李若冰精致美艳的脸勾出一抹浅笑。她坐下，先是喝了一口豆浆，豆浆还温热，热到了她心里面，也很甜，甜到了她的心坎上。李若冰一边吃着早餐，一边在手机屏幕上打字给苏晨回了消息。而此时，苏晨已经坐在回学校的车上，手机震动，他立刻看了一眼，大魔王摸摸星号星号。苏晨，一直提心吊胆的苏晨终于是松了一口气。看样子冰冰姐应该是不知道他昨晚跟他睡了，否则他不可能给他发这种表示心情很好的消息。不过说到昨晚，他本来以为自己会因为恐惧而睡不着，以为自己待在恶魔身边会彻夜失眠，谁知道情况相反，怀里抱着冰冰姐柔软香甜的身子，他的内心前所未有的宁静，很有安全感和满足感，不一会就睡着了。他真有那么喜欢冰冰姐，还是说他的病已经这么严重了？不行，他得找个心理医生咨询咨询，这绝对是一种心理疾病。他打字给李若冰发 WX： 小傻瓜，冰冰姐，我记得你大学的时候第2专业是学心理学的，你认不认识比较好的心理专家？我有个朋友想咨询一下。别墅里，正在吃早餐的李若冰看到这一行字时，他停顿了一下。大恶魔小晨晨，我以前的同学，现在就是有名的心理专家，你这个朋友想咨询什么方面的问题？小傻瓜，冰冰姐，这个不好说，毕竟是我朋友的隐私，你把你那个朋友的 WX 推给我一下，我转给我朋友。大恶魔，李若冰的效率很快，不一会的功夫，苏晨看到手机 WX 上他给他推了一个账号名片。苏晨点开这个账户名片，沈宇，头像是一个漂亮的女医生。苏晨用手机浏览器查了查，发现这位沈宇确实是心理医生，而且还非常有名气的那种。资料上显示，他毕业于清北大学，目前是国内心理咨询领域的权威专家，他的团队曾多次协助警方破获过重要案件。苏晨放心了，他打字
给李若冰发消息：小傻瓜，冰冰姐，那就谢谢了，我待会让我那个朋友加这个姐姐的微信。大魔王，苏晨，不愧是高冷女神。苏晨将这个神语医生的 WX 号复制在输入法中，然后他点到账号切换的页面，在好几个账号中，他切换到了一个稍微普通一点的账号。他加了那个心理医生的微信。三流作曲家，沈医生你好，我的朋友是苏晨，是他介绍我加你的。沈语医生，你好，请问你想咨询哪方面的问题？三流作曲家，是关于感情的问题，我觉得我患上了斯德哥尔摩综合症。沈语医生，请详细描述你的问题。三流作曲家，是这样的，我好像喜欢上了一个从小就压迫我、折磨我的女人，我以前明明是很惧怕她。三流作曲家，但是最近我却发现，我在与她相处时，我会变得心跳加快。三流作曲家，看待她的目光更多的会从男性角度去看待，对她会有男人对女人的欲望。三流作曲家，我想知道我这个到底是喜欢还是患上了心理疾病？我倾向是患上了心理疾病，我想了解该怎么治疗。苏晨打了一串长长的字，然后他就在等待回复。这一次，这个神语医生并没有第一时间回复他。苏晨皱眉，难道是在忙？在煎熬中等了2分钟后，对方终于是回了他消息。神语医生，先生您好，经过我的初次判断，您大概是患上了斯德哥尔摩综合症，但是也不一定。神语医生，这位先生，对不起，我并不是感情方面的专家。神语医生，但是我的团队里有这方面的专家，如果你想了解这方面的咨询，我现在就把这位专家的联系方式推给你。三流作曲家，可以把那个专家的联系方式发给我。苏晨当然相信这种顶尖团队。不一快，对方就给他推了一个人的 WX 账号，账户名情感专家水水，账号头像是一个穿着白大褂的女生，没有露脸，只是一个模糊的背影，这是一个完美的背影。苏晨多看了眼这个头像，莫名的觉得这个背影似曾相识。当然了，苏晨也没有多想，立刻加了对方星号。与此同时，别墅内，李若冰切换了 WX 账号，他嘴角挂着意味深长的笑容。他同意了对方的添加，他立刻打字：情感专家水水，小哥哥你好呀，我是您这次心理治疗的主治医生，让我们先来了解了解我们的咨询费用。情感专家水水，我们的收费模式一共是5万块一次周期，这个周期为3个月，在咨询周期内，你可以随时找我咨询你的问题。情感专家水水，我们会提前收取1半的定金，但是请您放心，如果您提前结束咨询，我们会按情况给您退还部分定金。情感专家水水，小哥哥，你是否需要咨询？三流作曲家，可以。原本苏晨还有些犹豫，可是当看到对方一上来就谈钱，苏晨这心里面就放心多了。谈钱，这是好事。苏晨倒也不会担心对方是骗子，毕竟这个团队的领导是冰冰姐的大学同学，也算是熟人介绍，而且对方是国内有名的专业机构，不至于会骗他这点钱。苏晨此时坐车已经来到了学校门口，他打字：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好，我现在有点忙，等后面找时间我会找你聊聊我的情况。情感专家水水，好的呀，不愧是情感专家，说话的语气都那么萌，这个女生应该会是一个很可爱的萌妹子吧。苏晨也只是感慨一下，并没有什么别的想法，萌妹子不是他的菜，他喜欢高冷一点的。别问为什么。星号，苏晨切换到正常的账号，他下车朝学校宿舍走去。刚进宿舍就见着一个大胖子对着苏晨说道：苏晨，你在我们学校贴吧上火了。苏晨，啥意思？胖子指着自己的电脑屏幕，幸灾乐祸地说道：就是你和冰冰女神领证的事情，也不知道被那个王八犊子传到贴吧上去，现在大家都在嘲笑你，说你病得不轻，说你有妄想症，居然连造假证这种事都做得出来，你现在可是贴吧上的快乐源泉。苏晨，第27章网络风波。我看看。苏晨回到自己的位置，打开自己电脑，登录网页，找到自己学校的贴吧。平时很冷清的贴吧，此刻却显得十分热闹。其中一个帖子最火热，里面回复的楼层有3000多条，基本上都是在调侃苏晨办假结婚证的这件事。苏晨在大学里因为出众的颜值成为了大学里的校草之一，在大学里也算是有些名气。原来校草跟我们这些屌丝一样，也喜欢幻想啊。冰冰老婆是我们的苏校草，听说你是冰冰的老公？巧了，我也是。啊呀，苏男神，你要是喜欢结婚证，你跟我说一声，我立马跟男朋友分手，和你去领真的结婚证。我家有车有房。原来苏男神也喜欢李若冰啊，果然是男人都喜欢颜值好看的小姐姐，不过李若冰那种大美女谁不喜欢啊？我也超喜欢的。楼上的学姐，故乡的百合花又开了。学姐，百合虽好，但是女人跟女人是生不了孩子的。苏校草是有多喜欢李若冰啊？办假结婚证这种事他也能想出来，真的是个秀。我是知情人士，苏晨不喜欢李若冰，他其实是李若冰的黑粉，他经常在网上黑李若冰。知情人士加10086。
我估计苏晨办这个结婚证，就是想黑李若冰。知情人士同意。知情人士被打残了。从一开始的苏晨是李若冰的老公粉，到后面就开始歪了。苏晨其实是黑粉被曝光了。苏晨随便看了几下，然后他登录自己的贴吧小号。我支持苏校草，李若冰就是个花瓶，她根本就不配成为明星。苏校草怎么可能会喜欢李若冰这种长得好看的花瓶？苏校草那么英明神武。咦，楼上的那位不是贴吧内著名的黑冰大佬吗？哇塞，黑粉头子来了！同学们，李若冰这种花瓶，她根本不配在娱乐圈混，让我们联合起来，把她赶出娱乐圈，还娱乐圈一个干净。嘻嘻，同学们，让我打打小广告，黑冰大家庭欢迎大家，我们的暗号是8579049974。黑粉头子说话就是硬气，笑死，这个群根本没人。冰冰老婆那么可爱，那么甜美，谁又舍得黑她呢？就是，我的心是冰冰的。咦，你们说这个黑粉头子不会是苏校草的小号吧？知情人士表示，知情人士眼睛被戳瞎了，看不到苏晨的屏幕。贴吧的氛围很热闹，但是根本没有人会去相信这件事的真实性，因为这根本不可能。苏晨关了电脑，起身，旁边的胖子见此问了一声：苏晨，你去哪？苏晨说道：去上课。胖子疑惑：上什么课啊？我们课表今天没课啊。苏晨咬牙切齿：英语课。胖子恍然大悟：哦，我都忘了，你小子大一的时候大学英语12都挂科了。苏晨，虽然苏晨是个穿越重生者，但是他的学习成绩并不理想。他不是李若冰那种智商变态的天才，加上他又是混吃等死的咸鱼性格，学习根本不努力刻苦。他能考上普通本科，还是因为他是一名艺术生，文化分要求没有那么高，不然以他严重的偏科分数，他想上大学根本就不可能。苏晨的高考成绩，语文考了140，文综考了270，数学和英文这2门加起来也就刚刚60分。事实证明，上辈子是学渣，下辈子也会是学渣渣，因为智商也就那样了。无论是前世还是现在，他的英语成绩都巨差，连普通小学生的水平都没有。他的英语已经重修2次了，但是都没有过，每次就差几分。他现在是大4上学期，如果这次英语再不过，他的学分就会不够，会影响后面的毕业。虽然毕业不毕业的，有没有这个毕业证，对于苏晨后面的生活品质都没有什么影响，但苏晨还是想要毕业的，至少等以后别人问他学历时，他可以跟某个主播一样，哪怕是在法庭上也可以自信的回答本科。苏晨拿着书朝教学楼走去。苏晨拿着手机看了一眼课本，确定自己的教室在哪。这是他本学期开学以来第一次来上这个英语课，因为是重修，所以苏晨德和大一新生们一起上课，那种尴尬无人能懂。苏晨选的这个老师，他上课很佛系，从来不点名的，不在乎你来不来上课。同样他也很不讲情面，你考试多少就是的多少分，差1分都不会给你走后门。这老师是这所大学里有名的美人，还是学校里最年轻的外语系教授。前面2次重修这个英语课，苏晨一个学期只来2次，期中的口语考试来1次，期末的口语考试来1次，然后就等着去参加期末考试就行了。这次是期中的口语考试。苏晨到教室时，因为还没到上课时间，学生还不是很多。苏晨走进教室，在一个靠窗的后排位置坐下。陆陆续续的有学生走进教室。大一英语是必修课，苏晨选的这个班级是舞蹈系的，来上课的大多数都是的女生，男生很少。当妹子们走进教室后，发现自己平常上课的教室居然坐着一个帅气英俊的男生，妹子们看呆了。哇，他好帅啊！这是谁啊？怎么从来没有见过？是走错教室了吗？不过他真的好迷人，好想当他女朋友。他好像是苏晨校草。咦，好像是真的。哇塞，他比照片上帅太多了吧？果真是照片。苏校草不是大4了吗？怎么还来跟我们一起上课啊？我听说苏校草是个学渣，他的英语挂了好多次。啊，英语也能挂科呀？学渣就学渣吧，长这么帅，如果还是个学霸，那这个世界还有公平可言吗？啊，他真的好帅啊！女生们都要被苏晨迷晕了。苏晨听着这些夸赞声，他心里并没有什么情绪起伏。这些女生声音没有冰冰姐的好听，长相也没有冰冰姐好看，他没有兴趣。啊，苏校草好高冷呀，高冷男神什么的，我太喜欢了惹。苏校草有女朋友吗？男生们酸溜溜地说着。哈哈，苏校草没有女朋友，但是他有老婆，你们忘了，苏校草他跟大明星领结婚证了。哈哈，苏晨真的太搞笑了，他是怎么敢弄假结婚证的？也不怕被律师函警告。对于这些讨论声，苏晨并不在意，他现在只想快点结束口语考试，然后回宿舍，先是喝一口快乐肥宅水，然后打开电脑玩一把吃鸡。不过想到待会口语考试，苏晨就觉得有点痛苦。他英语很差的，连最基本的日常用语他都不会说，口语考试对他来说基本上就是大型社死现场。苏晨趴桌子上想先睡一会，
他已经放弃挣扎了。等一下的口语考试，直接丢脸就完事了。丢脸而已，没什么的。就在这时，系统宿主是否打卡？特别提示：新的一天开始了，检测到宿主并未召唤本系统打卡，念宿主是新手，本系统格外提醒一次，下不为例。苏晨，系统，苏晨，系统，宿主不会忘了本系统的存在吧？嗨嗨，没有。苏晨尴尬。那个打卡，检测到宿主在某普通本科大学打卡成功，打卡成功奖励，恭喜宿主获语言技能包。语言技能包，使用本技能包，宿主将100%精通这个世界上所有的语言。苏晨，这外挂开的是不是太明显了？不过他喜欢。第28章，冰冰姐太喜欢秀了。不一会，正式开始上课。一位穿着黑色职业装、戴着黑边眼镜的漂亮女生，踩着黑色高跟鞋走进了教室。她就是苏晨的英语老师，名字叫张月月。她有着一张小巧的脸，带着点婴儿肥，看上去就跟未成年似的。偏偏她的身材极火辣，尤其是那对车灯，尺寸吓人。张月月看上去很严肃，她站在讲台上扫了一眼教室，当看到苏晨时，她微微诧异，但是也并没有说什么。口语考试开始。张月月明明是很严肃的说话，但是她的声音太软了，根本就没有那种威慑力，反而有点呆萌，让人想欺负她。同学们，这个题目你们谁要试试？张月月打开投影仪，将这次的口语考试内容放出来。同学们一看题目，教室里顿时就哭声一片。这次的口语考试咋那么难啊？对啊，我听学长学姐说，大学里的口语考试很简单的。对啊，这个题目看着没有个英语6级根本就不行。听着同学们吵闹声，张月月拍了拍桌子，气呼呼地说道：同学们，安静安静，这个题目是老师自己出的，不是正式考试题目。但是如果你们有谁能完成这道题目，那本学期的上课和期末考试你们就不用来了，我直接给你们通过。啊，这么好啊？好有什么用啊？这个题目看着就好难啊。张月月说道，这个题目其实是老师考口语8级时的题目。学生们，英语专业的8级考试题目，你让我们这些连4级还没考的人做？老师，你是魔鬼吗？这时坐在角落里的苏晨眼睛一亮，老师，我来。张月月皱眉，你？苏晨这个学生，哪怕一学期只见过他几次，张月月还是认识他的，因为他给自己留下深刻印象。一是因为他长得太帅了，二是因为他英语真的太差了，连小学生水平都没有，很难让人忘记。张月月盯着苏晨，苏晨同学，你确定？苏晨很自信，确定。张月月见着苏晨破罐破摔的模样，他只好说道，苏晨同学，你不要放弃挣扎，这一次的普通题目很简单的，你再试试。张月月觉得苏晨是要放弃了，苏晨却是拒绝，老师，不用了，就这个题了，只要过了，他就不用再去参加期末考试了。对他这种懒狗来说，简直是太幸福了。好吧，那你来吧。张月月也没有再强求。苏晨站起来，走到讲台，站在了张月月身边。张月月只有1.65米左右，在苏晨身边就是小小的一只。张月月愣了一下，怎么感觉这个学生比之前要帅气很多？苏晨看着那篇复杂的文章，此刻那些英语单词让他十分熟悉，就像是天生就掌握了这门语言。苏晨开始照着念，整个教室安静了下来。苏晨的声音充满了磁性，像是深夜里最迷人的广播。他的口音也很标准，完全不带口音，读起来的语法也完全正确。5分钟后，当苏晨读完这篇超长的文章时，整个教室都安静无比，无论男女，此刻脸上的表情都显得非常陶醉。哇哇，苏校草的声音很好听啊，耳朵都要怀孕了。不是说苏校草的英语很差，怎么他的口语听起来好舒服啊？一点都没有口音。苏校草念的对吗？不知道啊，这是专业8级的考试题目，我们上哪知道？反正我只知道苏校草的声音好好听，就连身为老师的张月月站在一旁也都听入迷了。老师，我合格了吗？老师，苏晨念完这篇文章后，他唤了几声，却发现英语老师没反应。哦，苏晨同学，你的语法、单词都非常准确，如果这是8级考试，你一定是满分。张月月反应过来，他是外语系的，他最喜欢的便是听别人朗诵英语，他喜欢低沉性感的声音在耳边回荡。刚刚苏晨的朗诵比之他听过的任何一个朗诵者都要更有磁性和魅力，让人陶醉其中。听他朗诵是一种享受。那个苏晨同学，你合格了。张月月看着苏晨那张英俊的脸庞，他又离自己这么近，让他的脸莫名的燥热起来。好的，谢谢老师。苏晨心中有些兴奋，该死的英语，他终于把他征服了，有系统，爽。苏晨走下讲台，在一片惊艳且目瞪口呆的目光中离开教室。
苏晨一离开，教室就炸了。哇哇哇！苏校草也太厉害了吧！专业8级的题目都能合格。对啊，他的英文也太好了吧，就像是母语一样。牛啊！不愧是我的男神。到底是谁在乱说苏校草哪里英语不好了？这分明就是英语大神好吧？教室这么热闹，身为老师的张月月，他此刻却没说什么，他只是有些发呆地看着教室门口，那是苏晨离开的方向。苏晨之前的确是英语水平非常不好，连小学生都不如，但是刚刚他表现出来的英语水平真的是大神级别的，就算是他也得自叹不如。难道苏晨是这2年刻苦努力的学习了英文？刚这么想，张月月就否认了，想达到他刚刚的那种水平，没有个10几年的时间根本做不到。苏晨肯定是一开始他的英文水平就那么好的，那他以前的考试为什么会考得那么差？每次都挂科，他故意挂科的目的是什么？这个问题不只是张月月疑惑，班级上的每个同学都很疑惑。你们说苏校草英语水平那么好，他之前为什么要挂科？而且一挂就是3年。对啊，难道他故意挂科的？可是哪有人会故意挂科啊？他图什么啊？英语课那么无聊，谁喜欢来上英语课啊？确实，如果不是我们的月月老师身材好，脸蛋漂亮，我肯定会逃课的。等等，华生发现了盲点。月月老师，苏校草之所以故意挂科，不会是为了能多上月月老师的课吧？卧槽，这么一说，好像还有那么一点道理。哇塞，为了上一个老师的课，居然能连续挂科3年，这样的行为也太浪漫了吧！苏校草应该是喜欢月月老师吧？哇哇，师生恋，好刺激！不过像月月老师这种童颜巨乳的萌妹子，谁不喜欢啊？我一个女生都想揉揉。听着同学们的讨论，张月月此刻的心里面变得乱糟糟的，她咬着嘴唇，脸色微红。苏晨真的是为了她才挂科的。这3年来，她也的确只选自己的课，明明还有其他老师的课也可以选择的，她却只选择自己的。张月月是越想越乱。苏晨他是自己的学生呀，他怎么能对自己的老师有这种想法？嗨嗨，大家继续考试。张月月让自己冷静下来。煎熬的考试结束了，张月月一离开教室，她就打开手机，在自己闺蜜群发消息。月月萌萌哒，姐妹们怎么办呀？我的一个学生，他好像喜欢上我了。秋秋玩游戏贼溜，月月小可爱，我要是你的学生，我也会喜欢上你啊！谁会不喜欢童颜巨乳的萌妹子？瑟瑟，流口水。月月萌萌哒，色秋秋。雨天也很好。根据我的分析，月月小可爱，你很不对劲，明明喜欢你的学生那么多，可是你之前从来没有在群里说过。理性，理性。秋秋玩游戏贼溜，哦吼，月月小可爱，你不对劲哦。大笑，大笑。月月萌萌哒，我没有，我是人家的老师，我怎么可能对自己的学生有想法？这不符合道德规范。生气，生气。最喜欢弟弟了，月月小可爱，你难道不觉得老师和学生这2个词听起来很刺激吗？坏笑，坏笑。月月萌萌哒，滚粗呀！谁都跟你一样不要脸，喜欢老牛吃嫩草，连自己弟弟都不放过。鄙视，鄙视。最喜欢弟弟了，嘻嘻，弟弟什么的最棒了。流口水，幸福，幸福。秋秋玩游戏贼溜，楼上的注意点口水，别弄湿衣服，鄙视，鄙视。秋秋玩游戏贼溜，坏女人见色忘友，上次她跟自己弟弟玩游戏都不带我这个资深玩家。月月萌萌哒，冰冰大美女，你跟你家弟弟发展再到那步了？雨天也很好。同问。秋秋玩游戏贼溜，同问。最喜欢弟弟了，也没什么，就是昨晚上我们睡了哦。得意，炫耀，炫耀。雨天也很好。月月萌萌哒。秋秋玩游戏贼溜。第29章，富婆姐姐太霸道了。李若冰的话就跟一颗炸弹一样，在闺蜜群里爆炸了。秋秋玩游戏贼溜，卧槽卧槽。冰冰女神，你不能这样啊！你是女神，不能让凡夫俗子触碰你高贵干净的身子。秋秋玩游戏贼溜，啊啊呀！是哪个瘪犊子敢碰我家女神？我要杀了他！愤怒刀子。月月萌萌哒，坏女人，你怎么能这样？不知廉耻！妈妈说这种事只能结婚后做。脸红，害羞，害羞。雨天也很好，嘿嘿，我朋友让我帮忙问一下，真的会很痛吗？还有睡了之后，你的心情是怎么样的？心里面有什么变化？理性，好奇，好奇。秋秋玩游戏贼溜，冰冰女神，快把那个兔崽子的地址告诉我，我要去杀了他。我的女神不干净了。秋秋玩游戏贼溜，冰冰女神，是不是那个兔崽子兽性大发，然后强迫你的？不要害怕，你勇敢的说出来，我会为你主持公道的。月月萌萌哒，对，妈妈说过，男人都是大灰狼，是下半身思考的动物。冰冰大美人，你要是被强迫了，一定有说出来，我们一定会把犯罪分子绳之以法的。雨天也很好，吃瓜。最喜欢弟弟了啊！
傻弟弟，他没有强迫我啊，我倒是想要他强迫我，可他没这个胆子。我明明是那么娇滴滴且无力反抗的美人，他为什么不敢呢？疑惑。秋秋玩游戏贼溜，月月萌萌哒，雨天也很好，吃瓜，最喜欢弟弟了。还有，昨天是我主动把他拉到我床上的，让他跟我一起睡的。要说强迫，那也是我强迫他。害羞。秋秋玩游戏贼溜，月月萌萌哒，雨天也很好，吃瓜破防了，把那个高冷禁欲的冰冰女神还回来。最喜欢弟弟了，月月萌萌哒，小可爱，你妈妈没说错，这种事的确要结婚之后才能做。抚摸。月月萌萌哒，秋秋玩游戏贼溜，冰冰女神，你什么意思？雨天也很好，冰冰女神，你不会下一秒给我们晒出结婚证来吧？警觉震惊，最喜欢弟弟了，人家现在不是少女，是少妇喽。开心，最喜欢弟弟了，你们还没有给红包哦。李若冰朝群里发了一张图片，图片上是一个小红本本，正是之前和苏晨一起领的结婚证。群里面彻底沉默。几秒钟后，秋秋玩游戏贼溜，刀，给我一把杀猪刀，我要杀这个狗杂种！啊呀，我的女神！月月萌萌哒，这就是少妇吗？怪不得说话那么坏，结婚好可怕，居然把我的高冷女神变成了一个坏女人。我这辈子都不要结婚了，我那么萌，我不要变成一个坏女人。大哭。雨天也很好，还他妈的吃个屁的瓜！快把那个狗杂种的地址发过来，我要把他关小黑屋，让他承受最痛苦的心理折磨。最喜欢弟弟了，姐妹们，你们还没有祝我新婚快乐哦！微笑，和善的微笑。秋秋玩游戏贼溜，等以后见了面，我一定要把这个人贩子的腿打断。月月萌萌哒，等以后见了面，我一定要把这个人贩子的腿打断。雨天也很好，等以后见了面，我一定要把这个人贩子的腿打断。最喜欢弟弟了，别以为这样就可以不用给红包了，快点！期待和善的微笑。群里一阵沉默。秋秋玩游戏贼溜，极其不情愿的发了一个66666的红包。月月萌萌哒，极其不情愿的发了一个66666的红包。雨天也很好，极其不情愿的发了一个66666的红包。最喜欢弟弟了，大家充满爱意的祝福我已经收到了，我一定跟我家弟弟早生贵子，认你们做干妈。沉默。秋秋玩游戏贼溜，为什么结婚证上那个人贩子的照片和名字都遮挡住了？月月萌萌哒，同上。雨天也很好，同上。最喜欢弟弟了，我家弟弟是我的一个人，我不喜欢别的女人惦记他，超级不喜欢。刀子。群里再次沉默。星号。另一边，苏晨从教室回到宿舍后，他从宿舍的小冰箱里拿出一罐冰好的快乐肥宅水，打开罐子，仅是听到里面冒气泡的声音，就让人身心愉悦。喝上一口，啊，爽！苏晨长舒一口气，坐在人体工程椅上，一边喝着快乐肥宅水，一边葛优躺。这就是咸鱼的生活，享受。只是他的身体突然颤抖了一下，后背莫名冷飕飕的，像是有人在诅咒他一样。他好像没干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吧？这时手机震动了，大魔王，小晨晨，姐姐给你发红包，好不好？微笑，和善的微笑。原本还很享受的苏晨，看到消息的那一刻被立刻挺直。他好像明白刚刚为什么后背冷飕飕的了，原来是恶魔在找他。小傻瓜，冰冰姐为什么要给我发红包？大魔王，姐姐高兴。大魔王极为霸道的发了3个66666的红包。小傻瓜，冰冰姐，你给我发这么多红包做什么？苏晨并没有高兴，相反的，他心里面很警惕，总觉得这是别有用心。大魔王，你领不领？小傻瓜，冰冰姐，我不缺钱，你上个月给我转的10万块，我现在都还没有用完。大魔王，我不要你觉得，我要我觉得，立刻领了。小傻瓜，哦，小傻瓜极其不情愿的领了对方的3个66666红包。富婆姐姐太霸道了，她好痛苦，谁能体会到她的痛？苏晨领了红包后，他正想打开电脑来一把吃鸡，手机又震动了，这次是有电话打进来，是一个陌生的电话号码。苏晨接通，喂，您好。一时间没有人说话，苏晨奇怪，然后说道，如果你是推销的，那你找错人了。苏晨正准备挂电话时，电话那边终于是传来一个中年男人的声音，沉稳中带着点着急，请问是苏先生吗？你好，我是华丽传媒的董事长。苏晨笑了一下，挑眉，现在的骗子包装自己的身份都这么高级了，一来就是董事长级别的。苏晨反手就挂了电话。中年男人，华丽传媒，这个名字怎么有点熟悉？挂了电话的苏晨意识到好像有什么不对。星号，一栋宏伟的大厦顶层，辉煌大气的办公室内，一个穿着西装的中年男人愣愣地看着自己被挂断的电话。他一个上市公司老总，生平第一次被人说是骗子和搞推销。
第30章，冰冰姐又在撒狗粮。下午6点多的时候，苏晨在宿舍里换了一套稍微正式一点的衣服，看上去特别有商业精英的范。室友小胖见到苏晨穿那么正式，奇怪地问道：“苏晨，你这个咸鱼也准备去面试工作了？”大学里有上进心的学生，一般到了大3下学期就会开始规划自己未来的工作，也会开始进行简历投递，为自己积累经验。像苏晨他们宿舍的吴敬凯，在大3第1个学期就已经开始为找工作规划了。到了大4，更是面试了很多家公司，目前他已经是面试达人了。宿舍里的另外2人，到了大4这个学期，或多或少也进行了投简历和面试。就只有苏晨跟个咸鱼一样，每天的生活依旧是睡觉、打游戏、睡觉、打游戏，一点都没有上进心。所以此刻看到苏晨换了一套那么正式的衣服，小胖金富贵就觉得特别好奇。苏晨明明是有着校草名号的大帅比，可这家伙的性格却特别咸鱼，特别宅。如果不是有什么必要的事，这家伙都不会出宿舍门的。苏晨满意的看着镜子里的自己，西装革履的他气质变了很多，显得成熟稳重。他对小胖说道：“我不是去面试，小爷我是要去谈一件近100亿的小生意。小胖，你就可劲吹吧。”小胖当然不会相信，在相处的过程中，宿友们也发现了苏晨并不缺钱，他家里条件挺好的，应该是个富二代。就算是富二代，这特么才大4，谁会让你去谈近100亿的生意？哎，这个世界怎么了？说真话都没人信了。苏晨摇摇头，一副看破红尘的样子。快滚吧你！快点面试失败，回来一起录。小胖对苏晨献上自己最真诚的祝福。苏晨出了校门，招手拦了一辆出租车。帅哥，去哪？苏晨说道：“去锦和园林。”锦和园林是京都最有名的园林之一，有着几百年的历史，是京都著名的5A 景区。差不多1个小时的车程，出租车就到了锦和园林。师傅纳闷地说道：“小伙子，你确定要去锦后园林的后山？那里不是景区啊，不对外开放。”“我确定。”苏晨下了出租车后，他此时已经站在锦和园林的后山脚下。锦和园林的后山有一家不对外开放的餐厅，这家餐厅名叫轩阁，是接待国宾级人物的地方。轩阁是会员制，只有是轩阁的会员才能在这里消费宴请，而轩阁的会员入门资格100亿的身家是最低的门槛。轩阁是由京都首富沈老建的，一开始是沈老专门和重要的生意伙伴谈合作的地方。苏晨拿出电话：“王董，我到了。”电话里，中年男人说道：“苏先生，请稍等一下，我现在就过来接你。”苏晨应了一声就挂了电话。他之所以来这里，就是因为华丽传媒的董事长打电话约他在这里吃饭，同时签订股票交易合同。不一会，阶梯的尽头走过来一个中年男人，他步履稍快。中年男人四处看了看，就只见到那站了苏晨一个人。“请问你是苏先生吗？”中年礼貌地询问。面对富豪榜上排名非常靠前的人物，苏晨也没有一点紧张，他沉稳地回答：“王董，我是苏晨。”见苏晨承认了，王许文心中颇感意外。在电话中，他能听出来对方应该很年轻，但是没有想到会这么年轻。他的面容看起来不过20出头，比他那个不争气的儿子还要年轻不少。不过对方虽然年轻，但是气质却成熟稳重，对话显得不卑不亢，有种少年老成的气场。不过也是能一下子拿出将近100亿的资金购买自己手中华丽传媒10%股份的，怎么可能是普通人？王许文虽然是华丽传媒的董事长，但是华丽传媒并不是他的核心产业，他的核心产业是房地产。只是这一段时间，他的核心产业出了一点问题，他需要大量的现金流，才不得不考虑卖出自己手中华丽传媒的股份。他本来以为想要一下子获得这么多现金流，需要花费一段时间才能找到买家。这个世界上拥有资产上百上千亿的富豪并不少，但是手里拥有近100亿现金流的却是不多。王许文看着苏晨，眼中多了一份尊重：“苏先生，这边请。”王成文领着苏晨走上台阶，朝着园林内的轩阁走去。山林之中建起一座别院，明明是身处北方，但是这处别院却是有着秀水兰亭，这分明就是一处小型的苏州园林。轩阁今夜被王许文包了场，只为接待苏晨，可见王许文对苏晨的重视。就在苏晨和王许文走进轩阁时，从轩阁的另一个门走出2道高挑的倩影。这2个女生都是有着国色天香的绝美容貌，只是2人气质不同，一个是温婉型的，如大家闺秀般，另一个却是个冰山美人。那双美丽的眼眸永远都透露出拒人千里的距离感，生人勿近。她的冷漠好似南北极的万年寒冰，永远都不会融化。“冰冰女神，不好意思，我刚才知道轩阁被王叔叔包场了，我们去别的地方好不好？”沈秋秋对着李若冰撒娇，她上前想要抱着李若冰的手臂。“我现在是有老公的人，你不能碰我，不然我老公会吃醋的。”沈秋秋连李若冰的手都没碰到，却被李若冰毫不留情地躲开。明明是清冷的声音，说出的话却是能让人气死。沈秋秋温婉的气质下，她那双美丽的眼睛却显得很俏皮活泼。
他哭腔：“冰冰女神，你那弟弟有什么好的？快跟他离婚了，我包养你。我有什么比不上他的？”李若冰勾起一抹笑：“我家弟弟能让我怀孕，你能吗？”沈秋秋，沈秋秋那张漂亮的小脸一下子就红透了。这就是少妇吗？李若冰忽然看着远方走进轩阁的两道背影，下意识的皱眉。冰冰女神，怎么了？沈秋秋好奇地问。随着他的目光看去，他也看到了两个男人的背影。他一眼就认出，那个秃头的应该是王叔叔，他身边那个看起来好高的男人是谁啊？难道就是今天轩阁的主角，王叔叔专门包场宴请的贵客？听到沈秋秋的话，李若冰这才收回视线。没什么，应该是看错了。他刚刚觉得那个高个子男人的背影好像他家小晨晨，不过转念一想，李若冰就直接否认了，这根本就不可能。王许文曾经可是当过首富的人，哪怕是现在也是富豪榜上的前几，能让他专门在轩阁包场宴请的客人，那一定是身份极高，指不定就是什么拥有亿万身家的商业大鳄。他家傻弟弟咸鱼一只，看来他是太喜欢弟弟了，喜欢到随便看到一个身材类似的背影就不由得想到他。想到傻弟弟，他就下意识的想到昨晚他睡觉时摸自己的身体，那种触碰让他全身像是触电了一样，全身酥麻，怪怪的。可是他并不讨厌，相反的，他还觉得有点舒服。李仙女，你可真色！李若冰不由得微微红了脸。旁边沈秋秋见此，奇怪地问：“冰冰女神，你怎么脸红了？”李若冰回答：“秋秋，才一天没见我家傻弟弟，我现在特别想他，真的好想的那种。”沈秋秋，对方给你撒了一把狗粮。轩阁内，苏晨正准备坐下，忽然觉得后背变得冷飕飕的。从经验上来看，这种情况大概是冰冰姐那个恶魔在诅咒他。第31章，冰冰姐想苏晨了。轩阁最高级的帝王包厢，苏晨与王许文签订了股份转移交易授权书，盖上自己的指纹，签下名字。这一刻起，他就是华丽传媒最大的股东，也算是李若冰的幕后老板了。华丽传媒的股份，王许文之前占了15%的股，但是现在把10%转移给苏晨后，他还剩下5%的股份，虽然只有5%，但也还是华丽传媒的第二大股东。王许文看着苏晨，他一时间也琢磨不透苏晨的想法。苏先生，不知道你对华丽传媒的人事有什么意见？如果苏晨想，那他回去就可以召开股东大会，把董事长的位置交给苏晨。苏晨摇头，他知道王许文在担心什么。王董，我没什么意见，我就是个普通股东，定期吃分红就行了，我不会干涉公司的事务。苏晨虽然是个重生者，但是他也不是全能的，他也就能写剧本，写歌，还有搞点投资啥的。真让他管理一个公司，他可没有这个能力，而且这也不符合他的咸鱼的价值观，躺着收钱不好。再者，他还是相信王许文的能力，他能白手起家，一直都没有掉出富豪榜前10，他自然是有过人之处。苏先生，那就好。听到苏晨说不会干涉公司事务，原本还有担心的王许文顿时轻松了不少。同时，他看向苏晨的目光更是多了一抹欣赏。小小年纪却有这样看待名利的心态，对公司权力毫不留念，此子不简单。王许文又好奇地问：“苏先生，不知你是做什么的？”王许文调查过苏晨，可是任凭他怎么查，都查不到关于苏晨的资料，这说明他身后有强大的力量在保护他的隐私。苏晨倒没有隐瞒：“王董，我目前是个学生。”王许文果真是如他所想，苏晨是某个超级财阀的公子哥。到底是什么超级财阀，能拥有这样的资本？苏先生，轩阁有几道招牌菜，你待会要好好尝尝。王许文转移了一个话题，没有在苏晨的身份背景上继续追问。每个人都有秘密，尤其是在商业上，你打破砂锅问到底，只会造成对方的反感。生意场上与人交往，讲究的是一个度，要让人觉得和你交谈不会感到任何的不适。好的，那今晚上就多谢王董的招待了。苏晨的谈吐作风落落大方，不拘束也不紧张，一点也没有这个年纪该有的急躁，这让王许文更是觉得此子真的很不简单。这让王许文不由得想到了自己那个败家儿子。他那败家儿子要是有苏晨一半的成熟稳重，他就烧高香了。他这段时间已经嘱咐过那个败家儿子了，让他最近不要惹事，如果他敢给自己惹麻烦，铁定得抽他几马鞭。王许文忽然提议：“苏先生，如果不嫌弃，你我兄弟相称如何？你可以喊我一声王哥，我喊你小苏兄弟。”苏晨明白，王许文这是想通过称呼拉近和自己的关系，他这是在对自己示好。那以后就请王哥多多照顾我这个弟弟了。苏晨也是瞬间改口，能结识王许文这样的商业大佬，对于苏晨来说自然也是一件好事，这就是人脉的积累。苏晨的爽快干脆让王许文很是赞赏。饭局刚进行到一半，苏晨放在桌子上的手机震动了一下，他看了一眼，大魔王小晨晨，你今天晚上回不回来啊？苏晨打字，根本不用思考。小傻瓜，冰冰姐，
我今天晚上不回来了，我要在宿舍里面睡，我明天还有课。他是疯了才会过去，从楼上跳下去，就算是死外边，他也不会回去的。他现在得冷静冷静，总觉得越和冰冰姐朝夕相处，他的那个病会越来越严重。他真的太勾人了，偏偏他好像还没有自知之明，撩人而不自知。大魔王，小晨晨，今天晚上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肚子好痛，家里面只有我一个人，我好害怕。大魔王，小晨晨，我感觉我快要疼死了，算了，你不用过来了，我也不好麻烦你，就让我自己一个人疼死了算了。小傻瓜，冰冰姐，我现在就过来。苏晨放下手机，他立刻从椅子上站起来，他的动作幅度很大，把一旁的王许文吓了一跳。小苏兄弟，怎么了？难道是不满意这里的菜品？王哥，非常不好意思，我今天有点急事得先走了，改日有机会我再宴请你，这次真的不好意思。苏晨知道大概率冰冰姐那个恶魔是在说谎，其实就是单纯想骗他过去给他做牛做马，但是万一是真的呢？王许文见一直都表现得成熟稳重的苏晨，此刻脸上却藏着几丝着急，他也没有强留。那好，改日为兄再请小苏兄弟好好的吃一顿。王许文又说道，小苏兄弟，我看你没开车，我待会让我司机送你回去。那就麻烦王哥了。苏晨倒是没有拒绝，这里也的确不好打车。王许文摆摆手，爽朗的笑了笑，没事没事，你我之间都是兄弟，如果这次没有小苏兄弟帮忙，你王哥我也要头疼一阵子。两人说笑着走出包厢，来到了轩阁的院子。正要走到阶梯时，从外面走过来一群人，为首的是一名穿着唐装的白发老人，那老人手里握着一根龙首拐杖，看着就气势不凡。王许文见到这名老者，立刻过去问好，沈老，你怎么来了？这唐装老人正是帝都首富沈正富，在帝都可谓是权势通天的存在。沈正富笑了笑，老啊，我听说你今天包下这里，宴请了一个贵客，我刚好在附近，就想着过来看看。沈正富的笑容显得很慈祥，看上去的第一眼给人感觉就是一个没什么架子的老人家，但是这都是错觉。沈正富现如今70多岁了，可他依旧是把首富这个位置做得稳稳当当的，他怎么可能是个普通老人？王许文听到沈正富的话，他当然知道这只是一个借口，沈老肯定是专门为苏晨而来的。毕竟像苏晨这样能拿出100亿现金流的人物，就算是沈老也是想要认识的。小苏兄弟，借用你一点时间，给你介绍一位老人。王许文也乐意做一个顺水人情，把苏晨介绍给沈老认识。苏晨也注意到了这位老者，就算是王许文对他也是十分礼貌。沈老，这位是苏晨小兄弟，是我刚刚结交的兄弟。苏晨也礼貌地问好，沈老好。就算是不介绍，他也知道这位老者的身份是谁。在这帝都，能让王许文唤一声沈老的，除了帝都首富沈正富，还能有谁有这个资格？沈正富苍老的眸光一亮，认真地打量起苏晨。王许文这样介绍，那便是在为这个小年轻站台。显然这个年轻人已经得到王许文的认可。不错不错，这小伙子外貌出众，更难得的是他拥有沉稳的气质，宠辱不惊，不卑不亢。他已经很少见到如此年轻就这样出色的年轻人了。小伙子，初次见面，我也没什么礼物送给你，这是我轩阁的至尊会员卡，算是我的见面礼。沈正富递过去一张暗金色的卡片，上面的五爪金龙栩栩如生。这张卡片一出，周围的商业大佬们彻底震惊了，惊奇地看着苏晨。这个年轻人他到底是何身份，居然能让沈老送出轩阁的至尊会员卡？要知道轩阁的至尊会员卡，整个华夏国能拥有这种卡的人不超过10个，这是身份的绝对象征。这种至尊会员卡，就算你有1000亿身家都不一定有资格拥有。想得到这种卡，必须得到沈老的认可。可现在沈老居然把这样一张卡送给了一个初次见面的年轻人，着实是让人震惊。苏晨对这种卡了解不多，但是从那些人的表情上，他也能看出来这个卡很牛逼。他倒也没有拒绝，多谢沈老。这个时候要是拒绝，那就是自己不识抬举了。见苏晨接了卡，沈正富满意的点头，脸上露出赞赏，不错不错，年纪轻轻就气度不凡，我华夏真是人才辈出。他敢接这个卡，那便说明他有接这个卡的底气。老王，小苏，你们这是用餐结束了，要不再陪我这个糟老头子喝几杯？沈正富提议，想多了解了解苏晨这个年轻人。沈正富这番话更是让旁边的商业大佬们羡慕不已。这可是沈老亲自坐庄啊，这个年轻人的牌面也太大了。沈老，不好意思啊，我现在有急事，恐怕不能一起喝了。苏晨犹豫了一下，他还是选择了婉拒。冰冰姐的情况还不知道怎么样。沈正富微微一愣，他倒是没有想到苏晨居然会拒绝自己。随后他笑了笑，小兄弟，你有急事，那我们改天再喝。苏晨也接受道，好，到时候我会自罚3杯，跟沈老还有王哥赔不是。苏晨虽然是个咸鱼性格，但也不代表他不会为人处事。
他只是懒而已。苏晨跟着王许文的司机一起走下台阶，朝停车的位置走去。身后那帮跟着沈正富身后的商业大佬们，此刻完全是看傻了，居然有人拒绝了沈老的邀请，这个年轻人了不得啊！苏晨的初次亮相，便是惊艳了一众商业大佬。星号在回别墅的路上，苏晨坐在劳斯莱斯内，他立刻给李若冰打电话，可是他接连打了几通，李若冰根本不接，也不知道是不是疼得接不了电话了，这让苏晨更是担忧。他对司机说道：“师傅，能不能再开快一点？”苏晨的脸色从未如此凝重。而此时，别墅内，李若冰他双脚踩在沙发上，膝盖弯曲，背靠在沙发，非常轻松悠闲的姿势。他洁白的膝盖处摆放着一本厚厚的相册，他此时正津津有味地翻看相册，手机也故意调成了静音。李若冰翻看照片，不时看向窗外，眼中出现急躁的情绪。她贝齿轻咬着嘴唇，那幽怨的模样像极了在等待老公回家的怨妇。傻弟弟怎么还不回来？他不会不回来吧？他赶，他要是赶不来，这辈子他都不理他了。不，他要是赶不来，那他就把他抓回来，用铁链把他关在房间，再也不允许他出去。他真的是搞不懂了，为什么家里有他这么一个温柔体贴的美娇妻，傻弟弟怎么还不愿意回家啊？好想他，怎么办？面对这样空旷的别墅，只有自己孤零零的一个人，他只觉得寂寞空虚了。不一会，李若冰听到别墅外面有了动静，他脸色一喜，接着他将膝盖上的相册扔到一旁，光着脚丫子从沙发上跳下来。他跑到洗手间，打开热水，用热水浇了浇自己的额头还有脖子，伪装成出汗的样子。同时他伸出手掌揉了揉自己的小脸蛋，那张白净漂亮的小脸蛋瞬间被揉红了，看上去惨兮兮的。他快速地跑回到沙发上，躺下，他用手捂着肚子，整个人的气场一变，变得非常脆弱痛苦。疼，好疼，呜呜！他低声地嘤咛着，像极了一只受伤的小动物，躲在沙发的角落里瑟瑟发抖，是那样的孤独，仿佛是被全世界抛弃了，可怜兮兮的，只是看一眼就让人心疼得支离破碎。苏晨打开别墅的大门，当看到这一幕时，他的心脏像是被什么东西狠狠地刺了一下。第32章，冰冰姐奇怪的想法。平日里的李若冰永远都是一副高冷的模样，她的气场很强大，哪怕她只是面无表情，没什么凶狠的眼神，依旧是有一种莫名的压迫感。她好像是没有弱点，是个女强人加恶魔，一个眼神就能让她心脏狂跳。但是此刻的她捂着肚子蜷缩成一团的模样，真的是像极了一只受伤的小动物，没有一点安全感的。她身上那一层防御的冷刺全部被折断了，她是那样的柔弱，仿佛是瓷娃娃一样，轻轻一碰，她整个人就碎了。苏晨走过去，他忽视掉心中不断刺痛的感觉，在他旁边蹲下，言语着急地询问道：“冰冰姐，你怎么样了？怎么疼得这么厉害？”李若冰听见苏晨的声音，他像是因为太虚弱了，待苏晨走到他身边了，他才发现他的存在。他转过身来，以往清冷如霜的嗓音，此刻却是弱得不行。“小晨晨，你终于来了，我还以为你不管我的死活了。”这话说得委屈极了。这句话让苏晨忍不住心生内疚，像是有硫酸滴进了心脏里，他那一颗心脏很酸涩，顿时觉得自己是干了什么罪大恶极的事一般，充满负罪感。他刚刚居然还在怀疑冰冰姐是在欺骗他，是在故意说谎引诱他回来，他怎么能把冰冰姐想那么坏？冰冰姐，我没有说不回来，你那里疼你跟我说，就是肚子疼。李若冰转身看着苏晨，那双美丽的眼眸蓄满了水雾，像是下一秒就会有眼泪流出来，特别的脆弱凄惨。冰冰姐，你脸怎么那么红？我看看你是不是发烧了？苏晨将自己的手掌放在李若冰的额头上，发现温度是偏烫的，感觉像是有点发烧了，而且他额前的发丝都被汗水打湿了。他出了那么多汗，肚子肯定很疼吧？冰冰姐，你是这里疼吗？苏晨伸手按了按李若冰平坦的腹部，哪怕是隔着一层薄薄的衬衫，也能感受到一片柔软和温暖。是肚子疼。李若冰红着脸，气若游丝地说着，那双眼眸此刻有些闪烁，不敢去看苏晨，耳根子也红透了。傻弟弟就这样摸他的小肚肚，他的身体被男人碰了，不干净了。他是不是故意的？是不是看他现在很柔弱，所以才故意这样欺负他？既然要欺负他，那为什么不得寸进尺一点呀？他又不会说什么。苏晨此刻紧皱眉头，在思考怎么样处理目前的情况，所以他并没有注意到李若冰的小情绪变化。见他脸那么红，也只当他是因为疼痛太难忍受了。冰冰姐，我扶你坐起来，我给你揉揉肚子，或许就不疼了。苏晨说着，他在沙发上坐下，将李若冰的身子慢慢扶起来，并且让她靠在自己怀里坐好。她的身子真的好柔软，像是没有骨头似的。她的后背与自己怀抱接触的那一刻，苏晨感觉自己的心脏像是停止跳动了一下。她身上的幽香侵占他的鼻腔，这种香味舒服极了，
同时又显得很神秘，勾着人的魂。阮玉在怀，苏晨此刻却没有那方面的坏心思。冰冰姐都那么疼了，她要是还对她有什么坏想法，那她苏晨和禽兽有什么区别？李若冰靠在苏晨怀里，听着他说要给自己揉肚子，他心里没由来的一慌，觉得害羞极了。这算不算是亲密接触？小晨晨，这样揉肚子真的会好吗？虽然觉得害羞，可是李若冰心里面还是隐隐期待的。而且万一这是傻弟弟故意找借口想跟他亲密接触呢？他要是拒绝了，那会不会伤他的心？苏晨也不确定，应该可以，我们试试。苏晨以前小时候有一次他的肚子疼得厉害，他的母亲就是用手给他揉肚子，没一会肚子就真的不疼了，非常神奇。那小晨晨，你把你的手放上来吧。李若冰此刻面红耳赤，羞羞答答的，她轻咬着嘴唇，模样看着超级欲，刚刚差点就演砸了。好在他是背对着苏晨，苏晨看不到他脸上的表情变化。苏晨咽了咽口水，他能感受到自己的心脏在狂跳。他试探地问冰冰姐，那我摸喽？李若冰声细如蚊，小晨晨，你摸吧，我不会怪你。苏晨总觉得那里不对劲，得到李若冰的同意，苏晨也不再犹豫什么，将自己的手掌放在李若冰的小肚肚上，隔着一层薄薄的衬衫，用力轻缓地揉着她的肚子。她的肚子真的没有一丝赘肉，非常平坦柔软，在苏晨揉她肚子时，难免会让她的衬衫移动，一截雪白纤细的小蛮腰就那么映入眼帘，那性感劲爆的马甲线，美得让人移不开眼。李若冰的魔鬼身材不是那种自然瘦下来的，而是有经过锻炼的，这样的肌肉线条更有视觉冲击感。冰冰姐，你现在感觉好了点没有？苏晨找了个话题，想要分散自己的注意力。好像是好一点了。李若冰的嗓音听上去依旧是柔柔弱弱的，像个娇滴滴的美人儿，特别虚弱，像是走一步就能累到喘气的那种。苏晨继续用手给她揉着小肚肚。冰冰姐果然是疼得太厉害了，她太虚弱了，不然若是正常情况，自己这么揉她的小肚肚，这样蹂躏她，她非得一拳把自己打残不可。如果冰冰姐正常情况下也是这样柔柔弱弱的，那她敢保证这个世界没有哪个男人能抵挡她的魅力。不过就算冰冰姐是个冰山美人，也很少有人能抵抗她的魅力，当然她苏晨除外。冰冰姐现在好多了吗？揉了几分钟后，苏晨问着。好一点了，可还是有的疼，你再揉揉吧。李若冰气若游丝地说着。傻弟弟的怀抱好有安全感，他身上的阳刚之气好好闻，他的身体好硬好烫，他觉得他整个人都要融化了。苏晨又揉了一会儿，他见着怀里的李若冰很安静，也没一开始那么疼痛的样子了。冰冰姐，这下子不疼了吧？那我就不揉了。苏晨说着便要停手，李若冰却是忽然伸手将他的手掌按住，再揉一下。苏晨，他的手掌很软很温暖，按着自己手掌的时候，那种肌肤的接触感舒服极了。李若冰没有什么想法，他就是单纯的想在他怀里多待一会，他喜欢这种感觉。傻弟弟是真的长大了，他的胸膛已经强壮到可以让他依靠了。他窝在他怀里，能稍微的感受到一点硬度，有凸起的小块块顶着他敏感的后背。原来弟弟也有腹肌呢，也不知道傻弟弟有几块腹肌，他好想看，好想摸。第33章，他身材真好。傻弟弟的腹肌肯定很好看吧，应该会很性感吧，他会流，嗨嗨，好想看。傻弟弟之前在浴室都把他的身子看光了，他要是不看回来，那他不是亏了，他只是不想亏而已。他李若冰是个小仙女，他才没有那么色呢。而且傻弟弟昨晚上也摸了自己的身体，虽然他看上去是睡着了，是无意中摸的，但是万一他是故意的呢？他不摸回来，那他李若冰不是亏大了？哼，他才不做亏本买卖呢，要看回来，要摸回来。这个想法就像是一条邪恶的蛇，在不断的给李若冰洗脑，勾引他去偷尝禁果。李若冰忍不住了，他伸出自己的手，缓缓朝着苏晨的腹部移动，钻进衣服里，他摸到了他的腹肌，真的好硬。而此时腹肌被女人柔软温热的手掌摸到的那一刻，那种来自异性的触碰感如一道电流，让苏晨整个身体都酥麻了。苏晨的身体也是一震，他不可思议地看着怀里的李若冰，他缓缓开口，尽量让自己的声音冷静下来。冰冰姐，你做什么？他的小手正在自己的衣衫里触碰着他的腹肌，而此时李若冰已经没有一点高冷女神范，她那张绝美漂亮的小脸粉红一片，那双往日里冷若冰霜的美眸此刻也是流转着痴迷羞涩的光芒，像是初尝禁果一般，刺激又兴奋。哇哇！傻弟弟的腹肌真的好硬，如同钢铁一般，温度炙热，摸上去的手感真是好舒服呢。那滚烫的热量仿佛是要把他的手掌灼伤了一般，他的心脏在狂跳，刺激却又让人跃跃欲试。
李若冰又忍不住多摸了一下，反正摸都摸了，不能亏。苏晨整个人完全僵住了，他的眸光很沉，嗓音也变哑了一些。他伸手在自己衬衫下抓住了李若冰那只调皮捣蛋的小手。冰冰姐，你做什么？苏晨艰难地咽口水。我……李若冰被抓包了，他也一下子从陶醉痴迷中醒过来，然后他那张脸更红了，像是要滴血一般。天哪，李若冰，你这个大美女都干了什么呀？你怎么就真的摸了？一向能保持冷静理性的李若冰遇上这种情况，他也是完全乱了阵脚，那一颗心脏狂跳，像是要从嗓子眼里蹦出来。哦，多克，冷静冷静，李若冰，记住你是个演员，人生如戏，你现在就是自己人生里面的女主角，稳住。李若冰想起来了自己曾经看过的一本书，那本书的名字是《演员的自我修养》。想起书上的内容，他原本紊乱的思维渐渐地变得冷静了。虽然李若冰那张漂亮的小脸蛋依旧很红，但是那双美眸中的神色已经没有一开始那么慌张了。小晨晨，我在干什么？你不知道吗？李若冰忽然转身，他骑在苏晨的腿上，正对着苏晨，一双眸子居高临下地盯着苏晨。他的嗓音听上去很冷静，他此时像极了不可一世的女王陛下，正在调戏他的男宠。李若冰眸光极其撩人，他此刻心里很期待。他是一个无懈可击的演员，他还是一个重生者，他的心理素质无比强大。他很期待看到傻弟弟被自己调戏后露出害羞的表情。傻弟弟这么帅，他要是脸红害羞了，那肯定迷人极了，好想看到。哼，小色狼，你就等着害羞吧，快点臣服在你冰冰姐的石榴裙下吧。被李若冰这般直勾勾的盯着，苏晨心里面那乱成一团，他竟是有些不敢和他对视。冰冰姐，我不知道你要做什么。苏晨眸光闪烁，此时李若冰就垮坐在他的腿上，正对着他，这个距离很近，让他全身的细胞都敏感无比。他那张迷人精致的脸近在眼前，是那样的有视觉冲击力。他美丽的脸颊像是剥了壳的熟鸡蛋，雪白又透着红润，散发着诱人的香味，让人馋得不行，恨不得咬上一口。苏晨盯看着，那深邃的目光越来越暗沉。该死的，他的病情好像加重了，再这样下去估计直接晚期了。冰冰姐，她这是在做什么？是在勾引他，调戏他，捉弄他？是的，一定是这样。这又不是第一次了。冰冰姐这个恶魔的心灵从小就是扭曲的，以玩弄他获得快感。他肯定是想调戏自己，看自己手足无措，对他害羞样子。如果他害羞了，他肯定会取笑自己，说自己一个男人居然被他一个女孩子调戏到害羞。这是恶作剧，不是什么女生因为喜欢这个男生，所以才要故意挑逗他。苏晨，稳住！心里面这般想着，因为凭借着不想被调戏成功的执念，苏晨也慢慢的冷静下来了。他此时也有了勇气，直勾勾地看向李若冰，两人的视线中在口中碰撞，一瞬间仿佛是在空中产生了火花。苏晨眸光坚定，这不是爱情的火花，这是战斗的火花，这是一场战争，一场关乎男人尊严的战争。苏晨就这么直直地和李若冰对视，他的眸光深邃，充满了炙热滚烫的战意。原本还能保持冷静，维持一种优势心理的李若冰被苏晨这么盯着，他的心又开始变得乱糟糟了。糟糕！傻弟弟的目光好炙热，那双深邃黝黑的眼眸仿佛是宇宙黑洞一般，要将他整个人吸进去了。他此时的眼神就像是一头狼，恨不得吃了他一样。他现在是不是想把他扑倒？他还没做好心理准备啊！他的视线好炙热。李若冰慢慢的低下了脑袋，不敢去看苏晨的视线了。李若冰害羞了。小晨晨，我就是想检查检查你的身体，看看你最近有没有偷懒，有没有在锻炼身体而已。李若冰羞红着脸从苏晨的身上站起来，他目光闪躲。怎么办呀？待会傻弟弟要是兽性大发，把他扑倒了，他要不要反抗？不对，傻弟弟要是强行扑倒自己，那也是没有办法的，他只能承受。他这么娇弱，根本就反抗不了。第34章，流鼻血了。李若冰在旁边的沙发坐下了，他一副等着被欺负的样子，特别柔弱。而苏晨在李若冰从自己身上移开时，他紧绷的身心终于是放松了不少，这种煎熬终于结束了。还好他稳住了，没有闹出笑话，没有让冰冰姐这个女恶魔的阴谋得逞。刚刚就差那么一点，如果李若冰再晚几秒钟从他身上移开，他真的会控制不住自己，化身为禽兽，对冰冰姐做坏事的。还好，他苏晨真的太厉害了，这场战争是他赢了。苏晨心里很高兴。而此时坐到另一张沙发上的李若冰，她软软地靠在沙发上，装出一副娇艳欲滴且无力反抗的模样。可是她等呀等，却见着苏晨依旧坐在沙发上不动，根本就没有要来欺负她的意思。见到苏晨的不为所动，原本还有些羞答答的李若冰心里面顿时就不爽了。傻弟弟
为什么不来欺负他？还是说是他的魅力不够？意识到这一点，李若冰的心情糟糕极了，他瞬间变得冷漠。苏晨过了半晌，等自己心脏的跳动正常一点，他才开口询问：冰冰姐，你肚子还疼吗？面对苏晨的询问，李若冰瞪了他一眼，很是烦躁地骂道：关你屁事，臭弟弟！苏晨，好吧，看来是不疼了。女恶魔又回来了。李若冰走到苏晨面前，气场凛然地看着他。苏晨，站起来。苏晨疑惑，李若冰不耐烦地挑眉，冷冰冰的模样，超级凶。站起来，衣服掀开，让姐姐我检查检查你的身体，看看你最近这段时间有没有好好锻炼身体。他一定要看，他才不是什么因为色，他只是不想亏。好吧，他就是色，但是色自己的老公又没有什么问题。哼！苏晨被李若冰的话吓到了，他这是要干嘛啊？让他撩衣服？他想对他做什么？见着苏晨奇怪地看着自己，李若冰再怎么说也是个女孩子，被这样盯着她有些不自然，就跟有火在脸上烧。她解释道：小晨晨，你想什么呢？我就是单纯的想检查你的身体，看看你这段时间有没有好好的在锻炼身体。接着李若冰眸光一冷，以凶悍的气场掩盖自己的害羞。小晨晨，你不会忘记了我之前跟你说的话吧？那眼神充满了杀气。苏晨浑身一冰，大脑快速转动，他立马就想起来了。前一段时间李若冰的确是让他好好的锻炼身体，说他的身体太弱了。他还给他做了一张训练的计划表，要他每天认真训练，说每隔一段时间会检查他的成果。他让自己的锻炼身体，肯定是觉得自己身体挨揍程度太低了，所以才让自己好好锻炼身体，肯定是为了能更好的折磨和玩弄自己，不至于他稍微一玩就把自己给玩坏了。这个坏女人！之前苏晨那么懒，超级咸鱼，他连起床都觉得累的一个人，根本就不可能去训练身体。原本还在担心等李若冰检查的时候要怎么糊弄过去，但是现在喝了体质增强药水的他，自然就没有这个担心了。昨天换衣服的时候，他就已经看过自己现在的身材，模特型男级的身材，穿衣显瘦，脱衣有肉。回忆起这件事后，苏晨就莫名的松了一口气。刚刚他还以为冰冰姐要他脱衣服是要对他做什么呢？他刚刚在想什么？冰冰姐是大明星，是无数人心中的女神，她的性格还那么高冷，她怎么可能会想占自己便宜？她怎么可能是女流氓？苏晨觉得自己的想法太龌龊了，虽然冰冰姐经常折磨他，但是他也不该把她想那么坏。小晨晨，你没有听见我说话吗？我让你掀衣服，让姐姐我好好的检查检查你有没有偷懒。见着苏晨迟迟没有动静，李若冰烦恼极了，她冷着脸，非常义正言辞地说着，像极了要检查作业的老师，并且是非常严厉的那种。见着李若冰恼怒的样子，苏晨以为他是觉得自己没有听他的话锻炼身体，所以他生气了。他急忙站起来，非常自信地说道：冰冰姐，我最近有好好锻炼身体的，你别生气。听见苏晨的话，李若冰漂亮的小脸蛋闪过一丝不自然。他当然知道他最近有好好的锻炼，他刚刚都摸到腹肌了，还那么硬。我看看。李若冰朝着苏晨走过去，他尽量让自己保持冷静，然后直接动手，亲自把他的衬衫掀开。他的动作有点急，像是有点急不可耐的样子。只是苏晨没注意到，苏晨的衬衫被他这么一掀，他充满力量的腹肌就这么暴露在了李若冰的视线之中。李若冰强装冷静的目光在这一刻看呆了。苏晨露出赤裸的腹部，他白皙的肌肤泛着微光，肩宽腰窄，8块腹肌，标准的型男身材。他的肌肉不是那种喝蛋白粉喝出来，夸张的很厉害的那种，一看就知道这是经过刻苦的锻炼，挥洒汗水才有了这么一身肌肉，很精瘦有力。随着他呼吸，那8块腹肌缓缓滚动，形成一条条硬朗的肌肉线条，呈现出一种野性十足的美感。李若冰的视线往上，便见着苏晨英俊的脸庞，剑眉星目，立体的五官如雕刻般精致。他的眸光深邃迷人，真的是帅气又有魅力。为什么一个男人能那么帅？他真的好迷人啊！怎么办？他的身材真的好缠人。李若冰只觉得大脑一片空白，感觉直接脑缺氧了一般，整个人都有点晕乎乎的。见着李若冰像是被自己惊艳到了，苏晨得意无比。他笑着说道：冰冰姐，你交给我的任务我都有好好完成了，你看看我的身材满不满意？看吧，李若冰这小妮子都被自己的好身材给看懵了，这种感觉好爽。李若冰收回视线，她颇为傲娇的冷哼了一声：切，一般般而已。然后李若冰便快步离开，她感觉自己身上要有什么流出来了，这里不能待了。冰冰姐，你去哪？苏晨得意地问。洗手间。李若冰的嗓音很凶，像是气急败坏的样子。苏晨心中更爽了，他是被自己好身材惊艳到了吧？他是喜欢自己这种身材吧？想到李若冰喜欢自己的身材，苏晨心中顿时成就感满满。李若冰小跑着来到了洗手间，他直接将门锁上，然后身体靠在门后，他像是被抽走了所有的力气，全身酥软无比，
他觉得自己都要化成水了，鼻尖传来一阵热流。李若冰伸出手摸了一下，拿到眼前一看，他那纤纤玉手上粘着一抹红色的血液，他流鼻血了。啊呀！他室友让傻弟弟注意锻炼身体，因为之前看着他太瘦弱了，体力和持久力好像不是很好，所以为了以后的夫妻生活，他就提前让他去锻炼身体，让他变得强壮一点。只是他没有想到，他居然那么认真锻炼了，他还把自己的身材练得这么完美。傻弟弟就那么听他的话，就那么喜欢他，他那么刻苦的锻炼身体，是不是对他有什么坏心思？怎么办呀？傻弟弟的身材真的好强壮有力，这以后他这娇滴滴的身体真的能坚持得住吗？也不知道想到了什么画面，李若冰那张漂亮脸红透了。傻弟弟，你就可劲的练吧，这么强壮有力，以后把你冰冰姐折磨坏了，心疼的还不是你。李若冰那双水汪汪的眼眸，此时媚眼如丝，痴迷且羞涩，小脸最红，这一幕美极了。第35章，冰冰姐一拳将沙包打爆。李若冰在洗手间待了一会，将鼻血止住后，她看着镜子里妩媚动人的自己，她忍不住自言自语：冰冰仙女，你长这么好看，傻弟弟他肯定会喜欢你的。李若冰眼中露出自信的光芒。从洗手间出来后，李若冰还是觉得身体燥热无比，像是有一股力量憋在身体里，无法得到有效的释放。小晨晨，陪我去练拳。李若冰必须得做点什么，将憋在身体里的力量发泄出去，要不然她怕自己忍不住会对傻弟弟下手的，会憋坏的。听见李若冰的话，苏晨下意识的皱眉，非常惊恐。啊，冰冰姐，你要练拳啊？陪李若冰练拳，那可是一件苦差事。李若冰幽怨的瞪了一眼苏晨，废话，快点来。这傻弟弟，他就是想跟他待在一起而已，他怎么就不明白？好吧，苏晨只能心一横，跟着李若冰来到了别墅里的健身室。健身室内摆放着各种先进的健身器材，在健身室的中间还有一个小型的擂台，擂台中间悬挂着一个黑色的沙包。你就在旁边看着吧，我自己打沙包练练。李若冰觉得今天的自己会有点暴躁，他怕要是让傻弟弟陪练，他可能会忍不住一拳头把他打死的。听见李若冰说不需要自己陪练，苏晨顿时松了一口气。拳套，苏晨将一旁的拳套拿起来，李若冰将自己双手伸到他面前，他的手看着很小巧，握紧拳头时也是白白嫩嫩的，看起来软乎乎的一团，像是没有一点力。但是苏晨知道这只是错觉，不需要李若冰说什么，多年的陪打经历，在李若冰伸手过来时，苏晨就自觉地将他手腕上的发带取下来，然后给他戴上套。是戴上拳套，拳套看着粉粉嫩嫩的颜色，像是没有一点杀伤力。苏晨认真将拳套绑好，确保拳套不会松落，伤到李若冰。喏，扎头发。李若冰转身让苏晨给他扎头发，他此时是秀发披肩，待会要打拳会很不方便。一般他练拳时都会把一头乌黑柔顺的秀发扎成马尾。苏晨将李若冰的秀发抓在手中，再用手中的黑色发带将她的秀发一把捆起，扎了一个高马尾，露出一双晶莹剔透的耳朵，特别好看。那张绝美的小脸蛋，五官显得精致了，真的超级美。扎马尾的她，气质显得干净利落，很是英姿飒爽。苏晨看了一眼，不由得嘀咕：真好看。李若冰正在系鞋带，没有听清楚苏晨说了什么，只是听得迷迷糊糊的。他嗓音很冷：小晨晨，你刚刚在自己嘀咕什么？他好像听到了，他刚刚在悄悄地说他很可怕，气死本仙女了。苏晨以为自己的话被李若冰听见了，他不会误会自己对他有什么坏想法吧？苏晨的目光有些闪躲：冰冰姐，我没说什么。见着苏晨目光闪躲，这是一种心虚的表现，让李若冰更是确定了，他刚刚就是在骂自己。好你个傻弟弟，我那么喜欢，对你那么好，给你占便宜，给你吃豆腐，你居然还骂我，生气！李若冰心中的积攒的怒气快要控制不住了，他弯腰走进擂台，悬挂在擂台上的沙包有着80磅左右，是专业拳手训练同款，质量非常好的那种。沙包又黑又粗，李若冰纤细的身体在旁边就显得很娇小玲珑，有一种明显的对比，显得她更柔弱了，像是一拳打出去，她柔弱的身体都会被沙包荡回来的力给震飞好远的那种。苏晨却是默默地退远了些，同时心中奇怪，冰冰姐不要她陪练，那她让自己跟过来干什么？正疑惑着，李若冰有了动作，一拳朝沙包打了过去。明明是一个娇滴滴的美人儿，可是她出拳的动作却是凌厉霸道，可谓是虎虎生风。轰轰轰，她的拳头如雨落一般打在沙包上，空气仿佛被震起了涟漪，每一下都很有力。苏晨在旁边听着沙包被打的声音，后背冷飕飕的，这一拳要是打在人的身体上，那不得骨头都给你打断，恐怖如斯。苏晨突然悟了，他想明白了，为什么冰冰姐要让他跟着一起来，这是威慑，这是在警告他，如果他敢不听话，他的下场就跟着沙包一样。
好狠毒的女人。不过就这点程度，是吓不倒他苏晨的。他如此现如今可是喝了体质增强药水的男人，他如今的身体强壮程度，可以和一只野牛相提并论。苏晨眼中自信无比，他继续享受着。该说不说，看这样身材火辣的美人打拳，真的是一种顶级享受。婀娜多姿的身材，随着他的每一次挥拳，他身上的某个部位就会晃动一下，刺激着男人的眼球。他更是香汗淋漓，打湿了额前的秀发，汗水也打湿了白色的体恤衫。雪白如玉的肩，那2根黑色的细带紧紧地勒着那细嫩的肌肤，冲击感超强，特别刺眼。体恤衫、超短牛仔裤，冰冰姐的身材真火辣。不过她只有在家里才会穿得这么火辣凉快，在外面她都穿得很保守端庄，不怎么露肉。哪怕是去参加圈内的晚宴，她穿的礼服也是很保守，就是连雪肩都不露的那种，走的是优雅高贵的风格。和那些争奇斗艳、想尽办法怎么才能减少布料的女星们比，李若冰反而成为一股清流。当然了，虽然李若冰穿着很保守，但是她的气质和颜值真的太完美了。在晚宴里，哪怕她很冷漠，也不说话，她依旧是最耀眼的那个，是各大媒体的封面人物。没办法，在娱乐圈这种地方，比的就是脸和身材。冰冰姐真的好美啊！这以后谁要是娶了她，那个男人肯定是最幸福的。该说不说，李若冰长在了苏晨的审美上，身材和脸蛋完美符合他对女生的幻想，或者说苏晨的审美就是按照李若冰的长相形成的。糟糕，他的病越来越严重了。就在苏晨胡思乱想的时候，擂台之中，只见李若冰用力地打出一拳，轰的一声，那个悬挂在擂台中间足足有80磅的沙包，用很紧实的复合纤维制成的沙包直接是炸开了。这沙包的硬度，就算是专业拳击手都不能打爆，如今却被李若冰这么一个看着娇滴滴的大美女打爆了。见着这非人类的一幕，苏晨的身体也是一激灵，那些对李若冰乱糟糟的想法瞬间给吓没了。他还敢肖想冰冰姐，不要命了呀！虽说他喝了体质增强药水，是强壮如牛，但是看着这情况，冰冰姐恐怕连牛都能一拳打死。这一拳要是打在他身上，后果不敢想象。第36章，冰冰姐抱抱。苏晨不得不承认，李若冰这个恶魔吓唬人的手段非常成功。他此时转身就想溜了。苏晨，你去哪？只是他刚转身，李若冰那性感好听的声音就响起了，明明是超级悦耳的声音，但是在苏晨听来却跟恶魔索命一般。苏晨身体一僵，知道自己这是逃不掉了，只能转身对着李若冰露出一抹笑容。冰冰姐，我想去给你拿水，我担心你会口渴。李若冰用戴着拳套的手指了指旁边，奇怪地说道：小晨晨，这里不是有水？冰冰姐，那个苏晨尴尬地笑着，我没注意看。李若冰倒是也没再说什么，他看着已经爆开的沙包，脸上带着点意犹未尽，他不开心地说着，这沙包质量也太差了，我都还没怎么用力就直接爆了。苏晨还没怎么用力，恐惧加深。这沙包是苏晨跟着李爸爸一起去买的，这已经是市面上最好的沙包了，人家的宣传语说，这沙包就算是被牛撞10000次都不会爆。这小妮子真的是天生神力，偏偏她还长得甜美清纯，看着弱不禁风的样子，是那种光看长相就会让人觉得打她一拳她能哭好久吧。可实际上是，她打你一拳你不会哭，因为你会直接暴毙。李若冰从擂台走下来，苏晨到擂台旁边给她接住。小晨晨，我渴。李若冰走下了擂台，坐在一旁的凳子上对着苏晨说。她此时虽然是香汗淋漓，但是她并没有显得多喘。果不其然，威慑自己后，她就要开始奴役自己了。冰冰姐，你等着，我去给你把水拿过来。苏晨此时不得不从，他将放在一旁的保温杯拿过来，将瓶盖打开，他将水杯递到李若冰面前，冰冰姐，给。李若冰用那双湿漉漉的眼眸幽怨地瞪着了一眼苏晨，没看到我戴着拳套，我怎么喝啊？这语气埋怨归埋怨，但是还带着一丝丝撒娇的意味。只是此时的苏晨心神紧绷着，还处在刚刚他一拳打破沙包的阴影之中，他只听得出浓浓的威胁。啊，喂我！李若冰忽然将脸凑上前，仰着45度角，缓缓地张开他那张粉红的樱桃小嘴，小嘴微张着，能看到洁白如玉的贝齿，还有那粉粉嫩嫩的丁香小舌在不安的晃动，看着很可爱。苏晨眸光一暗，冰冰姐的这个表情又纯又欲的，实在是太过于诱惑了点。喂我！见着苏晨愣住，迟迟没有行动，李若冰不开心了。哦，马上马上！苏晨反应过来，他在李若冰面前蹲下，将手中的杯子递到他嘴边，小心翼翼地喂他喝水。李若冰看了一眼苏晨，他小脸微红，有一些些的不自然。刚刚这傻弟弟拿那种眼神看着他，是不是在想色色的事情？真是个小色胚呢。不过他好喜欢呀，他心里甚至希望他能更色一点，最好把自己扑倒，然后身体力行的让自己为他怀上小宝宝。
他连宝宝的名字都想好了。啊呀，冰冰仙女，你都在想什么呀？李若冰脸更红了。苏晨看着李若冰脸红的样子，他奇怪地问道：冰冰姐，你怎么又脸红了？李若冰将水咽进肚子里，然后白了一眼苏晨，骂道：小晨晨，还不是怪你。苏晨，他委屈啊，他又没做什么，怎么就怪在他头上了？虽然无辜，但是苏晨并没有和李若冰争论。经验告诉他，和冰冰姐争论没什么好果子吃。喂李若冰喝好水后，苏晨发现她嘴角粘着几滴水珠，他想也没想，直接伸手用手指擦了擦。突然的肌肤触碰，李若冰身体像是触电一般，她本就红的脸此刻更是红润无比，泛着诱人的光泽。小晨晨，你做什么？他的眼神慌乱无比，很是娇羞。难道傻弟弟忍不住了吗？要在这里吃了他？可是这里不是房间啊，在这里会不会太刺激了？他还没有做好准备啊，太害羞了啊，他是不是要闭上眼睛等待傻弟弟的操作？这般想着，李若冰缓缓地闭上眼睛，内心既害羞，同时又有点期待，总之是一种很复杂的心情。而苏晨将李若冰嘴角水珠擦干后，他便将手中的水杯盖上。接着他看着李若冰闭上眼睛，他奇怪道：冰冰姐，你怎么闭上眼睛了？是困了吗？李若冰心中的娇羞和期待就这么化为乌有。李若冰心里生气极了，他恼羞成怒似的冷冰冰地瞪了一眼苏晨，十分幽怨。他都这么白给了，他为什么不上？而苏晨在接触到李若冰凶狠的视线后，他更是莫名其妙了。怎么感觉冰冰姐对他很不满意啊？他也没做什么啊，奇奇怪怪。苏晨将水杯放一边，在李若冰能杀人的视线下，忍着逃跑的冲动，硬着头皮给他解开拳套。解开拳套后，李若冰还是坐在凳子上，他唤了一声苏晨。苏晨条件反射应了一声冰冰姐，我在。一般李若冰对他直唤其名，那就是他最危险的时候。他终于是忍不住要对自己下狠手了。就在苏晨心里犯嘀咕的时候，李若冰却是对他张开手臂，非常直白地对他说抱抱。苏晨眉眼狂跳，冰冰姐这是要做什么？见着苏晨奇怪地看着自己，李若冰还是有些害羞的，她红着脸解释道：我累了，不想动。苏晨瞬间明了，原来如此，他刚刚差点就想多了。冰冰姐要他抱，只是因为太懒了，不想动，是把他当奴役一样使唤，才没有别的想法。见着苏晨发呆，李若冰气得咬牙切齿：苏晨，你要是不抱，我把你的手砍了。她这么一个大美女投怀送抱，她居然在犹豫什么？苏晨一激灵，更加确定了，她就是单纯的想奴役折磨自己。冰冰姐，我抱。苏晨大声的回答，然后他蹲下，一把将李若冰抱在怀里，一个非常标准的公主抱。她真的好软，好轻。苏晨抱着李若冰，感受着她的柔软和幽香，询问道：冰冰姐，我抱你去哪？苏晨动了动鼻子，忍不住奇怪的想着，仙女就算是出汗，居然也这么闲，直接去浴室吧。李若冰心满意足的待在苏晨怀里，感受着他的心脏跳动，感到非常的安心和享受。李若冰出了汗，此刻身上黏糊糊的，她只想去浴室洗澡。第37章，半夜3更，出现在苏晨门口的黑影。李若冰洗澡后，又是让苏晨帮她将头发吹好，还让苏晨给她做了一次全身按摩，全身酸爽，这才舒舒服服的去睡觉了。在苏晨送她去房间时，他本来还想着用什么办法再把傻弟弟留下了，让他继续陪自己睡觉。他一直都有些失眠，经常梦到上一世出车祸死亡的场景。但是昨天晚上他的睡眠质量很好，和傻弟弟睡一张床，他的内心前所未有的安全。只是他正想什么办法时，苏晨将他抱到床上后，苏晨便是急急忙忙的离开了。冰冰姐，晚安。苏晨离开的速度极快，像是这房间里面有什么妖魔鬼怪似的。臭弟弟，你跑什么？姐姐又不会吃了你。李若冰脸若桃花，埋怨地看着苏晨离开的背影。他生气地抬手想用拳头捶几下床，以此发泄自己郁闷的情绪。只是他刚抬起小拳拳，正要捶下去时，不知道想到了什么，他的小拳拳急忙收住了。啊呀，臭弟弟！李若冰气得在床上打滚，那张牙舞爪的模样看着特别可爱，哪里还有什么冰冷女神的气质？苏晨从李若冰的房间逃出来后，他英俊的脸庞上不禁露出得意洋洋的表情。不愧是他，还好他跑得快，要不然李若冰那个小妮子指不定会让他留下来，还不知怎么折磨和奴役他。不一会，苏晨也要睡了，他进浴室准备洗澡再睡。浴室很大，因为李若冰才刚刚洗过热水澡，里面热气腾腾的，还带着令人上瘾的幽香。最显眼的就是有一个容纳2个成年人的大浴缸。苏晨看着这个大浴缸，心中忍不住吐槽：冰冰姐真的太败家了，她一个女孩子买这么大的浴缸做什么？苏晨摇摇头，真的是搞不懂女孩子的脑回路。他脱掉衣服，站在花伞下，快速的冲了一个冷水澡。操！
我的身材也太完美了吧！洗澡的过程中，苏晨看着自己的身材，看着自己的8块腹肌，看着自己的2头肌，宛如文艺复兴大师的雕像作品，每一寸肌肉线条都是那么的恰到好处。苏晨都有些看呆了，他的视线继续朝下，雄鹰好像变得更强壮了。苏晨洗澡的速度超级快，基本上是3分钟内解决。洗好澡后，苏晨就穿着一件裤衩子，一边擦着头发，一边朝着客厅走去，准备去拿一瓶矿泉水。别墅里只有他和冰冰姐，冰冰姐现在已经回房间睡觉了，他自然也没有什么好注意的，也不用担心被别人看到。苏晨不知的是，此时李若冰的房间里，他并没躺下睡了，而是坐在床头，屈着膝盖，怀里抱着一个熊猫玩具。他脸颊绯红，那张绝美清纯的脸蛋，此刻娇艳欲滴极了，目光既害羞又兴奋地盯着前面看。在李若冰的视线前方，悬挂着一面超大尺寸的投影幕布，投影上出现的画面不是别的地方，正是别墅的客厅。李若冰不知何时在客厅安装了摄像头。此时的大屏幕里，客厅里有一位只穿着黑色平角裤的男人，他手里拿着一瓶矿泉水，正坐在沙发上非常悠闲地喝着水。这男人长得非常英俊帅气，身材也是极好的，堪称黄金比例。他喝水时，那性感的喉结滚动，腹肌也跟着动，野性十足，男性的荷尔蒙爆棚。而且这摄像头非常高清，加上这超大的屏幕，看得非常清楚，就连男人身上的毛都能清晰显示。好色啊！傻弟弟，他穿成这样出现在客厅，是不是故意在勾引他？李若冰羞红极了，他用手捂着自己的眼睛，像是因为害羞不敢看一样。只是他捂着眼睛的手掌，手指缝隙很大，基本上就是挡了个寂寞。他那双美眸还睁得老大了，这太羞羞了。仙女的眼睛不干净了。李若冰害羞极了，害羞的李若冰默默地拿起遥控器，按了几下截屏。苏晨在客厅也只待了1分多钟，他站起来便要离开，只是他刚想走回自己的房间，他忽然停下脚步，抬头看了看挂在天花板上的水晶吊灯，他看，好像看到一个小红点。此时，卧室里，李若冰看着苏晨那张英俊的脸庞，看着他深邃迷人的眼眸，他不由得十分紧张。傻弟弟是发现摄像头了吗？这要怎么办呀？要是被发现了摄像头的存在，他会不会觉得自己是痴女啊？他才不是什么痴女呢，他安装这个摄像头只是为了防止别墅被盗而已，绝对不是为了偷窥，才不是呢，她是清心寡欲的仙女好不好？李若冰捂着胸口，感觉自己的心脏都要跳出来了。不过好在苏晨只是看了一眼，他就收回视线了。李若冰松了一口气，她无力地躺在床上，将自己的小脸蛋埋在柔软的枕头上。怎么办呀？他真的好喜欢她。而此时，苏晨已经走回了自己的房间，他刚刚真的魔怔了，他居然有那么一瞬间觉得那个红点是摄像头。这个想法刚出现在脑海中，就被苏晨给排除了。冰冰姐好端端的，她在客厅装摄像头做什么？苏晨觉得自己不仅有那个病，现在好像还有被害妄想症。回到自己房间，擦干头发后，苏晨脱掉自己身上唯一的束缚，他往后一倒，直愣愣地躺在了柔软的大床上。这种躺平放松的感觉真的太舒服了，能躺在床上对他这个咸鱼来说简直就是如鱼得水。苏晨刚躺下准备睡觉时，他忽然记起了什么，急忙从床上爬起来，将自己房间的门给反锁上了。李若冰有梦游症，他得注意点，不然他很可能死在梦中。锁上门后确定安全了，苏晨才回到自己的床上。苏晨一个人躺在柔软的大床上，怀里空落落的，他不由得想起昨晚上抱着李若冰睡觉的感觉，那种软玉在怀，身心充实的感觉真的让人忍不住怀念。莫名有些寂寞，是怎么回事？病，这是病。虽然有些不习惯，但是当困意来袭时，他还是闭上眼睛，没一会就沉沉的睡着了。半夜3更，苏晨的门口赫然出现一道人影，那身影有着一头及腰长发，在光线黑暗的环境里，宛如恐怖电影里的女鬼登场。第38章，冰冰委屈哭了。那黑影在苏晨的门口徘徊了一下，他伸出手握住门把手，用力拉了拉，却发现门被从里面锁住了。这个发现让他很不开心，跺跺脚，轻咬着嘴唇，很是幽怨。这傻弟弟，他晚上睡觉关门做什么？防贼呢？这里是最高档的别墅区，外面的保安都是高薪聘请的退伍军人，守卫特别森严，别说是贼了，就是一只蚊子都飞不进来。他自己晚上睡觉都不锁门的，他锁门做什么？那黑影忽然转身回到自己的房间，在抽屉里翻了翻，给他翻出了一把钥匙。拿着钥匙，他回到苏晨的门口，将钥匙插了进去。锁和钥匙很配，一插进去就直接有了效果。李若冰见着门打开了，他脸上露出得意的浅笑。哼哼，弟弟永远是弟弟。李若冰推开门，蹑手蹑脚地走了进去，动作非常轻柔，生怕发出一点动静。明明是在自己家里，他的动作却跟做贼一样。房间很暗，
看得不是很清楚，但是李若冰对这个房间早已经是了若指掌。他静悄悄地走了过去，轻车熟路地爬上了苏晨的床，掀开被子的一角，李若冰钻了进去，像是一只偷腥的小猫咪一样，刺激又兴奋。此时的苏晨睡得很沉，也睡得超级香，嘴角还勾着得意的笑容。他像是做了一个美梦。苏晨的确是做了梦。星号梦里，他正在玩吃鸡，并且他厉害得很，直接挑战单人4排，开局就跳豪宅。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苏晨觉得这一把游戏的自己超级厉害，像是开了一样，抬手就是一枪头。尤其是他的反应速度，简直是单身100年的手速。从豪宅活着出来，他已经杀了20个人头了。这一把游戏杀才正式开始，他的人头数就快赶上他平时跳30把的人头数了。苏晨自信心爆棚，他开着车在地图上巡逻，见一个宰一个，见一队灭一队，简直是天神下凡。到了决赛圈，右上角显示就只存活2个玩家了，除了自己就只剩下1个玩家了。苏晨非常有自信，这一把鸡他吃定了。他现在已经杀了50个人了，地图上90%的人都成为了他的枪下亡魂。他开了吗？没开。苏晨锐利的眼睛扫视着电脑屏幕，搜寻最后一个玩家。他的目光锁定在了一个草丛，草丛里趴着一个没皮肤的游戏人物，对他的靠近没有察觉。苏晨不屑地笑了笑，这肯定是个萌新，很菜的那种。这把鸡他吃定了，但是这么吃没有意思，他今天要给这个萌新上一课，让这个萌新知道这个游戏最屈辱的死法是什么。他默默地掏出平底锅，别问苏晨为什么如此清楚。苏晨进步朝那个萌新走去，那个草丛里的萌新真的是很蠢的样子，像是没戴耳机，他都走到身边了都没有发现。苏晨露出阴狠的眼神，拿着平底锅就准备拍上去。就在这时，那个躲在草丛里的游戏角色忽然转身过来。这一刻，苏晨看清楚了这个游戏角色的长相，这是一个女性角色。那转身过来的那一刻，苏晨看到了一张绝美倾城的容颜，可是苏晨却没有一点惊艳，反而是全身忍不住颤抖。这是惊悚，这张脸，这是李若冰的脸。小晨晨，让我亲亲你的嘴唇好不好？那个有着李若冰脸的游戏角色忽然对着苏晨露出龇牙咧嘴的笑容，那个笑容非常夸张，这绝对不是游戏人物能做出来的面部表情，那笑容特别诡异，让人瘆得慌。这是闹鬼了吧？苏晨握着鼠标的手在颤抖，从头到脚冰冷无比。啊，李若冰你这个鬼，离我远一点啊！苏晨在梦中被吓坏了，发出惊悚的尖叫声。而现实里，李若冰钻进被子里后，他正准备睡觉，忽然他不知道想到了什么，用手撑着爬起来。他凑近了，认真地看着苏晨的脸，看着他的嘴唇，眸光悠悠。他忍不住咽了咽口水，好想亲亲。反正现在傻弟弟睡着了，他想做什么都可以。这般想着，李若冰满脸羞涩地朝着苏晨靠近，眼看着距离越来越近，李若冰砰砰乱跳的心脏也跳得越来越厉害。好紧张，好刺激，好喜欢呀！就在嘴唇要碰在一起时，原本睡得很沉的苏晨，他忽然一脸惊恐，猛喘着气大叫：啊呀！李若冰你这个鬼，离我远一点啊！在大叫的时候，苏晨也睁开了眼睛，直接是被吓醒了。借着月光，苏晨看到了熟悉的房间，他并没有在玩游戏。呼，原来是噩梦。苏晨立刻松了一口气，他直接是被吓出了一身冷汗。他转身想打开灯，准备去洗一下脸，可就在他转身的那一刻，他看到黑暗中一个披头散发的黑影在朝他靠近，像是一只女鬼要吸他的阳气。鬼啊！惊魂未定的苏晨被眼前的一幕又是吓得一激灵，他的身体直接从床上弹起，掀开被子就直接要跑下床，因为这真的太惊悚了，他直接一脚踩空倒在了地板上。苏晨此时全身赤果，他惊悚地看着床上那道黑影，而此时床上的李若冰，她漂亮的脸蛋一脸呆滞。呜，小晨晨就那么害怕自己，那么嫌弃自己，他还是说自己是鬼。李若冰从来没有这么委屈过，别人怎么看待他，他无所谓，可是苏晨的看法他很在乎。他只不过是想亲他，他就被吓得那么厉害，那么害怕自己，还说自己是鬼，让自己不要靠近他。委屈！床上的李若冰实在是受不了这种委屈，一想到他的苏晨会讨厌他，他的心脏就疼得无法呼吸，眼眶特别酸，眼泪控制不住。呜呜，苏晨你这个臭弟弟，你居然欺负我！呜！李若冰直接是哭了出来，特别可怜委屈。而躺在地板上的苏晨，他此刻也呆住了，为什么女鬼的哭声那么像李若冰那个小妮子？他打开灯光，定睛一看，这那是什么像？这分明就是李若冰，他把冰冰姐弄哭了。意识到这一点，苏晨顿时觉得天要塌下来了，他的心脏更像是被万箭穿心一般，刺痛的厉害。第39章，
冰冰姐的告白。见着李若冰哭，苏晨心里也超级难受，五味陈杂。虽然他真实年纪比李若冰小3岁，但他心里年纪可要比李若冰大不少。可以说他是看着李若冰长大的，亲眼看着她从一个粉嫩小萝莉慢慢长成倾国倾城的大美女。林家有女初长成，大概是如此。李若冰从小就性格强势，比之男生还更坚韧。小时候她调皮，经常受伤，无论是磕破皮还是什么的，她都很少哭，很少掉眼泪，甚至让苏晨一度以为这个小妮子没有泪腺这种东西。所以此刻看到李若冰哭了，对苏晨的内心震动特别大。原来她也会哭。苏晨恍然大悟，冰冰姐也是个女孩子，她再强势再厉害，归根结底她也是个普通女孩，会伤心，会委屈。她从地上爬起来，顺手拿了一件裤子穿上，赤着上身，朝着床上的李若冰走过去。冰冰姐，不哭了好不好？是我的错，我不该吓到你的。应该是刚刚她的激烈反应把这小妮子吓到了。李若冰坐在床上哭着，她的纤细娇弱的身体一颤一颤的，宛如海浪上的一叶孤舟，看起来是那么柔弱可怜，孤独无依。苏晨见着这一幕，心中那酸涩刺痛感变得更加强烈了。不用考虑，完全是出乎本能的动作。苏晨跪坐在床上，伸手把李若冰娇滴滴的身体搂进怀里，想以此安慰她。苏晨，你别碰我，我讨厌死你了！谁让你欺负我？我最讨厌你了，小晨晨，你就是坏人，专门欺负你冰冰姐！被苏晨搂进怀里，感受着她独有的气息，她的味道是那样的熟悉，让人非常安心。可是，一想到他很可能不喜欢她，这个怀抱以后有可能会被别的女孩占领，再也没有她的位置，李若冰心中就更委屈无助了。小晨晨明明是他看着长大的，他出生看见的第一个人是自己，第一次和女生洗澡也是和自己，第一次亲吻女生也是和自己，甚至他上幼儿园也是自己送他去的，还有好多好多。他人生中许多的第一次都是和自己一起进行的。苏晨占据了他生命的大部分时间，如果有一天苏晨嫌弃他了，不要他了，那他该怎么办？想到这个可能，李若冰所有坚强带刺的伪装，这一刻全部被击碎，丢盔弃甲，狼狈不堪。他哭得更厉害了，他挣扎着，像是闹脾气了。他既然嫌弃自己，为什么还要抱自己？苏晨，放开我，不准抱我！被苏晨搂进怀里后，李若冰情绪激动地挣扎着。苏晨此时很认真，他的手臂紧紧地抱着李若冰，非常坚定。冰冰姐，只要你不哭了，我就放开你。这个时候的苏晨非常强硬，他已经做好了被打死也不会放开他的心理准备。若是他放开他，那他只有一个人在那里哭，那该多孤独。放开！李若冰还在挣扎，苏晨紧紧地抱着李若冰，他此刻非常强硬，不放。你就欺负我吧！李若冰挣扎了一会儿，像是没什么力气，确实是挣扎不了。他才将脑袋埋在苏晨的怀里，继续委屈地哭着。他的眼泪滴落在自己的皮肤上，是那么的滚烫，像是能把他的皮肤给烧穿一般，灼烧到了心里。看着在自己怀里低声抽泣的李若冰，苏晨只觉得如果能让他停止哭泣，哪怕是让他献上生命，他也会毫不犹豫。抱着李若冰，苏晨此时心情很复杂，他想要安慰她，可是又不知道该怎么开口。他上辈子这辈子都没有安慰过女生，实在是没有经验。过了半晌，苏晨才颇为艰难的开口，嗓音不自觉的放低，磁性的嗓音显得特别温柔。冰冰姐，我刚刚真的不是故意的，我是做噩梦了，所以才会有那个反应，不是故意吓你。苏晨实在没有安慰女生的经验，所以他只能自己认错，反正先认错再说，他要打要骂，随他开心，只要他不继续哭就行。他真的看不了他掉眼泪，他宁愿他天天霸道变态的欺负自己，脸上露出凶残的恶魔微笑，他也不愿意看到他哭。眼泪这种东西和他御姐女王的人设不匹配。苏晨的声音越温柔，李若冰现在的委屈就越强烈。他以后会不会也这样温柔地安慰别的女生？你嫌弃我？他呜咽着控诉。苏晨一脸迷茫，他奇怪地说：冰冰姐，我没有嫌弃你，我怎么可能会嫌弃你呢？他不敢的呀。小晨晨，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不要丢下我一个人孤零零的，我好害怕。感受着怀里小人的颤抖，苏晨心里也跟着难受的厉害。他急忙安慰说道：冰冰姐，我们亲人是从小到大的青梅竹马，我不会不要你的，你放心。反正你就是嫌弃我，小晨晨，我那么喜欢你，你居然还要嫌弃我，讨厌我，你真的太坏了。听着怀里女生的哭诉，苏晨的心脏在这一刻停止了跳动一般，全世界仿佛都变得安静，时间静止。冰冰姐，她居然说喜欢自己，是她听错了吗？苏晨的喉咙发紧的厉害，仿佛每说一个字都会很艰难。他不敢相信地问道：冰冰姐，你刚刚说什么？李若冰将脑袋埋在他怀里，闷闷不乐地说道：我说我喜欢你，你是不是聋了呀？他的哭腔越来越暴躁，苏晨整个人都傻了。他刚刚没有听错，冰冰姐真的在说喜欢他。这种喜欢是姐姐对弟弟的喜欢，
是家人的那种喜欢，还是那种女性对男性的喜欢？这是恶作剧吗？苏晨的内心久久不能平复。冰冰姐对他的感情，会是女生对男生的那种喜欢吗？苏晨的内心蠢蠢欲动，对这个答案既是期待，却又感到一丝丝害怕。万一不是呢？意识到这个可能，他的心情就瞬间降到了冰点。他是真的要冰入魔了。冰冰姐，你对我的喜欢是哪种的喜欢？是爱情还是亲情？苏晨忍不住询问，这个对他来说真的非常重要。如果冰冰姐真的喜欢他，是爱情的那种喜欢，他病了就病了吧，病入膏肓也无所谓了。然而，李若冰没有给出准确的答案，取而代之的是他平缓的呼吸声。苏晨低眸，小心翼翼地将李若冰埋在自己胸口前的小脸转过来，发现她此时已经闭眼睡着了。那张精致漂亮的小脸，此时还挂着泪水的痕迹，看着可怜委屈极了，当真是我见犹怜。她真的睡着了。冰冰姐，苏晨不甘心地唤了几下，发现她根本没有反应，睡得很沉。要不要在这么关键的时刻睡着了呀？这小妮子真的是上辈子欠他的，这辈子是来折磨他的。他刚刚的话已经把他的心勾得蠢蠢欲动起来，他把自己的心湖搅乱了，他还能睡那么香，真是小没良心的。苏晨忍不住骂了一句，骂虽骂，但是他深邃的眼神是那样的宠溺。苏晨也只是唤了几声，见着李若冰没有反应，他也没有强行把她弄醒。他好不容易睡着不哭了，万一待会把她弄醒，他又哭了，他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哄了。明天再问吧。将李若冰放躺在床上后，苏晨稍微起身，伸手将灯关了。他也在旁边躺下，情不自禁地伸手将一旁的香香软软的大美人搂进自己的怀里。香玉满怀，这种满足感真的是无与伦比，让人上瘾。哪怕是赚了几百上千亿，都没有此刻更有幸福感。晚安。苏晨缓缓落下一吻，随后他也闭上眼睛睡着了。都说百年修得同船渡，千年修得共枕眠。幸福其实很简单，就是你睡觉时怀里能有一个让你相拥取暖的人，让你在漫漫长夜中不会感到孤独寂寞。第40章，嘻嘻，冰冰姐要拍婚纱照。苏晨的房间向阳的位置有一面落地窗，此时已是早上8、9点，温暖的阳光从窗外洒进来，照在了床上两道相拥的男女身上。床上的男女相拥而眠，关系看着非常亲密。俊男靓女，颜值之高，宛如金童玉女一般，特别的相配。那有着清纯绝美容貌的女生，她像是难受的皱了皱眉，这才缓缓睁开那双茫然的眼睛。那一双美眸在睁开的一瞬间，由茫然立刻变得清冷，宛如是天生性格冷淡。只是在下一秒，当他的视线落那个近在咫尺的男生时，他眼中的清冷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他勾着唇，目光落在男生英俊的脸庞上，他的视线是痴迷和羞涩的，心里面甜甜的。不过想到昨晚自己的表现，女生绝美的脸颊立刻就挂上了丝丝绯红，不好意思极了。他昨晚居然哭了，太丢人了，这太不符合他的人设。他从来没有想过自己居然也会像普通小女生一样，动不动就抹眼泪，好害羞呀。不过昨晚傻弟弟抱着自己不肯放开自己的强势模样，真的是太有男性魅力了，让他好有安全感。傻弟弟果然是喜欢他的吧？如果不喜欢他，那他为什么要这样抱住自己一个女孩子？如果不喜欢他，为什么说永远都不会丢下自己？他昨晚还告白了，傻弟弟应该是明白他的心意了吧？只是昨晚告白之后，他真的太困了，明明不想睡的，偏偏傻弟弟身上好闻的气息，仿佛是有催眠功能似的，让他很快的就睡着了。也不知道傻弟弟听了他的告白之后，他心里面会是什么想法。不过睡了也好，要不然还是清醒的，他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傻弟弟。昨晚那种情况真的好害羞啊。他的脸就贴在他坚硬滚烫的胸膛上，那种亲密无间的触碰，以及他身体滚烫的温度，可快把他的身体融化的要出水了。李若冰本来是想趁着傻弟弟还没有醒来，他就趁此机会离开他的房间，以免待会傻弟弟醒来，两人会尴尬的场景。但是他的视线落在苏晨的脸庞后，就再也移不开了。傻弟弟真的好帅，他的五官，他凌厉的轮廓线，哪怕是一颗落在眼尾的痣，都那样的完美，每一个点都完全长在了他的审美之上。他是看着他从一个小屁孩一点一点长高长大，变成如今身强体壮的帅小伙。他隐隐约约还记得小时候这傻弟弟很安静，不哭不闹的，让他觉得他很可能是个智障。为了让傻弟弟哭出来，他好像还用手弹了他的，那是很久远的记忆了。但是他自小就拥有超强的记忆力，再加上那件事也的确有点离谱，以至于他至今还能想起来。李若冰的视线忍不住下移动，从五官到下颚，再从下颚到拥有8块腹肌的腹部，再继续往下。他穿了一件黑色长裤，此刻倒是什么都看不见。李若冰的目光停顿，也不知道他想到了什么，脸越来越烫。昨天晚上虽然只是不小心看了一眼，但是让他印象深刻。傻弟弟他是真的长大了，和小时候看见的完全不一样。
甚至是有点吓人的那种。啊呀，李若冰，你这个小仙女，你满脑子都在想什么呀？李若冰觉得自己是疯了，她不至于这么急不可耐吧？前世那么多年都单着了，对男女之事也从来不感兴趣，怎么重生回来就对那方面特别的充满幻想了呢？小仙女纯洁的思想不干净了。就在李若冰胡思乱想，脸颊绯红一片，眼神迷离的时候，苏晨也缓缓地睁开眼睛了。见着苏晨要醒，李若冰瞬间反应过来，她急忙躺下，闭上了眼睛，装作还没醒的样子。她只能装傻了，不然真的好害羞。苏晨睁开眼，还是睡眼朦胧，看不清楚时，只觉得眼前有什么东西闪了一下。错觉？他只是奇怪了一会，接着他的注意力便被旁边有着倾城容貌的女子吸引走了所有的注意力。李若冰睡着时，她非常安静，宛如江南的烟雨，盯着他看，能让你自己浮躁的心情也变得宁静。精致五官，细嫩如脂的肌肤，她真的好漂亮。苏晨看着看着，他忽然伸手想要捏一捏她满是胶原蛋白的脸，只是他刚准备有动作，李若冰就有了动静。她伸着懒腰，动作妩媚动人，因为刚睡醒，她的嗓音特别软，像只雍容华贵的小猫咪。她发出一阵嘤鸣声，非常满足，因为睡得太舒服了。苏晨立刻停下自己的动作，他刚刚的想法好危险。苏晨让自己露出一个完美的微笑，对着李若冰打招呼：“冰冰姐，早上好。”李若冰揉了揉眼睛，有点小迷糊的样子。她奇奇怪怪地看了看周围的环境，然后露出非常疑惑的表情。她一脸茫然地看着苏晨，像是完全不清楚状况，奇怪地问道：“小晨晨，我怎么会在你的房间？在你的床上？”苏晨见着李若冰一脸茫然的表情，苏晨心里面顿时凉了一半。果不其然，昨晚上这小妮子出现在自己房间，就是她那个梦游症又犯了，所以才会来自己的房间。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每次她梦游症出现在别的地方，她第二天醒来，对于梦游症期间发生的事情都没有印象。苏晨解释道：“冰冰姐，昨晚上是你自己来我房间的。”哦，李若冰一脸淡定，那应该是昨晚上我的梦游症又犯了。她眸光有些不自然，不敢去看苏晨的眼睛，只是苏晨没有注意到这个小细节。苏晨，啊喂，要不要这么淡定啊？你可是一觉醒来，出现在了一个成年男人的床上。李若冰掀开被子，像是个没事人一样，准备转身就要走。他的脚步看似很冷静，但若是细心观察，发现他的步伐有点急。床上的苏晨惊呆了，就这？那他是不是忘了昨天晚上自己说过什么？冰冰姐，你还记得自己昨天晚上做了什么吗？他的告白。李若冰脚步一顿，这傻弟弟是要说他昨晚哭了的事情，能不能给仙女一个面子？不要提。李若冰脸色平静，小晨晨，你是知道的，我梦游症一发作，我做过什么，我根本就不记得了。苏晨果真是个磨人的小妖精，聊了人就不负责了。就因为他这么聊，他感觉自己的病情在以火箭一样的速度加重。他现在越来越倾向于自己是喜欢这个小妮子了。是喜欢吧？是吧？苏晨忍不住问：“冰冰姐，我在你心目中是什么样的？”他特别想搞明白昨晚那个困扰自己的问题。他不傻，他能感觉到李若冰肯定是喜欢自己的，但是这种喜欢是男女之间的喜欢，还是家人之间的喜欢？就像苏晨自己，在此前，他虽然对李若冰这小妮子有心理阴影，但是总体上他肯定是喜欢她的。但是这种喜欢是如同家人一般，他一直把她当成自己的亲人，甚至是他是看着她长大的，还有一点老父亲的感觉。所以当察觉自己对这小妮子有坏心思时，他才那么惊恐，总觉得自己是病了。他在自己心里就跟小闺女一样啊，这是亲情变质啊。李若冰奇怪地看着苏晨，缓缓回答：“小晨晨，你在我心里当然是我最亲密的家人。”他和苏晨都领证了，是亲密无间的夫妻，自然就是最亲密的家人关系了。苏晨，最亲密的家人，只是弟弟，果真是自己想多了，果真是人生三大错觉啊！心凉了一半。不等苏晨说什么，李若冰就转身离开了房间。他的小脸好红润，这傻弟弟把他叫住，故意和他说话，是不是想勾引他？他都不穿衣服的，露出强劲的上半身，超级有男性荷尔蒙，真是个坏弟弟呢。星号，等李若冰洗漱好，从房间里出来后，苏晨已经买好早餐了。两人吃着早餐，快吃完早餐后，李若冰说道：“小晨晨，对了，今天是周五了，我们要回家陪爸爸妈妈。”苏晨吃着早餐，显得有些心不在焉，明明是都是最喜欢的食物，但是他此刻却没有什么食欲。对于李若冰的称呼，苏晨倒也没什么惊讶的，从小他就一直这么称呼自己的父母，而自己父母也是一直把他当亲闺女宠，非常偏心，搞得他像是垃圾堆捡来的一样。苏晨点头：“冰冰姐，那我继续在老地方等你。”他和李若冰每个周末都会一起回去陪爸爸妈妈，回去需要飞2个小时的飞机。李若冰看了看自己手机，像是在看行程表，
然后他对苏晨说道：“我今天要去拍一个广告，你上完课就过来接我。”听见李若冰要自己去接他，苏晨很奇怪：“冰冰姐，我们之前不是一直都在机场见？”见苏晨像是有拒绝的意思，李若冰立刻冷着脸：“我不管，你今天必须要来。你早上有课，下午2点之前，我必须要在拍摄现场看到你的人影。”非常霸道强势的命令，像极了高冷霸道女总裁。苏晨还是情绪不高，像是有心事一样，他低低的应了一声：“我2点之前肯定会到现场接你。”李若冰盯着苏晨，她那双美丽的眼眸此刻波光粼粼，流转着狡猾又期待的情绪。其实呢，他之所以要让傻弟弟必须来现场，是因为他今天要拍一个婚纱品牌的宣传广告。嘻嘻，第41章和情感专家坦白心声。吃过早餐后，苏晨跟李若冰说了一声，便出了别墅。客厅里，李若冰看着苏晨的背影，露出奇怪的目光。怎么觉得傻弟弟今天无精打采的？按理说，昨天晚上他这样的女神都主动告白了，他应该感到开心才对的。怎么起床后他就一直心情低落，垮着一张脸，给人的感觉就像是失恋了一样？难道自己的告白给他带来了困扰？他不喜欢自己？想到这个可能，李若冰这心里面都要气炸了。这可是他3次告白了，这个臭弟弟他居然还无动于衷，还要他怎样？难道真的要把他绑到床上，直接霸王硬上弓？他也有脸皮的好不？星号。而走出别墅的苏晨，他坐上了公交车。他坐在最后排靠窗的位置，目光无神地看着街头的车水马龙。公交车上的人越来越多了。小伙子，能不能给这位老奶奶让一下位置？苏晨正发呆时，耳边有人说话，再问他能不能让座。哦，好的。苏晨回过神来，才发现公交车上已经挤满了人，在他旁边还站着一个老奶奶。奶奶，你坐。苏晨立刻站起来让座。小伙子，不用了，奶奶我身体硬朗着呢。老奶奶却是摇头，虽然她已经弓腰驼背，但是她还能站着。苏晨从椅子上站起来，拉着扶手：“奶奶，你坐，我这么一个年轻小伙，怎么能让你这样的老人家在旁边站着？小伙子，我看你无精打采的，是不是失恋了呀？”苏晨，有那么明显吗？一个光头大汉挤了过来，在那老奶奶要坐下时，一把将老奶奶挤开：“你们都不坐，那我坐了。老奶奶，小心！”好在苏晨眼疾手快，扶住了要摔倒的老奶奶，要不然被这光头佬这么一撞，老奶奶指定得摔一跤。将老奶奶扶住后，苏晨看向这个身强力壮的光头佬，他的脸色彻底冷了下来。这是给老奶奶留的位置。那光头佬无动于衷地坐着，穿着个背心，露出肌肉和纹身，看着很不好惹的样子。这是我抢到的座位，关你什么事？光头佬瞪着苏晨，见着苏晨是个年轻小伙，看着还挺瘦弱的，他顿时嚣张了起来。旁边老奶奶见光头佬很凶的样子，她对苏晨说道：“小伙子，没事的，奶奶我身体很好，还能站一会儿。起开！”苏晨却没再说什么，而是朝着光头佬伸出一只手。哟，就你还想助人为乐？光头佬见苏晨要动身，他顿时就笑了，他也伸手，两人的手掌握在了一起。光头佬脸上露出得意的笑容，他准备用力捏，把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毛头小子把他的手捏扁。可是下一秒，光头佬脸上的得意笑容瞬间变成了痛苦扭曲。啊，疼！他的手像是被铁钳给夹住了一般，手掌骨都要被捏碎了。他恐惧地看着苏晨，哪里会想到这个长相帅气的瘦弱男生居然会有这么大的力。我让！光头佬疼得不行，急急忙忙地站起来让了座位。苏晨这才放手。小子，算你狠！光头佬丢下一句狠话后，到站就直接下车了。真他妈倒霉！就因为这臭小子，老子今天还没开工。光头佬在站台旁边看着自己被捏红的手，看这情况，今天早上估计开不了工了。他正想转身走，忽然两个身穿制服的男人朝他围了过来，咔嚓，银手镯给他扣上了。张天霸，你涉嫌多起盗窃案，现在跟我们走一趟。光头老人傻了，都怪特么那个臭小子，不然他不会在这里下车的。星号。苏晨坐着公交车来到了学校，他直接去了教室。一路上，他发现很多人用一种很惊讶、很神奇的目光看着他，就像是看什么大明星一样。苏晨心情低落，没怎么在意，他直接去了要上课的教室。上课时，他根本就听不进去老师讲课的内容，心里面一直在纠结李若冰对他的喜欢到底是家人还是异性的喜欢，还纠结自己喜欢李若冰，这到底是不是那个大病？他这种情况得找心理医生看看了。苏晨切换微信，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好，请问你现在有时间吗？我想跟你交流一下我的病情。别墅里，李若冰正在画画，而且是默写的那种，画还没完成，画板上的轮廓。是一个很英俊的男生。他放在桌上的2部手机，其中一部手机响起了特别提示。李若冰放下手中的画笔，
嘴角勾着一抹狐狸似的笑容。他拿着手机开始打字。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早上好呀。我现在有时间，我非常乐意聆听你的想法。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是这样的，我身边有一个女性，她和我是青梅竹马，她是从小迫害我长大的，我对她有心理阴影。但是最近我发现，我好像是喜欢她了，我不清楚这是喜欢还是病。之前我也一直把她当家人。情感专家水水，三流作曲家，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我只是对你的经历感到震惊，没什么别的意思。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今天还有一件困扰着我，就是我发现那个女生，她好像很喜欢我，她昨天晚上在跟我告白了，虽然是告白了，但又不完全是。情感专家水水，三流作曲家，我刚刚跟你说了，我们之间的情感在之前更像是家人一般，所以当那个女生跟我告白时，我不知道她对我的喜欢是家人的那种喜欢，还是异性之间的爱情，这差别很大。三流作曲家，我今天早上还问了她，说我在她心里面是怎么样的一个定位，她回答说我是她最亲密的家人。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我好像是自作多情了，她只是把我当成家人一样，我这个是不是属于妄想症和斯德哥尔摩综合症？情感专家水水，别墅里，李若冰看着这手机上的内容，他气得咬牙切齿。好家伙，这臭弟弟把自己告白完全是当耳边风了，还误解他的意思。他说的家人分明是夫妻的关系，好吧？这不了解不知道，一了解吓一跳。冷静冷静，不要着急，继续诱敌深入。第42章，苏晨，我喜欢李若冰。心理咨询的对话还在继续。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让我们先来解决第一个问题，你到底喜不喜欢这个女生？三流作曲家欧克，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请问这位女生长得漂亮吗？三流作曲家客观评价，非常漂亮，她是我这辈子见过最漂亮的女孩，她应该是全世界最好看的女孩子，没有之一。别墅内，李若冰看着手机屏幕上的这一段文字，她的眼眸瞬间绽放出一抹激动喜悦的光芒。傻弟弟是在夸她，夸赞她外貌的人不计其数，她对这些夸赞早已经麻木了。可是当看到傻弟弟说她是最漂亮的女生时，她的小心脏还是忍不住怦然心动。哼，你就使劲撩你冰冰姐吧。啊呀，好开心。呼，冷静冷静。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请你现在用一些词语来称赞那个女生的美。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这对我是否喜欢这个女生有关吗？情感专家水水，请不要质疑我的专业。苏晨尴尬地摸了摸鼻子，脑海中不由自主地出现李若冰的身影，那绝美清纯的容貌，魔鬼般的身材曲线，都深深地印刻在他的脑海中之中，无比清晰。三流作曲家沉鱼落雁，闭月羞花。情感专家水水，三流作曲家，大概意思就是这个女生，她的美貌能让鱼儿见了她都害羞到沉入水底，天上的叶儿因为她的美丽而掉落，能让天上的月亮见了都羞愧地躲了起来，正开着的花在她面前也羞愧地关闭。别墅内，李若冰脸色红润无比，她盯着手机屏幕，露出陶醉的神情，嘴里呢喃着沉鱼落雁，闭月羞花，好美的成语。傻弟弟，他太会了吧，他就那么喜欢自己，就那么被自己的美貌惊艳，他居然因为自己的美还偷偷地创造了这些成语，他在他心里面就真那么重要。啊呀，傻弟弟，他太会了，这两个成语如此优美，如此有意境，肯定是他冥思苦想了很久才琢磨出来的吧。他在想这些成语的时候，他的脑海中都是他的身影吧。如果不是对一个人爱到了骨子里，是不可能为对方想出这样优美富有情感的成语。原来他那么喜欢自己。还有这傻弟弟，看不出来他还是一名隐藏的大文豪，拥有非常高的文学水平。之前的诗词再加上现在的词语，都是可以称为传世经典的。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这两个成语太优美了。三流作曲家，平行世界的土著是这样的，根本没有见过世面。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我这个到底是不是病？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我得继续问你几个问题。三流作曲家，你问。奇怪专家水水，和对方相处时，你的视线会不会不由自主地看着对方？三流作曲家，是的，和他在一起时，我总是被他吸引，我的视线会注意他的一举一动，可能是因为他真的太美了。情感专家水水，和他有亲密接触时，你会不会心跳加速？三流作曲家，会的，我的心跳都快要跳出来了，但是我觉得这更多的是对他的恐惧。情感专家水水，情感专家水水，你晚上睡觉前是否会想到他？你的梦里是否会有他？三流作曲家，是的，我睡觉之前会想起他，因为我要提前预防他的偷袭，我的梦里也有他，但那都是噩梦。情感专家水水，李若冰气呼呼地盯着手机屏幕，这臭弟弟是故意来气他的吧？他有什么好怕的？他明明那么温柔体贴，对他那么好，给他吃豆腐，满足他色色的想法，他居然还怕自己，气死仙女了！李若冰忍不住一拳捶在了桌面。
轰！那张价值上万的木桌子，桌面上忽然出现裂纹，裂纹以极快的速度扩散，整张桌子轰然倒塌。李若冰，他严重怀疑商家卖假货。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经过我的判断，你肯定是病了。三流作曲家，真的，我真的病了，那太好了。情感专家水水，你这个臭弟弟，兴奋什么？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你的确是病了，病名为爱。三流作曲家，情感专家水水，简而言之，你铁定喜欢那个漂亮美丽、温柔体贴的小姐姐。三流作曲家，三流作曲家，真的吗？情感专家水水，请不要质疑我的专业水平，谢谢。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你试着想象一下，如果你这个女朋友跟别的男生在一起吃饭睡觉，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三流作曲家，我会想办法把那个男生弄死。情感专家水水，这就是喜欢一个人最直接的证明，你吃醋了，因为你喜欢他。三流作曲家，我觉得我是老父亲的心态，我之前一直把她当闺女一样看待的。情感专家水水，喵喵喵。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你铁定喜欢那个女生。这样，你在心里面默念100遍我喜欢某某。苏晨开始在心里默念，我喜欢李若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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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100遍默念完后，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怎么样？现在你心里面想到的第一句话是什么？苏晨跟条件反射似的打字，完全不需要大脑思考，下意识的将文字发出去了。三流作曲家，我喜欢李若冰。李若冰纤细白嫩的小手，此刻忍不住微微颤抖。这是告白吗？好甜呀！这傻弟弟就那么喜欢自己，啊呀，开心到想要放烟花。第43章，他是他心中的救赎啊！苏晨看着已经发出去的文字，过来几秒钟，他反应过来，急忙点了撤回，然后他警惕的打字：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什么都没看到吧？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抱歉，已经看到了。情感专家水水，你看我说的没错吧？你就是喜欢他。当我询问你这个问题时，你的第一个念头就是这个。三流作曲家，这特么不是洗脑？你自己默念100遍，你脑海中的第一反应也会是同一句话。苏晨担心的是冰冰姐的这个名字暴露了，对方不会多想什么吧？他和冰冰姐会不会认识吧？对面见苏晨不说话了，像是知道苏晨心中在担心什么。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我们是专业的团队，病人的隐私是我们第一要保护的，所以你放心，我们2个人的交流只会是我们2个人知道。三流作曲家也是，你们敢泄露我的隐私，我告垮你们。情感专家水水，嘤嘤。三流作曲家，别对我卖萌，我对萌妹子不感兴趣。情感专家，别墅内，李若冰看着手机屏幕，嘴角勾出一抹浅笑，眼中的杀气渐渐消散。还算这个臭弟弟有觉悟，他要是敢背着自己聊别的女孩，他非得把他的手脚砍下来。远在学校的苏晨不禁后背一凉，像是被死神凝视。该不会冰冰姐又在诅咒他吧？苏晨继续打字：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确定我这个真的是喜欢吗？情感专家水水，铁喜欢，而且你还是喜欢他，喜欢到无可救药的那种地步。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你作为一个男人，你应该要直视自己的内心，而不是用有病当作借口，你要勇敢的去爱。三流作曲家，看着这一段话，苏晨陷入了沉默。对方不愧是专业的心理医生，直接说到了他的痛点。他的确就是在逃避自己对李若冰的心意。虽说现在的苏晨看着是一个阳光帅气的男生，但是他的内心深处是有些封闭的，这是他灵魂深处的自卑。星号，苏晨的上一世是个孤儿，从小父母就去世了，他无依无靠，一边读书一边靠着捡废品养活自己。前世的苏晨因为偏科严重，他的学习成绩算不上顶尖，只能勉勉强强考一个本科。上了大学后，当同学们都在谈男女朋友时，苏晨却在烈日炎炎之下做兼职，并且同时做几份工作。当时的他对爱情有期待吗？当然是有的，只是那时的他连上学交的学费都需要助学贷款，他没有那个资格去谈恋爱。上一世的苏晨，他也是如今的长相，是个英俊的少年郎，从高中起就有不少女同学给他写情书，但是因为自己的家庭原因，苏晨对这些女生的告白都没有理会。期间他对1、2个女生也有好感，但是他知道他根本就没有那个资本去和人家谈恋爱。他是一穷二白的孤儿，他能给对方带来什么？就算是对方不嫌弃他，但是对方的父母是不可能让自己的女儿和一个无依无靠、一穷二白的男人在一起的。他当时虽然自卑，但是在自卑的同时，他也有极强的自尊心。在大3的时候，有一个女生强烈的追求他，那时的苏晨也对这个女生有一定的好感，再加上他通过兼职提前还了助学贷款，他慢慢的自信了一些，他觉得通过自己的努力，一定可以给自己喜欢的女生带来幸福。所以在那个女生猛烈追求他时，他不再封闭自己的内心，而是慢慢的敞开心扉，接受那个女生。
他和那个女生没有确定关系，但是有一段时间的暧昧期。苏晨以为他的人生从那一刻将会慢慢的好起来，然而他想多了。那是大3的下学期，他回到老家办事情，那个女生千里迢迢偷偷摸摸的坐车来看他，想要给他一个惊喜。因为自尊心的原因，苏晨并没有将自己的具体情况和那个女生说清楚。他准备到大4开学时，他就去和那个女生告白，并且和她讲清楚自己的家庭环境，他要向她传达自己会努力奋斗的决心。他觉得那个女生或多或少应该会理解他的。就在这种情况下，那个女生出现在了苏晨的家门口，一个破败的小木屋，家里面很简陋，有的家电还是他在废品站淘来的，自己动手修补才勉强能使用正常的功能。那是真正的家徒四壁。至今苏晨都还能记得那个女生的眼神，震惊、复杂以及可怜。那个女生倒也没有说什么，而是笑着跟苏晨说话。苏晨情绪并不高，他从那个女孩的眼中看到了自己，看到了可悲又可笑的自己。当天晚上，苏晨送那个女生去了镇上的旅馆，隔日那个女生就坐车回了城里。从那之后，苏晨跟那个女生就减少了联系，随着时间的流逝，彼此就变成了陌生人。大学毕业后，苏晨的性格更孤僻了，他进了一家很不错的公司，他的生活只有工作，他玩了命的工作，他只想改变自己的情况。1年后，苏晨因为劳累过度猝死了。随后他穿越家重生，来到了这个平行世界，成为了一个婴儿，获得了不一样的新生。在这个世界，他感受到了父母的爱，他感受到了上辈子许多没有感受到的东西。在李若冰这个小萝莉的影响下，他慢慢的打开自己封闭的心房，他的自卑的性格也在慢慢的改变。他努力让自己融入这个社会，改变是有用的，至少他看起来是个阳光的大男孩。可他的内心深处依旧还是带着一点自卑的，或者说是害怕，对于爱情的害怕。上辈子和那个女生的结束过程是很平淡的，没有什么狗血的事，但依旧刺痛了他敏感的内心，他无法忽视。所以当意识到自己喜欢李若冰时，他的内心会下意识的去逃避，给自己找各种借口。他内心深处，他觉得自己是配不上李若冰这样的女孩，她是他心中的救赎啊！她是那样的完美，完美的让人觉得不真实，让人不敢触碰。她有着绝美的容貌，还拥有超高的智商以及大明星的光环。她是那样的耀眼，无论出现在哪，她永远都是最光芒四射的那一个。如果生活是一部小说，那她一定是生活中的女主角，而自己呢，或许只是路人中的甲乙丙丁。她一直在背后默默地守护她，她不敢更进一步，因为太过真实，所以她才这么小心翼翼，因为她更害怕失去。回过神来，苏晨的深邃的眼眸变得坚韧不拔，他像是做了什么决定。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没有说错，我确实是喜欢那个女生，在日常相处中，她的一颦一笑早已经将我的心房填满。我喜欢她，我爱她，我一辈子都不想和她分开。别墅内，李若冰看着这一段文字，她的心中的小鹿在乱撞。她紧紧咬着粉嫩的唇，水润的眼眸闪烁着激动和喜悦的光芒。傻弟弟，他又告白了，他那么撩，这谁顶得住啊？他太开心了，好想现在就去放烟花。啊呀，好开心！李若冰拿着手机，因为情绪太愉悦了，她的手掌忍不住用力，然后咔嚓一声，悲剧又出现了。她拿在手中的水果11代手机被她不小心捏碎了。李若冰，喵喵喵！作为一名温柔可爱的仙女，徒手捏碎一部手机应该很正常吧。第44章，苏晨决定了，我要追冰冰姐。李若冰将坏的手机扔到垃圾桶，然后拿起自己的另一部手机，切换了微信小马甲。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我大概是弄清楚自己的心情了，只是我觉得我配不上他，你说我该不该去追求他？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她真的是很优秀的一个女生，哪怕是作为一个男生，我都能感受到压力，她就像是梦中女神一般，遥远高贵，根本无法触碰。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说我该不该勇敢去爱？我总觉得自己根本配不上他，我或许无法给他想要的生活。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怎么不说话了？三流作曲家，你是不是也觉得我该放手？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不说话，那我懂你的意思了，你是在劝我放手吗？李若冰刚切换到这个账号，看到苏晨的这一串留言，差点没把他气出脑溢血来。他说什么？放手？他明明都跟自己结婚了，而且还把自己看光光，还吻了自己，还摸了自己，都把他弄得不干净了，他居然还想放手？这个渣男，想放手门都没有。李若冰打字，准备慢慢的下套，让英俊帅气的小绵羊一点点走进圈套内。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不好意思，刚刚我手机掉水里了。情感专家水水，苏先生，你可不能这么想，你一定要鼓起勇气，勇敢的去追求自己心中的女神。情感专家水水，你想想，要是因为你的放弃，以后你的女神成为了别人的老婆，那你心里会舒服吗？
情感专家水水，还有，你连尝试都不敢尝试，那你还算什么男人？你给我硬起来啊！用你最炙热的爱意去追求你的女神。三流作曲家，他怎么感觉这个心理医生比他还着急？不过对方的话的确是给了苏晨力量和勇气。说真的，让他看着以后李若冰这小妮子跟别的男人在一起，他会陷入疯狂的。他已经不是上辈子的自己了，这辈子的自己家庭条件不错，自己本身又通过写剧本搞投资，已经积累了一定的财富，再加上他最近还觉醒了系统，他就是这个世界的男主角。重生后，在李若冰的影响下，苏晨的性格也改变了许多，是他教会了自己要自信。他要追李若冰，无论结果如何，哪怕遍体鳞伤，那又如何？李若冰这小妮子值得他去尝试，值得他去冒险。他已经燃起来了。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谢谢你让我认清了自己，我已经决定了，我要放手一搏，我要用我全部的力量去追求我的女神。情感专家水水，喵喵喵，他不用追的，他都已经白给成这样了，他还追个什么鬼？情感专家水水，那个苏先生，你之前不是说你的女神已经跟你告白了呀？三流作曲家，不一样，在他心中，他应该还是把我当成亲人，当成一个弟弟。不过就算他现在对我还不是爱情，我也要用自己的力量让他对我产生改变，我要让他对我的亲情变成爱情，总之我就是要拼尽全力的去追他。情感专家水水，好开心呀，原来傻弟弟那么喜欢自己，心里面好甜。李仙女，你真棒棒，把你家傻弟弟都迷得晕头转向了。李若冰正想打字劝着这傻弟弟，说自己根本不用追，他已经完全白给状态了。他的白给程度已经到了这种，就是你出现在我的房间里，我会主动脱衣服。嗨嗨，刚想打字，他突然停手了。李若冰不知想到了什么，那张清冷绝美小脸飘飘然的挂上一抹意味深长的浅笑，他嘴角弯弯，像极了一只狡猾的狐狸精。傻弟弟终于开窍了，行，只要他敢追，他就敢白给到床上去。情感专家水水，哇哇哇！苏先生，你能有这种觉悟，真的太棒了，我支持你。这一刻的你，简直是魅力爆棚，能主动追求女孩子的男生最让人迷恋了。三流作曲家，三流作曲家，水水医生，你该不会是喜欢上我了吧？如果你喜欢上我了，那抱歉，你现在失恋了，因为我只喜欢我的女神。情感专家水水，此时的李若冰，他已经出了别墅，他的经纪人开车过来接他，待会准备要去拍摄现场。他刚坐上保姆车，就看到了傻弟弟发来的这一条消息，让他忍不住乐了。他还挺自觉的，哈哈，好到。李若冰捂着嘴笑，他的脸颊上露出两个浅浅的小酒窝，像是一朵绽开的小花，清新而又动人，甜美到了极点。这和他平时的高冷形象，简直是有一种天与地的反差萌。经纪人跟助理看呆了，冰冰女神居然会笑，她的笑好甜，这可是镜头之外啊。身为李若冰的经纪人跟助理，他们最清楚她私底下的性格了，那叫一个冰山美人，冷若冰霜，拒人千里。李若冰收起手机，见着两人目瞪口呆地看着自己，她嘴角的笑容立刻收起，瞬间从甜美清纯的萌妹子化身为高冷女神。她绷着脸不说话，温度骤降。冰冰宝贝，你怎么想起来要接今天这个广告拍摄？说话的是一名30几岁，肌肤保养得很好，风韵犹存的女人，她是李若冰的经纪人，大家都叫她曼姐。曼姐此时奇怪地看着李若冰，这位小祖宗大火过后，无数的广告商找上门来，想要她成为代言人，让她拍广告，可以说资源丰厚。这要是圈里别的明星被这么多广告商找上门来，恐怕做梦都要笑醒了。在娱乐圈里，谁不喜欢增加自己的曝光度？可偏偏这位小祖宗，他此刻正是大红大紫的阶段，可他愣是一个广告都不接，让人摸不着头脑。现在他又突然接广告了，而且还是接了一个婚纱广告。明明有化妆品广告、奢侈品服装代言这些更好的让他挑选，他偏偏挑了这个。身为经纪人的曼姐对此也是很无奈，如果是别的艺人，他倒是可以说一说，可是这位小祖宗根本不受他管，他也不敢管呀。得功着。李若冰翻看着手中的相册，相册上都是各种款式的婚纱，这是婚纱公司送过来让他挑自己喜欢的，待会拍广告要用。也不知道傻弟弟会喜欢哪一种款式的，算了，等下再挑。李若冰有些烦躁的将相册往旁边一扔。冰冰宝贝，刚刚导演打电话过来说，这次的广告男主角是你自己挑选的，到底是哪位大明星可以跟你拍第一支广告？曼姐十分好奇。李若冰神秘一笑，曼姐，等一下你就知道了，我推荐的这个男主角绝对是最好的。曼姐更奇怪了，李若冰在娱乐圈这2年，她从来没有见她对那个男明星有过这么高的评价。她从不和男明星亲近的，就算是拍戏，她选择的剧本都是和男生毫无亲密戏份的。李若冰此时很是期待，真的好开心，等一下就可以和傻弟弟拍婚纱照了。
她会不会被自己穿婚纱的样子迷住？哼哼，肯定会的，毕竟她李若冰是全世界最美丽的小仙女。还有，她好期待啊，期待这个傻弟弟到底会用什么方式来追求自己。他会不会众目睽睽之下来一个很浪漫的告白？李若冰想着这些事的时候，她冷若冰霜的脸又再次忍不住的露出一抹甜蜜蜜的笑容。曼姐注意到了，这很不对劲。另一边，苏晨结束了早上的必修课，他此时整个人精神面貌非常好，和早上到学校的无精打采完全是两个样子。出了教室门后，苏晨发现在教学楼的走廊上站了好多学生，其中以小姐姐数量最多，情绪最为激动。看着这一幕，苏晨不禁纳闷，这是有那个大明星来学校了？这些妹子怎么一脸发春的模样？苏晨对这些妹子不感兴趣，虽然有几个姿色上佳的，但是跟李若冰相比就显得庸脂俗粉了。第45章火爆全网。见着前面的走廊堵满了人，不爱热闹的苏晨转身，他准备从另一个楼梯口离开，可是他刚有动作，那些热情围观的同学们就朝他围过来了。苏校草，别跑！啊呀，苏校草好帅啊，跟抖音视频上的一样，简直是太有魅力了啊！果然是最佳男友！哇哇哇！我真的是爱死他在抖音上的那个视频了，太有男友力了，就像是在拍偶像电视剧一样。不过他的颜值比那些偶像电视剧里的明星要帅多了。苏校草，我是你的 CP 粉。啊呀，真的好帅！世上人如玉，公子世无双。哇塞，没有想到抖音上那个大火的视频，男主角居然是我们学校的哎！什么？还是校草？苏校草，能和你合个影吗？苏校草，你的女朋友呢？那个视频里的女主角小姐姐呢？这些女生们神情激动的朝着苏晨围了过来。苏晨，明星竟是我自己！苏晨有点懵，他之前在学校里的确是因为长相帅气有那么一点知名度，但是还没有达到这种受人追捧的地步。这是怎么回事？见着那么多人朝自己围过来，苏晨的第一反应就先溜。那个，大家停下，我有话要跟你们说。苏晨忽然大声地说着，那些围过来的学生们就真的停下来了。众人期待地看着苏晨，对他接下来要说的话很期待。见众人停下来后，苏晨松了一口气，然后露出一抹狡猾的笑容。诸位，再见！苏晨毫不犹豫，直接转身，然后就跑了。众人看着跑得飞快的苏晨，众人看呆了，这是什么操作？苏校草，等等！苏校草，能给我签名吗？同学们反应过来，立刻朝着苏晨的方向追过去。哇，这不是抖音上大火的那个男生吗？他怎么在这？他是我们学校的吗？哇哇，他真的好帅啊！我刷抖音的时候看到他，真的被他征服了。苏晨刚跑了一个楼层，他的面前又有人激动地朝他走过来。此时他已经是到2楼了，但是前后的楼梯口都被堵住了。苏晨站在走廊前，看着1楼的地面，大概是有个6米高的样子。苏晨没有任何犹豫，他忽然用手臂撑着走廊，双脚用力一跳，他就以一个帅气的姿势跳了出去。他这个疯狂的举动可是把追过来的人们吓傻了。苏校草别跳啊，我们是你的粉丝，不是追债的呀！啊呀，苏校草跳楼了，这么高跳下去，苏校草不会摔断腿吧？这怎么说也有5、6米高，就这么跳下去，真的没事吗？卧槽，真的跳下去了！苏校草要是摔死了，我们不会是杀人犯吧？这些小姑娘吓坏了，本来是好好的追星现场，谁知道即将要变成死人现场。卧槽，你们看，苏校草她居然没事，她跳到地面一点事都没有，直接就跑了。哇，太酷了！苏校草是会跑酷还是会功夫啊？这么高跳下去，她怎么就跟个没事人一样？这是超人吧？你们刚刚看到了没有？苏校草刚刚的姿势好帅气啊，就像是电视剧里的武侠片一样，而且她没有吊威亚，太帅了惹！你们有没有拍视频啊？太可惜了，我没有看到。拍了，记得上传抖音，这肯定又是一个热门视频。让我们一起努力，让苏校草成为全网最火的男神。从教学楼到宿舍虽然不是很远，但是要爬2段很长的阶梯，平时去上课回宿舍，只是爬这个阶梯就让苏晨累得半死。但是此刻，苏晨一口气直接跑回了宿舍，脸不红气不喘的，体力堪称是变态的那种。苏晨甚至是觉得，以自己现在这变态的体能，可以和那些国家运动员、奥运健儿们比试比试。回到宿舍后，刚走进宿舍，他的3个宿友看了他一眼，然后阴阳怪气的说道：“这不是我们的网络红人苏晨，苏大校草吗？苏校草，你现在成大明星了。刚刚好多妹子听说我是你的室友，纷纷加我微信，让我联系你。”苏晨一脸迷茫，他从小冰箱里拿了一瓶肥宅快乐水，一口气把整瓶都喝光了，这才舒服了。这才看向室友，奇怪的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室友们惊讶：“苏晨，你不知道吗？你在网络上火了。”苏晨更奇怪了：“火了？我也没干什么呀，怎么就火了？你快去抖音上看看，
你公主抱你女朋友的视频，现在抖音都有好几千万播放量了，那些女孩子们称你为最佳男友，你现在是网红了。苏晨云里雾里的，那个，我手机上没装抖音。宿舍三人，吨位最大的小胖一脸看原始人的目光看着苏晨，这个年代居然还有年轻人不用抖音。苏晨，你是刚从那个山洞出来的？苏晨吐槽，这抖音有什么好玩的？内容雷同，而且上面的小姐姐别看长得漂亮，美颜一关，谁知道都是些妖魔鬼怪。苏晨的确不用抖音，因为抖音对男孩子来说最有吸引力的就是那些好看的小姐姐。但是对于苏晨来说，他是看着李若冰长大的，那些小姐姐再漂亮，和李若冰一比，那就显得普通了，让人提不起兴趣。三个室友看着苏晨，心里顿时复杂无比。长得帅，被妹子情书塞满课桌的男人，说话就是硬气。虽然不用抖音，但为了弄清楚这件事，苏晨还是在手机上下载了一个抖音。刚打开软件，苏晨就刷到了这个大火的视频，播放量已经是5000万了，点赞数也有1000万。显然抖音也看到了这个视频的潜力，在用大数据推广这个视频，隐隐有要冲击第一播放量的样子。苏晨点开视频，背景音乐就响起了，这是一首棒子国非常流行的音乐，是大热偶像剧的主题曲，倒是和这个视频的氛围很搭配，让人觉得这一幕就是在拍偶像剧，勾起了无数人的少女心。苏晨播放视频看了一眼，他起初是安静的，可等视频播放到一半时，他忍不住拍了拍自己的大腿。卧槽！他情绪激动地喊了一声。宿友们被苏晨吓了一跳，奇怪地看着他。苏晨，你怎么了？苏晨盯着视频里那个宛如从偶像剧里走出的年轻男人。卧槽！这视频里的这个男人，这也太他妈帅了！我这辈子就没见过这么帅的。宿友、室友们羡慕地说道。苏晨，你现在可是大网红了。在这个流量时代，短视频的横空出世，能在抖音上大的网红，其流量可以跟一线明星媲美。只要火了，那就说明你这辈子要逆袭了。这个时代，网红代表着流量，流量着代表着金钱。苏晨心情倒是挺平静的。网红还好吧？苏晨刚登录抖音没几分钟，苏晨的这个账号就有抖音的工作人员联系他，像是专门在蹲着他上线一样。工作人员很累吗的询问：您好，请问是苏晨先生吗？抖音的账号都是实名制的，苏晨对于能找到自己并不意外。男神苏晨，是的。工作人员：苏晨先生，我们这边想邀请你做一个入驻活动，到时我们会给你引流，您平时没事就用我们的软件发视频。以现在网络上的热度，苏晨可以说抖音最火的人了，抖音上面讨论他的人很多。男神苏晨，行吧。工作人员：苏先生，不知道你对成为我们公司的艺人有没有想法？我们会专门为您打造一套包装方案，为您做专门的推广，保证能让您成为最具流量的网红。男神苏晨，没兴趣。工作人员：这年代还有人对当流量网红没兴趣？成为网红就意味着能挣大把大把的钱啊。工作人员：苏先生，您真的不考虑一下吗？男神苏晨，不用考虑。和工作人员聊了几句后，苏晨又忍不住看了看那个视频，他真的好帅，还有这个视频他太喜欢了。冰冰姐被他抱在怀里，是那样的小鸟依人，真的激起了你的保护欲，让他内心特别满足。他和冰冰姐好配，天造地设，金童玉女。苏晨翻看评论区，这就是我幻想中的爱情啊，全网最佳男友，天造地设，好配，好甜啊，这是什么神仙爱情？大家顶我上去！这个男主是我们学校的校草，他的名字是苏晨，是我们的学长。这个女主角好幸福啊，居然拥有这么帅气温柔的男朋友。对啊，太幸福了。不过这个被公主抱的小姐姐，虽然看不见她的脸，但是她的皮肤和身材真的很好，她肯定也是一个大美女。啊，疯了！我要知道这个女主的信息啊！我要磕这对神仙 CP， 我也要磕，太好磕了！你们有没有觉得这个女生的身形跟现在很火的那个女明星很像？李若冰，那个刚拿了视后火得不行的李若冰，我是冰冰的10年老粉了，我觉得也好像。这个女主角不会是大明星李若冰吧？有点像。你们在想什么啊？人家那么火的一个大明星，怎么会跟一个大学生谈恋爱啊？我也觉得不大可能。虽然这个苏晨很帅气，而且李若冰要比这个苏晨年纪大，如果是真的，那不就是老牛吃嫩草？哈哈，说不定还是大明星包养在笑笑白脸。热评到这里就开始歪了。宿舍内，苏晨，你看看，关于你神秘女朋友的身份上热搜了。苏晨，这些网友还讨论说，你的女朋友是大明星李若冰，真的是要笑死我了。他们要是知道你是李若冰的铁黑粉，他们会是什么表情？不过说起来，苏晨你现在可以啊，什么时候交了女朋友的？居然还当众公主抱，你太虐狗了。苏晨看着热搜陷入了沉默。这些网友真是火眼金睛。现在这个视频这么火，要是被网友们发现这个女生真的是冰冰姐该怎么办？要不让抖音把这个视频删了？
但是他又有点不想。这个视频是他和冰冰姐的美好回忆，算是第一次约会，能有这么高的播放量，也算是广大网友的祝福，是一种好彩头。不过也没事，视频里冰冰姐没露脸，那些网友就算是怀疑，也不会有实锤。而且这种讨论也能给冰冰姐增加热度。苏晨决定先不管。苏晨，什么时候把你女朋友带出来，让兄弟看看啊？对啊，你交了女朋友，按规矩你得请我们吃饭。对，我们要看看到底是哪个小白菜被你拱了。室友们起哄着。苏晨尴尬地说道：请你们吃饭没问题，但是见我女朋友，等后面有时间吧，我刚追她到手，感情还没有稳定。欧克。室友们也没有再继续说什么，哪怕是和苏晨最亲近的室友，他们也不会去想苏晨的女朋友就是那个大明星李若冰，因为这太不真实了。星号。另一边，李若冰坐着保姆车已经来到了拍摄现场，还没有正式开始拍摄，工作人员正在准备道具和场地。李若冰则是在保姆车里继续看剧本，火了之后找他演戏的片商络绎不绝，但是李若冰都没什么兴趣，这些剧本感情戏太多了。冰冰宝贝，你上热搜了。曼姐刚打开微博，刚想看看今天热搜都是些什么，却不想在上面看到了李若冰的名字。井号抖音热门视频里的女主角，到底是不是大明星李若冰？井号里若冰恋情曝光，当众和小鲜肉调情，并且公主抱。井号，因为这段时间李若冰真的太火了，加之她又很低调，除了宣传电视剧和参加宴会，她基本上都不怎么出现在镜头面前。此刻好不容易出现新闻八卦，立刻就空降到了热搜榜第一，场面十分火爆。什么热搜？李若冰也很奇怪，她这2天忙着攻略傻弟弟，她基本上没有时间上网冲浪。李若冰打开手机，她看到了这些热搜，瞬间明白发生了什么。曼姐在旁边吐槽，现在的网友也太会捕风捉影了吧，那个超级火的抖音视频我看了，那个女主角怎么可能是我们家冰冰？只能说身形象而已，谁不知道我们家冰冰是高冷女神，连男生都不怎么接触。李若冰打开抖音软件，此时她也看到了这个最热门的视频。看到视频的第一眼，李若冰清冷的眼眸就变了，她的眼睛在发光。傻弟弟他好帅啊，只是第一眼他就沦陷了，好配啊。李若冰忍不住切换到小号，在视频上面疯狂留言，这2个人太配了，好甜，神仙 CP。 各大网友请祝福这2位白头偕老，早生贵子，生生世世不分离。曼姐见李若冰一直低头打字，很是奇怪地问：冰冰宝贝，你在干嘛呢？打电报。李若冰抬头，瞬间收起自己的喜悦，绝美的小脸很冷漠，平静地回答：没什么。接着她像是想起什么，对经纪人询问道：曼姐，这个抖音的视频是不是可以买流量？我想买点推广。她要把这个视频推成最热门的视频，让大家都能看见，她要把她的评论炒到热评。曼姐听到这话，眼睛在发光，她很是感动。冰冰宝贝，你终于要入驻抖音了吗？之前抖音官方邀请你那么多次，你都没有入驻。接着曼姐又说：冰冰宝贝，你现在那么火，你入驻抖音根本不用买流量推广。李若冰没理会经纪人，而是对助理说道：小许，你等一下把做这方面事务的联系方式给我。助理小姑娘急忙点头：冰冰姐，我等一下就给你。冰冰姐好冷，助理小姑娘都快被吓死了。不一会，拍摄准备要开始了。冰冰宝贝，导演让我问问，那个男主角到了没有？李若冰看了看手机，正在打字，像是在发消息。大魔王到哪了？小傻瓜，冰冰姐，我到拍摄现场门口了，你结束没有？要不我在门口等你。大魔王进来。小傻瓜，冰冰姐，你拍摄广告，我进来做什么？会不会影响到你的拍摄？大魔王别废话。小傻瓜哦。不一会，远远的就见着一个年轻英俊的男生朝着拍摄场的走了过来，吸引了无数目光。李若冰看见了苏晨，她绝美清冷的脸不经意地露出一抹浅笑，冷冽的眸光中藏着幸福与宠溺。她轻启朱唇，嗓音清冷好听：我的男主角他来了。曼姐奇怪地看过去，迎面走过来一个帅气英俊的男生，真的很帅的那种，尤其是他的气质特别有魅力。身处娱乐圈这么多年，什么样的小鲜肉他没见过，但是这个男生的气质和长相依旧让他十分惊艳。同时他很震惊，这个男生不就是那个很火的抖音视频的男主角，刚刚在微博热搜里和冰冰有绯闻的那个男生。身为经纪人的曼姐，她逐渐意识到事情的不对劲，网上的恋情不会是真的吧？不会吧。第46章，冰冰姐这是在聊他啊。苏晨走过来时，他一眼就看到了李若冰，她就站在保姆车的旁边，精致漂亮的小脸是一如既往的高冷，让人觉得很难接近。她的美是那样耀眼，一眼看过去就被她吸走了所有的视线。不愧是他家冰冰，真的好看。苏晨心里不禁这般想着。先生，不好意思，
这里是我们私人拍摄广告的场地，外人不能随便进入。工作人员看着苏晨愣了一会，才走过去将苏晨拦住。就在这时，一道清冷甜美的声音响起：“他是我的人，让他进来。”李若冰走了过来，她本就身材高挑，此刻冷着脸的模样更是有一种威慑力，气场全开，如同女王陛下降临。她的话让人不敢违抗。冰冰姐，对不起，我不知道是你的人，不好意思。那工作人员愣了一下，然后急忙让开，显然是对李若冰很恐惧。李若冰淡淡道：“没事。”旁边的苏晨看傻了，这还是他第一次在这种工作现场看到工作状态的李若冰，她真的好有压迫感，就像是一个大公司里的霸道女总裁。这时，众人的目光在苏晨和李若冰身上来回打量，他们都看到了热搜新闻，尤其是刚刚李若冰的话，更是让人误会。难道热搜八卦是真的？尤其是经纪人曼姐，她此刻更是死死地盯着苏晨。不会吧？不会是她想的那样吧？曼姐从对苏晨的经验中收回目光，她警惕地看着苏晨：“冰冰宝贝，这位是……”李若冰勾唇，藏着笑：“曼姐，这是我。”也不知道是不是错觉，苏晨总觉得李若冰的口型像是要说老公一般。苏晨惊得眉心直跳，他急忙出声进行自我介绍：“你们好，我是冰冰姐一起长大的弟弟，我叫苏晨。”弟弟？曼姐愣了一下，心中终于是松了一口气，刚刚吓死人了。她真怕冰冰宝贝来一句：“这是我老公。”曼姐尴尬地笑了笑，原来是冰冰的弟弟啊，我刚刚还以为是冰冰的男朋友，可把我吓坏了。也不晓得是不是错觉，李若冰的脸色变得更冷了，她不开心地说道：“对，不是男朋友，是老公。”曼姐打量着苏晨，近距离看着，这男生是越看越有帅气，尤其是他的那双深邃的眼眸，特别的有吸引力，比之那些天王巨星还更有魅力。不愧是冰冰的弟弟，这姐弟俩的颜值也太高了。曼姐又说：“冰冰，你说的广告男主角就是你弟弟？”李若冰点头：“是他。”苏晨却懵了：“冰冰姐拍什么广告啊？”李若冰瞪了一眼苏晨，跟他说道：“你过来，我跟你说。”苏晨跟着李若冰走到了无人的地方。李若冰站定，对着苏晨面不改色地说道：“小晨晨，是这样的，我今天接了一个广告拍摄，但是因为男主角有事来不了，所以我才想让你代替那个男主角来跟我一起拍广告。”苏晨更是疑惑了：“冰冰姐，既然男主角来不了，那可以改天再拍的。”李若冰幽怨地瞪着苏晨，她抿着唇，一时间不说话了，就用那双美丽的眼眸盯着他。苏晨后背逐渐冷飕飕的。苏晨尴尬地笑了笑：“冰冰姐，这个忙我可以帮，只是拍摄一个广告而已，没什么的。”他喜欢李若冰，帮自己喜欢的人拍广告，减轻他的工作负担，这很正常吧？他可不是怂。小晨晨，你真好。李若冰清冷的脸庞忽然露出一抹浅浅的笑，很动人心魄。接着，苏晨总觉得眼前一黑，闻到了熟悉且让人上瘾、沁人心脾的香味，便见着李若冰忽然上前，以超快的速度亲了苏晨的脸颊一口，然后快速的分开。苏晨抚摸着被亲过的脸颊，心脏在这一刻仿佛是停止了跳动。他愣愣地看着他：“冰冰姐，你这是做什么？”苏晨感受着自己强烈的心脏跳动，他这是产生了错觉。李若冰看着苏晨，露出一抹比之前更美的笑容，显得很调皮娇俏，如同少女一般。臭弟弟，这当然是给你的奖励，以后好好表现，会有更美好的奖励哦。李若冰笑得撩人极了，像是一只祸国殃民的狐狸精。然后李若冰转身走了，撩了就走。苏晨能感觉自己的心脏在疯狂的跳动，血液也在加速流动。冰冰姐，这是什么意思？他难道真的喜欢自己？或者说他对自己也是有好感的？肯定有，哪怕这个好感只是单纯的出于对弟弟的喜爱，是一种亲情，但是他也要努力让他对自己的亲情变质。李若冰回到拍摄现场，曼姐奇怪地看着他：“冰冰宝贝，你怎么脸有点红？是不舒服吗？”听到这话，原本嘴角还藏着一抹愉悦笑容的李若冰瞬间紧抿着嘴唇，勾出不近人情的弧度，切换到高冷女神模式。她一如既往的冷漠：“没什么，就是天气有点热。”不一会，苏晨也回来了，他的目光忍不住偷偷地看向李若冰，他此时有些晕乎乎的，满脑子都是刚刚的那个偷吻。虽然只是蜻蜓点水一般，但是那清凉柔软的触感却是让他难以忘记，仿佛那一下是亲在了他的心脏上。只是他此时冷若冰霜，让他觉得刚刚的小插曲是他的错觉。缓了一会，苏晨这才后知后觉地问道：“冰冰姐，我们待会要拍摄什么广告？”李若冰直勾勾地看着他，他那双水润的美眸仿佛是会说话一般：“臭弟弟，是婚纱照哦。”苏晨心脏骤停，冰冰姐这是在聊他啊？是错觉吗？第47章，妈妈，他在聊我。苏晨怎么也没有想到，这个广告居然是拍婚纱照，这会不会太巧了点？他跟冰冰姐刚领了结婚证，虽然被欺骗的，现在居然要跟正常夫妻一样，
要拍婚纱照。虽然只是广告，并不是真的拍婚纱照，但该说不说，苏晨内心还是有些雀跃。他有一点期待。李若冰给苏晨递过来一本相册，语气清冷中又带着点傲娇。诺，给你选一套你喜欢的，我们待会就拍。苏晨奇怪，反问冰冰姐，这是你拍的广告，你不选自己喜欢的吗？李若冰冷着脸，小晨晨，我懒得选。还有，你待会选的婚纱，要是不符合我的心意，有你好果子吃。苏晨，果然是他想多了，他就是懒而已。还有，他是在给自己下套，要是待会自己挑到他不喜欢的，他指不定怎么折磨自己。苏晨开始翻看相册，看似很认真的挑选婚纱。李若冰坐在旁边，他也没有说话，只是他的眸光时不时的就落在苏晨身上。而在远处，曼姐也在用怀疑的目光悄咪咪地监视着这对姐弟。怎么说呢？这对姐弟给他的感觉奇奇怪怪的。他怀疑过这两人有什么，可是看到这两个人的相处模式，那小弟弟明显很害怕冰冰，而冰冰对这小弟弟也很凶的样子，是那种大多数家庭常见的姐弟关系。可说是姐弟，看着两个人在一起同框的画面，却又让人不由自主地觉得这两人好配，仿佛是天造地设的一对。曼姐想了一下，可能是两个人的颜值太高了，俊男美女在一起的画面就是非常养眼，谁不喜欢？让她这个30几岁看破红尘的小阿姨都有一种想忍不住磕 CP 的冲动。曼姐继续观察，冰冰姐，我挑好了。几分钟后，苏晨也挑好了婚纱，将自己挑好的婚纱递给李若冰，让她审阅。因为这些婚纱太漂亮了，而且一想到这些婚纱穿在李若冰的身上，她就情不自禁地多挑了几套，不多也就10几套而已。李若冰放下手机，接过苏晨递过来的相册，我看看。接着，李若冰就认真地翻看苏晨挑选好的婚纱，她清冷的眼眸里面的温度逐渐的上升。这些婚纱的确都是他喜欢的款式，还算这傻弟弟知道他的喜好是什么。这傻弟弟那么清楚他喜欢什么样的婚纱，是不是在心里幻想了很久？他是不是一直都在幻想自己穿上婚纱和他举行婚礼的样子？他是不是蓄谋已久的？真是个弟弟呢。不过他好喜欢呀。他精致粉嫩的嘴角微微弯起，再也藏不住心中的喜悦。苏晨见了，他内心也莫名欢喜，非常满足。苏晨笑着问道：冰冰姐，怎么样，喜不喜欢？李若冰站起来，她颇为高冷地说着：还行，很喜欢。见李若冰还挺喜欢的样子，苏晨默默地松了一口气。还好他还好猜对了，别看他刚刚很认真的样子，其实他根本就没挑，只是随便选了几个。因为在他看来，这些婚纱的款式都差不多，以他直男的审美来看，没什么区别。反正冰冰姐身材好，脸蛋又漂亮，无论穿哪一个款式都会是最漂亮的。冰冰，挑好没有？导演那边准备好了。曼姐过来提醒。好了。李若冰站起来，这时工作人员也走过来，对苏晨说道：苏先生，请跟我们到另一边去试妆。这时李若冰递过来准备好的相册，对那工作人员说道：上面我做了标记，是我随便挑的，待会就给他穿那几套西装。明白了，冰冰姐。工作人员颤颤巍巍地接过李若冰手中的相册，目光都不敢在他身上多停留一会。显然李若冰的高冷御姐范、不近人情的工作作风是深深刻在工作人员骨子里的。苏晨见此不由得纳闷，冰冰姐虽然凶归凶，冷归冷，但是还没至于让人害怕到这种地步吧？而且有时候冰冰姐也很可爱的呀。脑袋里刚冒出这个想法，苏晨就觉得自己真的是病得厉害，无药可救的那种。冰冰姐那么凶神恶煞的女老虎，他竟然会从心里面觉得她有时很可爱。毁灭吧，我沦陷了。两人朝不同的化妆室走去，李若冰对着苏晨露出浅浅的微笑，特别撩人。小晨晨，待会见哦。苏晨心脏又忍不住狂跳，妈妈，他在撩我。明明以前李若冰跟他也是这种相处方式，也会时不时的对他很亲密，但是那个时候因为把他当成亲人，彼此间太熟悉了，所以他不觉得有什么奇怪的，觉得只是正常的姐弟相处模式。可是自从认清自己的内心，发现自己的亲情变质后，他就像是戴上了有色眼镜。他对他亲昵，他总觉得冰冰姐是在撩他，他不会得了妄想症吧？苏晨跟着工作人员走进了男性化妆间。苏先生，这是冰冰姐选的几套西服。苏晨应了一声，他的态度挺冷淡的。苏晨拿着西装走进更衣室，化妆间里几个女孩子却是忍不住讨论起来。哇哇，冰冰姐的弟弟真的好帅啊！还有他刚刚好冷漠，有一种清冷校草的既视感，太帅了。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女朋友，要不等一下问问冰冰姐。冰冰姐那么冷，你敢问啊？我平时跟她说一句话，我都觉得压力山大。也是，我就是想想，我也不敢问，还是等一下亲自问这个小帅哥他的 WX 吧。不一会，苏晨就换好服装了，从更衣室走出来。他刚出现，化妆室内的几个小姑娘顿时就看入迷了。这也太帅了吧！黑色的燕尾服
剪裁非常合体，像是为他量身定做的一般，非常合身，将他修长的身形勾勒得更是出色。英俊的脸庞宛如艺术大师精心雕刻的作品，棱角分明，帅气到了极点。几个小姑娘心脏在扑通扑通乱跳，这也太帅了！这颜值简直就像是从漫画里走出来的男主角。还需要化妆吗？苏晨换好衣服后，他看着镜子里的自己也是非常满意，心情十分愉悦。苏先生，不用了，你的素颜已经够帅了，我们就做发型。化妆师小姑娘反应过来，对着苏晨激动地说着。那就好。苏晨自己也不喜欢化妆，因为作为一名钢铁直男，他总觉得男生化妆有点奇怪。做好发型后，之后苏晨跟着几个化妆小姐姐走出了化妆间。他来到了女化妆室的门口，他也就是换了一套衣服而已，还有弄发型，所以速度非常快。但是女孩子速度就慢了一些，所以她在门口等李若冰。冰冰姐穿上婚纱会是什么样子呢？都说女孩子最美的时刻就是穿上婚纱的那一刻。冰冰姐平时都那么美了，她穿上婚纱会有多美？在等待李若冰出来的时刻，苏晨莫名的紧张了起来，有些坐立不安，口干舌燥。明明只是拍一个广告而已，他为什么如此激动？而且他觉得此时此景真的有点像那种两个恩爱甜蜜的新人准备进行婚礼，新郎在化妆室门口等待为自己穿上婚纱的新娘，无比焦急和期待。第48章，还是得冰冰姐主动聊。大概是过了10分钟左右，在苏晨焦急的等待下，他听见化妆室外响起惊艳的赞叹声。哇，冰冰姐好美！穿上婚纱的冰冰姐，这也太绝了吧！太杀我了，我一个女孩子都要弯了。这是什么神仙女子？化妆室外除了苏晨一个男生，其余都是女生。但哪怕是如此，当李若冰走出来后，这些女生们依旧是忍不住发出惊艳的赞叹。听到动静，苏晨也忍不住站起来，转身看过去。化妆室的门口，李若冰的绝美容颜就那么映入眼帘，仿佛是撞进了他的心里，让他的心跳声在这一刻仿佛是停止了，耳边的声音也消失了。时间在此刻停止，他的眼里只剩下他，全世界也只有他一个人。他乌黑柔顺的秀发此刻被挽起，薄纱披在万千青丝上，抹胸的长裙上镶着无数颗闪闪发光的钻石，妩媚耀眼的同时又显得很清冷端庄，笔直修长的玉足下踩着一双耀眼的水晶高跟鞋，窈窕的曲线完美至极。她宛如高高在上的女王，白皙如羊脂玉的肌肤是那样美得令人惊艳，仿佛是不食人间烟火的仙子。苏晨在这一刻看呆了，她真的好美，哪怕他看着她这张脸已经看了许多年，可是此刻他依旧被惊艳到了。他的目光舍不得从她身上移开，贪婪而迫切。他此刻做了一个决定，他一定要把她拿下，让她在未来的某一天真正的为自己穿上婚纱，与自己携手走进充满祝福的礼堂。冰冰宝贝，你太美了！曼姐扶着李若冰，在她身边忍不住就是一顿夸，这真的太美了，她一个小阿姨都忍不住心动了。李若冰此时脸色淡淡，她看似无欲无求，冷若冰霜，但是她的眸光却是一直有意无意地落在苏晨身上，注意着他的一举一动。傻弟弟看着他的模样，明显是被自己迷倒了。他就知道傻弟弟这个小色狼，他怎么可能抵挡住自己的魅力呢？他的喉咙在动，很急躁的样子，他是不是忍不住咽口水了？他心里该不会是在对着他想什么不健康的事吧？他是不是很想把自己抱进房间里，把自己身上的婚纱就那么无情的撕成碎片？他肯定是这样想的。傻弟弟，他真色呢。李若冰嘴角的笑容渐渐的藏不住了，是那样的妩媚动人，惊艳了一片时光。傻弟弟，看什么呢？李若冰走到苏晨面前，就那么光明正大的拍了拍他的肩膀，动作是那样的亲昵自然。旁边的人看傻了，这两人好配啊呀！疯了吧，这可是姐弟啊！苏晨收回视线，意识到他有些失态，他急忙尴尬的笑了笑，然后认真的说道：冰冰姐，你今天真美。李若冰瞪着了他一眼，颇有威慑力。我哪天不美了？苏晨，女生的送命题还是来了。在李若冰那直勾勾的眼神下，苏晨竟是有些慌张，仿佛自己的小心思被他看透了。他找了一个借口：冰冰姐，你什么时候都是最美的，我先去外面等你们。苏晨转身离开，有点狼狈逃的意味。曼姐盯着苏晨背影，她忍不住欢喜的打趣道：冰冰宝贝，你家苏晨弟弟真可爱，还会对自己姐姐害羞呢。听到这话，李若冰嘴角的笑容立刻消失，她面无表情的盯着曼姐，如同女王宣誓主权，极其霸气。他是我家的弟弟，不要对他动歪心思。他的眸光扫视全场，如百兽之王在巡视自己的领地。他盯着那些刚刚被苏晨惊艳到的小女生，冰冷的声音带着浓浓的警告意味。曼姐接触到李若冰警告的眼神，她后背冷飕飕的，尴尬的笑着，缓和氛围。冰冰宝贝，嗨嗨，那个苏晨是你弟弟，我们当然不会对他动什么歪心思。李若冰没说话，收回视线，踩着上交高跟鞋，
朝着外面之前，气质愈极了。李若冰刚离开，屋内的化妆师小姐姐们顿时松了一口气，一脸的劫后余生，仿佛是在鬼门关走了一趟。冰冰姐好可怕呀！刚刚准备找苏晨要 WX 的那几个小姐姐，顿时没有了这个想法，都快被吓死了。曼姐盯着李若冰的背影，她越发觉得奇怪，想不到冰冰那么高冷的一个人，居然会是地控。不过转念想想，如果自己也有这么一个帅气的弟弟，恐怕自己也会变成一个地控吧。啊呀，冰冰的弟弟真的好帅！她这个不想谈恋爱的小阿姨，此时此刻就想去包养一个小奶狗弟弟了。谁来给她包养啊？她有车有房，而且还长得漂亮，身材又好，就是年纪有32岁了，是个小阿姨了，那些奶狗弟弟不会嫌弃吧？回过神来的曼姐发现李若冰已经走远了，她急忙朝着李若冰追出去。冰冰宝贝，等等我。星号，今天的拍摄全程都是在室外拍外景。导演，这位是我弟弟，是我推荐的男主角。李若冰对着广告拍摄导演介绍着。导演打量着苏晨，眼睛在发光。冰冰，你弟弟也太帅了吧！不错不错，是个拍广告的料。导演此前接到李若冰要求换男主角的决定，他还是有些担心的，怕李若冰自己带来的男主角不够帅气。但是当见到苏晨时，他顿时打消了这个念头。他在娱乐圈这么多年，见过那么多俊男靓女，但是眼前这个小男生却给他带来了不一样的感觉，那种极致的魅力，别人是比不了的。就如同第一次见到李若冰时，她的美也是一种极致的美丽，别人根本比不了。那我们正式开始吧。导演看看时间也差不多了，便招呼着工作人员准备正式开始拍摄。冰冰，你们看这个，待会你们就按照这上面的一起摆出类似的姿势。导演递过来一个相册，相册上面是一些夫妻拍过的婚纱照，有各种各样的姿势，有牵手的，有拥抱的，还有亲吻的，总之就是各种亲密的姿势都有。这些姿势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都很亲密。苏晨看见了，忍不住心脏狂跳，待会他就要跟冰冰姐一起摆出这些亲密的动作，这会不会太刺激了点？冰冰姐会同意吗？李若冰扫了一眼相册，她表现得很平静，一副很专业的样子。导演，可以的，你是导演，你说了算。见李若冰答应得如此干脆，导演愣了一下，李若冰今天这么好说话。他之前有帮李若冰拍过一支广告，当时他临时想要加一个拍摄场景，需要女主角跟男主角拥抱，当时李若冰便拒绝了，说什么也不拍，非常的不好说话，让人印象深刻。后面他也了解到，李若冰无论是拍戏还是拍广告，都只有一个要求，那就是不和男演员有亲密的戏份，这在圈子里都传开了。按理说像他有这种要求的，无论他怎么漂亮，在娱乐圈根本不可能接到女主戏。娱乐圈就是个大染缸，无论你再怎么清高，你怎么可能在染缸里面保持干净？而且现在影视圈，你的戏没有男女主感情，根本没有观众会为之买单。然而李若冰就真的做到了。她成功的原因是因为接了那个编剧 S 的剧本。那个编剧大佬一年就只写一个剧本，产量很低，但是每一个剧本都有质量保证，部部戏都红到发紫，每一个剧本都是经典之作，在娱乐圈里被称为剧本之神。在娱乐圈现在已经默认了，谁能抢到那位大佬的剧本，谁能出演他的戏，谁就能一飞冲天。导演回过神来，激动地说道：好，那么正式开始拍摄了。这是李若冰大火之后的第一个广告，而且还是第一次有亲密接触的广告，加上双方的颜值，这支广告拍完一播放出去，肯定能火爆整个网络。第一个姿势我们就先拍个简单的，小帅哥，你伸手搂住你冰冰姐的腰，就是用2只手圈住她的腰，然后你低头，用深情的目光注视你冰冰姐。冰冰，你也伸手，将你的手放在你弟弟的肩膀上，然后抬头看着他，含情脉脉地与他对视。导演开始在旁边指导第一个要拍摄的姿势。苏晨此刻整个人是傻住了，有些没有反应过来。第一个姿势要不要这么刺激啊？见苏晨愣住，导演知道这是新人初次拍广告都会有的毛病，那就是放不开。他开导道：小帅哥，你别害羞，这是你姐姐，又不是什么陌生人。苏晨，这要是个陌生女性就好了，他倒是可以无所谓，可偏偏是李若冰，他现在对她的亲情已经变质了呀。苏晨朝导演说道：导演，你让我酝酿情绪。苏晨有些紧张，又有些蠢蠢欲动。他要是摸了这小妮子的腰，他不会给自己来一个帅气无比的过肩摔吧？苏晨正犹豫时，他旁边的李若冰忽然有了动作。他站在苏晨面前，伸出自己雪白好看的手臂，姿态撩人地搭上了他的肩膀。在他触碰自己的那一刻，苏晨的身体变得僵硬，心脏跳动的频率都忍不住慢了几拍。他靠那么近，鼻息全是他身上好闻的香味，仿佛是上好的迷香，能勾人魂魄，让他脑袋都有些晕乎乎的。苏晨觉得自己的魂魄都快要被他勾走了。他抬头望天，有些不敢和他进行对视。他此时一低头，就能看到身穿抹胸婚纱的他，那一抹雪白起伏的山峦，半遮半掩，却是更能吸引人的视线。见着苏晨僵着身体，目光不自然地看天，根本不敢和自己对视，
李若冰嘴角藏着的笑容显得更魅惑撩人了。他双手搭着他的肩膀，稍微一用力，让苏晨不得不弯腰。与此同时，他立着脚尖，勉强够到苏晨的耳边。他在他耳边呵气如兰，宛如祸国殃民的狐狸精。小晨晨，我是你姐姐啊，你害羞什么呢？他狡猾地笑着。他呼出的丝丝热气喷洒在苏晨有些敏感的耳垂上，如同一道电流窜进身体里，酥麻无比，让他的心脏跳动再一次的慢了一拍。冰冰姐太会聊了，还有她这么聊自己，纯粹是因为好玩吧？她当自己是弟弟，可是自己对她已经不单纯了呀。冰冰，我有什么好害羞的？你是我姐姐，而且又不是没有亲密接触过。苏晨嘴硬地说着。小晨晨，既然不害羞，那你就低头看我。李若冰说着，娇软的语气突然一冷，极为霸道。他的手指抓住他胸口处的领带，用力一扯，让他不得不低头看向他。这个傻弟弟那么单纯，那么害羞，还是得他来主动。他就是个有色心没色胆的小废物，真是让他急死了。冰冰姐，你轻点。被他这么暴力一拉，苏晨条件反射的以为他要对自己动手，他喊了一声，然后他的视线就这么直勾勾的撞进了他的美貌中。他心脏跳动的速度前所未有的疯狂。雪白的婚纱披落在女人纤细的身躯，这一刹那间的芳菲似乎定格成了永恒。乌黑的秀发衬托着她的白色婚纱，女人的脸庞微微泛起红晕，挂在嘴边那一丝纤柔的微笑，让她看起来美极了。苏晨发誓，这个画面，这个笑容，已经深深地印刻在他骨子里，此生难忘。四目相对，彼此的眼眸倒映着彼此的身影，眼中全是对方。苏晨艰难地咽了咽口水，那张绝美撩人的脸就近在咫尺，让他忍不住胡思乱想。他的视线直勾勾地看过来，仿佛自己喜欢他的这个秘密被他看透了一般。两个人的脸几乎是要贴在了一起，极为亲近。李若冰的眸光闪烁，他忍不住悄悄地咽了咽口水。怎么办？这个姿势真的好适合接吻。这个念头一出来，就占据了李若冰的思考，让他情不自禁地将自己的脸凑上前，眼看着就要吻上了。也在这时，旁边的导演兴奋地喊了一声：卡！冰冰，这个画面太棒了，宛如真正的情侣一般，太般配，太赏心悦目了。导演兴奋地喊着，他从未见过一对男女的 CP 感如此强烈，仿佛这就是一对已经领了结婚证的夫妻。因为导演的喊声，李若冰动作僵住，他立刻回过神来，当意识到自己刚刚想要做什么时，他绝美的小脸忍不住泛起一层粉色。知道了。他放开苏晨，朝着导演走过去，恢复了冰冷高贵的模样，变回高高在上的女王。苏晨愣在原地，他此刻大脑一片空白。刚刚冰冰姐的动作是准备要吻他吗？导演，我看看。李若冰来到导演身边，那声音冷得刺骨，让导演不禁感到后背冷飕飕的。他怎么有一种感觉，冰冰好像对他很有敌意的样子。第49章，这两人真的配一脸。李若冰冷淡的目光从导演身上移开，导演这才默默地松了一口气，有一种死里逃生的感觉。在圈子里，大家私底下都把李若冰称之为高冷魔女。明明有着一张清纯甜美的脸，但是她的气场却特别足，看你一眼能把你魂魄吓出来的那种。李若冰看着画面里自己和苏晨的合影是那样的般配养眼，她努力藏住心中的欢喜，表面上很平静。她只是淡淡点头，还不错。冰冰，那准备拍下一个姿势。李若冰应了一声，走向还在发呆的苏晨。接下来的姿势依旧是很亲密的那种。这个姿势是男生站着拥抱女生，而女生则是用自己背贴着男生的怀抱。拥抱这倒也没什么，这个姿势最甜蜜的部分是需要女生将自己的手掌反放在身后，然后让男生握住她的手，需要十指紧扣，掌心相贴。当听到要做这个姿势时，苏晨顿时一阵头大。再这样下去，他非得心脏停止而亡，这是要他死啊！苏晨就奇怪了，就是拍一个宣传婚纱的广告而已，干嘛非得摆这些亲密的姿势？还好是他拍，如果是冰冰姐和别的男人拍，他觉得自己会忍不住把那个男人杀了。之前给李若冰专门写的那2个剧本，苏晨都是故意的，把和李若冰角色有关的感情戏和男生亲密接触的戏全部去掉了。李若冰走到苏晨身边，用纤纤玉手拍了拍他的脸，像个女土匪似的。小晨晨，还没缓过来呢。苏晨，你这小妮子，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很有魅力？你这样随便一聊，你觉得没什么，觉得好玩，但是这样子会让他多想的。苏晨觉得自己得转变自己的态度，他不能老是这么被动，他得硬起来。反正他现在喝了体质增强药水，就算是把他惹生气了，被他一顿毒打，他应该也能多抗一会儿。这般想着，苏晨冷静了一些，他伸手主动抓住李若冰的手腕，将她拉到自己怀里。冰冰姐，那我们开始做这个姿势吧。小晨晨，你轻点。李若冰被苏晨拉到怀里，因为他用力粗鲁了些，他柔软娇嫩的身子撞在了他硬朗的胸膛上，如钢铁一般硬。
听着李若冰的娇斥，苏晨感觉整个人都要麻了，太酥了。苏晨尽量保持冷静，对李若冰说道：“冰冰姐，我们速战速决吧。”说着，他将李若冰的抓住，让她的手指穿过自己的手指缝隙，与她掌心相贴。好温暖，好柔软的触感，仿佛他稍微一用力就能把她的手掌捏碎一般。而苏晨怀里的李若冰，他撞进苏晨的怀里后，他心里面的小鹿开始乱撞了。弟弟好粗鲁，他好喜欢。原本还是猎人心态的他，在苏晨硬气之后，他心里面就有些慌了，感觉自己成了猎物一般。明明之前调戏傻弟弟时，他觉得没什么，可现在被他反过来调戏，他就觉得心里面害羞的不行。好在李若冰拥有极好的演技，他很快就掩盖住自己的慌乱，恢复了一些冷静。小帅哥，非常棒，你们再亲密一点。旁边的导演看着显示器里超级搭配的俊男靓女，他觉得自己的血液都沸腾了，真的太美了，太配了，这是什么神仙姐弟啊？搞不好这个广告能得奖。接下来又陆陆续续拍了几个姿势，苏晨从一开始的害羞到调整心态后，他开始变得主动，并且他很享受这种和冰冰姐亲密接触的过程。他突然觉得来拍这个广告简直是一种福利，还有选出要拍这些姿势的那个人简直是天才。冰冰姐，你抱着我，相册上的这个姿势需要你紧紧地贴着我的身体。冰冰姐，我搂你的腰喽，你的腰好细好软。因为发现没有被暴打后，苏晨越搂越上瘾，他的动作也越来越主动大胆。苏晨甚至是带着点心猿意马的坏心思。不错不错，小帅哥你的姿势越来越专业了。导演在旁边夸着。殊不知苏晨不是越来越专业，而是他心中的坏心思开始付诸行动了。此时的情况已经是两极反转了。苏晨越拍越兴奋，完全不知害羞为何物，而李若冰那张绝美的小脸蛋红晕越来越明显了，他心里面的小鹿在乱撞，水润的美眸很羞涩。原来你是这样的弟弟，真是好色呢。他刚刚搂着自己的细腰，还偷偷的拧了一下，把他羞的差点忍不住叫出来。太坏了他，故意借着拍广告的动作到处占他便宜，吃他豆腐。旁边还有那么多人看着呢，真的是好害羞。可是他又不讨厌，又觉得好刺激。被傻弟弟吃豆腐占便宜，他害羞归害羞，但是心里面却是甜蜜蜜的。这傻弟弟终于开窍了，知道他这个大美女姐姐的好了，终于知道会占便宜了，让他很是欣慰。不容易啊，邻家弟弟终于长大了，知道吃姐姐的豆腐了。拍摄还在继续，在一旁的曼姐盯着拍摄的两人，她眯着眼睛，是越看越觉得不对劲。这些姿势会不会太亲密了？而且有些姿势在相册里明明没有那么亲密，可偏偏这两个人拍起来却是给人一种超级亲密的感觉。让你们模仿，没让你们超越啊。他怎么感觉苏晨这个帅弟弟有点在占冰冰便宜？应该是他想多了吧。姐弟之间做这种亲密动作倒是挺正常的。正常吗？应该吧。而且以冰冰的性格，要是他真的被占便宜了，他肯定反手就把占便宜的人来一个过肩摔，打断一两根骨头，那都是便宜对方了。他至今还记得，那时他刚和冰冰签约，第一次带他去参加晚宴。晚宴里一个公司的老总想对冰冰占便宜，却是不想那个有200斤的公司老总愣是被看着很弱不禁风的冰冰一脚给踹翻在地上，直接是踢断了身上几根骨头。当时可把他吓坏了。卡！好，非常好。冰冰你们休息一下，喝喝水，我们等下再拍。导演在旁边兴奋地说着，这是他拍广告以来最有成就感的一次。看着这两人出现在同一个画面里，是那么搭配养眼，简直是一种享受。他一个大老爷们现在有些理解为什么网络上那些小姑娘喜欢磕 CP 了，因为真的好甜，比自己恋爱还甜。苏晨和李若冰走到遮阳棚下，在椅子上坐下。李若冰此时那张漂亮精致的小脸蛋绯红一片，像是因为天气太热了。冰冰宝贝，要不要喝水？是不是很热？曼姐小心伺候着李若冰，用小扇子给她扇风。冰冰宝贝，用毛巾擦一下脸，这个毛巾很凉快的。曼姐从助理手中拿过一块浸过冰水的毛巾，准备让李若冰擦擦脸，这样能凉快一些。李若冰将冰冷的毛巾拿在手中，她却没有用毛巾擦自己的脸，而是朝苏晨招手。小晨晨，过来。苏晨朝李若冰靠近了一点，不明所以的看着他。你看看你，出那么多汗，热不热？他语气像是有点嫌弃。李若冰拿着手中的冷毛巾，亲自给苏晨擦脸上的汗，动作非常自然。冰冰姐，还好，也不是很热的那种。面对李若冰这样的大明星亲自给自己擦汗，苏晨的反应也很平静，仿佛是见怪不怪了，他露出一抹腼腆的笑。两人的相处模式非常自然和谐，还非常温馨，外人根本融不进去。旁边众人看呆了，李若冰这个高冷魔女，她居然也会有这么温柔体贴的一面。她对自己弟弟也太好了吧，好宠。还有，明明知道这是姐弟，可是这两人真的配一脸，这要是真的夫妻有多好。好想磕。第50章，苏晨，你配不上我家冰冰姐。
李若冰旁若无人的给苏晨擦脸上的汗，过了一会儿，他才意识到旁边有许多人看着。你自己擦。他将毛巾塞给苏晨，一向清冷御姐的嗓音，此刻却是带着点娇羞。苏晨接过毛巾，嘴角是藏不住的笑容。这小妮子是害羞了，真美。休息了一会儿后，拍摄又继续了。好，非常好。冰冰，小帅哥，如果可以的话，你们还可以再亲近一点。对，小帅哥，就是这样，你把冰冰搂紧一点。不错不错，小帅哥，你的眼神很有戏，不愧是冰冰的弟弟，看冰冰的眼神那么有爱。接下来的拍摄很顺利，苏晨的心情也十分的好，和冰冰姐拍这种婚纱照，简直是太幸福了。好，差不多了，大约是拍了2个小时，终于是结束了拍摄。导演辛苦了，大家都辛苦了。拍摄结束后，工作人员互相问好。冰冰，小帅哥，你们过来看看效果怎么样？导演招呼苏晨跟李若冰过来看成片。苏晨跟李若冰走到显示器面前，显示器内显示着刚刚苏晨跟李若冰的合影，有拥抱的，有牵手的，总之看上去就非常甜美般配。好看，他的眼睛在发光。李若冰垂在裙摆的玉手用力地握成拳头，他表面上却显得很冷淡。还可以。导演又问苏晨，小帅哥，你觉得怎么样？苏晨的目光久久不能从上面移开，听到导演的话，他下意识地说道，冰冰姐好美。导演。李若冰听到这话，他看了一眼苏晨，眸光闪烁着璀璨的光芒，晶莹剔透的耳垂微微泛起一丝丝红晕。这傻弟弟。导演也是愣了一下，然后才尴尬地笑道，哈，小帅哥你的嘴真甜，这样夸你姐姐，等回家你姐肯定给你糖吃。哈哈。苏晨尴尬地笑着，哈，导演真会说笑，我已经这么大了，不吃糖了。冰冰姐给他糖吃，想多了，他今天占了他那么多便宜，他估计都记在心里面，等回去指不定要怎么收拾他。还吃糖？不被打死就行了。导演摆摆手，行，那冰冰你们去换服装吧。苏晨这才恋恋不舍地走向化妆室。化妆室内，苏晨换下了拍摄用的服装，换回自己的休闲装。他此时脑海里李若冰身穿婚纱的形象深深地印刻在他的脑回路，挥之不去。真美。走出房间，苏晨也见到了换好衣服的李若冰，两人相视一眼，苏晨的目光炙热而明亮，李若冰看了一眼后，心跳不由得漏了一拍。傻弟弟，他干嘛用那种饿狼一样眼神看着他？真就饥渴难耐了。真是的。李若冰用狠狠的眼神瞪了一眼苏晨，苏晨后背一凉，他低头看了看时间，说道，冰冰姐，我们待会就直接去机场。李若冰红着脸走开了。保姆车上，曼姐对李若冰夸道，冰冰宝贝，你今天真的是太美了，到时候这支广告放出去肯定大火。这不是广告。李若冰也不晓得在想些什么，神情有些分散，听到曼姐的话，她显得无精打采的。曼姐愣了一下，奇怪地问道，冰冰宝贝，这不是广告，那是什么啊？李若冰摇头，没什么。曼姐倒是习惯了李若冰的高冷，她不知想到什么，那双眼睛在发光。她问道，冰冰宝贝，不知道你家苏晨弟弟有没有女朋友？我认识好几个千金小姐，要不要给他介绍认识认识？原本还走神的李若冰听到曼姐的这句话，眼眸顿时变得冷冽。他有女朋友了。曼姐被李若冰的眼神吓了一跳，杀气好足。随后她惋惜地说道，这么帅的弟弟居然有女朋友，真是可惜了。曼姐又好奇地说着，冰冰宝贝，那你弟弟的女朋友漂不漂亮？他八卦得很。李若冰淡淡说道，很漂亮，他的女朋友应该是全世界最漂亮的女孩子了。曼姐惊呆了，瞪大眼睛，一脸的不可思议。跟李若冰相处2年了，她可从来没有见过李若冰如此赞美过一个女生。曼姐转而笑着说道，冰冰宝贝，你太宠你弟弟了，你这是爱屋及乌，他女朋友再漂亮也不可能有你漂亮。曼姐说的是实话，李若冰确实是她见过最漂亮的女生，宛如不食人间烟火的仙子。在拍摄现场休息了一会，苏晨也来到保姆车旁边，准备一同坐车去机场。就在这时，一个男人的声音响起，冰冰，我听说你今天在这里拍广告，我特意过来看看你。男人的声音故意显得很亲密，仿佛与李若冰关系很好。苏晨转身就看到那天晚上在餐厅遇见的男生，他此时手里拿着一捧鲜艳好看的蓝色妖姬玫瑰。而王成也见到了苏晨，他不像那天晚上那么暴躁，而是露出友好的笑容。苏晨你好，我是王成，是你冰冰姐的朋友。那天晚上是我误会了，不好意思。王成已经查过苏晨的背景了，发现他只是李若冰的邻家弟弟，并不是什么男朋友。原本打算找苏晨麻烦的他，瞬间改变了想法。面对王成的问候，苏晨的态度很冷漠，直接无视他，这让王成很是尴尬。他藏着愤怒，脸上露出微笑，转而对李若冰说道，冰冰，那天晚上是我误会了，我不该对你那么凶，这是我让人从国外空运过来的花，你看看喜不喜欢？在见到王成时，李若冰冷冽的眼眸
瞬间染上了一丝不耐烦。李若冰指着苏晨，把花给他。王成见此，心中一喜，这还是李若冰第一次接受他的送花，他就知道他那天晚上的威胁起作用了。王成将花送苏晨，苏晨，替你姐拿好花。苏晨接过花，他脸色越来越冷，看着李若冰，冰冰姐，这花你要怎么处理？李若冰看似很随意的说道，看你自己。臭弟弟，别人在追求你老婆，你能忍？他倒要看看他会怎么做。这时苏晨走到王成面前，居高临下看着他，你想追我冰冰姐？苏晨比王成要高许多，而且苏晨的身材健硕，而王成一看就很虚的样子，两人的气场一对比，苏晨简直是全面碾压王成。被苏晨盯着，王成心里莫名有些发毛，明明是一个小年轻，却让人感到压力，尤其是他的眼睛如同野兽一般，让人心里面莫名发慌，比他老爸还恐怖。对，王成直接承认。苏晨笑得放肆，霸气侧漏地说道，那抱歉了，你现在就得放弃了，因为你配不上我家冰冰姐。这话一出，全场安静了，不可思议看着苏晨，没有想到他会说出这样的话来。王成更是一脸不可思议。苏晨看了看手中的花，这花倒是挺漂亮的。王成脸色变了变，然后神情得意地笑着，这当然，这是我特意让人空运过来的，能不漂亮？果然是穷小子，就是没过世面了。苏晨的面容突然一冷，这花倒是跟垃圾桶挺配的。说着，他朝垃圾桶走去，当着所有人的面，直接是把那一捧花塞进了垃圾桶里。见着这一幕，王成的脸色顿时变得难看无比，那虚白的脸此时一脸的猪肝色。这小子是什么意思？挑衅他？旁边的众人也看呆了。苏晨也太霸气了吧，好帅啊！苏晨明明是给自己姐姐挡桃花，可是此情此景，为什么有一种她是我女朋友，你别痴心妄想了的既视感？苏晨，你特么的别太过分了，别以为你是冰冰的弟弟，老子就不敢动你！王成顿时火大了，他何时受过这种屈辱，而且还是被一个在校大学生这样对待。面对暴怒的王成，苏晨丝毫也不虚，就这么盯着他，怎么，你还想动手？原本准备动手的王成忽然想起来了那天晚上的场景，这小子力气大得吓人，他现在硬碰硬不见得会占便宜，有可能当众丢脸的会是他自己。王成后退到一个安全的距离，用手指着苏晨，行，看在你是冰冰的弟弟份上，我不和你一般见识。说着，王成转身离开，看似很宽容大度，可他内心都要气死了。这小子真的是不知死活，他本来打算饶他一次，谁知道他就这么喜欢找死。等着，看他怎么收拾他。一个穷小子还敢跟他作对。见着王成气呼呼的走了，旁边的曼姐担心的说道，苏晨，那个人是我们公司老板的儿子，你这样招惹他是会惹麻烦的。刚刚苏晨帅气归帅气，但是太冲动了，不考虑后果。曼姐又对李若冰说道，冰冰，你刚刚应该劝劝你弟弟的，他这样真的太冲动了。王成怎么说也是我们公司老板的儿子，他要是利用人脉打压你的资源，会很麻烦的。平常很高冷的李若冰，此时却是露出一抹笑容，我觉得他做得不错。曼姐。李若冰坐在车上对苏晨招手，心情很愉悦的样子。小晨晨，上车，我们该回家了。苏晨上了车，保姆车离开拍摄现场，朝机场的方向驶去。车内，曼姐对李若冰问道，冰冰宝贝，之前给你的剧本有没有你喜欢的？李若冰摇头，没有。曼姐苦着脸，冰冰宝贝，那些剧本都是国内大牌编剧的新作，难道就没有一个能让你看得上的？李若冰无聊地说着，有是有，不过那些剧本女主角跟男主角的戏份太多了。曼姐，李若冰忽然说道，对了，联系上那个编剧 S 没有？他什么时候出新作品？曼姐苦恼，还没有，这个大神来无影去无踪。曼姐接着叹气，冰冰宝贝，你要是再能演那位 S 大神的戏，你的事业肯定能再上一个台阶的。只要能接到 S 的剧本，就不用担心被人打压了。曼姐又说，不过这位大神的剧本，圈子里每个人都在抢，要是他再出新作品，估计我们也很难抢到。李若冰此时也有些苦恼，她微微叹气，也是，那位 S 的剧本的确太多人眼热了，上一次能出演他剧本的女主角，我自己都觉得有些意外，下一次估计就没有这样的机会了。李若冰又有些郁闷地说着，不过我有些不明白，这位大神那么有才华，他为什么不多写一些剧本？曼姐摇头，不清楚，我看网上好多人说他江郎才尽了，今年才迟迟不出新作。曼姐崇拜地说着，不过就算是这位大佬江郎才尽了，他也还是编辑之神，他写剧本10年了，期间推出了10部作品，个个是经典之作，真的太厉害了。曼姐又激动地说着，而且我听说这位编剧大佬现在才20几岁，简直是天才少年。李若冰和曼姐讨论着工作上的事，苏晨则是坐在李若冰的旁边，默默地玩手机。李若冰朝苏晨看了一眼，发现这个弟弟又在玩游戏，他不由得叹气。同样是20几岁的人，别人都成大佬了，他家傻弟弟跟人家一比，
就有些不够看了。这个傻弟弟真的是一只没有梦想的小咸鱼，整天就知道打游戏，没有一点上进心。不过也没事，他咸鱼就咸鱼吧，反正他能赚钱，养他还是绰绰有余的。苏晨虽然是在玩游戏，但他还是能感受到李若冰的视线，时不时的看向他。他莫名紧张，小马甲不会暴露了吧？应该不会，看来他得抓时间写新剧本了，不然这小妮子接不到新戏，他又会烦恼一阵子了。不过写剧本好累啊，虽然他是文抄工，是抄上辈子的那些经典名作，但哪怕是抄，也是一件费劲的事。因为那些经典作品，他虽然记得大概剧情，但是一些小细节得他自己补充。而且码字好累，要是有什么工具不需要他动手码字，他只要在脑子里一想那些剧情，剧本就会自动的写出来，那就爽了。就在这时，爹，系统，距离今天打卡结束还剩下8个小时。苏晨，系统，这真的是本系统最后一次提醒宿主打卡。苏晨尴尬，嘿嘿，那个我现在就打卡。准备有一种被老师每天检查作业的既视感。还有，他很想吐槽，这个系统的存在感也太低了，他老是忘记自己有挂。系统，恭喜宿主在李若冰的保姆车内打卡成功。系统，恭喜宿主获得自动码字机1台。苏晨，第51章，这狗粮好撑。苏晨在脑海中查看了这次的打卡奖励，就如他的名字一般，这是一个自动码字的工具，确切的说是一个软件。在苏晨把这个奖励领取时，他发现自己的手机上多了一个陌生的文档编辑软件。这个自动码字软件已经和苏晨的脑海绑定了，只要他在脑海中想好情节，软件就会自动生成文字。而且这个软件还有一个好处，那就是苏晨只需要想一个剧情的大概，至于一些细节，软件会自动完美的补充。这可真是懒人福利。不过这个软件也有缺点，那就是1年只能写100部，无论字数长短。100部也挺多了的，正常的编剧作者1年能写出2、3部作品就已经算高产了。在李若冰跟曼姐这2个女人在讨论的时候，苏晨冷不丁插进去，我觉得这位大佬可能准备要出新作品了。2人愣了一下，曼姐奇怪地问苏晨，小帅哥，你怎么知道的？苏晨平静地回答，我是这位编剧大神的粉丝，我瞎猜的。但愿吧。曼姐应了一声，也没当一回事，只是一个小插曲。半个小时后，车子在帝都机场停下，苏晨和李若冰准备下车。曼姐依依不舍地说道，冰冰宝贝，回来后记得要挑一个你喜欢的剧本啊。李若冰很冷淡，看心情，挑不到合适的也没办法。曼姐，李若冰是她见过在娱乐圈内最佛系的明星了，那些资源别的明星争得头破血流，可她倒好，挑挑拣拣的，一点也不想红的样子。可偏偏也该她火，命好先不说，无论是颜值还是实力，她在娱乐圈内都是最顶级的，出道第1部主演的戏就能拿到最佳女主角，这在娱乐圈可不多见。曼姐又对苏晨嘱咐，苏晨小帅哥，记得好好照顾我们家冰冰宝贝，不要让别的男人把她拐跑了。苏晨笑着，曼姐你放心，有我在，冰冰姐不会被别的男人拐走的。曼姐笑得很开心，苏晨小帅哥，你真的是个好弟弟。李若冰和苏晨从车上下来，走进机场内，虽然2人脸上都戴着黑色口罩，但是2人完美般配的身形，刚下车还是吸引了不少的目光注视。哇，这对情侣好搭啊。对啊，男生很高，女生也高，而且身材好好。那个女生的皮肤也太好了吧，她是怎么保养的？人类高质量情侣。路人看着苏晨与李若冰的身影，忍不住发出赞叹。冰冰姐，我们进去吧。听着这些小姑娘的讨论声，苏晨的心情非常好。这些小姑娘眼光真好。苏晨和李若冰走的是 VIP 通道，旅客相对少一点，虽然还是引起了注意，但并没有形成大规模的轰动。安全过了安检后，苏晨松了一口气。自从李若冰大火之后，跟他一起过机场安检就必须得小心翼翼的，不然被认出来就会很麻烦。看来是时候买一架私人飞机了。他听说私人飞机有专门的安检通道，这样以后过安检就不用担心被发现了。苏晨和李若冰算是卡着点来的，刚过安检没一会就直接去登机口了。机票都是李若冰买的，他买了2个头等舱，2人的座位也是紧挨着的。刚上飞机，李若冰坐在柔软舒适的椅子上，没过一会儿他就困意来袭。小晨晨，我困了，我先睡了。冰冰姐，你睡吧。苏晨应着，今天拍了2个小时的婚纱照，要摆那么多姿势，他累了也正常。李若冰确实是累了，他闭上眼睛，没过一会儿就睡着了。苏晨坐在旁边，他的目光一直盯着他看。这小妮子真好看，她的五官很精致，肌肤又嫩又白的，有一种高级美，宛如从漫画中走出来的女主角。飞机上空调温度有点低，李若冰刚睡没一会，苏晨就拿起一旁的毛毯给她盖上。苏晨细心给她盖好毛毯后，刚想收回自己的手臂，却被她抱住了。她迷迷糊糊地抱着自己的手臂，像是当抱枕一样，根本舍不得松手。苏晨对此倒是见怪不怪了，他
他就任由他抱着自己的手臂，他的身体侧倾着，保持一个别扭的姿势。时间一点一点流逝，因为怕弄醒李若冰，苏晨就一直保持着一个姿势不动。若是以往，1个多小时过去了，他该手麻了。但是今天他没什么感觉，保持一个别扭的姿势，1个多小时丝毫不觉得累，不觉得酥麻，这就是体质增强药水带来的改变。他总觉得以现在的变态体质，他能做1个小时的仰卧起坐都不带累的。在李若冰睡觉期间，苏晨也没闲着，他在脑海中构想着剧本。2个小时不到，他已经想好了10几个剧本。他用另一只手拿出手机，打开那个软件看了一眼，发现文档上真的出现了10几个已经写好的剧本。小话西游、肖申克的自我拯救、逃狱、绝命毒医，虽然只是短短2个小时完成的，但是这些剧本的质量都超级高，都是苏晨前世在地球上看过的经典之作。这些作品在地球上都是经典中的经典，是难以超越的佳作，更别提在这个文娱作品落后的平行世界，这些作品简直就是降维打击。这个平行世界不缺好导演，不缺好演员，就是唯独缺好剧本。所以之前苏晨写的那些剧本，步步拍出来都是经典之作，想不火都难。而且苏晨甚至觉得这个世界拍出来的，无论是质量还是演员的表演水平，都要比地球上的原作还要高。之前苏晨的前几部剧本都是以2、3千万的高价卖出去的，甚至卖到5000万都有人疯抢。但是近几年苏晨不卖剧本了，而是和制作方进行合作，无论是用他的剧本拍电影还是电视剧，他都要收取30%的分成。一开始那些圈子里的大佬都觉得他是在狮子大开口，只是写一个剧本就要30%的分成，太黑心了。可是到后面，每当苏晨有新剧本出来，这些影视圈的大佬依旧会疯抢，因为真的太香了。苏晨的剧本是品质的保障，更是票房收割机。他其中一个剧本拍成的电影已经是这个世界的票房冠军，全世界累计票房50亿美刀，堪称票房黑洞。星号。以前苏晨和李若冰相处，他觉得1分钟都很漫长，宛如1个世纪那么长。但是自从发现自己亲情变质后，他觉得这2个小时比2分钟都还有短。他还没怎么好好的欣赏她的美貌，欣赏她睡觉的可爱模样，飞机就已经到了目的地。飞机刚落地停稳，陆陆续续的就有乘客起身离开。等乘客走的差不多了，苏晨才晃了晃自己被李若冰抱住的手臂，想把她唤醒，小声的提醒冰冰姐，飞机落地了，我们该走了。他手臂的晃动让李若冰不舒服的皱了皱眉头，那张漂亮的小脸很不满。不要吵我睡觉，谁敢打扰我睡觉，我打气他。李若冰揉了揉粉嫩柔软的鼻尖，虽然是恶狠狠的吓唬人，但是他此刻的嗓音非常软糯，有一种说不出的萌，和他平时的高冷御姐形象有很大的差别，真是可爱死了。苏晨看着这一幕，觉得自己的心都要融化了，甜死他算了。这时乘客们陆陆续续的下了飞机，有2个空姐走过来，礼貌的提醒道，这位先生，我们飞机落地了。苏晨将李若冰的口罩拉上去，然后才点头，我知道，我们马上离开。接着他音量大了一些，冰冰姐，我们真的该走了。李若冰还是没睡醒，她不耐烦的扭了扭身体，像是小孩子耍赖撒娇一样。小晨晨，我好困，不要吵我，我还想睡，让我再睡一会。他软软的声音，无论你是钢筋铁骨，都能把你融化了的那种。先生，你女朋友好可爱啊。对，她撒娇的模样好像一只小猫咪。2个空姐见着这一幕，哪怕是身为女生，她们也被李若冰撒娇的模样萌到了。虽然这个女生戴着口罩，但是依旧能看出来了，这是一位非常漂亮的女孩，而且她好萌。苏晨对这2个空姐笑着说道，不是女朋友。2个空姐愣了一下，她们刚想说不好意思，是她们误会了，然后就见着那个戴着口罩，有着一双深邃迷人眼睛的男生，用坚定温柔的声音说道，她是我老婆，不是女朋友。2个空姐傻了，啊呀，她好会聊啊，能当她的女朋友简直是太幸福了。小晨晨，抱抱。李若冰迷迷糊糊的朝苏晨张开双手，真是个小懒猫。苏晨无奈的说着，然后他俯身将李若冰娇软的身子抱在了怀里，动作非常自然，依旧是一个标准的公主抱。苏晨抱着李若冰走下飞机，她的背影高大，而怀里的小女人娇小软萌，对她又十分依赖，像只小猫咪一样窝在她怀里，找了一个舒服的姿势，又继续睡着了。这一幕太般配和温馨了，让人觉得世间最美好的爱情也不过如此了。那2个空姐为了保持身材，明明1天没怎么吃饭，但是此刻却是饱了。这狗粮好撑，太甜了惹。第52章，这就是冰冰姐的惩罚吗？看着苏晨走下飞机的背影，这2个空姐奇怪的说道，你有没有觉得那个女生好熟悉？另一个空姐也是一脸奇怪，说道，对，虽然是戴着口罩，但是她的脸型真的让人熟悉，像是在哪里见过一样。我觉得有点像现在大火的那个女明星。谁？李若冰？应该不会吧？今天微博热搜上不是才爆出李若冰跟大学生小鲜肉约会？
对，好像是的，那个视频在抖音上传疯了。对，你这么一说，我也记起来了，抖音那个视频，我看了100遍。刚刚那个男生的背影和抖音上那个男主角，不是说非常像，只能说是一模一样。哇，不会吧？那个大明星李若冰真的养了一个小奶狗？哇哇，太刺激了！不过是不是真的，也和咱们没关系，我们是不能泄露客人的隐私。两个空姐奇奇怪怪的说着，不过不管对方是谁，反正他们俩实实在在的吃了一把高质量的狗粮，让他们心里面也蠢蠢欲动起来，好想谈恋爱，好想也有这么一个温柔体贴的男朋友。有人喜欢大长腿穿黑丝的空姐吗？他们俩也想找男朋友。身为女人，他们也想在工作劳累的时候有一个强壮温暖的怀抱作为依靠，为他们遮风挡雨。他们的要求也不高，男朋友长得又高又帅，有车有房有存款，也就差不多了。星号，苏晨抱着李若冰下了飞机，从跑到这里到机场大厅还有一段距离，一般都会选择坐机场内部公交车去。苏晨就这么抱着李若冰，在众目睽睽之下走上了机场的公交车，好在还有空位可以让他坐下。公交车内已经有不少乘客了，见着苏晨走上来，瞬间吸引了所有的目光。男男女女们忍不住讨论：哇塞，这也太秀了吧，这对情侣也太能撒狗粮了吧，这个小哥哥好帅气啊，这是标准的公主抱啊。咦，好甜，这是都开始学抖音上那个热门视频了吗？都开始了流行当众虐狗了吗？虽然有些羞耻，但是我也想拥有这样的男朋友。兄弟们，我酸了，我24岁了，至今还没有摸过女孩子的手，我也酸了。呜，你们看这对情侣是不是很像抖音上那个视频的？别说，还挺像的。妈呀，好像真的是，这也太秀了吧，这个小哥哥也太宠他女朋友了吧，真的是走到那抱到那，是真的舍不得让他女朋友多走2步啊。你们男生学着点呀，最佳男友名不虚传。面对这些讨论，苏晨无动于衷，反正他戴着口罩，谁也不认识他。就算是不戴口罩，他也不觉得有什么，只要别人认不出冰冰姐就行。至于他能这样抱冰冰姐，他高兴都来不及，怎么会觉得丢脸呢？而且当众撒狗粮秀恩爱是一件还爽的事情。你看那几个单身狗，他们的目光是那样的羡慕，多有趣。现在小年轻可真的开放，当众搂搂抱抱的。是啊，也不注意影响，有年纪大的思想保守的大妈忍不住批评，苏晨当没听见。而此时李若冰在吵吵闹闹的声音中，她也醒了过来，听见了这些声音。一向从不在意别人目光的她，此刻却觉得难为情极了，好害羞的。所以她悄悄地睁开眼睛，偷偷看了一眼苏晨，然后像是怕被发现，赶紧闭上眼睛继续装睡。只要我假装不知道，尴尬的就不是我自己。5分钟后，公交车停下，一行人走向出机口，苏晨则是抱着李若冰走向人很少的 VIP 通道。VIP 通道的安检人员远远的就看着一个男生公主抱着一个女生走过来，安检人员是有点懵的。你好，我姐她睡着了，我不想打扰她，能这样过去吗？苏晨对着安检人员说着。是苏先生？苏晨回答，是我，我的证件在口袋里，你帮忙你拿出来一下。安检人员上前，从苏晨的外套口袋里将相关证件拿出来看了一眼。苏先生，没问题的，你就抱着你冰冰姐，我们用探测仪检测一下，没问题就行了。苏晨和李若冰经常从这个通道出行，跟这里的安检人员都熟悉了。安检人员也知道苏晨怀里的女人就是那个大明星李若冰，还知道这两人的姐弟关系，所以安检人员也没有特意为难苏晨。用检测仪测了一下，确定两人身上没有携带违禁物品后，就让苏晨走了出来。安检人员将证件交给苏晨，笑着调侃道，苏先生，你对你冰冰姐真好，我也好想有你这么一个弟弟，又帅又会疼自己的姐姐，哪像我家弟弟就只会整天和我打架，抢我的遥控板。苏晨尴尬的笑着，他有一丢丢的心虚，哈哈。走出机场，此时外面的天色黑了下来。上一世的时候，苏晨是最害怕坐飞机和火车了，因为一个人无论是坐飞机还是坐火车，当出站后看着人来人往，看着车水马龙，他都不由得感到一阵寂寞孤独。尤其是夜晚的时候，明明能看到身旁人来人往，热闹非凡，但还是会觉得这个世界只有自己一个人，他一个孤儿，和这个世界格格不入。可是此时苏晨体会不到那种孤独的寂寞感了，因为他怀里抱着一个身娇体软的小人儿，他足以把自己的心房填满，让他不再觉得这个世界上只有自己一个人。苏晨低头看了眼怀里的李若冰，发现她还在睡。苏晨不由得笑着骂道，李若冰，你真的是一头猪猪女孩，你也太能睡了吧。李若冰，喵喵喵。就在这时，苏晨怀里的李若冰忽然动了动，缓缓地睁开那水汪汪的眼睛，她嗓音特别软，带着点刚睡醒的迷糊。小晨晨，飞机落地了吗？见李若冰醒来，苏晨立刻收起脸上的嫌弃，一脸无事发生的表情。
冰冰姐，你醒了。李若冰挣扎着让苏晨将自己放下来。冰冰姐，你什么时候醒的？苏晨小心翼翼地将她放下，仔细观察她的表情，她应该没听见自己刚刚说的话吧？刚醒。李若冰又恢复了高冷模样，那双白嫩的耳朵此时有点粉红，只是被夜色给掩盖住了。冰冰姐，那我们回家吧。苏晨松了一口气，他拦了一辆出租车，两人坐上出租车，坐了10几分钟的出租车，眼看着离家越来越近，苏晨还是忍不住对李若冰提醒道：冰冰姐，等一下我们回家，你千万不要跟爸爸妈妈提我们结婚的事情，千万别说漏嘴了。虽然自己现在不想离婚了，但是也不能让双方父母知道，不然李爸爸发现自己监守自盗，把他家的小白菜拱了，李爸爸会弄死他的。他现在就算是喝了体质增强药水，估计也不够李爸爸打一拳的。面对苏晨的请求，李若冰只是笑眯眯地看着他，颇有几分邪魅的气质，有点坏。小晨晨，我不说也可以，不过你今天那么对我，你得接受我的一个小惩罚。苏晨后背一僵，果然，他就知道今天那么占他便宜，他肯定是记仇的。现在要开始报复他了吗？苏晨想起了曾经被他奴役折磨的悲惨经历。冰冰姐，你的惩罚是什么啊？李若冰只是微笑地看着苏晨，那笑看上去美极了，让人觉得他是天使一般。你闭上眼睛，他轻轻地说着。他越笑得甜美，苏晨心里就越瘆得慌。嘿嘿，冰冰姐，行吧，你想惩罚就惩罚吧，不过你大人有大量，大发慈悲，别打我的帅脸，不然等一下不好跟爸爸妈妈解释。李若冰，苏晨说着，他就认命地闭上眼睛，准备接受来自李若冰充满爱意的一顿毒打。李若冰看着苏晨那视死如归的表情，如同即将要走上断头台一样，他不禁纳闷了，他有那么可怕吗？他以前对他好像是有点凶了，但那都是因为爱他，是为了锻炼他的心智。这傻弟弟从小心智不全的样子，而且还不爱说话，非常自闭。为了让他变成现在这样阳光开朗的性格，他一不小心就成了心理学专家了。如果他能重生在小时候，他思想成熟了，他就不会用简单粗暴的手段开导他了，也不会让他这么害怕自己。只是很可惜，他是4年前重生的，那个时候傻弟弟对他已经害怕了，一时半会也很难改变。现在改变也来得及。冰冰姐，你打吧，我保证不发出声音。苏晨紧闭着眼睛，带着视死如归的心态。他有点紧张，见着苏晨这个模样，李若冰忍不住笑了，一瞬间千娇百媚，惊艳了时光。他的脸朝着苏晨缓缓靠近，心跳加快，他不由得屏住呼吸，莫名紧张起来。近了，越来越近，他粉嫩的嘴唇就要碰到了苏晨的嘴唇，他的心脏都要跳出来了，小脸一片粉红。啊呀，碰上了！波姬，李若冰柔软温热的唇颤颤巍巍的轻轻地吻在了苏晨的唇瓣上，嘴唇上传来一阵柔软的触碰，宛如果冻一般柔软甜蜜，鼻腔呼吸间全部是女生独特的迷人清香。轰！苏晨的大脑炸开了，瞬间一片空白。这就是冰冰姐的惩罚吗？第53章，苏母，别让我儿媳妇跑了。那温热柔软的触感，甜甜蜜蜜的，让人如吃了果冻似的，非常上瘾留恋。然而世间的美好往往太过短暂了，这是蜻蜓点水的一吻，他像是算好了时间。这时出租司机停好车，帅哥美女到了。车子刚停稳，李若冰便打开车门，像个炸毛的小猫咪似的，急忙冲了出去。还在留恋那个吻的苏晨，当鼻息间的清香消失时，他才反应过来，很是意犹未尽。哎，冰冰姐，等等，他这是什么意思啊？哪有姐姐这样惩罚弟弟的？他分明就是对自己有坏心思。那晚他说喜欢自己，是能接吻的这种喜欢吗？他对自己的亲情也开始变质了吗？他变质的程度有多少？苏晨的内心在狂跳。冰冰姐，等等我！苏晨也要追出去，想好好的问问清楚，不能被这么不明不白的吻了呀。这时出租车司机忽然大声的喊道：小帅哥，就算你女朋友跑了，你也不能不付钱啊！还是说这是新的白嫖方式？苏晨停下脚步，尴尬的说道：师傅，不好意思啊，你误会了，我不是那种喜欢白嫖的人，我一般看视频都会1键3连，看小说会给5星好评，还会刷小礼物。他怎么说也是个普普通通的亿万富翁，怎么可能会干白嫖这种事？师傅，给你。苏晨说着，从钱包拿出一张人见人爱的红色软妹币，递给出租车师傅。小伙子，等等，我给你找零钱，一共30块。出租车司机低头再给苏晨找零钱，只是等他再看过来时，却发现那小伙子不见了。这急急忙忙的样子，是跟女朋友吵架了吧？小伙子，女人这种生物，惹不得呀，得宠着啊。出租车司机透过反光镜看了看自己红肿的脸，他的心酸无人能体会。苏晨付钱之后，就朝着小区的方向追过去。然而那小妮子的速度太快了，他追过去人影都没见着。苏晨此时的心跳简直是7上8下的乱成一团了。冰冰姐这个坏女人，撩了就跑。而李若冰这边，她下车之后就埋头狂奔，
好似一个刚刚偷了东西的盗贼一样。此时她精致美丽的小脸绯红一片，红到了耳根子。李仙女，你跑什么啊？这不符合你的人设，你不是那种小女生呀。可她就是害羞呀，她能怎么办呀？李若冰一路跑到自家小区，这里是高档小区，在一个大院子里有2栋造型一模一样的小别墅。李若冰走向了左手边的别墅，用指纹解锁成功后，她就急急忙忙地冲进屋子里，然后将门用力地关上，整个人靠在门背后，那张漂亮绝美的小脸，此刻红扑扑的又气喘吁吁的，真是美极了。别墅的客厅内，长得人高马大，拥有一身腱子肉的中年男人，望着如此慌乱的李若冰，他猛地站起来，顺手抄了一个40公斤的哑铃，神色无比恐怖。宝贝女儿，你怎么跑那么快？是不是有人欺负你？是不是有流氓调戏你？这中年男人是李若冰的爸爸，名字叫李雄，确实也是人如其名，非常威猛雄壮。他留着一个平头，虽然都有一些白头发了，但是那高大威猛的身材看着依旧是强壮如牛，让人看了就瘆得慌。李若冰没理会自家老爸，他还在想刚刚那个刺激的吻，细细回味。他一手捂着自己的心口，感觉那颗心脏都要跳出来了。他刚刚真的好勇。李大雄，你拿杠铃做什么？你还不清楚你家宝贝女儿的实力？她不欺负别人就算好了。客厅里又响起一道悦耳的女声，充满了韵味。一个娇小玲珑、长相温婉美丽、非常有气质的妇人缓缓走过来，冷着声音对李雄教训着。这是李若冰的母亲，名字是沈秋婉。虽然她已经有了一个这么大的女儿，但是她的皮肤保养得很好，岁月完全没有在她脸上留下多少的痕迹，与李若冰站在一起，宛如一对姐妹花。显然，李若冰超高的甜美颜值是遗传自母亲。老婆，我这不是担心我们女儿受委屈吗？李雄那么威猛高大的一个人，和沈秋婉站在一起，有一种美女与野兽的既视感。可偏偏沈秋婉一挑眉，李雄就怂了，赶紧放下手中的哑铃，露出讨好的笑容，可见家庭地位。沈秋婉走过来，担心地问道：女儿是不是不舒服？怎么跑得满头大汗的？李若冰此时终于缓过来了，她露出一抹甜美笑容：爸爸妈妈，我没事，就是天气有点热，我去洗手间洗一下脸就好了。说着，李若冰朝洗手间走去。而此时苏晨也走到了家门口，他在2个别墅之间停下，他看向李若冰家的房子，一副若有所思的模样。傻儿子，你不进家里，你站外面干嘛？这时从外面走过来一对中年夫妇，2人手里拎着大包小包的，像是刚买菜回来。这对夫妇正是苏晨的父母。苏晨的爸爸名字叫苏文，哪怕已经人至中年，但是他依旧很帅气，有一种儒雅随和的气质。他目前是某个大学的教授。而苏晨的母亲名叫许燕，也是一位非常美丽的妇人，保养得非常好。她曾经是部队里的铁血霸王花，她的性格较为泼辣强势，但是在苏文面前，许燕就非常乖巧听话，基本上事事都依着苏文，还喜欢对苏文撒娇。苏晨这个儿子基本上只要在家必吃狗粮。老爸老妈，我故意等你们呢。苏晨笑着走过来，帮父母剔手中的菜。许燕将手中的塑料袋交给苏晨，然后他四处看了看，奇怪地说道：冰冰呢？我们家冰冰怎么没有跟你一起来？以往苏晨和李若冰都会同时回家的。苏晨有些心虚，然后脸上的笑容更灿烂了。老妈，冰冰姐她已经回家了。许燕立刻皱眉，狐疑盯着苏晨，直接死亡凝视。你是不是惹冰冰生气了？苏晨尴尬，老妈，我哪敢呀，要欺负也是冰冰姐欺负我好吧。许燕挑眉，咋的？让冰冰欺负你，你还不乐意了？苏晨继续微笑，没有，乐意，很乐意。许燕恨铁不成钢地说着，你呀，不得自己注意点，看好你冰冰姐，等哪天她跟别人跑了，有你哭的。苏晨尴尬，假装听不懂她的暗示。老妈，腿长在冰冰姐身上，她想跟谁走就跟谁走，我哪能管得了？看着儿子笑得那么傻，看起来呆呆的，许燕心里就着急。这傻儿子跟他老爸一样，在感情方面太呆了。他老爸那个时候有自己倒追白给，这个傻小子他能有这个福气吗？再不警惕点，冰冰那么好的儿媳妇就被别人拐跑了。苏晨一家也走进了自家别墅里。进了家里后，许燕就开始忙前忙后的做饭做菜。苏文过去帮忙，老婆，我来帮帮你。许燕就把他往厨房外推，老公，你是读书人，你的手是用来写字的，而且哪有男人进厨房的道理？许燕对苏文特别好，根本舍不得他进厨房。苏晨，你在那玩什么手机呢？没看到你老妈那么忙，快点过来帮忙。苏晨抬头，懒得不想动。老妈，你刚刚不是说了没有男人进厨房的道理？许燕怒道，那是跟我老公说的，你一个儿子，你能跟我老公比？苏晨，大型双标现场。苏晨无奈，只得起身朝厨房走去。经过老爸身边时，他老爸对他抛来一个同情的眼神。苏晨，谢谢，有被伤害到。许燕念着，傻儿子，你现在不好好学习做饭做菜，
以后你怎么养你冰冰姐？苏晨，他对此已经见怪不怪了。在他老妈眼里，冰冰姐早就他的儿媳妇了，只是还没娶进门而已。做好饭菜后，徐燕对苏晨说道：“行了，你去喊你冰冰姐，还有李妈妈、李爸爸过来吃饭了。周末苏晨和李若冰回来，两家都会聚在一起吃饭。”知道了。苏晨打开房门，来到隔壁，也就是李若冰家。虽然他有他家房门的指纹解锁，可以随时进去，但苏晨还是按了按门铃。小陈来了呀。沈秋婉过来开门，和蔼地看着苏晨。苏晨礼貌地打招呼：“李妈妈，晚上好。”李雄见到苏晨，他立刻敬了一个礼：“苏晨同志，好久不见。”苏晨也回礼，一本正经：“李爸爸同志，晚上好。”沈秋婉一副看两个二傻子的表情。李妈妈，冰冰姐呢？苏晨有些心虚，尤其是见到李爸爸那威武雄壮的拳头，还有墙壁上摆放的各种金牌和金腰带。冰冰在房间里呢，你去房间喊她吧，我们两个先过去了。沈秋婉说着，拉着李雄走出了房门。这下别墅客厅只剩下苏晨一个人。他看着2楼的某个房间，那是冰冰姐的闺房。第54章，苏晨开口跟冰冰姐说要追她。苏晨走上楼梯，鬼鬼祟祟地朝着2楼走去，故意压低了脚步声，跟做贼一样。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压低脚步声，是因为心虚。走到李若冰的房间门口，鬼使神差的，苏晨并没有第一时间敲门，而是在门外安静地站着，用耳朵贴着门，仔细地听着里面的动静。也不知道冰冰姐在自己房间里面做什么，他很好奇。房间里是一阵乱糟糟的声音，像是有人在蹦床，把床弄得咯吱咯吱的响。要是不晓得的，还以为是有人2个人在里面做运动呢。房间内，李若冰确实是躺在床上，张牙舞爪的乱蹦着，心里面十分兴奋。他扭成一只小虫虫了。都过去2小时了，他还沉浸在刚刚那个吻的刺激和喜悦之中，特别开心。李仙女，你太会聊了，你要傻弟弟怎么顶得住啊？李仙女，你太棒了，继续努力白给。李若冰疯狂给自己洗脑，为自己加油打气。而门外的苏晨，他听着房间里面的动静，却是露出一脸的奇怪和隐隐约约的兴奋。冰冰姐在叫什么？还有，她刚刚在说什么？仙女，棒！苏晨不由得想到了什么奇奇怪怪的事情，顿时尴尬无比。他此时要不要敲门？他不会吓坏冰冰姐吧？不会社死吧？算了，他还是默默的离开吧。苏晨这样想着，他转身，看样子是要准备悄悄离开了。可是下一秒，他忽然转身，脸上带着一抹属于男人的坏笑，用力的敲了一下门，声音特别洪亮：“冰冰姐，我来喊你去吃饭了。”咔嚓，门并没有锁上，苏晨这么一敲，直接是把门给推开了。他整个身体收不住力，朝着地面俯冲下去。完了，苏晨暗道一声不好，估计等会他这张帅气的脸庞就要和冷冰冰的地板来一次亲密接触了。就在他快摔倒时，他眼前有一道身影闪过，伸手将他牢牢地接住了。苏晨倒在了那道人影的身上，闻到了熟悉的迷人清香，脸还撞到了一片柔软的地方。苏晨忽然记不得了，今天早上自己起床用的是什么牌子的洗面奶。苏晨还在沉醉于这种香甜的触碰感时，就听到头顶上响起李若冰咬牙切齿的声音。紧接着，苏晨就觉得自己身体失重一般飞了出去，然后整个人就被李若冰推倒在了床上。他看着那么柔弱，一只手那么轻轻一推，他1.87米的大高个就被他随手一推，飞到床上去了。李若冰那张脸此时俏红一片，身体部位也随着呼吸起伏，看着娇艳欲滴极了。偏偏她还有着一张清纯的脸，真的是又纯又欲。苏晨被推倒在床上后，他的眼睛就四处看了看，还好没有发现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他从床上站起来，尴尬地说道：“冰冰姐，你刚刚在房间里面做什么？”李若冰恼羞成怒地说道：“当然是睡觉了，不然还能做什么？”他看着苏晨的目光幽怨极了，像个没有被满足的小怨妇4一样。这傻弟弟真粗鲁，刚刚都把他撞疼了。看着李若冰一脸无辜清纯的模样，苏晨顿时觉得自己刚刚的思想太邪恶了。冰冰姐，饭做好了，老妈让我过来喊你去吃饭。苏晨从床上站起来，他目光闪烁，有些不自然。冰冰姐睡过的床好香。知道了。李若冰尽量让自己冷静下来，完美的演技在此刻有了作用。诺，你把桌子上的东西拿过来。苏晨顺着看过去，发现桌子上放着几个精致的小袋子。他奇怪地问：“冰冰姐，这是什么？”李若冰回答：“这是给爸爸妈妈的礼物。”苏晨却是不明白了：“礼物？冰冰姐，这又不是过年过节的，给老爸老妈他们送礼物做什么？”在苏晨这个直男的心中，也就只有过年过节才会想起要给父母送礼物。李若冰用那双湿漉漉的美眸恶狠狠地瞪着他：“要你管！”苏晨。李若冰走出房间，苏晨拿着那几个小袋子也急急忙忙地跟上。他与李若冰并排走，他的目光不时地落在他那张漂亮精致的脸蛋儿，心中不由得犯嘀咕：
冰冰姐刚刚在出租车上的惩罚到底是什么意思？她此刻想问出口，可看着她冷冰冰的小脸，就莫名的有一点小怂。不行，这么怂还是男人？凭着这一股冲劲，看着身边绝美的李若冰，她忽然开口问道：“冰冰姐，你刚刚在出租车的那个惩罚是什么意思？”李若冰停下，她刚刚冷静的心脏在这一刻忽然猛地跳动，那跳动声像是要把她的耳膜都震破了。好紧张呀！李若冰平稳的呼吸着，让自己的声音尽可能的冷静，然后说道：“小晨晨，你觉得是什么意思，那就是什么意思。冰冰姐，你的意思是？”望着女孩对自己露出的甜美笑容，苏晨觉得自己的心跳从未悸动得如此强烈，全世界仿佛都安静了下来。苏晨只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他本能的动了动嘴唇。冰冰姐，这是你自己说的哦，那我认为你是对我有超越姐弟亲情的想法，是不是也可以？说完这句话，苏晨就屏住呼吸，前所未有的紧张，像是犯罪分子一样，在艰难的等待法官的审判，还是那种生死审判。李若冰此刻心乱如麻极了，被苏晨那双深邃的眼眸盯着，他前所未有的紧张，他的声音他自己都快要听不见了。傻弟弟，我都说了，随便你怎么想。李若冰那张倾国倾城的绝美脸庞，此刻因为太害羞了，宛如要滴出血一般。咔嚓，审判结束，苏晨觉得这一刻他的心脏像是被丘比特之箭射中了一般，正中靶心。不是错觉，冰冰姐对他真的是亲情变质了。激动、喜悦，那种惊喜的情绪都快要让他整个人飘到天上去了。这一刻能感觉到自己全身热血沸腾，一向咸鱼的他终于感受到了什么是青春洋溢。冰冰姐，那我能追求你吗？苏晨紧张地询问。他不敢一下子就告白，因为那样太冒险了。万一冰冰姐对他的好感只是刚刚发芽，那他现在告白不就是相当于用烧开的沸水浇在嫩芽上？李若冰此时根本不敢和苏晨对视，哪怕她性格再强势冷淡，但终究还是一个女孩子，而且还是一个没正儿八经谈过恋爱的女孩子，她此刻难免会娇羞，心中酸酸甜甜的，同时又一点慌慌张张。她移开视线，快步的朝房门走去，留下轻飘飘的声音：“随便你。”这个傻弟弟，他难道真的没有看出来？他一直在追求他好不好？他只要现在告白，他就能跟他回房间，马上生一对龙凤胎，名字都想好了。苏晨愣在原地，看着已经空空如也的房门，他此刻心花怒放。冰冰姐并没有拒绝，也就是说，他可以追求她了。虽然两世为人了，但这还是苏晨第一次有想要主动追求一个女孩子，他很是激动。要怎么追？他没追过呀。不行，等一下吃完饭，他就上线找那位情感专家聊一聊。人家是情感专家，感情经历肯定很丰富，而且还是女孩子，应该更懂怎么追女孩子。等一会让这个专家给他支两招。苏晨拎着小袋子走出了房门，发现李若冰并没有进去，而是在门口站着。冰冰姐，这是在等自己一起吗？这种感觉莫名像两个刚谈恋爱的新人第一次上门见双方父母是怎么回事？明明里面是自己最熟悉不过的两对老爸老妈了，他居然会有一点点紧张。见了苏晨出来了，李若冰看了他一眼，像是无事发生，很是平静。我们进去吧。苏晨点点头，跟着李若冰一起并排走进了自家别墅。客厅里，双方父母都坐在餐桌旁，见着两人并排走来，两家父母都愣了一下。这对俊男靓女明明都是自己从小看着长大的闺女跟儿子，以前站在一起不觉得有什么，怎么此时此刻看着两人站在一起的画面，咋就觉得那么般配呢？尤其是苏晨手里还拎着几个精致的礼物袋子，特别有一种刚结婚的小夫妻上门见双方父母的既视感，真的是太配了。见双方父母都愣住了，李若冰此刻也有点不自然，苏晨则是很心虚。许燕此时双眼放光，她忽然笑了笑，她像是无意的调侃：“秋晚，这俩孩子走进门的那一刻，我还以为是来了一对小夫妻呢，可把我高兴坏了。”沈秋晚也笑着说道：“哈哈，确实有点像，这姐弟俩走出去100%会被误认为是情侣，怪不得今天热搜挂着两人的绯闻八卦。”苏晨家的客厅里顿时充满了欢乐的笑声。苏晨的父母很开心，李若冰的母亲也很开心，就只有李若冰的爸爸此时沉着一张脸，用那双犀利的眼眸盯着苏晨，像是在审视犯罪嫌疑人一般。苏晨更心虚了，哈哈，老妈，你们开什么玩笑呢？我和冰冰姐是从小长大的姐弟，怎么可能会是情侣呢？哈哈，太搞笑了。苏晨尴尬的笑着，非常单纯的样子。只有如此，他才能感觉到来自李爸爸的死亡凝视终于从自己身上移开了。苏晨默默的松了一口气。第55章，冰冰姐最好的礼物送给苏晨。李若冰怎么说也是拿了奖的事后，她很快让自己镇定下来，然后从苏晨手中拿过那几个小袋子。苏妈妈，苏爸爸，这是我给你们买的小礼物，这是给苏妈妈的镯子，这是给苏爸爸的茶具，还有妈妈，这是给你的手链。李若冰将小袋子里礼品拿出来，都一一送了出去，颇有一种小媳妇见公婆的样子。
冰冰怎么好端端的给我们送礼物？李若冰眨了眨眼睛，在外人面前很高冷的她，此刻却显得十分俏皮。苏妈妈，我完成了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所以想把这份喜悦和大家分享。李若冰真真假假的说着。冰冰这孩子太有心了，长那么漂亮，从小学习成绩还好，现在又是大明星，真的是太讨人喜欢了。徐燕拿着李若冰送的玉镯子，非常喜欢，爱不释手。接着，徐燕看了一眼苏晨，假装随意的说道：“秋婉，我们家冰冰太优秀了，也不知道以后哪个傻小子能有福气娶到她这个大美人。我要是男人，我肯定会死皮赖脸的缠着冰冰，把冰冰娶回家。”苏晨，我假装听不懂你的暗示。沈秋婉也喜欢女儿给自己送的礼物，她也笑得开心。哪有，我们家冰冰漂亮是漂亮，但是她脾气那么不好，除了我们家小陈，还有那个男生能忍受得了她。沈秋婉也假装不经意的看了一眼苏晨。苏晨，客厅充满了欢乐的气息，只有李雄不开心了。他眼巴巴的看着李若冰，宝贝女儿，爸爸的礼物呢？就3个小袋子，没有他的。李若冰愣了一下，然后他才说道：“爸爸，我忘记了。”李雄，咔嚓，这是他心碎了一地的声音。接着，李若冰拿出一张银行卡，交给了李雄：“爸爸，你喜欢什么，自己去买吧。”李雄见着李雄愣住，没有接银行卡，李若冰立刻露出一副委屈的可怜模样：“爸爸，你是嫌弃我只给你送钱吗？”见到女儿委屈的模样，李雄这个5大3粗的男人心都要融化了。他急忙说道：“宝贝女儿，我没有嫌弃，我特别喜欢，这可是女儿送给我的钱，我怎么可能不喜欢？”李雄急忙接过银行卡，然后一脸不屑地说着：“哼，你们都只收到了一个礼物，而我收到了一张银行卡，那就说明宝贝女儿对我的爱比你们多，只是1、2件小礼物根本不能体现她对我的爱。”众人，沈秋婉白了一眼自己的丈夫，然后她用筷子戳了戳刚刚做好的啤酒鸭，这鸭子都炖那么久了，嘴还那么硬。李雄觉得这个家庭已经没有自己容身之所了，他好可怜。李雄的目光在四处看了看，最后他的目光落在了苏晨身上，他眼睛一亮，受伤的情绪瞬间没有了。李雄指着苏晨，笑着说道：“哈，我好歹还有一张银行卡，不像某些人根本不受宝贝女儿待见，咱们家就他什么都没有，真的是太可怜了。”苏晨，我怀疑你在内涵我，并且我有充足的证据，只是他不敢说什么，因为他打不过。经过这么提醒，众人的目光也落在了苏晨身上。沈秋婉奇怪地说着：“女儿，你这次怎么没有给小陈送礼物？以前李若冰送礼物，家里面每个人他都会送的。”李若冰笑得神秘：“妈妈，我给他送了哦。”沈秋婉更奇怪了：“送了什么礼物？”李若冰笑得很甜美：“最好的礼物。”李雄嫉妒到发狂：“宝贝女儿，到底是什么礼物啊？”嘻嘻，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是一个惊喜哦。李若冰笑得很神秘，而苏晨却很纳闷：冰冰姐什么时候给他送礼物了？最好的礼物，难道是之前他给自己发的那几个红包？就这，晚饭正式开始，一家人开始落座，2家父母各自挨着坐，而苏晨则是挨着李若冰坐，倒是有一种3对夫妻的既视感。徐燕给李若冰夹菜，同时念叨着：“冰冰，尝尝这个菜，这个是苏晨自己做的。”他念着你喜欢吃，见我在做菜，就直接过来抢着做。谢谢苏妈妈。李若冰偷偷的笑着，在家里，她就是一个清纯甜美的萌妹子，特别讨人喜欢。李若冰吃着菜，她看似漫不经心的扫了一眼苏晨，只觉得口中的饭菜香甜极了。这弟弟傻归傻，倒是还挺有心的。而正在埋头干饭的苏晨听到老妈的话，他抬头奇怪的说道：“老妈，分明是你逼。”话还没说完，许燕就拿着筷子敲着他的碗，非常凶的说道：“吃你的饭。”苏晨只好继续埋头吃饭。还是那句话，吃饭不积极，脑袋有问题。只是他吃着吃着，碗里突然多了一块鸡腿。他抬头疑惑脸，就见着李若冰笑盈盈的看着他，特别像饲养员投喂食物一样，赏你一块鸡腿。苏晨愣住，心脏骤停。冰冰姐，她太撩了。见着苏晨迷茫的看着自己，李若冰忍不住勾着嘴唇，觉得他呆呆的表情好玩极了。他巧笑嫣然：“怎么不喜欢吃姐姐的鸡腿？”“喜欢。”苏晨狠狠地咬了一口鸡腿，好香，好甜。这时李雄也说道：“宝贝女儿，我也想吃鸡腿。”李若冰看了李雄一眼，非常嫌弃的语气：“爸爸，你不是有老婆，让她给你夹菜。”李雄。随后李雄看向自己身边温婉可人的媳妇：“老婆，我想吃鸡腿。”沈秋婉白了他一眼：“李大雄，你自己没有手啊？”李雄。这时许燕给苏文碗里夹了一块鸡腿，非常温柔甜蜜的说道：“老公，你多吃点鸡腿，好好补补，你看看你最近都瘦了，把我心疼死了。”李雄。这个家，那我走。第56章，邀请冰冰姐去约会。苏晨默默地吃着李若冰给他家的鸡腿，也不晓得是不是错觉，总觉得这鸡腿比平时的要香许多。他啃得干干净净，只剩下白净的骨头。
他啃得正欢时，忽然发现自己如芒在背，显然有人正死亡凝视自己。苏晨悄悄抬头，果不其然，就看见李爸爸正用他那双野兽一样犀利的眼神盯着他，眼睛都不带眨一下。准确的说，是盯着他碗里被啃得干干净净的鸡骨头。苏晨奇怪，李爸爸这么盯着自己碗里的鸡骨头做什么？他想吃？李爸爸，你是想吃这个鸡骨头吗？那我给你吧，上面还有一点点肉渣。苏晨忽然出声。李雄？李雄当即脸黑，你这小子是不是皮痒痒，想试一试七匹狼了？苏晨哈哈大笑，李爸爸，我开玩笑的，哈哈。沈秋婉也捂着嘴，笑着说道，小陈还是那么会开玩笑，这张嘴那么甜，在学校里没少欺骗女孩子吧？沈秋婉虽是开玩笑的语气，可是那双拥有温婉气质的眼睛神情认真了一些。这话一出，苏晨能感觉到在场除了正在干饭的李爸爸外，另外几人的目光都落在他的身上，如同三堂会审一般，气氛莫名的森冷凝重。苏晨顿时感觉到压力山大，尤其是三位女性的目光更是如寒冷锋利的刀子。苏晨立马挺直腰杆坐正了，然后回答道，李妈妈，你误会了，我在学校都不跟别的女孩子说话的，我就是一个宅男，整天在宿舍打游戏，我现在连我们班女生名字都没怎么记住。苏晨这话一说出来，宛如是密码正确一般，那莫名的死亡凝视终于从他身上移开了。苏晨终于能喘口气。这时倒是李雄奇怪地说道，小陈同志，你说你长得也不差，怎么连个女朋友都没有？你老爸在你这个年纪，他儿子都能在地上爬了。苏晨顿时沉默，然后他尴尬地说道，李爸爸，我在学校里没有喜欢的女生，这种东西得看缘分。李雄却拆穿他，说道，你小子就怂而已，要不让你冰冰姐给你介绍女孩子，你冰冰姐肯定认识很多漂亮的女孩子。李雄又看向李若冰，觉得自己想了一个很好的办法，他很是兴奋。宝贝女儿，要不你给这傻小子介绍个女朋友，不然他都读大学了，还没谈过恋爱，那不是丢咱们家的脸。李若冰冷着脸，他抢过李雄手上的碗，给他盛了满满的一碗白米饭。爸爸，吃你的饭吧。李雄看那碗白米饭，李雄虽然已经饱了，但这是宝贝女儿给他盛的，他必须吃完。李雄不说话，继续低头认真的干饭。接着李若冰看向苏晨，故意用姐姐的语气温柔和善的说道，我们家小晨晨也长大了，的确是到了交女朋友的年纪，需不需要姐姐给你介绍女朋友呀？杀气弥漫，危机四伏。苏晨腼腆的笑着，冰冰姐，你可真会开玩笑。让苏晨倍感压力的一顿晚饭终于是结束了。吃过晚饭后，两家人就坐在客厅沙发上看着电视剧，唠唠家常，很是温馨。这时电视屏幕上正在播放一个电视剧，电视剧讲的是一男一女刚见面没多久，两人就瞒着双方的父母，偷偷的去民政局把结婚证领了。总结就是很狗血甜宠的一个电视剧。许燕看着这电视剧，她笑着说道，现在的年轻人可真浪漫，根本不用谈恋爱，也不用见父母，直接就领证结婚了，这要搁我们那个年代，这根本不可能。沈秋婉也笑着说，对对，我也觉得好浪漫，好像现在的年轻人很流行这种，好像是叫闪婚。这电视剧虽然狗血，但是对女性来说还是挺好看的，能打发打发时间。李雄却是提出不同的意见，他恶狠狠地说道，这那浪漫了，这个男主角就是个混蛋，连女方的家长都没见过，就直接把人家的女儿拐跑了。我要是这个女主角的父亲，我得把这个男主角的腿打断。坐在沙发上正在低头玩手机的苏晨听到这话，他的后背莫名冷飕飕的，他又看了看自己的腿，还在。沈秋婉不满地瞪着李雄说道，切，你就是思想保守，人家男主角明明那么帅。李雄讨好的笑着，老婆，这是你们女人的看法，我们男人可不会这么想。李雄看向自己伟大事业的队友，他需要支持自己的声音。李雄说道，小陈同志，你说说，像这个男主角这种瞒着人家父母，拐人家女儿去领结婚证的行为，是不是很不负责任？是不是很该打？李雄说这话时还疯狂地对苏晨眨眼睛暗示，那意思很明显，你小子要是不和我站一队，老子今天弄死你。苏晨只能硬着头皮义愤填膺地说道，我同意李爸爸的说法，这种瞒着父母领证的行为简直是罪大恶极，太不负责任了，跟拐卖人口没有什么区别。李雄又问，小陈同志，那你觉得这种拐别人家女儿结婚的混蛋是不是得打断腿？苏晨咬牙切齿，必须的，这种太可恶了。李雄很满意地看着苏晨，不愧是他伟大事业的队友，始终和他站在统一阵线上，思想上和他保持高度的一致。这种剧本太狗血了，也不知道这些编剧怎么写出来的，跟那个 S 编剧一比，简直连狗屎都不是。苏晨吐槽着，悄无声息地切换了电视频道，刚好切到了橙子台，苏晨正准备切台。这时许燕像是想起什么，忽然激动地说道，傻小子，你别切台了，今天橙子台有关于冰冰的一期节目，很火的那个路人随机采访，我要看看这些人会怎么夸我们家冰冰宝贝。苏晨他的记忆里忽然想起什么不好的事情，
他保持冷静，颇为镇定地说道：“老妈，采访有什么好看的？这个节目那有什么随机采访，都是提前找好的托。”许燕却一把抢走遥控板，非常强势地说着：“你懂什么？就算是托，听着他们夸我们家冰冰，我也乐意。”苏晨和李爸爸对视一眼，那是他们两个队友才能懂的眼神，并且都在对方的眼神里看到了一丢丢心虚。苏晨下意识地看向李若冰，却发现李若冰也在看着他。他明明是一脸笑意，明明是美的不可方物，如同高贵典雅的圣女，可他却莫名觉得后背冷飕飕的。冰冰姐知道了，不应该。黑粉是这样的，一丢丢风吹草动就容易慌张，尤其是正主就在自己身边，还那么暴力。看了一会广告后，这个采访节目正式开始。开场就如同往期的节目一样，采访的那些路人基本上都是李若冰的粉丝，对着镜头就是一顿夸，夸她漂亮，夸她演技好。这些路人真有眼光，都知道我们家冰冰漂亮。那是，我们家冰冰不光是漂亮，而且还有实力，她可是最年轻的时候。徐燕跟沈秋婉两人非常骄傲地说着，听着这些路人夸自己女儿和儿媳妇，他们心里很开心。谁要说她不好，那就是那个人眼睛瞎，脑子有病。徐燕和沈秋婉算是李若冰的铁粉了。苏晨默默地不说话了。采访节目说长也不长，说短也不短，5分钟的时间。最后一个采访结束后，当大家以为节目要关闭时，只见镜头里的那个记者双眼放光的朝着一辆车子跑过去。先生您好，我们是橙子电视台的，请问能采访你吗？不行，先生就采访几分钟。行吧，先生，你觉得现在大火的李若冰她怎么样？李若冰，她就是一个花瓶，就只有那张脸还可以，她的演技可以说一塌糊涂。我觉得她能得那个最佳女主角奖，肯定是给那些评委钱了。我觉得像她这种没演技没实力的女演员就该滚出娱乐圈。我在这里号召大家一起联合起来，捍卫娱乐圈这块圣土，把李若冰这种混子花瓶赶出娱乐圈。虽然这个男人的声音经过了特殊处理，但还是能听得清楚，他此时非常兴奋，宛如是在进行伟大的革命事业一样，势必要把李若冰这种反动派赶出娱乐圈。这男人的脸也打了马赛克，看不清容貌，只能大概看得出来是一个年轻男生。苏家的别墅客厅，当节目播放结束后，一时间鸦雀无声。显然谁都没有想到，节目最后居然会采访一个黑粉，而且还是那种黑的不能再黑的铁黑粉。先是沉默了一会，然后客厅内响起一道优美的语言：卧槽，这特么的这个人是脑子有病吧？他居然敢说我们家冰冰是花瓶，没有演技，他不需要眼睛，可以捐给有需要的人好吗？这个人就是特么的纯脑瘫，就是脑子有那个大病，他怎么敢这么黑我们家冰冰？这种人也就能在网络上逼逼赖赖了，要是搁现实里，老娘非得把他的脑袋拧下来当皮球踢。许燕不愧是曾经的军中霸王花，哪怕是嫁人多年了，她的性格依旧是很泼辣强势，这骂人的功力丝毫不减当年。对，这种黑粉就是该死，居然敢骂我女儿！就连一向气质温婉、轻声细语的沈秋婉，此刻也忍不住恶狠狠地说着。苏晨默默地拧了拧脖子，脑袋还在脖子上的感觉真好。嘿嘿，那个，我去一下洗手间。苏晨忽然站起来，觉得此时有必要回避一下。李若冰的视线就一直时不时地盯着苏晨，是一抹甜美的笑容。可苏晨也不知道是不是亏心事做多了，总觉得被李若冰这样盯着，后背冷飕飕的。李雄也在旁边义愤填膺地骂道：“老婆，你说的对，这种黑粉就该活活打死。”苏晨去洗手间洗了一把脸，还好没认出自己来，不然他还能活下来吗？回到客厅后，苏晨拿出手机刷了一下微博，果不其然，这个采访节目直接是空降热搜第一。这个节目很火，有观众基础，再加上李若冰最近很火，所以吸引了很多人去看。而且这个节目以往的风格都是在宣传某个明星，采访的路人回答也是积极正面的，哪怕是有不正面的都会被删除掉。所以这就形成了一种默契，那就是收看这个节目的一般都是这个明星的粉丝，因为粉丝都喜欢看别人夸自己爱豆，这样会有一种光荣的成就感，与有荣焉。不喜欢这个明星的，自然不会去看这种完全是夸赞对方的节目。所以当节目最后采访了一个黑粉，而且还是一个病入膏肓的黑粉时，节目效果直接爆炸了，就跟一条小鱼儿掉进了成千上万只猫群中。李若冰的粉丝们直接疯了，微博热搜上这些粉丝群情激昂，恨不得把这个黑粉找出来吃他的血喝他的肉。粉丝们已经开始查案了，势必要找出这个黑粉的信息。见此，苏晨一点也不怂，反正披着马甲，他无所畏惧。他悄悄地换了微博的黑粉大号，转发了这条微博，还@演员李若冰干得漂亮，请你有一点自知之明，自己滚出娱乐圈好吗？花瓶，他的骚操作立刻吸引了李若冰的无数粉丝。靠，这个黑粉头子又来蹭热度了，妈的，
漂亮你妈呀！你这个恶心的蛆，我怀疑就是你这个黑粉头子干的。黑粉头子，你给我们等着，我们一定会扒掉你的马甲，让你死翘翘的。操！先关注了，看后面怎么打死你。李若冰在微博上有7000万的粉丝，而苏晨这个黑粉头子的号居然也有500万的关注。这些关注的人全部是李若冰的铁粉，之所以关注他，就是想看他最后怎么死。李若冰此时也在看手机，他也看到微博了，并且看到了这个黑粉头子艾特自己的话，这可把李若冰气坏了。这个黑粉头子也太讨厌了，从他出道起，这个黑粉头子就一直各种抹黑他，各种喷他，还组成了黑粉同盟，让他烦得很。如果能顺着网线过去，李若冰发誓，他一定要把这个黑粉头子打得他妈都不认识。李若冰看了一眼苏晨，这黑粉头子不会是他吧？应该不是。这傻弟弟虽然在采访中黑他，但他估计是叛逆心理，他心里面还是爱他的，跟黑粉头子这种铁黑粉还是不一样的。苏晨在李若冰的死亡凝视下，强装淡定的玩手机，1秒钟就切换到了游戏界面，那速度非常熟练。李若冰在他身边坐下时，假装无意的看了一眼他的屏幕，发现他是真的在玩游戏，他刚刚在心里冒起的那点怀疑也彻底的消失不见了。他是真的想多了，傻弟弟那么喜欢他，怎么可能舍得那样黑他呢？客厅内，李若冰起身去了洗手间。许燕看着李若冰的背影，又看了看一直低头玩游戏的苏晨，他的眼睛像是要喷火一般，恨铁不成钢。这傻小子，刚刚你冰冰姐那么漂亮的大美人坐你身边，你居然还有心思玩游戏，还要不要老婆了？把他气死了算了。许燕的眼睛闪了闪，他忽然说道，我刚刚在群里面看别人说旁边的公园在举办灯火晚会，还挺热闹的，苏晨，要不带你冰冰姐去转转，反正你们在家也无聊。正在埋头玩王者农药的苏晨，他此时正在被小学生大杀特杀，人都被杀骂了。他正在和一个小学生单挑，目前的人头比是0-11-0。上次在餐厅他玩大乱斗挂机，坑了这个小学生一把。他再次上线时，这个小学生一直在骂他，他先是道歉，然而道歉没用，这个小学生还是骂，说他是个菜逼。苏晨不服气，也骂对方是个菜狗子，然后对方就说不服来单挑。苏晨看了看对方资料，发现对方好像是个小学生，而且还是个青铜，身为游戏大神的他自然不会拒绝，欣然接受了对方的单挑邀请，准备用实际行动暴打一顿这个小学生，随便教教他做人的道理，让他知道成年人的险恶。谁知道他这个游戏大神居然打不过这个青铜小学生。是以此刻听见许燕的话，他想都不想就说道，老妈，现在外面那么热，出去干嘛啊？而且那个公园的灯火晚会又不是没去过，很无聊的。苏晨是个咸鱼加懒狗，让他这么热的天还有这个点出去，他是真的一点都不想动。出去看灯会有什么意思？在家玩游戏不香吗？许燕都要气炸了，他大声骂道，苏晨，老娘让你去就给老娘去，你要是不去，信不信我拖鞋抽死你？见着许燕弯腰准备拿拖鞋的动作，苏晨立马从沙发上站起来，急忙说道，老妈，我去，我现在就去。此时李若冰正从洗手间走出来，苏晨走到李若冰身边，对她询问道，冰冰姐，你要去看灯火晚会吗？她应该也不想去吧，毕竟都一起看过好多次了，的确没什么意思。李若冰看着她，那双秋水盈盈的美眸闪烁着妩媚动人的流光，她在她耳边用只有2个人能听到的声音缓缓说着，整个人又美又撩。小晨晨，你是在邀请我去约会吗？约会？还一心沉浸在游戏中的苏晨听到这句话如同触电一般，整个人完全僵住了。他怎么就没想到呢？他忽然紧张起来，咽了咽口水，问道，冰冰姐，如果是约会，你会同意去吗？第57章约会牵手。苏晨紧张地看着李若冰，心脏不由得狂跳，算起来这是他第一次邀请女孩子约会，刚刚说出口完全就是一股子冲劲，这会儿说出来后难免就紧张起来了。任何事等待都是最煎熬的，尤其是在等待一个女孩子的回答，那种心里七上八下的忐忑不安最让人心焦。虽然是紧张，但苏晨还是直直地看着她，看着她精致的五官，白里透红的肌肤，玲珑有致的身段，每一处都是完美的，妥妥的女神。若是上辈子，苏晨根本不会肖想这种级别的女生。在苏晨着急的等待中，只见李若冰露出一个浅浅的笑容，白嫩的脸颊上浮现出2个小酒窝，特别招人喜欢。抱歉，我拒绝。她的笑是那样的甜美，空灵的嗓音也是如此动听，只是她的回答却是让苏晨脸色一变，眼神里的期待瞬间变为了失落，心脏骤停，大脑更是一片空白，宛如被一锤子猛敲着后脑勺，整个人晕乎乎的，酸楚的情绪由心脏开始扩散，这种感觉难受极了。他第一次邀请女生约会，居然就这样被拒绝了。他以为可以成功的。苏晨让自己冷静，他尽量控制自己的情绪，对李若冰说道，行吧，那我回去打游戏了。
他刚转身要走，一只雪白纤细的手臂却是瞬间抓住了他的衣角。苏晨茫然地看着他，对方只是对他露出一抹动人心魄的甜美笑容，带着几分搞怪的俏皮。一向冷冰冰的他，此刻宛如18岁的小女生，散发着青春洋溢的气息。他靠近过来，依旧是在他耳边用低低的声音缓缓说道：“傻弟弟，刚刚是骗你的，我愿意接受你的约会邀请。”说完，李若冰就离开了，留下苏晨愣在原地。他整个人是晕乎乎的，刚刚被哈气的耳朵还痒痒的，呼吸里也还残留着属于他的清香。原本失落糟糕的心情也被他这一句话给弄得两极反转，瞬间由阴转晴。他同意了他的约会邀请。冰冰姐这个坏女人，她刚刚绝对是故意的，就是故意想调戏他这个弟弟。这就是邻居姐姐吗？她太会了。李若冰走到门口时，李雄就眼巴巴地看着他，开口说道：“宝贝女儿，我在家也无聊，要不我跟你们一起去吧。”还不等李若冰拒绝，就听见沈秋婉说道：“李大雄，你敢去，今天晚上就别回家了。”李雄的想法瞬间破灭，他讨好地看着沈秋婉：“老婆，我不去了，去外面逛街，哪有在家陪老婆看电视舒服？”李若冰出了别墅的门，苏晨在愣了几秒钟后，他才转身追过去。在经过李雄身边时，李雄目光犀利地盯着苏晨，嘱咐道：“小陈同志，你给注意点，千万不要让那些臭男人把我们家冰冰拐跑了。他的女儿太漂亮了，他每一次出门，李雄都会担心他会被那个混蛋拐走。”苏晨敬礼，正气凛然地说道：“放心，保证完成任务。他当然不会让别的男人把冰冰姐拐跑，要拐也是他拐。”苏晨追了出去，就见着李若冰站在门口，像是等他。见苏晨出来了，李若冰才看向他：“你在这里等我1分钟，我去换一下衣服。”他的语气很冷静平淡，完全没有一点情绪起伏，又变成了那个高冷的冰山女神。苏晨的内心无比激动，他目光灼热地看着他：“冰冰姐，我在这里等你。”李若冰看了他一眼，发现这个傻弟弟英俊的脸庞上都冒着一层薄汗了。他就那么期待和自己约会？不就是第一次约会，有什么好紧张的？还真是个弟弟呢。而此时苏晨也在看着李若冰，仔仔细细地观察他的表情，却发现他很平静。女孩子约会都这么冷静的吗？不愧是冰冰姐。李若冰风轻云淡地转身朝自家别墅走去。只是当李若冰完全走进自己家别墅，将大门关上时，她脸上的风轻云淡瞬间就消失不见，取而代之的是一抹动人的羞涩红晕。啊呀！想到待会要和傻弟弟约会，他就好激动，那种喜悦感充斥在他心中，这比中了几千万彩票还要高兴。他有一点紧张，呼吸，冷静。李若冰背靠着门，做了几次深呼吸后，他才终于是恢复了一些冷静，终于是有一点点高冷女神范了。李若冰走上楼梯，来到自己的卧室，打开自己的超大衣柜，里面是琳琅满目的衣服。李若冰开始挑选待会约会要穿的衣服。这件白色的不错，有一种冷淡的御姐风，傻弟弟应该会喜欢吧。李若冰换上了一件白色的连衣裙，她站在镜子前转了一圈，露出满意的神色。她可真美啊！不行，这是第一次跟傻弟弟约会，不能穿这么冷淡的，还是甜美一点的风格好。李若冰又换上了一件偏粉色的连衣裙，完美的身材曲线，配上那张清纯的脸，真的很有国民初恋的感觉。会不会太甜了一点？万一傻弟弟不喜欢这种甜美的风格怎么办？李若冰又纠结了。再换。李若冰前前后后换了大概10几套衣服，有各种风格的，虽然都很美丽，但是她总觉得还是差了点什么。她纠结死了。因为身材好，脸蛋漂亮，李若冰穿什么都好看，所以她对穿着这件事是非常佛系的，基本上是随手拿到那件衣服就穿那件衣服。这是她第一次如此纠结。第一次约会，她想把最美的自己展现在他面前。算了，还是这件吧，这件要好看一点。挑来挑去，李若冰又换回了一开始是穿的那套裙子，一件淡色系的连衣裙，裙摆刚过膝盖，长裙上用细小的珍珠拼成一朵朵小巧的珠花，散落在裙上，淡雅而高贵，真美。李若冰满意的看着镜子里的自己。李若冰还化了一点淡妆，让那张本就漂亮的小脸蛋更加精致了许多。李若冰前前后后花了大概半个小时，苏晨就一直在门口等着，他的目光一直朝上看，落在别墅2楼的某个开着灯的房间。在苏晨等不及想要走进别墅那时，那2楼房间的灯终于是关上了。不过一会儿，别墅大门打开，一个倾国倾城的绝色女子俏生生地映入眼帘，清冷淡雅的气质宛如是天国的神女降临世间。苏晨不由得看呆了，好美。李若冰满意地看着苏晨，露出惊艳的表情。她一向面无表情的脸此刻勾着一抹浅笑。她一手拎着裙摆，在她面前转了一个圈，裙摆随风起舞，她宛如花丛中耀眼美丽的蝴蝶。这一幕深深地印刻在苏晨的脑海中。转了一个圈后，李若冰看向苏晨，白赞美丽的小脸染上一丝粉色。苏晨，姐姐漂亮吗？她不是那种捉弄人的语气，而是认真的询问。苏晨眼睛都看直了。
女子有着清澈明亮的瞳孔，弯弯的柳眉，她此时像是因为紧张，长长的睫毛微微的颤动着，如蝴蝶扇动翅膀。白皙无瑕的皮肤透出淡淡红粉，薄薄的双唇如玫瑰花瓣娇嫩欲滴，美得不可方物，令人怦然心动。苏晨咽了咽口水，冰冰姐，好看。苏晨激动地说着，那模样看上去呆呆的。李若冰笑了，还是那种甜甜的笑容，嘴真甜。说着，李若冰往前面走去，她的小脸更红了。愣在原地的苏晨急忙追上去，冰冰姐，等等我。苏晨很快追上去，和李若冰并排走着，听着两人的脚步声，嗅着属于女子的清香，苏晨的内心是那么的满足。出了小区，人渐渐的多了起来，为了避免麻烦，李若冰这才戴上了口罩。苏晨倒是没戴，他也才在抖音火了一个视频，还没有到家喻户晓的那种地步。此时虽然是夜晚，但是公园里张灯结彩的，闪烁着各种颜色的灯光，倒是挺漂亮的。不过苏晨没有心情欣赏灯会，他的注意力全放在了李若冰身上。这不是第一次和冰冰姐来逛这个灯会，但是用约会的名义，却是第一次，有一种莫名的新鲜感。灯会上人很多，大多数是些年轻男女，还牵着手，显然这是一个情侣约会的好地方。苏晨和李若冰就那么并排走着，两人也没怎么说话，气氛有一丢丢的尴尬。显然两人都是第一次正经约会，不知道要干什么了。苏晨看着周围那些情侣，发现这些情侣都牵着手的，他的心思一下子活络了，目光灼灼地盯着李若冰的小手，内心蠢蠢欲动。他要不要也牵手？可这只是他和冰冰姐第一次约会，如果就牵手了，会不会进展太快了一点？而且冰冰姐反应那么敏感，他要是悄悄地碰了她的手，他会不会下意识地给自己来一个帅气而残酷的过肩摔？苏晨内心陷入纠结。而此时的李若冰同样是一脸纠结，他看着周围那些牵手的情侣，有一点羡慕，同时他又有一点生气。这个傻弟弟为什么不牵他的手？苏晨那双深邃的眼眸渐渐地变得炙热滚烫起来。算了，死就死吧，反正他就是想牵手。冰冰姐，我们过去那边看看吧，那个灯还挺好看的。苏晨说着，像是要往前面方向走，然后他假装无意的顺势牵到了他的小手。苏晨紧张无比，感受着对方手掌的柔软。牵到了。李若冰跟着苏晨往前走，他的目光落在两人的牵在一起的手掌上，原本还有点心情郁闷的他顿时开心了。而此时的苏晨也紧张极了，他能感受到李若冰正房主盯着他看，可是他根本不敢去看李若冰。冰冰姐不会生气吧？就在苏晨担心的时候，李若冰却是做了一个动作，他的手掌动了动，两人原本只是普通的牵手，此刻他却用手指穿他的指缝，让两人的掌心紧紧的相贴，十指紧扣。苏晨整个人愣住了，他不由得停下，有点呆呆的看着李若冰。李若冰红着脸，很是羞涩的瞪了他一眼，臭弟弟，看什么看呀，还不走？他语气暴躁，耳根子都红了。第58章，买个奶茶也吃狗粮。两人就跟身边的那些情侣一样，紧牵着手在公园的灯会里乱逛。这个灯挺好看的，这个也还可以，这个也不错。苏晨假装自己很冷静，让自己放轻松，就把这次约会当作平常一样，何况这又不是他和冰冰姐第一次牵手。这样想着，苏晨原本躁动的心脏终于是平缓了一些。可是下一秒，他的掌心被轻轻的挠了一下，明明只是痒了一下，却让他整个人都跟着酥麻。他原本放松的心情被他这么一撩拨，平静的心湖再次掀起波澜。苏晨停下脚步，看向身边绝美的女子，有点呆呆的询问：冰冰姐，你做什么？原本是一脸的得意的李若冰，在听到苏晨的话后，他看向苏晨，露出无辜的表情。我没做什么啊。露出那双水汪汪的眼睛，特别人畜无害的模样，像是一个清纯俏皮的少女，哪里还有什么高冷女神的模样？苏晨，他就是在调戏自己。苏晨心里面虽然痒痒的，但是他表面上不动声色。不过他的手真的好软，摸起来嫩滑嫩滑的。苏晨继续往前走，只是刚走没几步，他的手掌心又被挠了。苏晨再次停下脚步。冰冰姐，你……面对苏晨看过来的目光，李若冰只是笑眯眯地看着他，大大方方地承认道：西西，我没做什么，就是想调戏调戏纯情小男生。苏晨，他像个小妖精似的，特别会撩。他虽然是在挠自己的手掌，可是他的心也跟着变得痒痒的，这让他很郁闷。他一个男生不该被一个女生这样撩得脸红心跳，他得反转。这般想着，苏晨直勾勾看着李若冰，警告道：冰冰姐，你再这样调戏我，小心我也调戏你。李若冰却不把他的威胁放眼里，只是用那双美丽的眼眸就那么直勾勾地看着他。他笑着说道：小晨晨，你想怎么调戏姐姐啊？这样。李若冰说着，他忽然立起脚尖，隔着一层口罩，在苏晨的脸庞上亲了一下。苏晨愣住，刚刚在心里面准备好的言语就那么卡在了嗓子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哪怕是隔着一层口罩，但也还能感受到他嘴唇的柔软，以及他温热的呼吸。
苏晨不自然地移开目光，感受着自己强烈的心跳声，他嘴硬地说道：“算了，你是我姐姐，我不跟你一般计较。玩不过她呀。”李若冰满满意的看着苏晨，耳朵变红，心里跟吃了糖一样甜。她好可爱。两人继续在公园乱逛，其实灯会倒也没什么好看的，但苏晨此刻却乐在其中。这样跟冰冰姐牵手，哪怕只是单纯的压马路，他也觉得会是一种享受。逛了一圈后，苏晨和李若冰路过一家奶茶店。冰冰姐，你要喝奶茶吗？女孩子都喜欢喝奶茶的，哪怕是李若冰这种高冷女神。李若冰点头。苏晨看着奶茶店排着一条长龙，生意非常火爆。他对李若冰说道：“冰冰姐，那你在这里等我，我去排一下队，马上过来。”苏晨说着，便下意识的要松开两人紧握的手。只是他刚准备松手，却发现李若冰紧紧地握着他，他根本松不开。他奇怪地看向李若冰：“冰冰姐，你怎么不松手？这样他没法去买奶茶。”李若冰盯着他，目光有些闪烁：“我陪你去，我一个人站在这里也很无聊的。”他才不是因为不想松手。那也行。苏晨收回目光，期间看到他脸红的动人模样，他的心脏跳动又漏了一拍。他好会聊。两人就牵着手在奶茶店门口排起了队。奶茶店门口排队的大多数男生，而女生们则是坐旁边的椅子上等待。这会儿苏晨跟李若冰牵手一起过来排队，就显得特别引人注目，特别甜蜜的模样。那些排队的男生们看了一眼戴着口罩的李若冰，然后又看了看苏晨，无比羡慕。这样的女朋友真好。排了几分钟，终于是轮到苏晨和李若冰了。帅哥，你需要什么口味奶茶？奶茶店的女店员见着苏晨，眼睛亮了一下，被他帅气英俊的模样惊艳到了。苏晨礼貌地说道：“2杯柠檬水加冰。”店员愣了一下，然后才红着脸说道：“好的。”店员转身去准备了。就在这时，苏晨的手掌传来一阵疼痛感，被李若冰狠狠地捏了一下。“冰冰姐，怎么了？”苏晨奇怪地看着他。李若冰此时冷冷地看着他，异常和善，不要对别的女孩子笑。苏晨愣了一会后，苏晨才突然觉得这是一个反击的好机会。他今天晚上一直被他压着调戏，他得找回场子。于是乎，苏晨直勾勾李若冰，意味深长地问道：“冰冰姐，你为什么不让我对别的女孩子笑？”“对，就是这种调戏小女生的感觉，这才是正常剧本。”面对苏晨一脸得意的表情，李若冰平静地说道：“你闭上眼睛，我就告诉你。”闭上眼睛。苏晨脸上的笑容僵住，心里面十分奇怪，这是什么操作？是要打他，还是要吻他？可这是众目睽睽之下，苏晨更倾向于第一个。为了避免被打，苏晨尴尬地笑了笑：“冰冰姐，我不问了，这个问题就当没有发生过。”看着他退缩的模样，李若冰闷闷地说道：“你以为我让你闭上眼睛是想打你？”苏晨得意地笑着，一副我早就猜到了的模样。他就知道，还好没上当。李若冰却说：“如果你刚刚闭上眼睛，我会踮起脚尖亲你一口。”苏晨心脏骤停，感觉错过了几百亿。苏晨立刻说道：“冰冰姐，我现在闭上眼睛还来得及吗？想死你就闭。”苏晨还是闭上眼睛了，没什么别的想法，他就是单纯的想找死。就在苏晨闭上眼睛时，李若冰眼睛里的笑意根本藏不住，他踮起脚尖，当着众人的面就那么吻了苏晨。众人买个奶茶也要吃狗粮啊。第59章，全网一起吃狗粮。虽然是隔着一层口罩，但也正是因为这层口罩，让这个亲吻多了一丝特别的韵味，纯情的不行。卧槽，要不要这么虐狗啊？这两个人光天化日之下居然在接吻，当众撒狗粮，这个男生也太有福气了吧。他女朋友好黏他啊，根本不像我女朋友，想亲一口还得给他买礼物，哄半天。切，你要是有这个小哥哥一半的帅气，我敢保证你女朋友肯定会天天黏着你要亲亲，非得把你吸干。也是，这个小哥哥真的好帅啊，比明星还要帅，这大长腿简直是男模身材。哇，这也太帅了吧。两个人亲吻的动作吸引了一旁的女生们，她们双眼冒光的看着苏晨，哪怕有了男朋友也不影响她们欣赏美男。咦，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男生好眼熟啊？对，我刚想说的，他不就是那个抖音上这2天很火的那个最佳男友，好像是叫苏晨。咦，真的是他啊。哇塞，他本人比视频里还要帅气啊。那个女孩子就是视频里被他公主抱的那个女主角吧？她也太幸福了，抖音那个视频太甜蜜了，不知道杀了多少只狗。没有想到这两个人私底下也这么甜蜜啊，还亲亲。不过这个女生也好漂亮啊，她的身材好好啊，皮肤又白，气质超好，那口罩之下肯定是一张倾城倾国的脸。对啊，这对情侣的颜值也太高了吧。苏晨，我是你的粉丝，是你们的 CP 粉。对，我也是。
简直太好磕了。有人认出来苏晨后，便就跟传染了一样，立刻有许多人围了过来。苏晨看着将自己和李若冰团团围住的人群，他还是太低估目前抖音的流量了。哪怕被认出来，苏晨自己倒是无所谓的，主要是担心李若冰也被认出来，那肯定就是明天的头版头条了。苏晨伸手将李若冰脸上的口罩往上提了一点，尽量将她的脸遮挡住。随后，苏晨牵着李若冰的手，让她到自己身后去。李若冰这时候也意识到刚刚自己的举动造成了一定的小轰动，于是乎，她就乖乖地站在苏晨身后，一副小鸟依人的模样。哇塞，苏晨的女朋友好乖啊，我一个女生都爱了。对对，太乖了，这两个人站在一起，真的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啊。好想看看他女朋友长什么样，肯定也是一位国色天香的大美女。会不会是李若冰啊？你们看他们两个人的身材，真的还挺像的。对对，这两个人的身材不能说像，只能说是一模一样。不过李若冰那种大明星，就算是有男朋友，肯定也是偷偷摸摸的交往，不会像这样大街上就接吻吧。可是真的好像啊，这个女生不会真的就是大明星李若冰吧？大明星李若冰在这里，在哪呢？我是她粉丝。围观的人群越来越多了，见着这个情况，苏晨忍不住紧皱眉头，他得说点什么了，不然这场面只会越来越失控。那个大家冷静一下，我有几句话想跟大家说一下。苏晨一开口，这些激动的人群瞬间安静了许多，一个个的盯着他看。苏晨此时倒也很平静，哪怕是此时许多人拿着手机正在拍他的脸，他也没有恐惧。苏晨镇定地说道：大家好，我是苏晨。前几天我和我女朋友约会的画面不小心被传到网上去了，引起了大家的关注，能得到大家的喜欢，我深感荣幸。苏晨顿了顿，又说道：但是我也注意到了大家网上的热搜，有人八卦说我的女朋友是大明星李若冰。在这里我要声明一下，我的女朋友虽然和李若冰身材很像，但她不是李若冰，还请大家不要误会了。希望大家不要再传播这样的假消息了，因为我的女朋友她会吃醋的。苏晨一字一句的声音理性而刚硬，莫名有一种力量，能让人安静下来，倾听他的演讲，对他的话产生信服。这就是个人魅力，虚无缥缈，但却又真实存在。哇，好帅的小哥哥啊！他真的好有气质，这发言，这气度，不比那些娘炮小鲜肉更有魅力。还有他真的好宠自己的女朋友呀！小哥哥，我们能看看你女朋友长什么样吗？对对，我们很好奇。又有人起哄。苏晨坚定的摇头，不行。为什么？苏晨笑了笑，非常礼貌，因为我女朋友太漂亮了，我只想一个人欣赏她的美。众人傻了，我靠，当众撒狗粮啊！这时，店员颤颤巍巍地将奶茶包装好，帅哥，你的柠檬汁好了，谢谢。苏晨拿手机扫描付了钱，大家让一让。围观的众人慢慢地让开了一条道。苏晨一手拿着装着柠檬汁的袋子，一手牵着李若冰的小手，想要离开此地。只是他刚准备动，却发现李若冰站着不动。他转身奇怪地问道：怎么了？李若冰小声的有些委屈和可怜的语气：我脚疼，走不了。苏晨低头看了看他穿着高跟鞋的纤细美腿，他皱起眉头，语气有些严厉：谁让你穿高跟鞋出来的？你不知道自己穿高跟鞋会脚疼？嘴上虽然训斥的话语，可苏晨却是弯腰温柔的将李若冰抱在怀里，又是那个非常标准的公主抱。众人看着苏晨抱着自己女朋友离开的背影，所有人都炸了，尤其是那些小姐姐，羡慕不已。哇哇，苏晨小哥哥也太宠他女朋友了吧，好浪漫啊！这确定不是在拍偶像剧吗？哇，他的女朋友真的太幸福了，真的是最佳男友，这对 CP 我磕定了，这狗粮太撑了。人们拿着手机再次拍了短视频，配上让人心动的浪漫音乐，继续发到抖音上去。这种高质量狗粮，一个人吃太撑了，得全网一起吃。奶茶店门口，你好，请务必给我来一杯柠檬茶。对，我也要恰柠檬，给我也来一杯。第60章，冰冰姐上辈子肯定是一只狐狸精，因为有第一个人开头，后面买奶茶的其他人也跟风起来，纷纷表示要买柠檬汁。不一会儿，这家奶茶店的有关柠檬的饮品就被一扫而空了，可谓生意火爆。奶茶店的老板有些懵，现在的人就那么喜欢吃柠檬吗？想到刚刚在奶茶店门口发生的撒狗粮场景，他也酸了。而此时的苏晨也抱着李若冰原路返回，李若冰就窝在他怀里，他是那么软那么轻，还很香。这一路上，不少人都朝苏晨看过来，眼睛里露出羡慕，这对情侣也太甜了吧。李若冰像是害羞了，将自己的小脸埋在苏晨怀里，看上去更乖巧，更小鸟依人了。苏晨从来没有想过，以往高冷无比的冰冰姐，除了喝醉酒之外，正常状况下，她居然也会有这种软萌的一面，简直是让她毫无抵抗力。也是这个时候，他才意识到，他不是不喜欢萌妹子，
他只是不喜欢冰冰姐以外的萌妹子。平时从那个公园回到家，其实也就3-5分钟的时间，但是今天晚上也不知道是不是脚上灌了铅，苏晨走得特别慢，20多分钟了，这才走到小区门口。到小区大门时，苏晨有些恋恋不舍地看着怀里的李若冰，然后才开口说道：“冰冰姐，我们到小区门口了，你要不要下来走？”小区的门卫认识他，也认识冰冰姐，要是被看见，可能会引来流言蜚语。听到苏晨的话，李若冰这才缓缓地抬头看了一眼，然后他收回目光，继续将小脑袋埋在苏晨怀里，像个粘人的小猫咪，根本舍不得离开主人温暖的怀抱。苏晨疑惑：“冰冰姐？”因为脸埋在苏晨的怀里，李若冰声音闷闷的，特别的瓷糯娇软，如电流触碰，能将你的骨头都给酥化了。不想下来。苏晨奇怪：“为什么？”“没有为什么，就是不想下来，要你管。”李若冰的脑袋在他怀里蹭了蹭，特别傲娇，这撒娇粘人的模样，真的是要把苏晨给萌出血了。医疗兵在哪？苏晨无奈，只能硬着头皮就这样抱着李若冰往小区大门走去，用脸刷门禁。这时，原本昏昏欲睡的保安大爷忽然睁开那双眼睛，特别锐利明亮。“小陈，你这是捡了一个女朋友回家？”苏晨笑着说道：“福叔，这是我冰冰姐，不是女朋友，她腿不舒服，我只好抱她回家。”他也不好隐瞒，要是他说是自己女朋友，那到明天他苏晨带女朋友回家的消息就会传到他2个爸爸妈妈耳朵里，到时只会更麻烦。反正弟弟这样抱自己姐姐挺正常的吧。保安大爷打量一下苏晨，又看了看将脑袋埋在他怀里的李若冰，意味深长地笑了笑：“小陈，还是你们这些年轻人会玩，哈哈。”苏晨假装听不懂他在说什么，保持着冷静和礼貌：“嗨嗨，福叔，那我先走了。小陈，你可得把你家冰冰姐看紧了，不然以后你冰冰姐被别的男人拐走了，你就没有姐姐抱喽。”身后福叔那为老不尊不正经的声音传来。苏晨脚步一顿，他嘴硬的回了一句：“真的就是姐弟关系。”苏晨回了一句后，就继续往自家别墅方向走去。这时，一直窝在他怀里像是睡着了一样的李若冰，他却是在他怀里低低的笑了起来。一开始他像是忍着，但是后面声音越来越大，越来越放肆，哈哈哈！他埋在自己怀里笑，震得他身体酥酥麻麻的。苏晨停下，他问：“冰冰姐，你在笑什么？”李若冰抬头，她此时已经摘了口罩，露出那张精致美丽的小脸蛋，原本高冷的脸庞，此时却是挂着止不住的笑，真的是美极了，令人怦然心动。小晨晨，我这么笑，当然是因为你太可爱了，我家小晨晨咋那么可爱呢？他湿漉漉的眼眸璀璨夺目，好似有星辰大海一般。苏晨愣了一下，随后他不自然地移开视线，他的耳朵悄悄地红了。冰冰姐，用可爱来形容一个男生并不好，他得纠正。李若冰就用那双秋水盈盈的美眸看着他：“小晨晨，我为什么不能说你可爱？那我说你什么？英俊帅气。”被他这样直勾勾地看着，苏晨心里莫名就很虚，他的视线好似会吃人一般。苏晨觉得不能任由他这么调戏自己，他得回击。于是乎他强迫自己对上他勾人的眼睛：“对，我就是英俊帅气，不是可爱。总之，你不能用可爱来形容我。”李若冰见他急了，只觉得他更可爱了，他更是巧笑嫣然，娇艳欲滴极了。“小晨晨，既然你不准我说你可爱，那我该怎么形容你？阳刚硬气。”他故意勾着尾音，像个狐狸精似的，特别撩人。可是你现在也没有多硬呀。他说着，用他纤细白嫩的手指故意在他的胸膛上画着小圈圈，特别撩。苏晨的身体彻底僵硬。这个小妖精！苏晨咬牙切齿，心里面火气在往上窜。“冰冰姐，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李若冰嘴角挂着笑，那张清纯甜美的脸对他露出无辜的表情。“小晨晨，你是我的弟弟，你说我这个姐姐能对自己的弟弟做什么呢？”明明是一张清纯到极点的脸，偏偏他的嗓音和神情却是那么妩媚撩人。他上辈子是妖精转世不成？这么会撩？回家！苏晨实在是争不赢他，带着点恼羞成怒。哈哈！见着苏晨恼怒的模样，李若冰脸上的笑容更是得意了，那笑声如银铃，清脆动人。“冰冰姐，你现在该下来了吧？我们到家门口了。”看着不远处的2栋别墅，苏晨停下脚步，不能再抱着冰冰姐往前走了，这里已经是李爸爸的势力范围了，要是被他看见了就危险了。苏晨怀里的李若冰依旧是没有有下来的意思，他撒娇似的说着：“小晨晨，我脚疼，一步也走不了，你抱我回床上好不好？”第61章让冰冰姐闭嘴的方法。面对李若冰的撒娇，苏晨非但没有觉得享受，反而是觉得头皮发麻，浑身发冷。他这是要自己死啊！这样抱着他进家里，要是被李爸爸撞见了，那不得把他活生生的手撕了。苏晨态度强硬，为了自己的小命，他只能凶狠一点。“冰冰姐，下来！”李若冰不满地在他怀里摩擦，
一点也不想离开傻弟弟坚硬又温暖的怀抱。不要，我累。说着，李若冰还故意伸手圈住苏晨的腰，紧紧地抱住。苏晨顿时头疼，他是真的要自己死啊！感受着他的柔软，苏晨强行保持冷静，说道：“冰冰姐，你别这样，咱们乖一点好不好？”李若冰却抬头，一脸委屈地看着他，那水汪汪的美眸像是下一秒就要掉眼泪似的。小晨晨，你凶我！那娇软可怜的声音顿时让苏晨觉得自己是不是干了什么罪大恶极的事情。就在僵持不下时，苏晨家别墅的房门忽然打开了，李雄从门里面走来，嘴里还奇怪地说道：“冰冰宝贝怎么还没回来？苏晨那个臭小子，不会真让别人把我闺女拐跑了吧？不行，我得去找找。”李雄出了院子，朝着小道上走过来。小区的绿化很好，小道两旁种植了绿茵茵的树木。苏晨此时抱着李若冰就站在小道的树林边。苏晨也看到了李雄正朝这边走来，他顿时心惊肉跳，一阵头皮发麻。眼看着李雄越来越靠近，苏晨也越来越紧张。怎么办？要不现在就钻进去小树林？可是李爸爸已经走过来了，要是现在钻进去小树林里，只会引起他的注意力。他站的这个地方并没有多少灯光，光线很暗，李爸爸应该还没有认出他。苏晨脸上浮现着紧张的情绪，而他怀里的李若冰，他也瞧见了正走过来的李爸爸，不过他没有丝毫紧张，反而是笑盈盈地看着苏晨，一副看好戏的欠揍模样。小晨晨，我爸爸朝这边走过来了哦，要是被他看见你这样抱着他的女儿，他说不定会打死你哦。苏晨，这都什么时候了，他居然还有心情调侃自己，这分明是两个人的事情，他这个态度好像就是与他无关，真的是个坏女人。见着苏晨无语的模样，李若冰心中的恶趣味得到了极大的满足，他继续笑着说道：“小晨晨，你放心，你死后我会经常来给你扫墓的。”苏晨黑着脸，咬牙切齿：“冰冰姐，你就少说一点话。”他真的太搞了。李若冰挑衅地看着他，依旧是调戏着他：“小晨晨，你有本事就让我闭嘴啊！”李雄越来越靠近了，眼看着就要从身边经过，情急之下又带着那被李若冰挑衅和调戏的愤怒，苏晨没有别的办法了，只能使出电视剧经常出现的情节。他低头将怀里李若冰那张微微张开的粉嫩小嘴，直接是用自己的嘴唇给他封住了，物理层面上的真正的让他闭嘴。被吻住的李若冰，他不敢相信的瞪大眼睛，显然没有想到苏晨居然会胆大到直接就这样吻他。他那双美丽的眼眸原本的淡定全然消失不见，这会儿只剩下慌张和羞涩。因为苏晨是将李若冰抱在怀里的，而此时他站在路边，他这样低头亲吻时，从路上走过来的人只能看出来这是一对情侣在热情的接吻，根本就看不清他的脸。李雄从身边走过，他也注意到了这一幕，他眉心狂跳，然后他快速走过，同时嘴里还念叨着：“卧槽，现在的年轻人真是越来越开放了，你们要接吻要干嘛的，好歹也要进小树林啊！”李雄快步走过去，丝毫没有觉得这对接吻的情侣有什么不对劲的。看着李雄走远了，苏晨这悬在口中的心终于是平稳落地，刚刚可吓死了他了。这种紧张就跟做贼一样，而且他这个贼还是当着主人的眼皮底下把他最疼爱的宝物偷走了。尽管李雄走远了，可苏晨还是弯腰紧紧地封着李若冰柔软粉嫩的嘴唇。这种柔软的接触湿润而温热，就跟吃那种软糖一样，又甜又软的，让人上瘾，让人舍不得一开。李若冰漂亮的小脸此刻也是粉红一片，苏晨见了更是心动。罢了，反正吻都吻了，待会如果要被冰冰姐打，那他现在就得多亲久了一点，回个本。如此想着，苏晨眼中露出豁出去的凶狠目光，他吻得更凶猛了。他的吻很粗鲁，显然没有经验，只是凭着男人的生理本能，就跟吃糖一样杂乱无章的啃咬，但是真的很甜，很软，很水润。傻弟弟，你温柔点。苏晨是真的太粗鲁了，就跟个毛头小子一样，没有一点技巧，只会横冲直撞。李若冰也是被他吻懵了。李若冰虽然嘴上说着讨厌，可是他并没有推开苏晨，反而他那迷离的眼眸还带着一丝丝享受和陶醉。苏晨吻了好久，这才依依不舍地分开。嗨，那个冰冰姐，我们回家。苏晨看了一眼小脸绯红的李若冰，看着她娇艳欲滴的模样，她像是受了欺负，尤其是看着她粉嫩的嘴唇，此刻像是肿了一些，她不由得生出一些负罪感。她不自然地移开视线，假装无事发生一样。李若冰此时也像是被吻懵了，一语不发，实在是连看苏晨都不好意思看，只是将他的小脑袋埋在他怀里，露出那一只白嫩的小耳朵也是红透了。苏晨低眸看了一眼，只觉得心满意足，抱着李若冰朝家里的别墅走过去。因为李爸爸不在家，苏晨倒是不怎么慌了，而且此时李若冰家的别墅应该是没人的，可以悄悄地进去。走到李若冰家的别墅门口，因为他双手抱着怀里的小人儿不好操作，苏晨对怀里的李若冰说道：“
声音有虚。嗨嗨，那个冰冰姐，打开一下门。李若冰还是将脸埋在他怀里，闷闷地回了一句，然后伸出自己的一只手臂，凭着感觉用手指放到了解锁密码屏幕上。叮！别墅的大门打开了，门刚打开，苏晨刚抱着李若冰走过去，却发现李若冰家别墅客厅内坐着许燕和沈秋婉，两人正在讨论电视剧。听见开门的声音，两人愣愣地看了过来。苏晨也愣住，他们此时不应该是在他家里。第62章，姐姐的腿美不美？不慌，稳住，我能赢。自己身为弟弟，这样抱着自己的姐姐很正常吧？反正李爸爸不在场。客厅里，许燕和沈秋婉互相对视一眼，然后若无其事地收回目光，就像没看见一样。许燕指着电视屏幕，哈哈，小婉，你看看这个电视剧，好狗血，哈哈，还有这个女主角跟我们家冰冰比，啥也不是。沈秋婉附和，对，这电视剧太狗血了。两人像是看不见苏晨还有他怀里的李若冰似的，有说有笑地讨论电视剧。苏晨，他怀里的李若冰动了动，将那颗小脑袋埋得更深了，更显小女儿家的娇羞。他们可以无视自己，苏晨却不能无视。他让自己保持冷静，然后对着两人解释道：嗨，冰冰姐她穿高跟鞋脚疼，走不了路了，所以我才抱她回来的，你们不要多想了。许燕和沈秋婉两人只是平静地点点头。苏晨放心了许多。苏晨稍有心安地抱着李若冰上楼。他之前跟冰冰姐行为举止就很亲密，那时不觉有什么光明磊落，坦坦荡荡。但是此刻他总觉得跟做贼似的，有些心虚，又有一点偷吃禁果的刺激感。等苏晨抱着李若冰的身影消失在楼梯口时，楼下客厅一直假装无事发生的姐妹俩终于是绷不住了，发出激动且开心的笑声。哇哇！我看到了什么？我家那个傻小子，他终于知道抱他家冰冰姐了。啊呀！你刚刚有没有发现，我们家冰冰在他怀里好乖啊，像一只小猫咪。我也看见了，这两个人真的太般配了。我家猪终于会拱白菜了，不容易啊。好甜啊！对，太甜了，好想现在就抱上孙子孙女。两人激动地讨论着，就跟网络上的粉丝一样，简直是在线磕 CP。苏晨抱着李若冰来到了他的房间，站在床边，苏晨低头看了一眼怀里的李若冰，他说道：冰冰姐，我们到你房间了，你该下来了。李若冰这才悄悄地抬起小脑袋，看了一眼四周，然后才说道：小晨晨，把我放在床上。苏晨看了一眼他的床，上面堆满了衣服，乱糟糟的，果真是乱世佳人。苏晨弯腰，小心翼翼地将李若冰放在了他的床上。李若冰离开怀抱时，怀里顿时变得空落落的，轻飘飘的，让人很不舒服。将李若冰放在床上后，苏晨就变得尴尬了起来。这样和李若冰独处，他根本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尴尬无言中，倒是李若冰首先打破沉默。脱鞋。他坐在床边，抬起自己纤细笔直的玉腿，碰了碰他的腿。苏晨身子一僵，然后他不自然地摸了摸鼻子，这才蹲下，解开他的水晶高跟鞋。他的脚丫子又白又嫩，小腿也笔直纤细，完美到了极点，腿完年。发现自己想歪了，苏晨赶紧站起来，对李若冰说道：冰冰姐，好了。李若冰坐在床边，上下晃了晃自己白白嫩嫩的长腿，特别吸引人眼球。苏晨想看，但是他又觉得自己不该看，特别纠结。他看着天花板，时不时的悄悄偷看一眼。李若冰发现了他的小动作，他忍不住笑了，这傻弟弟真的好纯，不过他喜欢。于是乎，李若冰伸出一只美腿，蹭着苏晨的腰，那美丽的脸挂着坏笑。小晨晨，你刚刚是不是在偷看姐姐的美腿？苏晨心中一激灵，被发现了。他觉得自己很隐蔽的，他刚刚就看了一眼。苏晨看向李若冰，眼中有些不自然，但他还是装出一副正义凛然的模样，说道：冰冰姐，我没有偷看你，你知道的，我不是那种人。他不能在冰冰姐心中留下不好的形象。真的没有。李若冰长腿蹭着他精瘦有力的腰，嗓音越来越魅惑。苏晨浑身僵硬，没有。他死不承认。见着他脸红的模样，李若冰更来劲了。小晨晨，真没有。苏晨坚决摇头，没有。李若冰收回自己调皮捣蛋的美腿，他站了起来，踮起脚尖，在苏晨耳边轻声耳语：为什么不偷看？是姐姐的腿不够美吗？他的嗓音又软又撩，不像是生气质问，更像是挑逗。苏晨被他弄得耳朵痒痒的，心里面也痒痒的。他咽了咽口水，他只能实话实说：冰冰姐，我不知道，因为我刚刚真的没有偷看，不能破坏自己在他心目中的形象，万一他觉得自己是个小色狼怎么办？李若冰又说：小晨晨，我现在是问你我的腿美不美，不是问你有没有偷看。此时他的长腿已经被长裙给掩盖了，只能看见一双如藕一般粉嫩的小脚丫。面对这个问题，苏晨乐在其中的说道：冰冰姐，我看不见，无法判断。李若冰，
装就硬装。李若冰有些急了，她皱眉，看不见是吧？现在呢？当着他的面，她伸手捏着自己的裙摆，将自己的裙子往上提了一点，露出一双纤细笔直的美腿，让人移不开眼。半遮半掩的，对他的视线简直是一种冲击。苏晨知道躲不过去了，他只能实话实说，美，很美。李若冰此时也红着脸，但是他都做到这一步了，只能是硬着头皮继续调戏下去。他又问，那小晨晨，你喜不喜欢姐姐的美腿？苏晨只能从心，喜欢。李若冰笑得更撩了，显然对他的回答很满意。那想不想摸呢？可以吗？苏晨觉得自己要堕落到无尽的深渊之中了。你可以试试。冰冰姐，这是你要求的，别怪我，试试就试试。苏晨真的就伸手朝着那双雪白的美腿狠狠地摸了一把，那手感嫩滑极了。嗨嗨，冰冰姐，我妈妈喊我回家吃饭了，我先走了。趁着李若冰还没反应过来，苏晨转身就跑。房间内，李若冰完全是愣住了，小脸熟透了，真是个小色狼呢。苏晨逃命似的打开房门，他刚打开房门，却发现房门外他的老妈还有李妈妈站在走廊上，见他开门出来，两人脸上的慌乱一闪而过，假装镇定。许燕盯着地板，若无其事地说道：嗨嗨，那个小婉，这个地板挺好看的。沈秋婉则是盯着天花板，嗨嗨，燕姐姐，我们家天花板也挺好看的。苏晨，演戏能不能认真点？第63章，想让李爸爸教自己追女孩。房间里，李若冰愣了一会后，她撩起裙子，看了一眼自己雪白的大长腿，那白嫩光滑的大长腿上红了一块，显然是被苏晨捏红的。李若冰小脸羞红着，轻轻咬着嘴唇，一脸的埋怨。真是个弟弟呢，太不知道轻重了，这以后他要怎么承受得住？也不知道想到了什么奇奇怪怪的事情，李若冰那张美丽精致的脸变得更红润了，像是要滴血一般。听到外面的动静，李若冰从自己的幻想中清醒过来，看着镜子里的自己，她脸更红了，都有些不好意思了。羞羞！李若冰走出房间后，她强大的演技再次上线，变得平静淡定，仿佛无事发生。妈妈，苏妈妈，你们在这里做什么吗？李若冰假装不懂。许燕和沈秋婉对视一眼，都看到了彼此眼中的尴尬。冰冰，我和你妈妈是在看风景呢，这里的风景真好看。对，这风景太好看了，而且这风景好甜。两人也装着迷糊。李若冰也不说什么了，只是盯着沈秋婉。这时，楼下客厅传来李雄疑惑的声音：咦，人都去哪了？沈秋婉不擅长说谎，此刻被女儿那双锐利的眼眸盯着，她很是心虚。听见自己老公的声音，她眼睛一亮，像是遇见了救星。李大雄，我们在这呢。沈秋婉急急忙忙下楼梯，李若冰也跟上。许燕和苏晨走在最后。苏晨刚想走，他的衣服就被许燕过拉住了。苏晨停下，转身，一脸疑惑地问：老妈，怎么了？许燕看着苏晨那呆呆的模样，她问道：你刚刚跟你冰冰姐在房间里孤男寡女的，有没有做什么不该做的？苏晨心下一惊，难不成刚才两人在门外听到了什么？不应该啊，这别墅的房间隔音效果一直都是很好的。苏晨保持冷静，他平静地摇头，一副纯良的模样。老妈，你瞎说什么呢？我跟冰冰姐在房间里能做什么？她是我姐姐啊。果然，听见苏晨的回答，许燕就知道自己猜的不错，这傻小子明明共处一室，却啥也没干。许燕恨铁不成钢地看着苏晨，你这傻小子，刚刚看到你抱着冰冰那亲密暧昧的模样，我还以为你木鱼脑袋开窍了，会追女孩子了。他又语重心长地说道：你能不能上点道？你冰冰姐肯让你抱，肯让你进自己的闺房，那就是说明你可以对她做点过分的事情，你可以亲她的，真的是气死我了。就你这个情商，我什么时候才能抱孙子？许燕对着苏晨一阵数落。苏晨有点懵，阿咧，他还以为老妈问起这件事是准备要责问他的，谁知道见着苏晨不说话，许燕又说道：傻小子，白白嫩嫩的小白菜在哪？你得主动去拱，知不知道？苏晨，亲妈无疑。两人也走下楼梯，来到了楼下的客厅。李雄此时满头大汗，他看着苏晨和李若冰，露出疑惑的表情。宝贝女儿，你们什么时候回来的？他刚刚去公园找了一圈也没找到，打电话也没人接。苏晨看着李雄，他莫名心虚，回答道：李爸爸，我们也是刚回来不久。李雄又问：怎么打电话没人接呢？苏晨这才拿出手机看了一眼，恍然大悟的模样：李爸爸，我手机调静音了，刚刚看灯会看入迷了，一时间就忘记了看手机了。听了苏晨的解释，李雄倒也没有再问什么。刚好我买了西瓜，你去把西瓜切了。李雄充满肌肉的手臂提着一个大西瓜，苏晨走过来把西瓜拿走，拿到厨房将西瓜切成块。两家人坐下开始吃西瓜。苏晨就坐在李若冰身边，他这心里面总觉得怪怪的。他刚刚那么占他便宜，他心里面不会生气吧？还有之前那个吻。
苏晨可以肯定，冰冰姐肯定也是喜欢自己的，不然她肯定不会让自己又搂又抱的。只是这种喜欢有多喜欢，能不能达到，她就算是吻了她、摸了她，她也不生气那种。苏晨估计很悬，人家正式交往的男女朋友，就算是要想亲亲抱抱，估计也得好一段时间。他现在和冰冰姐甚至连男女朋友都不是，所以他任重道远。他悄悄地看了一眼，发现他此时冷着一张脸，看起来心情不是很好的样子。苏晨默默地吃瓜，李雄拿起一块西瓜，讨好地看向李若冰：“宝贝女儿，要不要吃西瓜？”李若冰拒绝：“我不爱吃西瓜。”李若冰就一直盯着苏晨看，那目光极其幽怨。苏晨如坐针毡，他尴尬地拿起一块西瓜，递过去给李若冰：“冰冰姐，你吃西瓜吗？”面对苏晨递过来的西瓜，李若冰没有拒绝，而是接起，狠狠地咬了一口。李雄看懵了，他伤心看着自己递过去的西瓜是那样的孤零零的。“宝贝女儿，你刚刚不是说不喜欢吃西瓜吗？”李若冰看都不看李雄，刚刚是刚刚，现在是现在。李雄，他的小棉袄好冷。李雄一脸受伤，然后他用无比幽怨的眼神盯着苏晨，这臭小子是不是背叛革命了？苏晨被盯得头皮发麻，他刚刚只是随便一问，谁知道他真的会吃，他肯定故意的。被李雄盯着，苏晨内心慌乱，表面却稳如老狗。他振臂高呼：“李爸爸同志，革命万岁！革命友谊万岁！我们伟大的革命事业万岁！”李雄，应该是他误会了，这小子觉悟还是可以的。沈秋婉奇怪地说道：“小陈，你和你李爸爸的伟大事业到底是什么事业？这2年，这2人老是神神叨叨地说着一些别人听不懂的话，像是在搞地下工作一样。老婆，我们这个事业是以拯救世界为己任，我们要把邪恶的魔王赶走，让他离开不属于他的地方。”听着李雄的解释，沈秋婉嫌弃地看着李雄，吐槽说道：“李大雄，你今年几岁了呀？还那么中二？”李雄微微一愣，然后讨好地看着沈秋婉，说道：“老婆，我几岁不知道，但是我知道你永远18岁。”哥，明明才吃了一块西瓜，苏晨却觉得有些饱了。他差点忘了，李爸爸也是个追妹高手，要不他请教李爸爸怎么追女孩子。嗨，他会不会有点过分？第64章，冰冰姐在洗澡。4人继续吃着瓜，吃着吃着，苏晨才意识到少了一个人。他问：“老妈，我爸爸呢？”许愿说道：“他呀，在自己书房里写剧本呢。”苏晨惊了：“老妈，我爸居然会写剧本啊？他还是编剧？”他老爸是中文系的教授，工作和文学有一定关联，但是他在写剧本，这还是苏晨第一次知道，觉得很惊讶。苏晨好奇地问：“老妈，我老爸的笔名叫什么呀？”许愿仔细想了想，好像是叫什么来着，我一时间记不得了。但是前段时间那个电影《逐梦娱乐圈》的剧本好像是他写的。许愿意识到自己说漏嘴，然后他才后知后觉地说道：“嗨，这个是我老公的秘密，你们不要说是我说的。”每个人脸上都露出了惊讶且不敢相信的表情。李雄吃着瓜，被这个消息惊到了，差点被西瓜给噎住。半晌，他将西瓜吞进去，这才忍不住笑着说着：“逐梦娱乐圈，这不是最低评分的电影吗？这个电影简直是刷新了电影的评分下限，这个编剧堪称是烂片制造机。没有想到这个编剧居然是苏文，哈哈，真的是太好笑了。苏文平时看着温文尔雅的，还挺有学问的，他居然是那个以写烂片出名的编剧。”许燕很是尴尬：“那个，你们得替我保守秘密。”“放心放心。”众人忍不住乐了，就连一向不怎么爱笑的李若冰也跟着笑了。苏晨笑得更开心了，他完全没有想过那个臭名昭著的烂片编剧居然就是他老爸，这真的太好笑了。小插曲很快过去了，李雄看着苏晨和李若冰，他忽然想起了什么。李雄很是严肃地说道：“小陈同志，我有一些话得严肃地跟说。”见着李雄认真严肃的样子，苏晨莫名心虚：“李爸爸，怎么了？”李雄想了想，提醒道：“你以后谈了女朋友，可千万不能在路上随随便便就亲人家女孩子，这样是对人家女孩子不尊重。”啊！苏晨内心更虚了，这是发现了什么？他维持冷静，不动声色地看向李雄：“李爸爸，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也没什么。”李雄回忆了下，然后说道：“就是刚刚我出门的时候，看到一对情侣就在我们家门口不远，2人在那里接吻呢，大马路上的这些小情侣一点都不注意影响。”作为女儿控的李雄，他很是愤愤不平：“你以后交了女朋友可不能这样，要是被人家女孩子的家长知道了，得把你的腿打断。”苏晨放心了一些，然后他尴尬地笑着，然后他一副正义凛然的模样：“李爸爸，你放心，我不会是这种男人的，而且我现在女朋友都没有，怎么会做出这种事呢？”李雄点头：“也是，你小子胆子那么小，估计也不敢跟人家女孩子在大街上接吻。”李雄看了一眼自家漂亮的女儿，他很是凶狠地说道：“反正我不管，以后要是有男人敢这样对我家冰冰宝贝，我得把那个男人的嘴给缝了。”苏晨内心一凉，
他笑得更尴尬了，附和道：“李爸爸，你说的对，以后有谁敢这样对冰冰姐，确实该把他的嘴缝起来。”不过，李雄随后又自喜骄傲地说道：“我们家冰冰宝贝是不可能让男人吻她的，这一点我还是比较放心的，毕竟她性格那么高冷，别的男人根本靠近不了她身边。”苏晨，他想到了刚刚在房间里被他撩拨的画面，他就跟个狐狸精似的，哪里高冷了？大概11点左右，小婉，时间不早了，那我们就先回去了。许燕起身跟苏晨一起离开了苏家别墅。离开苏家别墅，刚出大门，苏晨顿时松了一口气，刚刚简直太心惊肉跳了。行啊，你这头猪可以的啊，居然学会拱小白菜了，还拱上垒了，不容易啊。刚出门，许燕就忍不住用手推了推苏晨，很是开心。苏晨依旧装纯，老妈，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许燕又高兴地说道，怪不得我刚刚看着冰冰宝贝的嘴唇有些肿肿的，我就说不对劲，原来是你小子干的好事，不错不错，值得鼓励。苏晨，许燕一副过来人的模样，给苏晨传授经验，你小子下次轻点，别太毛毛躁躁的，轻就轻，你别不小心把人家嘴皮咬破了，我们冰冰大美人可是明星，不能让别人发现什么。苏晨尴尬的走进了自己家的别墅。11点半，苏晨洗好澡后躺上床准备睡觉，但是他却睡不着，忍不住想着今天晚上发生的那些事情，或者说他是在想李若冰，要不要给李若冰打电话。明明才分开半个小时，他就有点想她了。正这么想着的时候，他的手机响了，看了一眼，好巧不巧，正是李若冰打来的。苏晨迅速接起电话，深呼吸，让自己尽可能的平静。冰冰姐，你还没睡吗？电话那边没声音。冰冰姐，苏晨特别奇怪，他给自己打电话怎么不说话？忽然电话那边有了动静，是水流的声音，哗啦啦。苏晨的呼吸顿住，冰冰姐这是在做什么？冷静，稳住。他小心翼翼地询问，冰冰姐，你在做什么？吵闹的水声消失后，李若冰的声音终于出现了，她娇软的嗓音慵懒极了，特别魅惑撩人。小晨晨，你听不出来吗？我正在浴缸里泡澡。第65章，来自冰冰的视频邀请。原本躺在床上的苏晨听到李若冰撩人妩媚的声音以及那时不时的水声，他立刻从床上爬起来，挺着腰靠着床背坐直了。要不要这么刺激啊？电话里能清晰地听到有水浪翻滚的声音，有水流流动的声音，特别引人遐想。苏晨的脑海中不由得浮现出这样一幅画面，他泡在浴缸里，一手拿着电话，另一只空出的手掌正在玩弄着浴缸里的水，他那双修长的美腿也时不时晃动着，非常调皮，激起一浪一浪的水花。美人沐浴图。想到这个香艳的画面，苏晨性感的喉结忍不住咽了咽口水，激烈的滚动着。光是想想就觉得这个画面太美了，太诱人了。苏晨让自己的声音显得很冷静，他问道，冰冰姐，你打电话过来是有什么事吗？明明刚刚洗过澡，可是此刻听着他那头的细水声，他的身体莫名燥热起来了，那水滴的声音像是滴在了他的心里面，勾起了他的欲望。李若冰笑盈盈的悦耳声音传来，故意拖长了尾音，就像是一个钩子勾着你的魂。小晨晨，我没事就不能给你打电话了吗？这是疑问句，但是却有着肯定句的威慑力。苏晨回答，当然可以。他还巴不得呢。犹豫片刻，苏晨还是硬着头皮说道，冰冰姐，要不现在先挂了，等你洗好澡我们再聊。这种情况很不对劲啊。听着他洗澡的声音，他的脑海中会不由自主的想歪，会幻想一些乱七八糟的画面，肯定很白，而且很大。他脑海里已经慢慢的浮现出他不着片缕，有着极致妖娆的魔鬼身材。这不是他苏晨色，而是因为他是学绘画的，他了解过人体，他能在大脑中自动的把幻想对象的衣服去掉。毕竟绘画想要画好人物形象，准确的抓住造型，就得了解人物的骨骼形体。苏晨晃了晃脑袋，将自己脑海里乱糟糟的画面给甩掉。没听见李若冰的回答，他又问了一遍，冰冰姐，你觉得怎么样？听着他洗澡的声音，他脑海中会不由自主的浮现画面，这对他血气方刚的身体简直是一种折磨。电话那边伴随着戏水的声音，李若冰不紧不慢地回答道，小晨晨，你敢挂了电话，我这辈子都不理你了。苏晨，他的话冷冰冰的，除了有一种威胁外，也不知道是不是苏晨的错觉，他还听到了一丝丝埋怨，像是撒娇一般。应该是他听错了。苏晨没挂电话，他喝了一杯凉白开，这才问，冰冰姐，那你打电话来是有什么事吗？另一边，浴室里正在泡澡的李若冰，他听到苏晨的问话，他不满地咬了咬嘴唇。这个臭弟弟，自己没事就不能给他打电话了？给他打电话当然是因为想他啊。他今天晚上对自己是又亲又抱又摸的，自己都不干净了，怎么可能不想他？李若冰嗓音微凉，怎么，我不能给你打电话？苏晨尴尬地说道，冰冰姐，我没说不能打。李若冰埋怨着，怎么，
你这语气还挺不高兴的。苏晨更是头皮发麻，他解释道：冰冰姐，我欢迎你给我打电话，只是你现在不是在洗澡吗？李若冰嘴角挂着笑意，是的呢，我就在洗澡哦，而且还是脱光光的那种。苏晨，救命啊！那位神通广大的法师，来把这只妖精收了吧。苏晨忍不住又喝了一口水，这才平静地说道：冰冰姐，你别这样，严肃一点。他得稳住，不能被这小妮子随便一挑逗就脸红心跳的，这不符合他重生者的灵魂。小晨晨，你刚刚是不是在咽口水了？你是不是在幻想什么奇怪的画面？李若冰依旧是挑逗的语气，一想到傻弟弟会脸红的样子，他心中的恶趣味就得到了极大的满足。苏晨坚决摇头，直接是否认3连，我不是，我没有，你别瞎说。李若冰很是不信，撩人妩媚的嗓音勾着你的魂，真的没有吗？苏晨一脸正色，冰冰姐，肯定没有，你知道的，我不是那种人，女孩子都喜欢正义的小哥哥吧，不能留下坏形象。李若冰坏笑了一声，是那种妖娆又幽怨的语气，骂道：哼，你就是小色狼，就是个变态，别以为我不知道。苏晨虽然是被骂，但是听着他悦耳的声音，苏晨竟然觉得全身酥爽，想被他多骂几句。他觉得自己入魔了。哗啦啦，他戏水的声音又传来，让人血脉喷张，忍不住遐想。片刻的沉默后，李若冰忽然说道：小晨晨，要不我们视频通话吧。这句话如同一颗炸弹落在水面上，在苏晨的心中掀起了滔天巨浪。他有点懵，觉得是不是自己幻听了。他艰难开口：冰冰姐，你刚刚说什么？我说要不要我们现在视频通话，姐姐给你看好看的。苏晨，小晨晨，你就说想不想嘛？你要是想，姐姐我就给你看哦。他清冷的嗓音明明充满了御姐范，可偏偏他拖长了尾音，又有一种魅惑撩人的韵味。玉和玉完美融合，这谁顶得住啊？苏晨感觉自己全身的血液都加速流动，他管不了那么多了，脑子一热，直接果断的回答：冰冰姐，我想。不过他是不是设圈套等着他跳进去，他也无所谓了。这种时候，只要是个男人都会硬着头皮上。说完后，苏晨就陷入了沉默，呼吸加重，等待着对方的回答，异常折磨。电话那边，李若冰听着苏晨急不可耐的声音，他愣了一会儿，好看娇艳的红唇勾出一抹动人的弧度。哈哈哈，小晨晨，你果真是个小色狼呢，我可是你的姐姐。他悦耳的笑声异常放肆，充满了愉悦，那是捉弄人成功后获得的快感，非常美妙。听着他张扬放肆的笑声，苏晨脸色变得很窘迫，他就知道他肯定是在捉弄自己，准备嘲笑自己，可偏偏明明知道他还是老老实实的走进了他的圈套，这让他很郁闷。冰冰姐真的是个坏女人。咔嚓，苏晨直接是挂了电话，这太丢人了，他在他心目中的形象就这样破灭了。而另一边，李若冰笑得很开心，倾国倾城的小脸上是那种发自内心的笑容，美得动人心魄，他都要笑出眼泪了。只是笑着笑着，他发现了不对劲，发现这臭弟弟居然把电话给挂断了。不过他刚刚的行为好像是有点过分，怎么办？要不要给他补偿补偿？李若冰看着手机，看着是否要视频通话的界面，他满脸的羞红，很是纠结。他这样会不会太白给了？算了，白给就白给。李若冰心下一横，直接是点到了视频通话。房间里，苏晨挂了电话后，他去洗了一个冷水澡，让自己稍微冷静一些了。他刚回房间就听到了手机在震动，冰冰姐又给他打电话，是嫌弃刚刚的调戏还不够，她真的是个坏女人。苏晨心里埋怨着，她有本事就让自己康康啊。虽然很不满，但是苏晨还是将手机拿起，准备接通，反正脸都丢了，在他心中自己是个小色狼的形象恐怕挥之不去了。苏晨拿起手机后，他看着手机屏幕，正准备点接通，然后他愣住了，那一双深邃迷人的眼睛不可思议地看着手机屏幕，这是视频通话。没有任何犹豫，苏晨果断地点了接通。第66章，脑补怪，恐怖如斯。视频通话成功后，苏晨的呼吸忍不住停止，心脏的跳动也像是停止了，耳边的世界变得安静无比。他瞪大眼睛，死死地盯着手机屏幕，全神贯注，那模样像是恨不得把手机屏幕盯穿。手机屏幕黑了一下，像是有人用手指头遮住了摄像头，什么都看不见。苏晨所有的激情在这一刻就像是被浇了一盆冷水。冰冰姐，你摄像头被什么东西遮住了？他表达自己的不满。李若冰调笑的声音响起：傻弟弟，你还真的很想看啊，你真是色呢。苏晨，没有这么吊人胃口的。小晨晨，你承认自己是色狼，是变态，我就给你看。苏晨，堂堂7尺男儿，正义感如此爆棚的他，怎么可能会说出这种话？这有损形象。下一刻，好吧，冰冰姐，我承认，我是一个色狼，我是一个变态，你快让我看看好不好？
苏晨豁出去了。这种情况下，脸面什么的已经不重要了，先大饱眼福再说。况且男人本色，这是事实，他不觉得有什么丢人的。李若冰的嗓音显得很愉悦，显然是被苏晨逗到了。嘻嘻，那我以后就叫你小色狼、小变态喽。苏晨，果然是冰冰姐，这是什么奇奇怪怪的名称？好啦，给你看就给你看，你冰冰姐是那种小气的人。李若冰逗开心了，她的嗓音变得软软的，甚至还带上了语气词，像是撒娇。李若冰按在摄像头上的手指缓缓地移开。苏晨盯着手机屏幕，全黑的手机屏幕慢慢地见了一点光，但是李若冰像是故意的，她移动手指的速度特别慢，像是故意折磨人似的。苏晨被勾得心痒痒，冰冰姐，你能不能搞快点？他忍不住开口催促，以及带着急不可耐，有点凶。李若冰，这傻弟弟是在凶他，不过他凶起来的声音也好有磁性，好有魅力啊，好喜欢。好好，你别急。李若冰应了一声，他彻底将手指头从摄像头上移开。苏晨立刻瞪大眼睛，力求不错过一丝丝的细节。映入眼帘的是李若冰那张倾国倾城的绝美脸蛋，她乌黑的秀发被扎成丸子头，那张雪白肌肤的小脸显得更加的精致小巧，一双耳朵晶莹剔透的，完美到了极致。她的脸上有一缕调皮的秀发粘在脸上，被水打湿了。那一缕黑色的秀发粘在雪白的肌肤上，特别吸引人眼球，有一种特别的诱惑。苏晨的视线继续往下，是她纤细修长的天鹅颈，再继续往下，是一片白。视频里的画面不是他想象中的又白又大，而是白色的泡沫，整个浴缸里都是这种泡沫。而李若冰将自己诱人的身体就藏在泡沫里，只露出一颗扎着丸子头的小脑袋，那泡沫遮挡着，密不透风，别说是若隐若现了，就是一根毛都没看见。苏晨顿时失望，白高兴一场了。还没上一次在别墅看到的美景更多，上一次他不仅看到了，而且还不小心摸到了。不过失望归失望，此时能看见李若冰那张脸，他心中还是很开心的。这视频很高清，他那张脸就对在摄像头前，他纯素颜，而摄像头也没有一点美颜。但无论从那个角度看，他的脸都是那么美。他的皮肤超好，白里透红的，没有一点瑕疵，满满的纯天然胶原蛋白，让人恨不得钻进屏幕里，朝着他的脸咬上一口。李若冰也看到了苏晨眼中的失望，他顿时心里很气。他在失望什么？果真是男人，太色了。李若冰俏生生的开口，怎么没有看到自己想看的，不开心了？既然不开心，那就把视频通话挂了。苏晨连忙阻止，冰冰姐，别，我很开心的。然后他又解释，义正言辞，我刚刚之所以那么急着跟你视频通话，才不是因为我想看什么不该看的，我只是怕你在浴室里会不会滑倒，所以才急着开视频确认一下。李若冰，他倒是挺不要脸的。李若冰红着脸，颇为傲娇的瞪了他一眼，哼，你就是个小色狼，小变态。苏晨否认，我没有，我不是，你别瞎说，他啥都没有看见。不管你了，我继续洗澡了，你爱挂不挂。李若冰说着将电话扔到了一旁。苏晨就见着手机屏幕变黑了，什么都看不见了。哗啦啦，手机里又响起李若冰在浴缸里戏水的声音。苏晨咽了咽口水，明明什么都看不见，但他好像又看见了什么。他能脑补。第67章，怎么就吻他了？喵喵。李若冰洗好澡后，她坐在化妆台前，正在涂敷护品。她身上只裹着浴巾，她看着镜子里的自己，如同一朵鲜艳的花，娇艳欲滴。她真的很美。她刚刚会不会太过分了？这样勾引傻弟弟，却不给他看，会不会太坏了一点？刚刚他只觉得是挑逗他好玩，可是冷静过后，这时李若冰不禁觉得有些后悔。他害怕傻弟弟会不会因此失望，从而不喜欢他了。毕竟太吊人胃口了，会过犹不及，让对方彻底失望死心。要不他补偿傻弟弟？李若冰这般想着，他拿起放在桌子上的手机，调成自拍模式，手臂伸长举高，准备给自己来一张自拍。浴巾这样围着，会不会太严实了一点？要不要露一点？李若冰小脸绯红，她另一只手抓住柔软的白色浴巾，在心口位置往下拉扯了扯，露出一抹雪白。视线再往下，好像浴巾把美腿也遮挡了不少。她又伸手将浴巾分开，露出一双纤细的美腿。可这样差不多了。李若冰精致美丽的小脸显得更羞红了，她此刻都不敢抬头看镜子里的自己。她现在肯定很奇怪。喵喵，她才不是变态呢。李若冰尽量让自己的表情平静自信，可不能让傻弟弟知道她此刻很害羞。她拿着手机的手却是在微微颤抖。咔嚓，她动人妩媚的模样被摄像头彻底定格在画面里。拍好后，李若冰看着刚刚拍下来的妖娆自拍，她轻咬着粉嫩的嘴唇，一脸羞意。她可是高冷女神，她怎么能摆出这种羞人的姿势？肯定是因为刚刚泡澡，脑子进水了。
她是清纯的小仙女，才不是什么变态呢。李若冰打开 WX， 找到苏晨的聊天窗口，将图片发送。大魔王，小色狼，奖励你1张色图，别说姐姐小气。打下这一段文字后，李若冰就直接把手机关机了，因为太害羞了。傻弟弟会不会觉得她是什么奇奇怪怪的姐姐啊？她才不奇怪呢。身为老婆，给自己老公发一张私房照，很正常的吧？相隔几米的别墅，2楼房间。苏晨刚冲好，从浴室走出来，顿时神清气爽。别误会，他只是冲了一个冷水澡。他一手拿着毛巾，正随意的擦头发。来到床边，他拿起手机，发李若冰这小妮子居然给他发了一条消息。他又要干嘛？又想着变着花样调戏他。这个坏女人！苏晨心里虽然在骂着，但他的手还是很老实的，立刻将手机解锁，点到聊天页面。切换到聊天页面，看到那张视觉冲击力爆炸的图片，苏晨整个人都愣住了。这张图片好色！他明明是一张高冷的清纯脸，可是他自拍的姿势却是那样的妖娆，令人遐想。这谁顶得住啊？苏晨情不自禁地将图片放大，仔仔细细看了个够，争取不放过一个细节。然后他鼻子流出一道暖流，他伸手摸了摸，手上全是血。苏晨放下手机，转身走向浴室，再冲一次冷水澡。星号，隔日早上8点左右，已经起床的李若冰来到了苏晨家里。正在准备早餐的许燕见到李若冰，顿时眼睛都亮了。冰冰，起这么早？李若冰露出甜甜的笑容。苏妈妈，早上好。李若冰的像是随意的打量客厅，然后又像是很不经意的问道：苏妈妈，苏晨这个小混蛋，他还没醒吗？许燕一愣，然后他脸上的笑容更欢喜了。他说道：还没呢，冰冰，要不你帮帮忙，去他的房间把这个臭小子叫醒。许燕从身上拿出一串钥匙，交给李若冰。冰冰宝贝，这是钥匙。李若冰几乎是果断答应。他拿着钥匙，穿着拖鞋，哒哒哒哒的就往别墅2楼跑去。许燕站在餐桌旁边，看着李若冰上楼的背影，她一脸的姨母笑，很是幸福。磕了20多年的 CP， 现在终于磕到了。苏文从旁边走过来，见着许燕脸上的笑容，他奇怪的询问：老婆，大早上的，你怎么那么开心？许燕听到苏文的声音，她转身扑到他怀里，然后娇滴滴的说道：老公，我觉得再过不久，我们就能抱孙子孙女了。苏文却愣住了，他一脸迷茫，然后十分不解的说道：老婆，怎么就要抱上孙子孙女了？小陈他现在连个女朋友都没有。好吧，她老公在感情方面是比较迟钝的，他就是个书呆子。当初他追了她那么久，他都没反应过来自己是在追她，他还害怕她。那时他刚上大学，而自己则是他的军训教官。星号，李若冰这边，他上楼之后轻车熟路的就来到了苏晨的房间，用钥匙将门打开。房间里苏晨也刚醒，他听到开门的声音，下意识的赶人。老妈，说了多少次了，不要随便开我的门，快出去。苏晨还没看过去，只是习惯性的表达自己的不满。小晨晨，那我走。一道悦耳的声音响起，苏晨一愣，他在床上翻身，就见到穿着粉色连衣裙、漂亮精致的李若冰俏生生的站在门口，宛如小仙女一般，很甜美的风格。刚起床，原本还有些睡眼惺忪的苏晨顿时清醒。冰冰姐，你怎么来了？苏晨将被子包裹住自己的身体，他此刻表情有些尴尬。李若冰看着苏晨，想到了昨晚发生的事情，他脸色有些微红，颇为傲娇的开口：是苏妈妈让我来的，她让我来叫你起床，才不是我自己想来的。苏晨，冰冰姐，大早上的，要不要这么可爱啊？他此时还在被窝里躺着，只露出一颗脑袋，他显得有些窘迫。他说道：冰冰姐，你先出去吧。李若冰却是很不满，他瞪着他，以为他还想睡懒觉。小晨晨，都太阳晒屁股了，你还睡？给我起来！他特意过来找他，他居然还想睡懒觉。小仙女有情绪了。懒猪，起床了。李若冰走过去，到了苏晨的床边，直接动手掀被子，不想让苏晨继续睡懒觉。冰冰姐，别！苏晨一愣，然后急忙阻止，然而已经晚了。他掀开被子后，他那双美丽的眼眸愣住了，那张雪白美丽的脸瞬间爬上一抹动人的红晕。他扔掉被子，双手捂住眼睛，咬牙切齿：苏晨，你这个小变态，你睡觉又不穿内裤，羞涩的模样煞是可爱。苏晨，都说了让你先出去的，我先出去了。李若冰再喜欢调戏苏晨，但她到底是个女孩子，更多的是一种有色心没色胆，过过嘴瘾还行，真要真刀真枪的弄，她是第一个害羞的，脸皮很薄的。她这会儿直接懵了。李若冰转身跑出房间，楼下苏文坐在餐桌上，他听到了2楼传来的尖叫声，他担心的询问：老婆，刚刚是冰冰的叫声，她是不是有什么危险？说着，苏文站起来准备上2楼去看看。徐燕立刻走过来，双手搭在苏文的肩膀上，强势的将他按在椅子上。
许燕的动作很粗鲁，嗓音却是很温柔。老公，这里是我们家，冰冰在自己家，能有什么危险？吃你的早餐。苏文，行吧。苏文开始吃早餐。不一会儿，李若冰出现在楼梯口，走下楼梯，来到楼下的客厅，小脸还是有些红。他将钥匙交给许燕，苏妈妈，钥匙给你。许燕接过钥匙，然后就盯着李若冰看，露出浅浅的笑，宛如一只狡猾的狐狸精。他故意问道：冰冰宝贝，我听到你刚刚有尖叫声，是不是苏晨那个臭小子欺负你了？许燕不提还好，这一提，李若冰脑海中就想到了刚刚看到的可怕画面。傻弟弟他真的好凶猛，他脸更红了，眼神闪烁，很是不自然。李若冰保持冷静，苏妈妈，苏晨他没有欺负我，他没有这个胆子。见着李若冰那娇艳欲滴的脸红模样，许燕大概是猜出来发生了什么，她笑得更开心了。许燕说道：冰冰宝贝，这臭小子要是敢欺负你，你以后就打他，打死了都不心疼。苏晨刚下楼梯就听到了自家老妈的这句话，亲生的，准没错。见着苏晨下楼，许燕用锐利的眼神凝视他。臭小子，醒了。许燕很是凶狠，你刚刚是不是欺负你冰冰姐了？苏晨身子一僵，他悄悄地看了一眼李若冰，眼睛里闪过一丝不自然。苏晨下意识地摸了摸鼻子，想到刚刚的场景，莫名有些心虚。老妈，我没有欺负冰冰姐，你误会了，是她非要掀被子的。许燕却没听苏晨解释，而是非常果断地对这件事进行了定性。没有，怎么可能？我刚刚都听到冰冰宝贝的叫声了，你这臭小子不学好。许燕又说道，既然犯错了，就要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你现在抱一下你冰冰姐，就当是给她道歉了。苏晨，老妈，你注意点，目的要不要这么明显啊？苏晨下意识地看李若冰，却发现她只是盯着天花板看，那张漂亮的小脸很红，她这是害羞了。苏晨顿时开心了，之前让她那么捉弄自己，自己也得捉弄捉弄她。于是乎，刚刚还拒不认错的苏晨立刻改口，对，我刚才是欺负了冰冰姐，我知道我错了。他朝李若冰靠近，他一副纯良的表情，冰冰姐，我妈让我抱一下你，就当是给你赔礼道歉了。李若冰不好意思看苏晨，他盯着天花板，小声地说着，我没生气，不需要道歉。当着苏爸爸苏妈妈的面，他要是真的抱自己，会很害羞的好不好？李若冰只有和苏晨单独相处时，他才能脸皮厚一点，有人看着他就不好意思了，尤其是双方的父母。苏晨也注意到了这一点，这小妮子害羞的模样太可爱了，高冷御姐也能这么可爱啊，让人特别想欺负她。他宛如听不到他的话，他一本正经地说着，冰冰姐，不管你原不原谅我，我都要道歉，毕竟是我的错，而且我老妈看着，要是我不道歉，她会揍我的。说话的同时，苏晨张开手臂，将李若冰娇软香甜的身子轻轻搂进怀里，香欲满怀，他的内心无比满足。李若冰虽然害羞，但是被苏晨抱住，她倒也没反抗，只是红着一张脸，视线非常不自在，根本不知道往哪里看。许燕看着这一幕，脸上的姨母笑根本止不住，孺子可教。倒是正在吃早餐的苏文看着这一幕，有些愣住了。不过他很快就理解了，这俩孩子从小就一起长大，感情特别好，弟弟这样抱自己姐姐挺正常的。被苏晨抱着的李若冰，他感觉全身都酥软了，被他滚烫炙热的气息包裹着，他都有些要站不稳了。小晨晨，快放开我啊！他小声地说着，视线根本不敢乱看，总觉得被这样盯着看，让他十分难为情。他好看的耳朵此刻是真的红透了。苏晨心满意足，嘴角勾着一抹得意的坏笑。冰冰姐，你没有原谅我，我是不会放开的。他一副很呆的语气。李若冰更是羞涩，这傻弟弟呼出的气息就打在他的脖子上，是那样的滚烫。他整个人都麻了。我原谅你了。这臭弟弟，他肯定是故意的，真的是个小色狼。李若冰从未如此窘迫过，那乖乖巧巧的模样像是一只凶猛的小老虎，被抓到了致命弱点，无法抵抗，只能收起锋利的爪爪，任人欺负玩弄。冰冰姐，你真好。苏晨抱了一会后，他这才恋恋不舍地放开李若冰，他眉眼全是笑，瞧着他害羞的模样，太爽了。可几秒钟后，怀里空落落的感觉顿时让苏晨有些恍惚，好想一辈子都抱着他。我先回家了，我妈妈喊我吃早餐。李若冰羞红着脸，眼神十分慌乱，他随便找了一个借口，转身就跑。苏晨正发呆时，许燕就一巴掌拍了过来，怒气不争地说道：你这臭小子，把你冰冰姐气跑了，还不快点去追？苏晨，老妈，这分明是你的主意好不好？苏晨也只是愣了一会，就急忙追了出去。李若冰回到了自己家，客厅里，李雄和沈秋婉正准备吃早餐。李雄见李若冰回来，一眼就见到她脸红的模样。李雄担心地问：冰冰宝贝，这是怎么了？你脸那么红？李若冰在餐桌上坐下，她良好的演技在这一刻得到完美发挥，瞬间变得高冷。没什么，刚刚去跑步了，会脸红也正常。
他冷淡的回答。这时，苏晨也出现在苏家别墅门口。沈秋婉一眼就看见了，他热情的打招呼：“小陈，你吃早餐没有？没有的话，快过来一起吃。”李妈妈，我还没吃呢。苏晨正愁没有借口进去，这会儿沈秋婉的话倒是让他有了十足的借口。他走进去，非常自然的在李若冰身边坐下。他偷偷的看了一眼，发现他这会儿脸不怎么红了，而且冷冰冰的。这小妮子不会生气了吧？李雄捕捉到苏晨的视线，他郁闷的询问：“小陈，你盯着你冰冰姐看什么呢？”苏晨身体一僵，他露出笑容，一本正经的说道：“李爸爸，冰冰姐的脸好像有些红，我还以为她是生病了。”苏晨看见李爸爸，他是会有点心虚的，尤其是刚刚自己还那样欺负了他宝贝女儿。李若冰这时狠狠地咬了一口包子，才不是生病，他吃着包子像是小松鼠似的，将自己的腮帮子弄得鼓鼓的，特别可爱。李雄看向李若冰，问道：“冰冰宝贝，你刚刚说什么？”他刚刚没听清楚。李若冰摇头：“没什么。”吃了一个包子后，李若冰突然问李雄：“爸爸，要是有人欺负你女儿，你会怎么做？”听到这话，李雄顿时站起来，单手轻轻松松的拿起一个50公斤的哑铃，他露出凶狠的表情：“女儿，谁欺负你？快告诉我，我特么一锤子砸死他！”苏晨，吃个早餐而已，要不要这么恐怖啊？李若冰也愣了一下，然后他才说道：“爸爸，你别这么激动，我就是随便说说的，假设而已。”沈秋婉拍了拍桌子：“李大雄，你吃不吃早餐了？”哪怕是骂人，沈秋婉的声音依旧是柔柔弱弱的，没有一点杀伤力。但是听到他的声音，一拳头能打死牛的李雄身上凶猛的气势瞬间消失。他将哑铃放下，然后在沈秋婉身边坐下，讨好的看着他：“老婆，我这不是担心咱们宝贝女儿吗？”沈秋婉俨然一家之主，冷着脸吃早餐。李雄乖乖的哦。李雄张开深渊巨口，一口直接吞了一个肉包子。苏晨此时心情复杂，李爸爸的家庭地位让人堪忧啊。正吃着早餐，李若冰的手机响了，他接起：“外公。”李若冰和对方聊了聊：“知道了。”李若冰挂了电话。这时，沈秋婉和李雄有些紧张的盯着李若冰：“冰冰宝贝，你外公打电话来是有什么事吗？”李若冰摇摇头：“也没什么事，他就说想我了，等一下让我出去跟他见面。”李雄尴尬的说道：“那好，等一下你跟你外公见面了，替我们跟他问好。”显然，李雄对于自己的岳父是有一丢丢害怕的。苏晨默默的吃早餐，他听自己老妈说过，李妈妈曾经是大家闺秀，家里非常有钱的那种。当时李妈妈和李爸爸谈恋爱，他的家庭是很传统的家族，讲究门当户对，并不同意李妈妈和李爸爸在一起，因为李爸爸只是一个打拳的穷小子。然而李妈妈很喜欢李爸爸，不顾家里面的反对意见，非要跟爸爸在一起，后来跟家里闹得很不愉快。李妈妈的父亲，也就是李若冰的外公，气得厉害，曾经扬言要把李妈妈赶出家门，不认这个女儿了。关系一度非常糟糕，直到李若冰出生，两边关系才慢慢的缓和了一些。而李雄对于这个岳父则是很心虚，因为他当时不声不响的就拐着他女儿去领证了。苏晨没见过李若冰的外公，对他外公也了解很少，只知道是个很有钱的主。冰冰宝贝，待会爸爸开车带你去，好不好？李雄不想错过和女儿待在一起的一分一秒。李雄很热情满满，李若冰却是很嫌弃。他皱眉：“不需要，让小晨晨开车带我去就行了。”这话说完，李雄一脸受伤，他转而看向苏晨，那凶狠的眼神十分嫉妒。苏晨被他盯得头皮发麻，转而笑着说道：“李爸爸，冰冰姐之所以没让你开车带她去，是因为心疼你，不想你太过劳累了。那像我，纯粹就是给冰冰姐当司机，是做牛做马。”苏晨将自己说得很惨。果不其然，李雄听了，心里面顿时平衡了一些，女儿是心疼他的。快中午的时候，苏晨从自己老爸那里拿了家里面的车钥匙。苏晨家的车子是一辆20几万的大众，算不上差，但是也算不上有多好。虽然他家有条件可以买更好的车子，但是因为他老爸是大学教授，而且他为人很低调，就没有买那种豪车。苏晨刚将车子开出来，李若冰也换好衣服，从家里走出来，上了苏晨的车。李若冰坐上车后，苏晨自觉地给他系安全带，他微微起身，小心翼翼地给他系安全带，尽量让自己的眼睛不乱看。黑色的安全带勒着他的胸口，描绘出动人的曲线。因为靠近，幽香入鼻，苏晨滚动着喉结。李若冰此时也因为苏晨的靠近，小脸情不自禁的红了，想到了今天早上在他房间看到的那个画面，威武雄壮，这傻弟弟太色了。李若冰羞得闭上眼睛了。她这个小仙女，这下连眼睛想都不干净了。苏晨原本是想赶快给她系上安全带的，谁知道却突然发现她闭上眼睛了，一脸羞红的模样。苏晨顿时愣住了，冰冰姐怎么好端端的就闭上眼睛了，而且还一脸羞红？
她的唇如熟透了的樱桃果，泛着晶莹诱人的光泽，像是在邀请着男人去品尝采摘。苏晨的大脑一片空白，屏住呼吸，想到了一个可能：冰冰姐这是在让他吻她。是了，电视剧都这么演的，当女孩子在你面前闭上眼睛，尤其是在私人封闭的环境里，那就是想让你去吻她。苏晨的心脏在狂跳，眼神很挣扎。要吻吗？吻吧，冰冰姐都邀请了，他还怂什么？是男人就直接上。如此想着，苏晨心下一横，对着那娇艳欲滴、柔软香甜的唇瓣吻了上去。亲上了，真的好柔软，好甜。而突然被吻住的李若冰，她猛地睁开眼睛，那跟黑葡萄似的眼珠子圆溜溜地转动着，愣愣地看着苏晨。怎么就吻他了呀？喵喵喵。第68章，冰冰姐，你的口红真甜。苏晨吻了足足有1分钟左右，那叫一个心满意足。他还是看见了李若冰有些呼吸不畅，他这才不情不愿地分开，不然他能吻一辈子。两人的唇瓣分开后，原本头脑充血的苏晨，他立刻冷静了下来，为自己刚刚的行为感到一丝担心。他会不会太勇了点？他坐回驾驶位，目光瞟了一眼李若冰，发现他微微张着嘴唇，一脸羞红，那双美眸很迷茫，好像是正在发呆一样。他那娇艳欲滴的模样，像是被人狠狠地欺负蹂躏了。嗨嗨，可不就是被蹂躏了？苏晨顿时觉得罪孽深重，居然糟蹋自己的冰冰姐。当大脑冷静下来后，苏晨还是有些尴尬和不自在的。哪怕这个吻是李若冰暗示自己主动去吻的，他和冰冰姐还不是男女朋友关系，就这样亲亲抱抱了，这算什么事？他习惯性的摸摸鼻子，目光闪烁，让自己保持冷静的语气：冰冰姐，我要开车了。经过一段时间的发呆，刚刚被吻懵了的李若冰，他也是渐渐的找回了自己的理智。他也有些不好意思看向苏晨，狭小的空间内，两人还刚刚热吻过，那种暧昧的氛围让他情不自禁的害羞。李若冰小小的声音像是在控诉：小晨晨，你刚刚为什么吻我？原本就心虚的苏晨听到李若冰的这句话，他人整个懵了，下意识的反问：冰冰姐，不是你让我吻的吗？李若冰也是愣住，她微红着脸，一双湿漉漉的美眸又羞又怨地瞪着苏晨：我什么时候让你吻我了？苏晨硬着头皮解释：就是刚刚你闭上眼睛，难道不是让我吻你？他此刻心脏狂跳，危险降临。他也意识到了不对劲，好像刚刚是自己会错意了，也就是说他刚刚的行为其实是强吻了冰冰姐。怎么办？他后背冷飕飕的，这可是一个恶魔呀。李若冰此时也愣住了，他看着苏晨那英俊的脸庞，感觉自己整个人也晕乎乎的。这臭弟弟谎话连篇，明明就是他想吻自己，非找借口，真是不老实呢。李若冰皱眉，嗓音变冷，气场一下子就变得极其威严：你给我闭上眼睛。苏晨内心暗道糟糕，完了，他这是要打自己了。苏晨认命的闭上眼睛，但还是细心的提醒道：冰冰姐，别打帅气的脸庞。然后他闭着眼睛，等待他惩罚的到来。一个强吻换冰冰姐的一顿毒打，赚了还是亏了？苏晨紧张的闭眼中，视线一片黑暗，什么都看不见，他的感官变得十分敏感，能闻他迷人的香味，还有那微喘的呼吸声。香味越来越近了，呼吸喷散在他的脸上，他在靠近自己。冰冰姐会怎么惩罚他呢？想象中的毒打没有来临，反而是他的嘴唇忽然被一片柔软温热给碰上了，那香香甜甜的味道让他十分熟悉。苏晨整个人一愣，原本提心吊胆的他，此刻缓缓睁开眼睛，就见到李若冰那张漂亮的小脸近在咫尺，能看见她纤长的睫毛像是蝴蝶一样上下扇动。她正吻着自己。见着苏晨睁开眼，李若冰就分开了这个吻，她眼神飘渺闪烁。苏晨呆呆地问：冰冰姐，你这是什么意思？李若冰像是恼羞成怒了，她恶狠狠地说道：你刚刚强吻我，我不吻回去，那我岂不是很亏？她此刻张牙舞爪，像是一只炸了毛的小猫咪。苏晨，这个借口好有道理，让人无法反驳。见着他害羞恼怒的模样，苏晨内心无比甜蜜。他勾着冷薄的唇，嘴角挂着一抹自己都不曾注意到的宠溺笑容。冰冰姐太可爱了。苏晨启动车子，提醒道：冰冰姐，我要开车了。车子冲了出去。别看苏晨年轻，他可是个技术成熟的老司机。半个小时后，苏晨开着车子停在了一家高档餐厅的门口。餐厅门口的停了不少车子，无一例外都是豪车，像是什么奔驰宝马，甚至还停了一辆上千万的炫酷跑车。苏晨这辆大众牌子20几万的高档黑色轿车就显得有些不够看了。冰冰姐，你去吧，我在车里面等你。停好车后，苏晨并没有要跟李若冰一起去的意思，他和他外公也不熟悉。李若冰看了看镜子里自己，发现自己的口红此刻颜色有点浅了，他从小包包里拿出口红涂了涂。苏晨就在旁边看着，他舔了舔自己的嘴唇，他忍不住说道：冰冰姐，你这个口红真甜。李若冰，他收起口红，瞪了一眼苏晨，警告道：乖乖在车里等着，
要是我待会回来见不到你，有你好看的。他总觉得这傻弟弟是不是觉醒了什么奇怪的属性，现在居然会调戏他了。明明1-2天前他还那么怕自己，见到自己就害怕自己会把他吃掉一样，这才2天过去，他都敢强吻他，还会调戏他了。要是再过几天，他是不是就敢把他压在床上，对他做什么奇奇怪怪的事了？冰冰姐，你怎么又脸红了？苏晨奇怪地看向李若冰，他也没调戏他啊。李若冰被苏晨盯着，他莫名的心虚，眼神很慌乱。热的，他气呼呼地下车了。苏晨看着他的背影，脸上的笑容就没有停止过。他好可爱啊！李若冰走进餐厅后，苏晨拿出手机刷了刷抖音，果不其然，他很快就刷到了昨晚上他在奶茶店门口抱着李若冰离开的画面。才1个晚上，这个视频的播放量就1000万多万了。他看了看评论，哇哇，苏晨小哥哥又在撒狗粮了，好甜啊！原来看别人撒狗粮也能这么甜啊！兄弟们，我磕 CP 上瘾了，甜死我算了。今天我室友问我，说我尿怎么那么甜，我反手给他看这个视频，你看这个视频，你的尿也甜。苏晨小哥哥有没有抖音账号啊？快点来抖音发视频吧，好想看你和你女朋友的甜蜜日常，一天不吃狗粮我就饿得慌。苏晨小哥哥自己辟谣了，他的女朋友不是那个大明星李若冰，你们那些无良小编不要乱写了。对对，我们苏晨小哥哥和李若冰没有半点关系，你们有些粉丝不要乱意淫了。苏晨慢慢的给这个视频点了个赞，然后退出抖音。他有些疑惑，原来成为网红这么简单的。还有他很奇怪，这些网友是不是有自虐心理？明明大多数都是单身狗，非要看别人情侣撒狗粮，而且还吃得很开心。现在的人真是越来越奇奇怪怪了。苏晨登录微博，像是完成任务一般，照常发了一条微博：黑粉头子演员李若冰，景浩你这个花瓶，你什么时候滚出娱乐圈？景浩，他的微博刚发出去半分钟左右，就有人在底下评论了：操，你这个黑粉头子，真的是每天都要黑我们冰冰，你这个黑粉头子别嚣张，我们以后会弄死你的。我们姐姐演技明明那么好，你这个黑粉头子是不是眼睛瞎啊？眼睛不要可以捐给有需要的人好吧？苏晨看了看评论，他没什么情绪变化。从当上黑粉的那一刻，他已经被骂习惯了。苏晨想了想，他又切换了一个微博账号，账号名称 S， 粉丝数5000万。苏晨发了一个微博 S， 景浩预告一下，过几天会有新剧本出现。景浩，这一条微博刚发出去几秒钟，底下就有人评论了，而且评论的还都是那些官方大 V， 而且还有不少明星艺人也评论了。企鹅影业，大神，看看我这只可怜无助的小企鹅，这次务必和我们合作呀。橙子电视台，啊呀，大神又有新剧本了，大神看看我这边，求合作。导演张小谋，大佬，给小张一次机会吧，小张这辈子的梦想就是能将您的剧本拍出来。磕头磕头。导演冯大刚，大佬，这边务必看看我和奥斯卡最佳导演奖就差您的一个剧本。演员迪丽冷巴，我这辈子的最大的梦想就是想成为 S 女郎。偶像坤坤，大佬，看看这边，我不会演戏，但是我会唱跳 rap， 还会打篮球。喜剧演员小岳，大家快出来看，神降临人间了！几乎是娱乐圈内所有的资本，还有明星艺人都纷纷评论转发了这条微博，盛况空前。景浩编剧之神要出新剧本了！景浩，这条消息直接空降热搜，让整个娱乐圈发生了大地震。而苏晨发了微博后，表情非常平静，似乎是习以为常了，直接是切换了账号。他打开王者农药，准备去教训那些小学生。另一边，戴着口罩、气质清冷的李若冰走进餐厅。他看着这家餐厅的装饰，很清新时尚的风格，来这里用餐的也大多数年轻男女。外公他老人家怎么会约他在这种地方见面？李若冰疑惑地走进包厢。第69章，介绍一下，这是我男朋友。李若冰推开包厢的门，当看到包厢里坐着那个男人时，他瞬间就紧皱着眉头。而包厢里穿着昂贵西装、脸色虚白的王成见到李若冰来了，他立刻站起来，露出兴奋的笑容。冰冰，你来了。王成递过来一捧花，冰冰，这是我让人从国外运过来的，你看喜不喜欢？李若冰站着没动，只是皱着秀眉，一脸高冷。李若冰冷冷的开口：你怎么在这？我外公呢？他的嗓音很冷，是那种从骨子里散发出的冷漠，拒人千里，非常不近人情。王成笑了笑：冰冰，沈老说让我们先吃着，他等一下就来了。李若冰没再看王成，他大概是猜出来了，外公这是给他安排了乡亲。他拿出手机打了一个电话：外公，你这是做什么？那边传来一个老人的声音，他的声音听起来有点心虚。嗨嗨，那个冰冰宝贝，外公今天来不了，正好小王说想见你，我就让他来了。你们两个都是年轻人，就一起吃饭聊聊天。李若冰心情很糟糕，他直言不讳地说道：外公，我说了多少次我不接受乡亲，你下次再这样我就不理你了。
老人被李若冰的话气到了，他也说道：“冰冰宝贝，你年纪也老大不小了，是时候考虑终身大事了。你爸爸妈妈不着急，我这个外公着急的呀。”接着，像是怕自己说话太重了，老人语气缓和了一些：“冰冰宝贝，你要是不喜欢王成，我可以给你介绍其他的，咱们华夏的青年才俊，随便你挑。”李若冰根本不领情：“不需要，我有男朋友了。”电话那边，老人愣住了，随后大声地说道：“什么？你有男朋友？是谁？什么时候有的？家里是做什么的？”他气呼呼地说道：“冰冰宝贝，我说过了，你要谈男朋友，必须得过我这一关，我不能再让你跟你妈妈一样重蹈覆辙。”面对老人的责问，李若冰显得很冷酷，丝毫不妥协：“外公，你再这样说我爸爸妈妈，我就不认你这个外公了。你是不是又想两家老死不相往来了？”老人沉默了，随后他有些委屈地说道：“冰冰宝贝，外公这都是为你好，你别这么冷漠啊。反正我有男朋友了，你就不要操心我的事。你有空的话，赶紧让你孙女去找个男朋友。”李若冰说完，也不管老人在说什么，直接挂了电话，非常果断坚决，一如他强势清冷的作风。他收起手机，看了一眼面前的男人，态度很是冷漠：“王先生，我就不吃了，你自己吃吧。”面对苏晨之外的男人，李若冰的耐心一向很少。王成此时也很猛，李若冰和沈老的电话他也全部听到了。李若冰什么时候有男朋友了？他怎么不知道？被李若冰这么三番五次的冷漠对待，王成心里是非常不爽的，从来都是女生跪舔他。但是看着李若冰那漂亮的脸蛋，想到她的背景，王成可以尽量忽视自己的不满。王成露出微笑：“冰冰就是朋友之间吃一顿饭而已。”李若冰冷若冰霜：“抱歉，我男朋友不喜欢我跟别的男生一起吃饭。”王成脸色变了变，他根本不相信李若冰有男朋友这件事。王成说道：“冰冰，我是真的很喜欢你，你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李若冰皱着眉，他说话也是很直白，从不给对方有幻想的空间。“王先生，你刚刚是聋了？我说我有男朋友了，你怎么听不懂？”王成脸色一阵变化，异常难看：“冰冰，你肯定是骗我的，这只是你拒绝我的理由。”看着王成那死缠烂打的模样，李若冰实在是有些烦，真想一巴掌拍死他。李若冰拿出手机打了一个电话，让苏晨进来。王成脸色难看：“冰冰，你这是在跟谁打电话？”李若冰冷声道：“男朋友。”正好让他死心，不然被这傻逼缠着，他真的很烦。他怕自己不小心就弄出个命案来。苏晨挂了电话，看着正在对局中的游戏，只好挂机了。没办法，游戏好玩归好玩，但是游戏没有冰冰解香，没有冰冰解软。苏晨走进餐厅，按照李若冰的说的包厢号，来到餐厅最豪华的一间包厢。他敲门，门很快被打开，然后苏晨就听到里面传来一道不可置信的声音：“怎么是你？”苏晨也见到了里面的男人，他一脸惊讶：“肾虚公子，你怎么在这？”王成的脸色变得更难看了，显然是被苏晨的这个称呼刺到了痛处。“冰冰，你说的男朋友不会是这小子吧？”王成狠狠地盯着苏晨，那狠毒的目光像是恨不得要把苏晨给千刀万剐一般。“男朋友？”苏晨也愣住了，这是什么情况？正疑惑时，李若冰走到苏晨身边，大大方方牵他的手，对王成说道：“王先生，介绍一下，这是我男朋友苏晨。”苏晨，他怎么就升级成男朋友了？不对，是降级，明明是老公。王成很难接受这个结果，他盯着苏晨：“冰冰，这穷小子他有什么好的？他哪里比得过我？”李若冰笑了，看着王成像是看傻子一样，他毫不客气地说道：“他比你高，比你帅，比你年轻，而且他甚好。”王成一顿暴击：“不，我不相信，我调查过了，他是你的邻居弟弟，你们不可能是男女朋友。”“我知道了，是不是你为了让我断了这个念头，故意找这穷小子来假扮男朋友的？肯定是这样的，电视上都是这么演的。冰冰，别玩这种无聊的套路了，这肯定不是你的男朋友。”王成觉得自己说对了真相，心里面松了一口气，不是真的就好。而李若冰听了他的话，却是一脸奇怪：“我说了，这就是我男朋友，有什么好假扮的？”说着，李若冰踮起脚尖，当着王成的面就这么大大方方的吻了苏晨。王成再次暴击，他瞪大眼睛，不敢相信的看着眼前的一幕，那个冰清玉洁、神圣不可侵犯的冰冰女神，她居然主动吻了别的男人。啊呀，他好嫉妒啊！第70章，冰冰姐要给苏晨送超跑。王成此时无比嫉妒和愤怒，都接吻了，这当然不是演戏。这个穷小子居然真的是李若冰的男朋友。李若冰这样的高冷女神让人征服欲十足，那个男人不想一清方泽，他就是连荧幕初吻都还在，是无数男人幻想的对象。王成很是憋屈，这还是他第一次追女孩子失败。冰冰，为什么要选择这样一个穷小子？他除了又高又帅，他还有什么优点？
这个苏晨只是一个穷小子，而且还是个大学没毕业的学生，他怎么和自己比？这个社会，这些女孩子不应该都是认钱的？他之前玩过不少大学生，有的也有男朋友，但他就花了100万，那女生就乖乖的跟他了，撵都撵不走。他一直坚信，这个社会有钱才是王道，只要你有钱，就算你再丑，在那些女生眼中，你都会比吴彦祖帅。面对王成的疑问，李若冰冷漠的回答，直言不讳，我就喜欢他帅，怎么了？王成没有想到李若冰这种女神居然也是个颜狗，可恶啊！为什么同样是男生，这个苏晨就能长那么帅？苏晨，我劝你最好跟冰冰分手，你跟她不合适，她这样的女神怎么能跟你这种穷小子在一起？你能给她什么？你要是喜欢她，现在就应该放手，不要耽误她。王成换了一个策略，他准备让苏晨知难而退。苏晨却只是看了他一眼，然后一脸疑问，有病吧你？王成想了想，苏晨又十分严肃地警告道，王成是吧？你现在也知道了，冰冰姐是我的女朋友，我希望你下次不要再缠着她了，否则后果自负。苏晨警告完，便带着李若冰走了出去。他此刻心情是激动的，冰冰姐居然在外人面前说她是自己的男朋友，这是不是意味着她真的是她男朋友了？操！特么的一个穷学生，居然也敢跟我抢女人！王成何时受过这种憋屈？他那张虚白的脸，此时一阵黑一阵白，难看极了。他握紧拳头，想要一拳头捶在墙壁上，以此发泄心中的怒火。只是他刚举起手，看着那坚硬冰冷的墙壁，这要是砸下去，肯定很疼。还没捶下去，他就怂了，尴尬的收手。李若冰跟这个苏晨谈恋爱，肯定只是一时兴起，就是玩玩而已。这两个人不会长久的，毕竟两人身份差太多了。一个还没毕业的穷学生，他要怎么养李若冰这种大明星？哪怕只是一个普通的香奈儿包包，苏晨他有钱买吗？爱情这种东西，终究是会被现实打败的。王成也追了出去。王成追到餐厅门口的停车场，就见到苏晨正打开一辆黑色轿车的车门。他看了眼车子的牌子，顿时露出不屑一顾的神情。果然是穷小子，一辆大众20几万的破铜烂铁，他也好意思开出来？他就让李若冰这种女神坐他这个20几万的烂车。王成得意地走过来，他从口袋里拿起出自己的车钥匙，故意在苏晨面前显摆着。苏晨，你认不认识这是什么车钥匙？苏晨看了一眼，觉得无趣，不就是一辆兰博基尼的钥匙，有什么稀奇的吗？王成，我特么裂开！你一个开20几万大众的穷小子，你怎么敢用这种毫不在乎的语气说出这种话的？好像一辆兰博基尼跑车在他面前根本不算什么。这个穷小子屁钱没有，倒是挺能装的。滴滴，王成非常炫耀装逼的按了一下车钥匙，旁边一辆黑色的炫酷跑车，车灯瞬间亮起，剪刀门自动打开，倒是挺炫酷的。有出入的客人见到这一幕，都不由得停下脚步，近距离欣赏这辆跑车。我靠，兰博基尼第6元素，2000多万的跑车，好他妈帅啊！兰博基尼第6元素，听说全世界只生产20辆，没有想到今天居然能亲眼看见。咦，这个男人不是那个很有名的富二代王公子吗？原来是王公子，那个地产大亨的儿子。王公子，我们能跟这辆跑车合一下影吗？路人们很激动，尤其是那些女生，眼睛都在冒光，恨不得贴着跑车。若是平时，王成是不会让这些人拍照的，但是此时此刻，他有心在苏晨面前炫耀。王成微微一笑，很大方地说道，当然可以。路人的吹捧让王成的虚荣心得到了极大的满足。长得帅又怎么样？只要有钱，颜值这种东西连狗屁都不是。看看那些女生一脸恨不得跟自己上床的表情，苏晨对此无感。他看向李若冰，为他打开副驾驶座的车门。冰冰姐，我们走吧。这时王成也按了一下兰博基尼的喇叭。冰冰，你要去哪？上我的兰博基尼，我带你去。他那个破大众坐上去肯定很不舒服。王成十分自信，那个女生不喜欢这种炫酷的豪华跑车。路人们也注意到了苏晨。哇塞，好帅气的小哥哥啊！咦，这不是那个抖音上很火的苏晨吗？哇，他本人真的比镜头里帅。那个戴口罩的女生是苏晨的女朋友吧？看她的身材和那个大明星李若冰真的好像，怪不得那么多人误会。现在的情况是，王公子是要跟苏晨争这个女生。哇，有好戏看了。一个是颜值很高的小哥哥，一个是超级有钱的富二代，这个女生会怎么选择呢？她是会上豪华跑车，还是会上那辆普通大众？哇，这个好难选啊！一边是帅气小哥哥，一边是有钱的公子哥，好为难啊！就不能同时拥有吗？你在想屁吃？来来，大家来猜猜，这个女生会上谁的车？我猜她会上苏晨的车，毕竟抖音视频里两个人那么恩爱，金钱这种东西无法跟真爱相提并论。对啊，我也觉得，金钱无法赢得爱情。这两个小伙子，你们两个应该还没大学毕业吧？你怎么知道？哈哈，
只有学生才会说出这种话，什么狗屁爱情，爱情在金钱面前不值一提。我当初谈的女朋友发誓要一辈子跟我在一起，可是大学刚毕业2个月，她就坐上了自己老板的奔驰车，怪不得你染了绿头发，非常同情。我也觉得这个女生会上王公子的跑车，这可是兰博基尼第6元素，2000多万的跑车，好像整个华夏也没几辆。还有这个王公子是出了名的富二代，特别有钱的那种。他之前看女网红直播，随便打赏就是上百万。哎，就算这个女生上豪华跑车，那也没什么好说的，毕竟现在这个社会就只看钱，有钱才是王道。看来苏晨和他女朋友的甜蜜狗粮，在今天之后就要结束了，不能一起磕 CP 了。听着路人的声音，王成显得更加自信得意了。这个苏晨，一个穷学生，拿什么跟他比？就在王成得意时，李若冰转身上了大众的副驾驶，他的动作很流畅，丝毫不拖泥带水，对那辆兰博基尼跑车没有一点留恋。王成脸上得意的笑容在这一刻僵住。苏晨对着王成露出微笑，轻飘飘的讽刺道：“有跑车了不起啊，可惜女神最后还是上了我这辆垃圾大众，气不气？”王成，他脸上维持的假笑快要绷不住了。他的2000万豪华跑车居然比不过一辆破大众，他怎么可能不气？特么的都要气死了！操！星号，苏晨开着大众离开，留下裂开的王成以及目瞪口呆的路人。哇！真爱党的胜利，金钱现实党的溃败。妈妈，我又相信爱情了。苏晨小哥哥真的好帅气啊！他刚刚的笑容虽然是嘲讽人的，但是好迷人，好甜啊！这就是真爱啊！这对 CP 锁死了。苏晨和他女朋友的爱情真的好甜啊！他女朋友好好，刚刚连豪华跑车看都不看一眼，就选择上了苏晨的普通大众，他肯定爱苏晨爱到了骨髓，这是什么神仙情侣？咦，我明明打算来餐厅吃饭的，这还没进餐厅，我怎么感觉饱了？同感，我也饱了，狗粮太撑了。有人拍视频没有？拍了，拍了记得上传抖音，分享给广大网友，要让这个浮躁的社会知道，这个世界还是有真爱存在的。苏晨小哥哥，谢谢你，让我又相信爱情了。不过王公子好惨，阅女无数的他，这次居然成了打脸背景板，哈哈，活该！老子看他早就不爽了，仗着有几个臭钱就特别爱显摆，私生活又混乱，真当所有女人都能被他搞定。听着这些讨论声，王成觉得自己脸都丢光了。他刚刚是真特么贱，白白给人当成背景板了。不过刚刚苏晨的话真特么杀人诛心，好特么不甘心。王成也上了自己的跑车，朝着苏晨离开的方向加快速度追了出去。星号，另一边，苏晨开着车，尽管目视前方，但他还是时不时的偷偷看一眼旁边的李若冰。他此刻十分满足，他的心像是被棉花糖包裹着，特别温暖，特别甜蜜。虽然他知道刚刚冰冰姐100%会选择上他的车，但是当他真的毫不犹豫上自己的车后，他还是感到无比开心。李若冰此时一脸冷淡，他明明是看着窗外，但是他的注意力全放在苏晨身上。也不知道傻弟弟有没有把刚刚王成的那些话放在心上。傻弟弟从小就心思敏感，他会不会被王成的话伤到？会不会因为这件事又变得自卑起来？操他妈的！他刚刚就应该一巴掌扇过去，让那个傻逼说不了话。还有刚刚王成炫耀自己跑车时，傻弟弟虽然是一脸满不在乎的样子，但他应该是装出来的吧？毕竟没有那个男孩子能拒绝这种炫酷帅气的跑车。他是不是也很喜欢跑车？傻弟弟应该是喜欢的。他这个年纪的男生最大的梦想应该就是拥有一辆属于自己的跑车。别人都有，傻弟弟不能没有。他也快大学毕业了，是时候奖励他一台车子了。安静之中，李若冰忽然开口，在导航上标出新的地点。小晨晨，先别回家，我们去这里。苏晨看了眼地图，发现是李若冰标的地点是比较有名的豪华汽车城。冰冰姐去汽车城干嘛？虽是奇怪，苏晨还是将车子朝目的开过去了。半个小时后，车子在汽车城门口停下，苏晨跟李若冰走进大厅，最显眼的地方摆放的全都是各个品牌的豪华超跑。小晨晨，你的生日快到了，姐姐准备提前送你一件生日礼物，这里面的跑车随便你挑。刚进汽车展厅，李若冰就特别豪气地说道。苏晨，距离他的生日其实还有大半年，这个提前的生日礼物会不会太提前了？追过来的王成，他刚走进展厅，听到李若冰的这句话，他差点没吐出血来。妈的，随便挑，这些豪华跑车最低的都要1000万，说送就送。他的跑车还是他求了他老爸大半年，软磨硬泡之下才给他买的。可是眼前李若冰却这样大方的就要给苏晨送超跑，这简直是暴击。想到自己在餐厅说的那些话，王成就觉得自己巨脑残。他一开始就错了，并且错得离谱。苏晨是个穷小子不假，但李若冰不是穷啊，他现在是大明星，而且他外公还是华夏首富。
她是顶级的白富美，论身份背景，她跟李若冰比都不是一个级别的。苏晨穷无所谓的，李若冰她有钱就行，她可以包养苏晨。这么一想，王成看着苏晨更特么嫉妒了。苏晨这小子到底是走了什么狗屎运，居然能被李若冰这种有颜又有钱的白富美包养？靠！果真长得帅就可以为所欲为吗？这个看脸的世界真特么该死！苏晨准备开口拒绝李若冰，他是咸鱼的性格，对这类跑车并不感兴趣。这些跑车对他的吸引力还没有游戏内的虚拟跑车香，因为开跑车需要出门，他向来不怎么喜欢出门的。而且让冰冰姐为他花这么多钱，这成了什么？这不成了他在吃软饭？虽然他已经吃过了。就在这时，滴滴，系统检测到宿主今日还未打卡，宿主可以将此次打卡转换为一次随机任务。听到脑海中的电子合成音，苏晨愣了一下。哦，差点忘了，他现在是有系统的男人。系统，宿主是否将日常打卡转换为随机任务？随机任务？那个，我想问一下，打卡获得的奖励跟随机任务的奖励相比，那个要丰厚一点？系统，经过系统算法检测，宿主今日打卡获得的奖励99%的概率会是谢谢惠顾。打卡随机奖励还有谢谢惠顾这种说法？是的。能不能先说明随机任务是什么？他要看看这个任务坑不坑，如果任务太坑了，他宁愿打卡获得谢谢惠顾。随机任务，接受冰冰女神的跑车赠送。任务奖励，获得跑车所属公司30%的股份。苏晨发现了一个盲点，这是不是有 bug？ 如果我能让冰冰姐送我法拉利，又送我兰博基尼，那我是不是能同时获得这两家公司的股份？系统，这不是 bug。如果宿主有能力让冰冰女神同时赠送你好几个品牌的超跑，那么你将同时获得相应超跑公司的股份。听完系统的解释，苏晨也觉得自己的问题有点脑残。这种上千万的超跑，冰冰姐能送他一辆就已经很大方，很不可思议了，怎么可能送很多辆？在想屁吃呢？系统，宿主是否愿意接受这个随机任务？愿意。苏晨选择接受这个任务，他没有理由拒绝啊。豪华超跑公司的股份，而且还是30%，怎么说也能值个好10几亿美刀吧？这是躺着赚钱啊！虽然这会让冰冰姐破费一笔，但是他们两人都结婚了，以后就是一家人了。他花出去的钱，自己马上就能100倍的赚回来。夫妻俩稳赚不赔，好吧？反正等以后他多给他一点零花钱就行。第71章，软饭硬吃。在接受系统的任务后，原本想要拒绝的苏晨立刻改口了：冰冰姐，那我先随便看看有没有喜欢的。这是一家大型豪华展厅，基本上所有的豪华超跑这里都有车子展示，什么法拉利、兰博基尼、保时捷、科尼塞格等等豪华品牌的超跑这里都有出售，摆在显眼处的，价格都不便宜，1000万起步。他到底要挑哪个牌子的呢？这得认真思考一下，毕竟他不是单纯的买车，最终目的是获得该品牌的股份。法拉利、兰博基尼、帕加尼，他随便上网搜索了一下，发现不得了，这些公司的市值最低都在100亿美金左右。如果获得30%的股份，那他的财富又可以往上提升一个台阶了。等等，苏晨忽然想到了什么，这里面有些超跑品牌其实都是大众集团旗下的，那是不是意味着他买了大众旗下的品牌，就可以获得大众集团30%的股份？如果能获得大众集团的30%的股份，那可不得了，成为世界首富都不是奢望。系统说明，本平行世界内各大汽车巨头旗下的超跑品牌，各巨头只是该品牌的最大控股公司，该超跑品牌拥有独立的股票，各算各的。他就知道自己想多了，不过也没事，就算只是拥有某一个超跑品牌的30%股份，那也是很赚了，毕竟是相当于白捡。你上大街上走一天都不一定能捡到100块钱。苏晨最终看中了一辆黑色的法拉利超跑，当然他看中的不是这辆超跑，而是这辆超跑背后的法拉利公司。他刚刚查了查，法拉利这个公司它的市值大概在400亿美元，30%的股份大概就是120亿美金左右，再换算成软妹币就是720亿。这钱就跟大风刮来的一样，还是那种超级龙卷风。这辆还不错。苏晨装出一副认真挑选的模样，他指向一辆黑色超跑，价格在1000万左右。导购员小姐姐此刻十分激动，她经常刷抖音，也认出了苏晨正是最近很火的网红。苏先生，您确定要买这法拉利辆超跑吗？导购员此时看着苏晨，他的眼睛在冒桃花。他本人真的好帅啊，而且他好有钱啊，看着那么年轻，居然能买得起1000万的豪华跑车，他变得更加帅气了。这时苏晨对李若冰招手，换他过来。冰冰姐，我选好了，就这辆。李若冰走了过来，打量了下这辆超跑，戴着口罩的他，那双清冷的美眸显得十分平静。他没有任何犹豫，既然你喜欢，那就这辆了。他拿出一张暗金色的银行卡，递给导购员，刷这张卡。导购员愣住了，这是什么展开？
怎么是苏晨的女朋友主动付款？一般来买这种超跑的都是男生带着女生来挑选，都是男生在付款，很少有女生付款的。当然也有，但是那些付款的女生都是些上了年纪的富婆，是给自己包养的小白脸付款。可是眼前这个女生虽然戴着口罩，但是依旧能看出她非常年轻。苏晨小哥哥是被包养了？很有可能，毕竟苏晨小哥哥长那么帅气，被富婆包养也很正常。只是包养他的富婆看着好年轻，而且那口罩下的脸肯定也是倾国倾城，这是一个顶级白富美啊！苏晨小哥哥也太有福气了吧！见着李若冰真的要给苏晨付款买跑车，而且还是那种眼睛都不眨一下，一旁的王成瞪大眼睛，嫉妒的要死。冰冰，你千万不上当，这个苏晨他跟你在一起，肯定是看上了你的钱，你不要傻傻的给他花那么多钱。王成忍不住出声提醒。李若冰很是厌烦的看着他，冷声说道：我给我男朋友花钱买礼物，关你什么事？王成愤怒的说道：冰冰，就算你们是男女朋友，他也不值得你花这么钱啊！你不要被他欺骗了。李若冰冷漠的说道：我就喜欢给他花钱。王成被对得哑口无言。妈的，确实不关他的事，可他就是嫉妒啊！这个苏晨好手段，居然能让李若冰心甘情愿的为他花这么多钱，这软饭吃的也太香了。苏晨，你还要不要脸了？你一个大男人，有手有脚的，居然这样吃软饭，你还有没有男人的尊严了？王成忍不住出声怒骂，嫉妒让他丧失理智，这换在谁身上，谁也不能接受啊！自己的心目中的女神非但没有嫌弃对方是穷小子，反而还要给穷小子买豪华跑车，还要包养他，这谁心里能平衡？王成本以为自己说出这些话后，苏晨身为一个男人，他会对自己的行为感到羞愧，谁知道苏晨却对他露出微笑，理所当然的说道：吃软饭有什么不好的？这软饭那么香，那么软，你想吃都没有机会。苏晨明明是微笑着，可是他的语气却是一副很欠的模样，气得王成牙痒痒。他没说错，如果可以不用努力就能轻易获得财富，而且还能拥有这么漂亮的女神老婆，谁会不愿意？这特么的爽死了好吧？苏晨越爽，王成就越气，是他败了，败得非常彻底。这位小姐，请输入您的银行卡密码。导购员小姐姐拿着机器，颤颤巍巍地对李若冰说。这个女生的气场太强大了，简直是那种霸道女总裁的气势，碾压一切。她在抖音的视频里被苏晨抱在怀里时，明明像是一只小猫咪一样乖巧。看来她的温柔和乖巧只属于苏晨小哥哥，这是什么神仙爱情啊？李若冰输入密码，直接付了款，非常果断干脆，瞬间花出去1000多万，她连眼睛都不眨一下，可见她的富有程度。展厅有不少人在围观，看着这一幕，纷纷对苏晨露出羡慕的表情。好他妈羡慕啊！他们也好想有一个长得好看、身材超好、又有钱给自己买超跑的富婆女朋友。见着李若冰付了钱，苏晨不由得陷入了沉默。他会不会太豪气了点？这可是1000万软妹币，他连眼睛都不眨一下。这些年，这个小妮子，她到底赚了多少钱？要不让她再送一辆？他看到在不起眼的位置摆放着一辆 M760 Lex Drive， 这是宝马的最新款超跑，售价在200多万，和周围这些上千万的超跑相比，它是那样的廉价。但是苏晨却盯上了他。虽然这辆超跑不值钱，但是他背后的宝马公司值钱，市值比法拉利公司还要高。如果能让李若冰也赠送他一辆宝马的超跑，那他就能拥有宝马公司的股份，又是一笔巨额财富，稳赚不赔的好吧？只是冰冰姐已经送他一辆法拉利超跑了，他要是再开口要宝马的超跑，会不会显得自己太贪得无厌了？冰冰姐会同意吗？试一试。苏晨心中也没谱。在众人羡慕的眼神中，苏晨看向李若冰，指着那辆200多万的超跑，有些腼腆的说道：冰冰姐，这辆跑车我也挺喜欢的，我能不能再要一辆？听到苏晨的这一句话，众人看傻眼了，再也不能保持心中的平静。展厅内爆发一阵议论声。卧槽，这个苏晨也太厚颜无耻了吧，是有点过分了。他女朋友都已经送他一辆法拉利超跑了，他居然还不满足，还想再要一辆宝马超跑。软饭也不是这样吃的啊，这也太没有自知之明了。人不能太贪心啊，我要是能拥有这辆法拉利超跑，我他妈做梦都能笑醒了。可是这个苏晨居然还不知足。对啊，他是有点过分了，这摆明了是看自己女朋友有钱，想从他身上多薅点羊毛。他这样贪心，小心他女朋友翻脸，直接跟他分手，连刚刚送出去的法拉利跑车都收回来，偷鸡不成蚀把米。他女朋友应该不会答应吧？就算这个苏晨长得再帅，这种白富美也不可能白白的当冤大头吧？肯定不会答应啊！再有钱也不能这样花吧？听着众人的议论，苏晨自己也有些尴尬了。他的要求好像是有那么一点过分了。他摸摸鼻子说道：冰冰姐，我也就是随便说说的，这辆跑车不要也行。为什么不要？既然你喜欢，那就一起买了。李若冰看了一眼苏晨，
虽然有些奇怪，但这还是傻弟弟主动开口要，他自然不会拒绝。随后，他对正准备将银行卡归还给他的导购员小姐姐说：“那辆车我也买了，继续用这张卡付款。”他的嗓音清冷悦耳，有一种高雅圣洁的韵味，宛如神女一般。不对，她就是真正的女神，是仙子下凡啊！卧槽，真的买了？这是什么神仙女朋友啊？众人看傻了，这种仙子下凡，为什么拯救的不是自己？好他妈羡慕啊！这个苏晨上辈子是不是拯救了银河系啊？怎么会有这样完美的女朋友？有钱有颜有身材，而且还这么宠苏晨，这种软饭谁他妈不想吃啊？这他妈是软饭硬吃啊！第72章，冰冰姐，以后由她来赚钱养家。见李若冰豪气的付了款，苏晨自己也是愣住了，这小妮子这么富啊？他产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要不他再要一辆？算了，如果真的这样做了，那他是真的太厚颜无耻了。就是可惜这里没有特斯拉和大众的直系跑车，否则他可以直接成为世界首富了。购车成功后，苏晨对那导购员小姐姐说道：“这2辆车，你们上好牌后，麻烦送到这个地址。”苏晨和对方交换了联系方式，并且将地址以短信的方式发过去了。他不能直接把跑车开回家，一是没有牌照，二是就这么开跑车回去，很难跟家里人交代。说是冰冰姐送给他的，他老爸老妈应该会爆炸的，毕竟这跑车也太贵重了。冰冰姐，我们走吧。签好一切手续后，苏晨跟李若冰离开了展厅。看着2人离开的背影，吃瓜群众们依旧没有反应过来。王成此时也是恶狠狠盯着苏晨的背影，非常之嫉妒。坐回大众车子内，苏晨忍不住说道：“冰冰姐，我就这样接受你的礼物，这真的好吗？”他难道就一点都不在意自己这样吃他软饭？在车里，李若冰已经摘了口罩，露出那张绝美的面孔。听到苏晨的话，他皱了皱冷艳的眉，有什么不好的？难道你不喜欢我给你送礼物？他此时高贵冷艳，气场超绝，活脱脱一个霸道女总裁。苏晨知道他误会了，笑着解释道：“冰冰姐，我很喜欢你的礼物。”他这么解释，李若冰的表情这才柔和一些。苏晨又问：“冰冰姐，你这些年到底赚了多少钱？”他实在是太好奇了。面对苏晨的询问，李若冰倒也没有藏着掖着，他认真的想了想，语气平静的说道：“我这些年赚的钱，零零总总加起来应该有10几个亿吧，也不是很多。”苏晨，这是什么神仙富婆啊？10几个亿，一个女生能靠自己赚这么多钱，这不少了。要知道，她的启动资金就是那张5000万的彩票。正常人中彩票虽然也会拿去做投资，但是像她能赚这么多的还真是少见。这是商业奇才啊！这种有颜又有身材的富婆，怎么就成为自己老婆了？太幸运了。当然了，她的钱和自己比还是有点不够看。不过自己毕竟是有系统的挂逼，而且还是个文超公。见苏晨不说话，李若冰以为他是被自己的财富吓到了，他皱着眉，他是不是不应该跟傻弟弟说实话的？毕竟身为男孩子都有自己的尊严，如果另一半的财富比男方多太多了，男方是会感到压力的，可能会自卑。正当李若冰为难纠结时，却借着苏晨笑了，他目光炙热地看着他，说道：“冰冰姐，你可真是一个富婆，我能不能抱抱你的大腿？”见着苏晨笑得那么开心，显然他并没有因此自卑，李若冰这才松了一口气。他看向苏晨，刚想说什么，可是因为他的视线太过炙热了，让他不禁红了脸。抱他的美腿，这都是些什么虎狼之词啊？现在大白天的，还是在车里面，傻弟弟居然要抱他的美腿，会不会太过分了点？小晨晨，你真是个小色狼！李若冰红着脸，极其埋怨地瞪了苏晨一眼。苏晨傻了，他怎么就成小色狼了？就在苏晨懵逼时，车内传出李若冰细细的声音，那一种极其扭扭捏捏的语气：“你要是实在想，也不是不可以，但是得等晚上回家。”苏晨一脸疑惑，茫然地看着李若冰：“冰冰姐，你在说什么呀？什么晚上回家才可以？”看着一脸茫然单纯的苏晨，李若冰自己愣住了。是他想多了，傻弟弟根本不是这个意思。他说的抱大腿，只是那种求带飞的意思。啊呀，小仙女，你现在怎么连思想也不干净了？李若冰原本就粉红的小脸，这会儿意识到是自己想歪了后，她羞愧难当，那张漂亮的脸快速爬上一抹红晕，是那样的美艳动人。苏晨看傻了，见着苏晨盯着自己看，李若冰更是心虚，他恼怒地说道：“看什么看？快点开你的车！傻弟弟不会识破了吧？他会不会觉得自己是个奇怪的邻家姐姐？他会不会觉得自己很色？他明明是一个漂亮清纯的小仙女，才不色呢！”哦，被李若冰忽然凶了，苏晨应了一声，将车子启动了。他却是很奇怪，怎么好端端这小妮子变脸变那么快？果然是女人心，海底针。一路上，苏晨认真开车，两人都没有再说话。李若冰闲着也是无聊，拿出手机来看新闻。近日，
大师范小高的名作《星空》将首次登上拍卖行，无论是博物馆还是私人收藏家都有机会获得这幅名画。拍卖行专家预估，此次的名画《星空》将有机会成为史上拍卖价最高的画作，预估成交价在5亿美价左右。苏晨听着手机传来的声音，他挑了挑眉，他主动问道：“冰冰姐，你喜欢这幅《星空》吗？”李若冰喜欢绘画，苏晨是知道的，他之前是画画天才，他之所以会画画，还是他教的。李若冰关了新闻，他叹了一口气，说道：“是挺喜欢的，但也只能看看了，买不起。”哪怕李若冰很有钱，哪怕刚刚能随随便便就买一辆1000万级别的跑车，但是面对这种级别的收藏品，他也只能望而却步。他的财富也就10几亿软妹币而已，这种价值几亿美金的名画，他也只能想想了。专心开车的苏晨，他很认真地说道：“冰冰姐，要不我把这幅画拍下来送给你吧？”李若冰听到这话，他愣了一下，然后才笑着说道：“嘻，好啊，我们家小晨晨真是长大了耶，居然知道要给姐姐送礼物了。”李若冰笑得很妩媚撩人，语气也很挑逗，他只当苏晨是在开玩笑，是在故意哄她开心，并没有将她的话当真。这可是价值5亿美金的名画，苏晨一个普通大学生怎么可能买得起？倒不是李若冰看不清苏晨，而是事实就是如此。傻弟弟几斤几两，他还是知道的。他家里虽然也有钱，但是没有钱到这种地步。而且傻弟弟本人就是一条小咸鱼而已，他更不可能有钱。不过他有钱不有钱，李若冰并不在意，他有钱就行了。以后他毕业了，也不需要他工作，他可以继续当一条没有梦想的小咸鱼，他负责陪着自己就行，赚钱养家，让他来。第73章，医生说我胃不好。晚上的时候，抖音有2个视频，短短几个小时内就出现在热门里。第一个视频是在一个餐厅的门口，一辆大众和一辆兰博基尼争美女的视频，结果是普通大众赢了，豪华超跑少见的输了。视频里的主角正是苏晨，那个在抖音上以高颜值和撒狗粮火起来的网红。而且这个视频，那个开兰博基尼跑车的还是有名的富二代王成，流量跟网红差不多。这个视频一出来，热度直接爆炸了。超级富二代王成争女人从来没有失手过，毕竟他是富二代，有钱就是有魅力，只要大把大把的花钱，这些女人都会主动的贴过去。而且王成在网络上特别喜欢装逼，有不少人对他是那种羡慕嫉妒恨的。但是无奈，这个王成确实是有钱，网友只能看他装，只能气得牙痒痒，却拿他没办法。可是这一次王成却是输了，还是输给了一辆大众。看着王成被打脸，让不少网友刷舒服了，狂欢起来了。多种因素下，这个视频在抖音上迅速登上热门第一，评论直接爆炸的那种。爽，真他妈爽！苏晨替我们男生出了一口气，早他妈看这个王成不爽了。这个世界，钱并不是万能，并不是所有的女人都拜金，情比金坚，真爱无敌。苏晨和他女朋友太甜了，那些爱慕虚荣的女生，你们都学一学苏晨的女朋友，看看人家一点都不为金钱所动，真爱是不会被金钱污染的。这个就是案例。王成长那么丑，要是我的男朋友有苏晨那么帅气，我肯定也会选择苏晨，这是模范情侣啊。这个视频传递了一种美好的愿景，让众多在现实中被伤透了的网友们，在这个浮躁拜金的社会风气里看到了希望。这个世界是有真爱存在的，这种真爱超越了金钱。这个世界的女孩子并不是都爱慕虚荣，女神也是可以抛弃1000万跑车，坐上普通的大众轿车，这妥妥的正能量。只是当2个视频登上热门时，那些原本还在宣传正能量的网友们发现不对劲了。这是一段在汽车城展厅的视频，视频的大概内容是一个顶级白富美一口气给自己男朋友送了2辆豪华跑车，价值在1000多万。然后人们发现，这个视频里一口气送2辆豪华跑车的白富美正是苏晨的女朋友。看到这个视频，广大网友们的心情变得复杂了。原来之前这个女生拒绝上王成的豪华跑车，并不是什么不为金钱所动，而是这个女生她本身就很有钱。这种豪华跑车在她眼里屁都不是，因为她转手就能给自己的男朋友也送豪华跑车，而且还一口气送2辆。不拜金？假的，人家自己就是白富美。真爱？怎么看上去苏晨像是被白富美包养的小白脸？原本的正能量到了这里就彻底变味了。网友们发现，在上一个视频里，大家都白白的自我感动了，这不是什么正能量，而是一口毒鸡汤。评论区的画风突变，说好的真爱呢？说好的情比金坚呢？最强软饭男，这个苏晨软饭吃的太香了，太理所当然了，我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妈妈，我以后再也不相信爱情了。什么情况下一个女生可以拒绝豪华跑车的邀请？答案很简单，就是这个女生可以很轻松的把跑车当礼物送给自己男朋友。兄弟们，停止幻想吧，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真爱，这一口毒鸡汤差点没有把我送走。苏晨好他妈幸运啊，
居然能被这种白富美包养，一个大男人吃软饭，会不会太不要脸了？楼上的，我也是白富美，如果你有苏晨小哥哥那样帅气，我可以包养你。那么现在问题来了，苏晨和他女朋友之间到底还是不是真爱？不算真爱吧，毕竟苏晨被白富美包养了，他算是小白脸吧，这种会是真爱？啊呀，我好他妈羡慕苏晨啊，我也想吃软饭。对啊，虽然吃软饭这种行为一点都不正能量，但是谁他妈不想吃啊？哎呀，不想努力了，有没有富婆包养我啊？不需要像苏晨他女朋友那样是个年轻的白富美，只要是富婆就行，哪怕是40、50岁的阿姨我也能接受，我还能接受钢丝球。我跟楼上同一个想法。在这个视频里，大家都忍不住对苏晨口诛笔伐，因为太酸了，上一个视频有多崇拜他，这个视频就有多酸他。同时评论区出现一个风向，开始唱衰这一段感情，这段感情不会长久的。苏晨只是被白富美包养的小白脸，等白富美玩腻了，苏晨最后肯定会被抛弃的。结婚是不可能结婚的，穷小子嫁入豪门，这种也就想想了。同时网上对于苏晨的女朋友身份也越来越好奇了，纷纷表示要挖出她的信息。这可是随随便便就送出1000万跑车的白富美啊！她戴着口罩，就像是一层神秘的面纱，越是隐藏，越是能勾起人们的好奇。星号，苏晨洗好澡从浴室出来，在擦头发的时候，他忍不住连打了好几个喷嚏，肯定是有很多人在骂他。睡觉之前，苏晨再也打开抖音看了看，他也看到了这2个热门视频，也看到了网友们对他的评价。他倒是没怎么在意，他看了看自己的抖音，发现自己的账号已经认证了。于是乎，他在那个说自己吃软饭的视频里，他自己也留下了一条评论：大家好，我是苏晨，医生说我胃不好，只能吃软饭。他这个认证号有特殊标识，他一评论，不过几秒钟就有网友回复了：卧槽，活的苏晨，瞧瞧这说的是人话吗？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大家好，苏晨这个不要脸的狗贼，他现在就在我手里，一个赞，我捅他一刀。苏晨小哥哥，你不要伤心，我是你的粉丝，我相信你和你的女朋友肯定是真爱，我关注你了，希望小哥哥以后可以在抖音上发视频，可以发和自己女朋友的恩爱日常，我们想吃狗粮。对对，我也是你们的 CP 粉，你们这对情侣我锁了。苏晨小哥哥，你要加油，被包养没什么不好的，别的男人想被包养都没有这个能力，你要为自己感到骄傲。哇哇，活的苏晨小哥哥果断关注了。嘿嘿，我是男生，我挺酸的，但是我也想吃狗粮，虽然这个狗粮含金量比较高。苏晨刚评论没几分钟，底下回复他的评论就有1万条了，可见流量之恐怖。苏晨点开个人页面，好家伙，才10分钟不到，这个账号就有50万个粉丝了。他的这个账号可是连一个视频都没发，就只是在那个视频里评论了一句，可见他这2天在抖音上有多火。他这几天在抖音上的热度和流量，恐怕要比绝大多数明星还要高出不少，这可把不少抖音里的网红明星给酸到了，非常之羡慕嫉妒。当然，苏晨这种只是一时的热门效应，这种热度就跟一阵龙卷风似的，来得快去得快，不会持续多久。毕竟现在网红的更新换代是非常恐怖的，这个社会节奏太快了，一个网红的生命周期很短的。不过苏晨也是无所谓的，火不火他并不在意，反正他又不靠成为网红赚钱。苏晨放下手机准备睡觉了，这时脑海中忽然响起来了系统的声音：系统，恭喜宿主完成了随机任务，任务奖励，恭喜宿主获得法拉利集团、宝马集团这2家公司 30% 的股份。奖励说明，第2天华尔街股市开业，系统会自动为宿主购买这2家公司的股票。系统说明，同时此次购买，宿主可以选择向华尔街公开自己的身份，也可以隐藏自己的身份。苏晨想了想，选择隐藏身份。他是咸鱼性格，还是低调点为好？系统，欧克，系统会隐藏宿主的身份，任何人、任何势力都无法查到宿主的真实身份，请宿主放心。苏晨忍不住问：那我这次还需要去签股票转让书吗？这2家公司都是国外的，如果需要他去，有点麻烦。系统，不需要，系统可以为宿主解决一切手续。苏晨，他忍不住吐槽：系统，那上一次的公司为什么需要我去签股票转让书？系统，你也没问啊。苏晨，这系统牛的。苏晨看了看时间，发现已经快10点了。他给李若冰发了一条微信语音后，他就关灯睡觉了，几乎是秒睡。他睡着2、3个小时后，京都陷入睡眠之中。而在大洋彼岸的山姆国刚刚迎来初晨，世界金融中心华尔街股市刚开，华尔街的那些金融精英、商业巨头们睡了一晚上的觉起来后，如往常一样查看股市交易，关注股市的变化。刚打开股市，华尔街的金融精英还有那些大资本家们瞬间被2家汽车公司的股票交易给惊呆了。豪华品牌法拉利集团以及知名汽车巨头宝马集团在今天早上被神秘资本买入了 30% 的股票。
神秘资本成为了这2家公司的最大控股方。这个消息如同在华尔街里丢了一颗炸弹，原本还有些昏昏欲睡的精英和大资本家们全部被这2件交易案给惊醒了。苏晨并不知道华尔街的震动，因为这会儿他还在睡觉做梦，还梦到了李若冰。第74章，奇奇怪怪的梦。这是一个奇怪的梦，在梦里他是一名进京赶考的穷苦书生。一次走夜路突下大雨，他不得不走进一间破庙躲雨。破庙很安静，只有苏晨一人，他生了一堆火，正在烘烤已经湿透了的衣服。忽然他听到破庙的后院响起了奇怪的声音，他紧张又好奇地朝着发出奇怪声音的后院走进去。刚到后院，苏晨就瞪大眼睛，一脸的惊恐。他见到了震惊的一幕，他看到在角落里一只雪白的狐狸竟然慢慢地幻化成一位绝色女子。漆黑的夜晚刮着狂风暴雨，这一幕很惊悚。啊，妖怪啊！苏晨被这一幕吓到了，他惊恐地吼了一声后，他拨腿就跑。官人，你目睹了奴家化形的过程，还把奴家全身上下看光光了，奴家以后就是你的人了，官人别跑！他身后传来悦耳的女声，你是妖怪？苏晨并没有被这道声音迷惑到，他从小就听说过各种鬼怪传说，传说中狐狸精会化为绝色女子，专门在荒郊野外勾引落单的男生与之交欢，随后将男人的精气吸干，让男人于欢乐中死去。他不想死，他疯狂地跑着。官人，你这样说奴家会生气的。随着一声娇斥，苏晨脚底下凭空卷起一阵妖风，已经快要跑出院子的苏晨被这一股妖风卷飞，朝着那狐狸精飘去。官人，不要害怕奴家长得如此美丽动人。苏晨被卷到那女子面前，然后就见着那狐狸精对他软绵绵地说着，极其勾人。靠近了，苏晨才看得清楚，这狐狸精真的好生美丽，他此时更是不着片缕。这狐狸精冰肌玉骨，曲线优美，身材窈窕诱人。苏晨咽了咽口水，差点被眼前的美艳迷住了。猛然惊醒后，他很是恐惧。为了保住小命，他讨好的说道：狐狸大仙，小生不知大仙在此处化形，小生不是有意要打扰大仙，小生命苦，从小就多灾多难，更是有高龄父母要养育，还请大仙放小生一条活路。那美丽的狐狸精撩人一笑，朝苏晨抛来一个媚眼，笑盈盈的说道：官人说的是什么话？奴家才舍不得杀了官人，奴家只是想以身相许，报答官人。面对如此诱惑，苏晨非但没有被迷惑，反而是更加惊恐了。那些鬼怪小说中吸精气的狐狸精也是这种对白。大仙，饶了我！他求饶。官人，奴家这般美丽，官人就不心动？狐狸精伸出纤纤玉手，极其调皮地抚摸着苏晨。苏晨此时像是中了定身法术，他的身体不听使唤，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那狐狸精一点点脱掉他的衣物。大仙，不要啊！望着那妩媚动人的狐狸精，苏晨没有半点动情，反而只觉得很惊恐。这会死人的啊！官人，要不要？可不是官人说了算的，奴家可太馋官人的身体了。官人有所不知，奴家在官人还是儿童时就已经认识官人了，奴家无时无刻不在期盼官人能快点长大，好能与奴家共赴极乐世界。那狐狸精动情地说着，他将苏晨推倒。七十二上，苏晨心中是惊恐的，可是他的身体是诚实的，如梦如幻的过程让苏晨醉生梦死一般，体会到了美妙之处。他的意识渐渐的迷糊，完了，他要死了。他能感觉到他的精气在一点点被狐狸精吸走。激情过后，理智渐渐回归，他开始恐惧，感到窒息。他真的要安乐死了！啊呀！不要啊！苏晨惊恐地尖叫着，他猛地睁开眼，随后他却发现入目所及是明亮熟悉的房间，并不是什么阴森破败的寺庙。原来是梦。苏晨松了一口气，身上出了不少冷汗。我怎么会做这种梦？梦里那个狐狸精还和冰冰姐长得一模一样。想到昨晚上那个香艳惊悚的梦，苏晨的表情有些怪异。苏晨掀开被子，准备去浴室将身上的冷汗洗掉。可在掀开被子，他低头看了一眼，却是满脸的尴尬，嗨，神情越发不自然。起床洗澡过后，苏晨换了一身干净的衣服，并且将自己的床单被套扔进洗衣机内进行清洗。与此同时，隔壁别墅2楼房间，李若冰也缓缓睁开眼睛，她那双湿漉漉的眼眸此时越发的水润勾人，精致美丽的小脸蛋儿更是红晕一片。她浑身出了冷汗，黏黏糊糊的，一点都不舒服。她那双眼眸尴尬无比。她昨晚做了一个梦，一个奇奇怪怪的梦。在梦里，她是一个狐狸精，而傻弟弟是一个书生，在一个漆黑的雨夜里，化成人形的狐狸精把书生推倒了。咦，他怎么做这种梦？李若冰从床上坐起来，有些不好意思地捂着自己的脸。日有所思，夜有所梦，难道他就那么想？才不是呢，她可是纯洁的小仙女。星号，苏晨下楼吃早餐时，发现冰冰姐居然也在。因为做了那个奇怪的梦，而且那个梦还特别让人印象深刻，以至于他现在都还能想起一些细节。
事已此刻见到李若冰，苏晨难免有些尴尬，他感觉自己罪孽深重，他怎么能做这种梦？对象还是冰冰姐。冰冰姐，早。正埋头吃早餐的李若冰，在听到苏晨的声音后，他只是匆匆忙忙地抬头看了一眼苏晨，随后又低头吃早餐。他平静地应了一声：“小晨晨，早上好。”低着头的他，声音有些含糊不清。苏晨在他身边坐下，他的靠近，男性阳刚的气息瞬间钻入李若冰的呼吸里，充斥着令人意乱情迷的荷尔蒙。李若冰不知想到了什么，一张清纯漂亮的小脸猛地就变得通红，好似熟透了。坐在李若冰正对面的许燕见到李若冰脸红的厉害，她那双眼睛亮了亮，她问道：“冰冰，你的脸怎么那么红？是不是身体不舒服？”许燕的问话让李若冰猛地抬头，那双平日里很清冷的眼眸此刻闪烁着慌乱。啊，苏妈妈，你说什么？我刚刚没听清楚。李若冰刚刚脑子乱糟糟的，见到傻弟弟，他就情不自禁地想起昨晚的那个梦，想起那个梦，他就特别不好意思，特别害羞，他感到罪孽深重。这可是他的傻弟弟啊，他怎么能做这种梦？这下他这个小仙女连梦都不干净了。许燕盯着一脸慌乱的李若冰，那双眼眸闪烁着狡猾的目光，她对苏晨说道：“小陈，你冰冰姐脸那么红，应该是身体不舒服，你扶她去你房间休息一会。”啊！正努力集中精神吃早餐，尽量不去在意身边的李若冰，让自己不要想些乱七八糟的苏晨，听到他母亲大人的这句话，他整个人都傻了。房间？破庙？不知道为什么，想到房间，他就会想到那个破庙，想到破庙就想到那个梦，这太尴尬了。徐燕板着脸，怒气不争地教训道：“啊什么啊，还不快点！你冰冰姐看起来很难受，估计连路都走不了，你直接抱她去房间，让她好好休息。”苏晨，李若冰，喵喵喵。那个梦是如此清晰，此刻要是和傻弟弟有身体的亲密接触，他感觉自己整个人都坏掉的呀。等李若冰反应过来时，他发现自己不知什么时候已经被傻弟弟抱到床上去了。他要干嘛？他此刻好敏感，他不会是要将那个奇奇怪怪的梦变为现实吧？罢了，他要做就做吧。她只是一个娇滴滴、手无缚鸡之力的小仙女，能有什么办法呢？还不如想想孩子的名字叫什么呢？苏晨将李若冰放在自己的床上后，见她好像呆呆的，小脸也通红无比。他担心地询问：“冰冰姐，你是哪里不舒服？”李若冰反应过来，她心跳如麻，又慌慌张张：“啊，你是说孩子叫什么名字？”苏晨，第75章，和冰冰姐亲亲，被父母撞见了。苏晨被李若冰的话弄得莫名其妙，他奇怪地看着她，认真地询问：“冰冰姐，什么孩子？什么名字啊？”李若冰刚刚只觉得自己心跳漏了一拍，他赶紧伸手捂着自己的胸口，防止心脏真的蹦出来。他刚刚紧张的要死，见到苏晨并没有听懂自己的意思，他的尴尬才缓解了一点，不至于那么惊慌了。刚刚差点就射死了。李若冰躺在床上，双手捂着自己的胸口，那粉嫩湿润的红唇微微张着，娇喘着呼吸。因为太紧张了，他只好翻身过去，背对着苏晨，这才假装淡定地说道：“没什么。”苏晨坐在床的另一边，他看着李若冰曲线优美的背影，那眸光若有所思，他的眼眸亮了亮，闪烁着不可思议的光芒，感觉自己的心跳在加快。冰冰姐刚刚不会是在幻想以后两个人生的孩子叫什么名字吧？不会吧，不会吧？苏晨感觉自己接近了真相。苏晨压抑着内心的悸动，他语气听上去很平静，只是单纯的喊了她一声：“那个冰冰姐。”李若冰也慢慢的冷静下来了，她翻身过来，就那么眼神勾勾的看着他。怎么了？苏晨也盯着他的眼睛，直勾勾的看着他。冰冰姐，我有个问题。他像是个单纯的学生。李若冰越来越放松了，他让自己建立了心理优势。你问。他的嗓音特别慵懒撩人，像是古时雍容华贵的妃子。苏晨一脸单纯，他腼腆的笑了笑，对李若冰询问：“冰冰姐，你说我以后的孩子该叫什么名字好？”原本还一脸淡定，准备想着法子调戏苏晨的李若冰，在这个问题出来后，他整个人都愣住了，随后那双湿漉漉的美眸开始出现慌乱的情绪，他瞬间不敢和苏晨对视了，眼神闪烁的看着天花板。他强装淡定的嗓音带着微微的颤抖：“我怎么知道？”那一张高冷绝美的小脸也悄然爬上一抹俏红。见着他脸红了，苏晨内心更是兴奋了。他猜对了，他仿佛看不见李若冰的脸红，继续一脸纯良腼腆的问道：“冰冰姐，你给我以后的孩子取个名字吧。”也不知道为什么，看着傻弟弟一脸单纯的模样，李若冰此刻十分心慌。他总觉得是自己的思想有一点点不纯洁了。我怎么知道啊？你以后的孩子起什么名字，跟我有什么关系？他翻身过去，暴躁的嗓音像是恼羞成怒了。见着李若冰转身过去，像是害羞了，苏晨藏在嘴角处的坏笑是越来越明显了。不容易啊，
他终于也可以翻身，能以猎人的心态调戏他家冰冰姐这个小妖精了。她害羞的模样好可爱。冰冰姐，怎么就和你没关系了？你喜欢什么名字？以后我孩子就叫什么名字？苏晨固执地说着，同时他走到床的另一边，让自己能和李若冰对视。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我听不懂。见着苏晨走到自己面前，李若冰非常害羞的又特意转身过去，就是不和苏晨对视。他此刻觉得好憋屈，剧本不该是这样的，明明应该他才是猎人，他是成熟的邻居姐姐，是他来调戏这个纯情的邻居弟弟才对的，现在怎么是他被调戏了？这很不该。他有心想反攻，可是一想到昨晚上那个梦，他的脑子就乱糟糟的，什么高冷女神的智商全部统统为零。他此刻像是一个纯情的小女生，第一次恋爱被自己的男朋友坏坏的逗弄着。见着床上的小妮子又翻身过去背对着自己，苏晨英俊的脸庞上那得意的坏笑是越来越藏不住了。她真的好可爱啊，不愧是冰冰姐，害羞的模样也是比别的女孩更可爱。他觉得还不够，他干脆也上了床，坐在她身边继续调戏她。冰冰姐，你怎么不回答弟弟的问题呢？冰冰姐，你倒是说话啊！苏晨此时完全是占据上风，并且他打算乘胜追击，势必要把之前被调戏的一次性给调戏回来。苏晨坐上床后，李若冰能感觉到身旁陷入进去了一点，紧接着便是属于男人阳刚的气息将他团团包裹着，他小脸更红了。那个梦更是印象深刻，明明他的身体只是不小心碰到了他的后背，他却敏感的不成样子，浑身上下像是有小蚂蚁在爬，特别不自在。傻弟弟，他太坏了，这样欺负他冰冰姐就那么有意思吗？男人果真是大猪蹄子。他想起床离开这个房间，不让臭弟弟有机会继续调戏他，可是他又很矛盾，有一点舍不得就这样离开。被他调戏着，自己的确是害羞的，可是内心深处却有些喜欢这种被调戏的屈辱感。他真的不对劲。苏晨此刻完全沉浸在调戏欺负李若冰的快感之中了，太爽了，简直是身心愉悦。苏晨简直是得寸进尺，继续不依不饶。冰冰姐，小晨晨，闭嘴！只是这一次他话还没说完，李若冰就暴躁地骂了一句，不过这骂人的声音软绵绵的，没有什么杀伤力，反倒是让苏晨更兴奋了。苏晨忍着笑，厚颜无耻的属性好像彻底觉醒了。冰冰姐，你怎么生气了啊？我只是单纯的问你问题而已，你干嘛生气？李若冰听得出来，臭弟弟此刻在憋着笑，他肯定觉得这样调戏自己很好玩。啊呀，郁闷死了，他李若冰何时受过这种委屈？他忽然转身过来，一双湿漉漉的美眸像是一只炸毛的小猫咪，恶狠狠地盯着苏晨。苏晨，闭嘴！他这个模样凶归凶，但是可爱也是真的可爱。想揉？苏晨假装懵懂，一脸迷茫地看着他。冰冰姐，为什么要我闭嘴啊？嘻嘻，他急了，就是要调戏他，看他能怎么办。我说了，闭嘴！李若冰恼羞成怒极了，他忽然从床上起身，直接是将苏晨扑倒在床上，同时欺身而上，整个人骑在苏晨身上，天旋地转。苏晨一下子就被压在床上了，他看着骑在自己腰上的李若冰，莫名的咽了咽口水，有点紧张。冰冰姐，你要做什么？糟糕了，不会是他太得寸进尺，把这个恶魔给彻底激怒了吧？小晨晨，你觉得我该怎么让你的嘴闭上呢？李若冰此时冷冷地盯着苏晨，看着很恐怖的模样。虽然很恐怖，但是他真的很好看，那雪白的肌肤，精致的五官，还有曼妙的身材曲线，每一处都是那样诱人。如果是以往，苏晨本该是立刻求饶的，但是此刻他被眼前的美色迷晕了大脑。他咽了咽口水。冰冰姐，我觉得你可以吻我，这样我就能闭嘴了。苏晨不怕死地说着。色胆包天，大概就是苏晨这样的。李若冰人傻了，都这样了还调戏他，太坏了。他恼怒地说道，臭弟弟，你想得美，他有这么傻？这哪里是惩罚他，明明就是便宜他这个坏家伙。这句话说完，苏晨就屏住呼吸，紧张地看着李若冰，他在等待死亡降临，因为他这句话完全就是属于那种坟场蹦迪的性质，简直是在犯罪。可是他紧张地等了等，却发现想象中的惩罚并没有来临。李若冰这小妮子只是气鼓鼓地盯着他，并没有什么实质性的动作，他不禁心猿意马起来。色相胆边生，他试探性地询问，冰冰姐，要不换我主动吻你？他瞪大眼睛，非常猛。你敢？他咬牙切齿，一脸凶狠，就那么盯着苏晨，令人毛骨悚然。嘿嘿，那个，你要是敢同意，你看我敢不敢？苏晨用最怂的表情说着最硬气的话。李若冰骑在苏晨腰上，他是正对着房门。此时他靠近原本关上的房门，此刻悄悄咪咪的露出了一条缝隙，那缝隙越来越大，直到完全足够让人偷看。李若冰微微愣住，随后他让自己冷静，像是没有看见一般。他忽然倒下，并且两极反转，让苏晨压在自己身上。
一阵天旋地转，苏晨还没有反应过来，自己就压在李若冰那娇软的身体上了。然后他奇怪的低眸，就见着刚刚还一脸凶狠的李若冰，此时一脸娇艳欲滴的看着他，那小模样显得十分楚楚可怜。小晨晨，你就算是喜欢姐姐，你也不能这样压着姐姐啊！你真是个坏弟弟。苏晨，这是啥？怎么画风突变了？小晨晨，可以哦。李若冰的声音忽然变得很小声，只有苏晨能听到。苏晨心脏骤停，这是同意他吻他。冰冰姐，这是你说的。苏晨饥渴难耐着，他缓缓俯身，身下的女子是如同熟透了的樱桃果，散发着芬芳的香气，引诱男人去采摘品尝。他吻了下去，亲到了，是那样的柔软甜蜜，完全能让一个男人上瘾。门外，许燕瞪大了眼睛，我靠，他家那傻小子这么勇啊，居然压着他冰冰姐就那么吻下去了，好霸道强势，好激动啊！他家的猪终于学会拱白菜了，是不是可以认真的想想孙子孙女该叫什么名字了？他是不是该离开了？毕竟他家猪好不容易才鼓起勇气去拱白菜，要是他拱白菜的画面被自己撞破了，那他是不是得很尴尬？可是他好想看下去，再看一眼，这太激动了，趁着没人发现，该悄悄的离开了吧。许燕这样想着，可是他的腿就像是生根发芽了一样。再看一眼，就在这时，苏文从楼梯口走过来，见着自己的妻子鬼鬼祟祟的趴在门外，他不由得皱眉，然后他大声的说道：老婆，你趴在咱儿子门外做什么？苏文的声音很大，又是突然响起，而许燕此时又有些心虚，她难免被吓了一跳。啊！许燕一着急，她就直接把房门给推开了。苏文这时也走了过来，老婆，你……苏文刚想说什么，可是却被房间内的画面惊呆了。而此时床上的苏晨，他压着李若冰正亲得上瘾时，房门就忽然打开了，他听到了动静，整个身体僵住了，他机械式的转身就看到了自己的父母就站在门口，还压着李若冰身上的苏晨如同被五雷轰顶一般，大脑一片空白。和女性亲密互动，被自己老爸老妈撞见，还有比这更尴尬的事情吗？而且对象还是冰冰姐，直接射死。第76章，需要一个浪漫的告白仪式。大眼瞪小眼，房间里面的氛围尴尬到了极点，尤其是他现在还把李若冰压在身下，动作和姿势是那样的亲密不雅，好像是他在欺负李若冰一样，那种大脑死机。五雷轰顶也不过如此。苏晨一时间都不知道要说什么了，就这么看着自己的父母，空气尴尬到极点。苏文是震惊的，他刚刚没有看错吧？他的儿子把自己视为女儿的冰冰压在床上接吻。虽然他知道这两个孩子从小关系就一直很亲密，会经常搂搂抱抱的，但是这个接吻是不是已经超过了正常姐弟会做的事情？不同于苏文的懵逼震惊，许燕此刻却是一脸姨母笑。当然他也是有些尴尬的，这种尴尬源自于撞破了两个孩子亲亲的画面，这是顶级社死现场。继续大眼瞪小眼，没人说话，那种尴尬好似小蚂蚁爬遍了全身，浑身不自在。最近年纪大了，眼睛不好使了，我什么都没有看见。对，我们什么都没有看见。这是呢？我是谁？许燕是第一个反应过来的，她脸上露出尴尬的笑容。老公，我们出去吧，我们什么都没有看见。许燕挽上苏文的手臂，想要带苏文离开这个房间。这真的太尴尬了，她只能装疯卖傻了。可是苏文却不懂她的意思。苏文站着不动，他对许燕的说辞感到非常奇怪。他指着床上，老婆，你怎么就看不见呢？我刚刚明明看见小陈在亲他冰冰姐。许燕只能硬着头皮继续装疯卖傻。他拉着苏文，老公，我真的什么都没看见，我是个瞎子，我们快走吧。苏文虽然有很多话想说，但他被许燕拉着离开了房间。苏文和许燕一离开，房间内就彻底安静了下来。苏晨也才慢慢回神，他刚有动作，准备从李若冰身上下来，门口又有动静了。他身体一僵，扭头看过去，就见他老妈又出现在了房间门口。许燕见苏晨看向自己，她露出老母亲的笑容，儿子，我是来关门的，你们继续，我会在客厅给你把风的。苏晨解释道，老妈，你误会了，我和冰冰姐没有做什么，我是在陪冰冰姐练戏呢。他的解释是那样的苍白无力，此地无银300两。许燕笑眯眯地说着，儿子，我懂。许燕朝着苏晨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笑容，这才恋恋不舍地把房间的门给关上了。房间内这次是真的安静下来了，但苏晨还是尴尬无比，没脸了。他从李若冰身上下来，整理了一下自己有点乱的衣服，这才开口，那个冰冰姐，我爸爸妈妈走了。李若冰这会儿躺在床上，或许是因为害羞了，从刚刚起就拉着被子盖住自己的脑袋，他估计是觉得没脸见人了。想想也是，冰冰姐怎么说也是个女孩子，这种情况被家长撞见，她该害羞的。苏晨顿时觉得自己罪孽深重，冰冰姐的名声
就这么被自己糟蹋了。听到苏晨的声音，用被子蒙头的李若冰这才缓缓地将被子移开，探出一颗可爱的小脑袋，目光四下看了看，发现确实没人了，他才松了一口气。他那张倾国倾城的绝美面孔，高冷已不在，透着羞人的粉红，尤其是他的唇更是晶莹水润，泛着诱人的光泽。李若冰从床上爬起来，她埋怨地看着苏晨，像是小媳妇一般，非常委屈地说着：“臭弟弟，都怪你！我一个黄花大闺女被你压在床上亲，还被苏爸爸苏妈妈撞见了，我的名声都被你糟蹋了，你说该怎么办？”苏晨本就心虚了，这会儿被李若冰盯着，他更是尴尬。他也不好意思看着他，就低头盯着地板，然后才闪烁其词地说着：“冰冰姐，那个，你放心，我会负责的。”李若冰见着他心虚了，他的眸光显得非常狡猾，但是他埋怨的语气却是更加委屈了。你要怎么负责？你知不知道一个女生的名声有多重要？我被你又亲又抱的都不干净了，这以后传出去，那个男人还会要我？苏晨虽然尴尬，但是此刻他还是像男人一样，为自己的所作所为承担责任。他坚定地说着：“冰冰姐，你放心，我会负责的。”李若冰问：“臭弟弟，那你要怎么负责？”苏晨也不再看地板，而是抬头看向李若冰。他虽然紧张，但还是坚定地说道：“冰冰姐，我当你男朋友吧。”苏晨没有想到自己的告白会是在这种情况下进行，但是此时此刻，他觉得这是一个恰当的时机。李若冰也是愣住了，他的心脏在这一刻宛如停止了跳动一般，世界变得安静。因为紧张，他下意识的都停止了呼吸。傻弟弟这是对他告白了，好开心，好开心，好开心，现在就想去放烟花。苏晨的告白几乎是脱口而出的，没有经过思考。等他说完，他就有些后悔了，同时紧张地看着他，在细心地观察他的反应。可是看着看着，苏晨就发现了不对劲，心凉了一半。他怎么没有反应啊？他是不喜欢自己吗？看来是他太着急了。也是，他前天晚上才说要追求他，这才过了2天，他就直接告白了，节奏是有点快了。虽然凉了一半，但是既然已经说出口了，苏晨还是想要得到一个结果，否则他心痒难耐。他再次告白：“冰冰姐，我喜欢你，我想成为你的男朋友。冰冰姐，可以吗？”苏晨盯着李若冰，他紧张地屏住呼吸，等待他的答案。不行，你就这样简单的告白，就想让我成为你的女朋友，这会不会太便宜你了？李若冰终于从巨大的喜悦中找回了自己的声音，她脸红地说着。而苏晨听到她的话，原本就凉了一半的心，这会儿彻底的凉透了，宛如被冷水浇头。这是被拒绝了，果然是他太着急了。苏晨虽然对这种结果是有心理预期的，毕竟他才都还没有开始追，连具体行动都还没有，就想把冰冰姐变为自己的女朋友，好像是有点太着急了。他的室友，那个面试达人，追女生都追了3年了，那个女孩才答应他。普通女生都如此难追，更别说是冰冰姐这种女神了。但是被拒绝，他还是很不舒服，非常之难受。冰冰姐，既然你不答应，那就当我没说吧。他难过的说着。啊！李若冰听到苏晨这句话，他却有些懵了。他什么时候拒绝了？看着苏晨那失落的表情，他心里面也非常难受。苏晨，我他妈什么时候拒绝你了？你这个臭弟弟，不要误会我的意思。因为着急，李若冰情绪激动，都差点口吐芬芳了。苏晨一愣，他不可思议地看着他，那双失去高光的眼睛再次亮起了希望的光芒。冰冰姐，你同意了？他眼里的光芒越来越璀璨，整个人又开心了。他的情绪就跟坐过山车一样，起起伏伏的。李若冰被他炙热的眼神盯着，他的视线是那样火热，仿佛能透视一般，让他觉得自己像是没有穿衣服一样站在他面前，特别羞耻。我为什么不同意？我都被你看光了，又被你亲亲抱抱的，都不干净了。那个男生还敢要我？你要是敢不负责，我把你的咸猪手砍了。他奶凶奶凶地说着。苏晨看着他害羞的模样，心里面越发愉悦，他脸上的笑容更是藏不住，他情绪激动无比，跟吃了糖一样甜。冰冰姐，我会负责的。冰冰姐，那你的意思是同意了？我能当你的男朋友？苏晨觉得此刻自己就像是一只欢快的小蜜蜂，那种身心愉悦让他要飘起来了。他心心念念的冰冰姐就要成为他的女朋友了。等等，好像哪里不对。嗨，如果没记错的话，她好像已经是自己老婆了。李若冰却说道。不行。苏晨一愣，见苏晨又要误会了，李若冰急忙说道，要我当你女朋友也不是不可以，但是你这种告白会不会太敷衍了？李若冰女儿家的姿态尽显，她说着，我这么一个大美人，多少人费尽心思追求我，可是你倒好，对我亲亲抱抱后就直接告白，让我当你的女朋友，连个告白仪式都没有，一点都不浪漫，不体面。李若冰虽然性格高冷，但怎么说也是个女孩子，对那种浪漫的告白场景还是会感到羡慕和期待的。她也希望她家傻弟弟能在特别浪漫的场景下对她告白，
对他宣誓，那个场景一定很美，让他终身难忘。苏晨，告白成功了，但是又没有完全成功。李若冰的话让苏晨微微一愣，意识到了什么。他这个告白好像是有点草率了点，连一朵花都没有。苏晨目光炙热地盯着李若冰，冰冰姐，那你的意思是？李若冰被他盯着，他此刻有些恼羞成怒了。你咋那么笨？我的意思就是，只要你弄一个告白仪式，重新再告白一次，我就答应你。苏晨稳了稳自己的呼吸，他追问，答应什么？李若冰更恼了，他白了一眼苏晨，感觉自己的血压在升高。你这个小笨蛋，还能答应什么？当然是答应做你的女朋友啊！非要我说那么清楚，我也是会害羞的好不好？这句话说完，李若冰红着脸跑了出去，只留下苏晨愣愣站着。好耶，冰冰姐这个大美女就要成为他女朋友了，好开心！单身狗，给爷滚一边去吧！他得好好想一个浪漫的告白优势，争取把冰冰姐拿下。只是刚热血沸腾没一会，苏晨就苦恼起来了。对于女孩子来说，什么样的告白场景才是浪漫的？苏晨并不了解女孩子，告白也是从未有过。怎么告白？怎么浪漫？苏晨一下子头疼了。等等，原本还烦恼的苏晨突然想到了什么，他都差点忘了，他可以找那位情感大师咨询一下。情感大师这方面经验丰富，而且还都是女孩子，女孩子更了解女孩子喜欢什么。他可以咨询这位情感大师，让这位情感大师说一说什么样的告白仪式会让女孩子觉得浪漫。对了，为保险起见，他也要去问问李爸爸。李爸爸对告白这东西，他也是非常有经验的。毕竟他听说当初李爸爸对李妈妈告白了99次，可以跟他咨询咨询经验。在房间里发了一会呆，苏晨赶紧追了出去。冰冰姐，等等我！告白什么的也要缓一缓，目前的当务之急是怎么面对他老爸老妈。苏晨走出房间后，发现李若冰没有下楼，而是在走廊处，像是在专门等他。苏晨走过去，冰冰姐，我们等会要怎么跟爸爸妈妈解释？关系不能曝光啊，否则传到李爸爸耳朵里，李爸爸会把他的腿打断的。我不知道。李若冰此时已经恢复了高冷女神范，那我就说我们是在演戏，是在陪你练习剧本。苏晨想了想，觉得这个理由还不错。冰冰姐是演员，演员会练习演戏，很正常的吧？好吧，这个理由好像是有点扯了，但是骗骗他老爸好像也完全够用了。至于他老妈，根本就不要欺骗了，没必要。他那么精明，况且也不用骗他老妈，他恨不得自己现在就把冰冰姐推倒，立刻生一对龙凤胎。随便你。李若冰往楼下走去，苏晨跟上。楼下客厅，苏文坐在沙发上，他一直在喝茶，一杯一杯的喝，目光时不时的朝2楼方向看去，他显得非常紧张不安。至于旁边的许燕，他脸上的笑容就没停过。当李若冰跟苏晨走下楼梯，坐在客厅的苏文立刻收回目光，假装继续喝茶。苏妈妈，苏爸爸，我爸爸妈妈喊我回家吃饭了。李若冰来到楼下，这一刻特别害羞，他找了理由就溜了。苏晨看着李若冰小跑着离开，他很是郁闷，这纯属卖队友啊。他父母面前坐下，虽然想好了理由糊弄自己老爸，但是此刻面对自己父母，苏晨还是有些尴尬的。嗨，虽然尴尬，苏晨也只能硬着头皮说道，老爸，你知道的，冰冰姐是大明星，还是演员，她需要练习剧本。顿了顿，苏晨继续一本正经地说着，刚刚我和冰冰姐在房间里只是在练习剧本，她对这种亲热戏不熟悉，所以才想让我跟她一起练习一下。那个我们也不是真的在接吻，是错位。听到苏晨的解释，拿着茶杯的苏文微微一愣，苏晨也看着他，见自己老爸的反应，苏晨心里不禁嘀咕，难道这次不好忽悠了？苏晨有些紧张，这个念头刚出现没1秒钟，苏晨就知道是自己白担心了，高估他老爸了。因为下一秒，就见着很紧张的苏文忽然松了一口气，原来如此，只是演戏而已，刚刚都吓死我了。苏文尴尬笑着，小陈，你是不知道，刚刚看到你和冰冰在床上，我还以为你们真的在接吻。还好只是演戏，要是你真的那样欺负你冰冰姐，被你李爸爸知道了，那后果不敢想象。苏晨，是的，这就是他老爸，书呆子一个，真就那么好欺骗。吃过午饭后，苏晨并没有去找李若冰，因为李爸爸在家，他还是有些心虚的。等明天回学校了，他再打电话咨询李爸爸该怎么跟女孩子告白。想到回学校，苏晨忽然记起来自己之前想要买私人飞机的想法。对，是要买一架私人飞机了。他刚好有点小钱。苏晨打开电脑，正准备查一查私人飞机怎么购买，忽然滴滴，系统嗨。苏晨不需要系统说什么，苏晨也知道自己忘了什么，他尴尬的咳了咳。那个打卡，系统，宿主在自家别墅打卡成功。系统，
恭喜宿主，宿主今天运气爆棚，恭喜宿主获得一辆由波音公司打造的最新私人豪华飞机一辆，该飞机价值10亿美元。苏晨，第77章，沈老想介绍自己外孙女给苏晨认识。看着这个奖励，苏晨有些无语，他的钱好像没有用武之地了。那这钱对于他来说，跟一串数字有什么区别？这样下去，他不能享受花钱的乐趣了。烦恼系统，宿主是否现在领取奖励？苏晨，领取。系统，宿主的联系方式已经交给航空公司，会有专门负责的人联系宿主。几乎是苏晨领取奖励的同一时间，他的电话就响了。苏晨看了一眼，是一个陌生的电话号码。他接起，电话里响起一个男人的声音，语气十分恭敬，说的语言还是英文。苏先生您好，我是波音公司的执行总裁。你好。苏晨也用一口流利的英语与之交谈。对方愣了愣，显然是没有想到电话传来的声音居然会这么年轻。这可是能买得起一架价值10亿美金私人飞机的顶级富豪啊！这是那个超级富二代。苏先生，我打电话过来是想询问一下这辆飞机的相关事宜，需要我们为您配套相关的机长和服务人员吗？这些事不应该是他这个执行总裁干的事，但是因为他实在是太好奇了，这可是他们波音公司有史以来卖出去最贵的私人飞机了。他想知道能毫不犹豫就买下这种豪华飞机的客户到底是什么样的富豪，所以他这个执行总裁才会亲自打电话过来服务。当然，这辆私人飞机的一切事宜都交由你们公司负责，我会给你们公司一笔管理费。苏晨想都不想。好的，苏先生。苏晨想了想，说道，我明天下午就需要乘坐飞机，你们能否在明天下午之前将飞机开到华夏京都？明天是星期一，他和李若冰该回去了，他是星期二有课。苏先生，没问题的，我们会在您需要乘用飞机之前飞到华夏京都指定机场，不会给您带来任何不便。苏晨和对方结束了通话，他又闲鱼地打起了游戏。华夏的商业大佬们今天同样感到不平静，一觉醒来发现法拉利集团和宝马集团居然被人收购了大量的股份，那个神秘资本一下子成了这两家大公司的最大控股方，这可是不得了事情。能同时收购法拉利和宝马30%的股份，这得需要多大的资本？而且收购手段十分简单粗暴，这种财大气粗堪称蛮横的收购方式让华夏的商业大佬们想到了一件事。几天前的华丽传媒收购案，那个神秘资本也是以这种蛮不讲理的方式收购了华丽传媒30%的股份，这两件事很容易就让人联想在一起。这不会是同一个资本吧？如果真的是同一个资本，那就太厉害了。光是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收购华丽传媒30%股份，那已经足够让人震惊了。华丽传媒30%的股份，那可是近100亿啊！而现在还同时收购了宝马和法拉利集团30%的股份，那就更不得了了。这至少也是1000亿往上。这到底是那个神秘富豪居然拥有如此大的财力？这是国内资本还是国外的资本？商业大佬们对这个神秘大佬充满了好奇。沈宅，王许文一大早的就接到沈老的电话，让他来沈宅小聚。沈老，你匆匆找我，是因为宝马和法拉利集团被收购大量股份的是吧？王许文见到沈老，他并不傻，直接开门见山的询问。沈老招手，老王坐下喝茶。王许文坐下了，沈老抿了一口茶，这才说道，老王，你觉得这件事是那位小友做的吗？王许文同样喝了一口茶，沈老，这种粗暴的收购手法跟收购我华丽传媒股份时挺像的，是有点像那位小友的作风。王许文顿了顿，又说道，可是沈老你知道的，宝马和法拉利这两个巨头30%的股份，那加起来得上千亿软妹币，想要一口气收购这两家，那不得是上万亿的大资本？王许文非常困惑，他其实也是怀疑苏晨的，但是他又觉得这很难相信，毕竟苏晨太年轻了，而且他怎么会拥有这么庞大的资本？之前从未听说过，可偏偏他又很神秘。沈老又喝了口茶，神情十分凝重。突然出现这么个大资本，是非常让人担心的。沈老顿了顿，说道，老王，要不你给苏小友打个电话，亲自确认一下。行。王许文思考片刻，他便答应了，因为他也很好奇。王许文电话打过来时，苏晨正在玩游戏，他随意接起，王大哥。王许文开门见山地问道，苏晨老弟，我给你打电话是有一件事想问你。卧槽！苏晨忽然大骂了一声。沈老和王许文愣了一下，这是……苏晨也反应过来了，他都忘了自己还在接电话。他尴尬地笑了笑，说道，王大哥，你别多想，我没有在骂你，我刚刚在玩王者农药，被一个妲己在草丛阴了。王许文和沈老又傻了，玩游戏？这哪里像一个掌控万亿资本的大佬？王许文呆了呆，这才说道，苏晨老弟，王大哥之所以打电话来，是想问一问，今天国外法拉利和宝马集团的收购案，你知不知道？苏晨愣了一下，他想了想，没有隐瞒，
而是直接承认道：“王大哥，这2家公司的股份都是我收购的。”反正王许文是知道他有钱的，对于王许文，他倒是不需要隐瞒，直接告诉他，还能提高自己在他心中的分量，这是有好处的。而且他沈豪的身份肯定是瞒不了多久。沈宅，王许文听到苏晨承认了，他整个人呆了，真的是苏晨收购的，这恐怖如斯。本来他以为苏晨能一下子收购他华丽传媒的股份，应该是消耗了他不少的资本，可是现在他连法拉利和宝马的股份都一起收购了，这简直是豪横。王许文震惊过后，笑着说道：“苏晨老弟，你可真豪横，太有实力了。你是不知道，你这2手收购，把中外金融圈的大佬们都给吓呆了。”苏晨尴尬的笑了笑：“王大哥，你过奖了，我就是运气好而已。”王许文笑着说道：“苏晨老弟，你谦虚了。收购这种大公司的股票，得有大把大把的真金白银，而且还要有强大的关系，那里是运气好就可以的。”在王许文看来，苏晨的话就是在客套和谦虚。王大哥，真的是运气。苏晨也笑着，他知道王许文不相信，但是他也没有再多说什么，正常人都不会相信的。但事实就是如此，他就是运气好，系统才会出现这个随机任务。挂了电话后，王许文看向沈老，沈老显然也听到了他们谈话的内容，他此刻也愣住了。他沉浮商场几十年，还是第一次遇见这种事，一个神秘的大资本就这么悄无声息地出现了，让人压力十足。顿了一会，沈老才夸赞道：“老王，这位苏小友了不得呀。”王许文认识沈老多年了，这还是他第一次见沈老这样夸奖一个人。不过想想也不觉得意外了，苏晨有这个实力。老王，当初见苏小友第一眼，我就觉得他很不凡，看来我的眼光没有看错。沈老摸着自己的胡子，对自己的眼光感到喜悦。他当初把至尊卡给苏晨，按道理来说，哪怕苏晨能够收购华丽传媒的股票，其实也没有资格拥有那个尊重卡。华丽传媒的30%股份不过才100亿而已。但是当时他相信自己的眼光，觉得苏晨这位小友不是池中之物，非常不凡。这些年沈老能稳坐华夏首富的位置，他识人的眼光起了很大的作用。老王，还麻烦你转告一下，下个星期我要专门宴请苏小友，还请他赏光。王许文愣住，这些年还是他第一次见到，除了那些国家元首外，有人能让沈老亲自宴请为贵宾，可见苏晨在沈老心中的重量。王许文点头答应：“沈老，你放心，我一定转告。”两人又继续喝了一会茶。王许文忽然想到什么，他有些难为情地说道：“沈老，我那个不成器的儿子和你外孙女见面怎么样了？”为了这件事，他豁出自己的脸面了，才让沈老同意帮忙牵线。他后面有问过自己儿子，可是他儿子含糊其辞的，根本就不和他说实话。提到这件事，沈老就显得很郁闷，他叹了一口气：“我外孙女没看上你儿子。”接着沈老又说：“老王，别怪我说话直白，其实我也看不上你那儿子，我外孙女那么优秀，你儿子配不上。”王许文，你是大佬，你说了算。沈老说的是。王许文当然也知道自己那个不成器的儿子有几斤几两，他就没想过这件事会成。沈老忽然连连叹气，显得很郁闷。哎，说起我那外孙女，我就头疼。王许文还是第一次见到沈老如此叹气，在商业上，他可是一个手段雷霆的狠人，华夏商业圈那个不敬畏他。沈老，怎么了？沈老说道：“我也是昨天才知道，我那外孙女有男朋友了，也不知道她男朋友是做什么的，家里是什么背景，能不能配得上她。”沈老是老派豪门，非常讲究门当户对。当初他女儿不听话，已经足够把他气到了，所以到了外孙女，他就打定主意，不能让外孙女也随便嫁给一个普通人。可是他这个外孙女性格高冷霸道，他还不能说什么，多说几句他就直接不理人了，非常冷酷无情。平时里向来霸道的沈正富都要讨好这个外孙女。沈老，现在年轻人都有自己的想法，李小姐那么优秀，她会有自己判断的，这是别人的家事，王许文也不好说什么。沈老忽然眼睛一亮，对王许文问道：“老王，你说苏小友结婚了没有？”王许文干住：“沈老，应该是没有吧？苏晨说过自己目前还是一个大学生，都还没有毕业，自然应该还没有结婚。”沈老那苍老的眼睛此刻十分明亮：“你说我要是把我外孙女介绍给苏小友认识，会怎么样？”沈老摸摸胡子，若有所思：“我外孙女虽然比苏小友年纪大，但是我外孙女那么优秀，而且还是国民女神，我看着和苏小友倒是挺配的。”王许文尴尬地说道：“沈老，你不是说李小姐她有男朋友？”其实王许文也盯上了苏晨了，他想把自己的小女儿介绍给苏晨认识。他小女儿也还在上大学，年纪跟苏晨相仿，同龄人应该更容易聊得来。面对王许文的疑问，沈老满不在乎地说道：“现在的年轻人有男朋友很正常，但也只是男朋友而已，真要谈婚论嫁，还是得找门当户对的。而且苏小友那么英俊帅气，肯定很讨女孩子喜欢，我外孙女见了他，说不定就看对眼了，
直接把她现在的男朋友给甩了呢？沈老越想越觉得有可能，很兴奋。王许文好像无法反驳，苏晨的确很英俊帅气，他的长相是那种女孩子都会喜欢的类型，而且还多才多艺，对于女孩子来说简直是无敌的存在。可是好不甘心啊，他也想介绍自己女儿的。王许文从沈宅出来，刚上车他就接到了自己儿子的电话，他皱眉，有事？电话里传来王成的声音，老爸，明天借你的那辆私人飞机我用一下。王许文挑眉，要私人飞机做什么？王成答道，没什么，就是想装个逼。王许文顿了顿，知道了，你拿去用就行了，但是你得答应我，最近给我低调一点，别他妈整天惹是生非，千万别惹到不该惹的人。苏晨的出现让王许文再次意识到，这个世界水深得很，像苏晨这种隐藏大佬说不定还有很多。王成说道，老爸，你放心，我不会惹到不该惹的。王成虽然答应了，但是心里面却满不在乎。在华夏还有他王成惹不起的人物，就算有也就那几个，况且他要对付的只是一个穷小子而已。王成之所以要借用私人飞机，就是想明天在李若冰和苏晨前面好好的装一下，让苏晨那个穷小子知道他和自己的差距。星号隔日下午，吃了晚饭过后，苏晨和李若冰出发前往机场。车内，李若冰问道，小晨晨，你买的机票是几点的？我们是不是来不及了？路上突然堵车了，让李若冰有点着急。冰冰姐，不用担心，我们的飞机永远不会晚点。李若冰一脸奇怪，什么飞机是永远不会晚点的？难不成还是私人飞机？苏晨点头，是的，我们等会就坐私人飞机。李若冰，这傻弟弟刚刚也没喝酒，怎么就开始意识不清了？难道是见她太漂亮了，被迷晕了？李若冰，不愧是你，太有魅力了。第78章，苏晨是神豪。冰冰姐懵了，因为堵车原本就只需要半个小时车程，硬生生被延长了1个小时。李若冰和苏晨下车，两人自觉地戴上口罩。小晨晨，你到底是买了几点的机票？李若冰看了一眼时间，发现已经是7点钟了。他和苏晨回去平时都是买6点钟的机票。苏晨认真地看着李若冰，直言不讳，冰冰姐，我没买机票。李若冰愣了一下，他不可思议地看着苏晨，小晨晨，该不会真的要坐私人飞机吧？这个想法刚冒出来，就被李若冰自己给打消了。这怎么可能？他拿出手机，打开购票软件，算了，我自己看看最近的一次航班是几点钟。苏晨咋就不相信他呢？他伸手抢过李若冰的手机，冰冰姐，真的不用买票，我们坐私人飞机去。小晨晨，手机给我。手机被抢了，李若冰呆了一会儿，假装生气地盯着他。冰冰，你们是不是错过登机时间了？这时，一个男人欠揍的声音响起，带着浓浓的炫耀。冰冰，我有私人飞机，可以随时起飞，跟我走吧。苏晨和李若冰转身，就见到王成不知何时出现在身边。这家伙显然是在蹲守，这是狗皮膏药吧？苏晨和李若冰两人同一时间都皱着眉，对于王成的出现十分反感。不用。对于王成的邀请，李若冰想都不想就直接拒绝，丝毫不给王成一点面子。李若冰的直接拒绝让王成脸上得意的笑容僵住，太不给面子了。别的女生就算是不喜欢他，也得表面装一下好吧？这是人情世故。冰冰，为什么？难不成你真的相信这个穷小子？他说他有私人飞机，你也信？王成刚刚听得清楚，苏晨这个穷小子居然装逼说自己有私人飞机，这也太搞笑了吧！一个连超跑都需要女人送的软饭男，他会有私人飞机？冰冰姐，我们走吧。苏晨没理会王成，这种人你越理他，他越来劲。他算是看出来，王成这种富二代就是从小被人恭维长大的，故而虚荣心极强，喜欢找存在感，俗称跳梁小丑。苏晨说话的同时，他顺势牵了李若冰柔软的小手。李若冰没拒绝苏晨的牵手，跟着苏晨一起往前走。自始至终，李若冰连一个眼神都没有给王成。他的世界里只有他家傻弟弟一个人。身后的王成一张脸气得扭曲狰狞，脸色一阵变化，就跟猪肝色一样难看。他死死地盯着两人亲密的牵手动作，心里面嫉妒死了。哪怕是在电视剧里，李若冰都没有跟男演员牵过手，他是那样的圣洁。以前他倒是不觉得有什么，反正大家都碰不到。可是现在，就在他面前，女神被一个穷小子给碰了，真特么羡慕。王成跟上，随后他发现了不对劲，苏晨和李若冰走的方向并不是普通的进机场的方向，而是私人入口。那小子真的是有私人飞机？疯了吧？怎么可能？一辆私人飞机得多少钱？他这个超级富二代现在都没有。忽然，王成又露出不屑的笑容，这穷小子倒还挺爱装的。李若冰跟着苏晨来到这个特殊入口，
他看着苏晨的侧脸，心里面也十分奇怪。这个特殊入口他是知道的，这个特殊入口是那些拥有私人飞机的专属。他之前跟外公坐过几次私人飞机，也是走的这种通道。到了入口处，苏晨停下，见此，李若冰也是忍不住说道：“小晨晨，我们来这里做什么？我们没有私人飞机啊。”随后他想了想，难道是被王成刺激到了，所以傻弟弟是在赌气？他之前说坐私人飞机，应该是想跟自己开玩笑，但没有想到王成突然出现，刺激到他敏感的神经了。这时，王成也走过来，见苏晨在入口处停下，他得意的笑容更明显了。这小子果然是装的，这通道是随便能进的。哈哈，让你装！王成阴阳怪气的说道：“苏少爷，你不是有私人飞机吗？怎么不进去呢？”苏晨拿出手机：“我到了，在入口处。”说完，苏晨挂了电话，依旧是没有去理王成，这让王成很是郁闷。这穷小子都没有反应，让他装逼的快感少了许多。王成嘲笑：“苏晨，你别装了，你以为打个电话就能凭空出现一辆私人飞机？”他觉得苏晨就是在装腔作势，假装自己有私人飞机。他明明连通道都进不去，他估计是想等自己先走了，他就立刻去买机票，他就不走，要让这小子装不下去。李若冰也越来越相信苏晨是被王成刺激到了，所以才故意这样做。他家傻弟弟还是太傻了，居然这样斗气，跟没长大的小伙子一样。不过他这样好可爱。紧接着，李若冰就觉得很自责，他应该多赚一点钱的，这样他就能买私人飞机了，那样也不至于在这种时刻让傻弟弟没面子。听着王成叽叽喳喳的嘲讽，一向高冷的李若冰忍不住出声维护苏晨：“王成，你别得意了，不就是私人飞机，谁没有？”他准备给自己外公打电话，借他的私人飞机用一下。无论如何，他不能让自己傻弟弟掉面子。他能理解，身为男人，面子是一种很重要的东西。冰冰，王成见李若冰为苏晨说话，他心里更不是滋味。面对苏晨以外的男人，李若冰的耐心十分有限，他颇为烦躁地对王成说道：“傻逼，闭嘴吧你！”王成，这是什么情况？女神也会口吐芬芳，震惊100年，而且对象还是自己。王成瞬间懵了，整个人要裂开了。旁边的苏晨也愣住了，不愧是冰冰姐，对待这种烂桃花富二代一点都不拖泥带水，他喜欢。就在李若冰要给自己外公打电话时，机场通道处走出来一个身穿制服的中年男人。王成见到这个中年人，他有些惊讶地说道：“许机长，你怎么在这？”这个男人是华夏航空界的王牌机长，飞行经验丰富。王成又惊讶地说道：“许机长，难道是你愿意为我老爸工作了？”这位许机长在华夏，不少拥有私人飞机的大佬都想聘请他当自己的机长，只是他要求很高，甚至连沈老的邀请都拒绝了。连沈老都请不到的人，没有想到这样的人物居然愿意给他老爸开飞机了。王成很是开心，这件事又可以说出去装逼了。中年男人只是看了一眼王成，态度冷淡。王成并不生气，这种有本事的人都自傲，不然也不会连沈老都拒绝。不过再自傲又怎么样，还不是给他家开飞机，跟司机有什么区别？只是很快，那中年男人越过王成，来到了苏晨面前。王成，中年男人语气很礼貌，请问是苏先生吗？苏晨也在看中年男人，他应了一声，我是苏晨。那中年男人自我介绍道：“苏先生，我是许大山，华夏特级飞行员，从今天开始将是您的私人飞行机长。我拥有30年的飞行经验，您的飞行安全交给我，一定是最正确的选择。”中年男人礼貌的语气中彰显足够的自信。那麻烦许机长了。苏晨也是淡淡点头，一副老板的气场，处变不惊。一旁的王成看傻了，原本是小眼睛的他，此刻却瞪着一双眼睛跟灯泡似的，难以置信。他是不是出现幻觉了？鼎鼎有名的王牌机长，居然说要给苏晨开飞机，他有这么大的牌面？而且苏晨真的有私人飞机，他不是个穷小子吗？可是事实就在眼前，让他不得不相信。一连串的问题让王成的脑子都要坏掉了，同时他也无比尴尬。刚刚他还以为许机长是给他老爸开飞机的，刚刚他嘲讽苏晨的话也是那样的清晰。死！他的脸突然好疼，王成不敢相信，声音都有点颤抖：“苏晨，你真的有私人飞机？”苏晨面无表情。苏晨的话明明很平静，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在王成听来却那么刺耳。死！脸好特么疼。冰冰姐，我们走吧。有了许机长，进入这个通道就变得很简单了。苏晨给李若冰取下口罩，李若冰此时也傻眼了，她站着不动，呆呆的让苏晨取下她的口罩，露出一张倾国倾城的绝色容貌。冰冰姐，苏晨再伸手在李若冰眼睛面前晃了晃。啊！
李若冰应了一声，反应明显慢了半拍。显然刚刚发生的事情也是震惊冰冰姐100年。李若冰这呆呆地的模样，有点迷迷糊糊的，与平时高冷理智的模样截然不同，看着特别软萌可爱，像是一只犯迷糊的小猫咪。苏晨略微叹气，有那么惊讶吗？他摇摇头，忽然弯腰，直接将李若冰抱了起来，一个标准的公主抱，落入男人的怀里，闻到男人阳刚的气息，以及感受到那强有力的心跳声，原本还有些呆傻的李若冰立刻反应过来了，随后她脸红了，心跳加速。小晨晨，你做什么？李若冰面红耳赤的，清冷的御姐音也不自觉的变软。她现在没戴口罩，就这么被傻弟弟光明正大的抱在怀里，让她莫名害羞起来了。明明戴口罩的时候，她一点都不会害羞的。望着怀里害羞的小女人，苏晨心里面十分满足，他露出一抹坏笑。冰冰姐，你是我女朋友，我抱抱自己女朋友怎么了？被苏晨这样直勾勾盯着，他的视线是那样炙热强烈，竟是令李若冰莫名心虚，一时间不敢看他的眼睛。他红着脸小声的抱怨，还不是女朋友呢，他都还没准备好告白仪式。此时的李若冰那里还有什么高冷女神的模样，完全就是一个爱害羞、脸红心跳、陷入热恋中的小女生。苏晨抱着李若冰走过通道，简单的检查后轻松过了安检。因为是私人通道，安检处非常安静。这个私人通道就在普通入口的旁边，用一块玻璃隔开。私人通道的人可以透过玻璃观察大众通道的旅客，而普通旅客看过去就只会看到一块普通玻璃，完全不会想到里面会是传说中的私人通道。正是因为这样，李若冰显得更害羞了。明明知道那些人看不到自己，可偏偏她还是会有一种被人围观的羞耻感，但是又有点愉悦。她连耳根都红了。最后实在是没脸见人了，她就把脑袋埋在苏晨怀里。王成也通过安检，他看着这一幕，心中复杂无比，超级酸。他后悔了，巨特么后悔。他今天就不该来的，不只是装逼失败被打脸，现在居然还要看自己心目中的女神和她男朋友调情，这是何等的酷刑啊！他要酸死了。他现在只期望于等一下苏晨的私人飞机，比不过他老爸的私人飞机，让他能找回一点面子，否则就太丢脸了。论颜值，他没有苏晨帅；论追女孩的本事，女神此刻在他怀里面红耳赤。要是连钱都比不过，那他不就是个废物？5分钟后，苏晨抱着李若冰从一辆迈巴赫轿车走下来，这是机场准备的车子。在跑道上，此刻停着2架飞机，这是一辆由波音公司最新款改造的私人飞机，体积很大，没改造之前原本能容纳800多人，改造后飞机内拥奢华的休息室，还有星空浴池，各种娱乐设施应有尽有，堪称是移动般的天堂。根据波音公司公布的财报来看，这辆飞机光是改造装修就花了1亿美金，极尽奢华。当初波音公司宣布这个改造项目时，所有人都不看好，觉得波音公司会卖不出去，毕竟太贵了，这可是10亿美元，再土豪的大佬也得考虑再三，非常犹豫。可是没有想到，这辆飞机刚宣布改造完成，刚上架售卖就被神秘土豪秒了。那位神秘大佬十分有钱，直接是全款购买，昨天还登上了新闻热门。谁知道今天在这里居然看见了这辆飞机。他老爸那老款的中型飞机和这辆豪华飞机相比，简直就是一个天一个地，大概就是普通轿车和豪华跑车的差距。王成看傻了，这辆飞机他是知道的，他也特别关注，他也非常想买，非常心动，只是没有那么多钱。虽然他家有钱，但是他老爸是不可能给他10亿美金，只为了购买一辆私人飞机。那个神秘土豪居然是苏晨这个穷小子。王成整个人晕乎乎的，这不科学啊，他连钱都比不过了，气死了。同样晕乎乎的还有苏晨怀里的冰冰姐，这是怎么回事？他家傻弟弟明明是咸鱼一条，一个普通的大3学生，怎么突然成神豪了？喵喵喵。第79章，冰冰老师的教学时间。苏晨抱着李若冰走进了私人飞机里，刚走进去就能看到明显的区别，里面布局和普通飞机完全不一样，就像是走进了豪华别墅里。苏先生您好，我们是飞机上服务员。2名姿色上佳、西方长相的空姐走过来，对着苏晨非常尊敬的自我介绍。他们悄悄看了一眼苏晨，眼中闪烁着深深的惊艳。在此之前，完全没有想到能买得起这样一辆价值10亿美元私人飞机的神豪，居然长得那么年轻。这是超级富二代吧？而且他好帅。你们下去吧，有需要我会叫你们的。苏晨应了一声，态度显得挺冷淡的，配合他凌厉的目光，有一种不怒自威的气场。2个空姐走下去后，苏晨才低头看着怀里的李若冰，他一脸微笑，语气调侃：冰冰姐，你是不是舍不得离开我的怀抱？这话一说出来，他怀里的李若冰身体一颤，白嫩的耳朵又悄然变粉了。才没有。他嘴硬的反驳，同时软弱无力的挣扎了一下。放我下来。
怀里的美人娇躯是那样的香香软软，让人爱不释手，根本舍不得放开。自从知道冰冰姐也喜欢自己后，苏晨觉得自己可以主动一点，不需要那么畏手畏脚的，不能再那么被动。于是苏晨不松手，依旧将李若冰抱在怀里，笑着说道：“冰冰姐，不要。”怀里的李若冰动了动，她仰着一张漂亮精致的小脸，那双湿漉漉的美眸十分埋怨地瞪着他，为什么不放开？苏晨与他对视，直勾勾地盯着他的眼睛，那目光极其炙热，像是要把他吃了一样。苏晨磁性的好听的嗓音特别撩人：“冰冰姐，因为我舍不得放开你，我想就这样抱你一辈子。”李若冰愣了一下，因为苏晨的这句话，她原本就粉红的耳朵此刻更是红了一些，像是要滴血一般。她移开自己的视线，不敢跟苏晨对视。“小晨晨，你在瞎说什么呀？傻弟弟，他好会聊啊，他的心跳好快。”李若冰内心异常雀跃，如果不是被苏晨抱在怀里，她能激动地跳起来。将自己的喜悦隐藏好，李若冰让自己显得很冷静，仿佛并没有被苏晨挑逗成功。他才不会让傻弟弟奸计得逞，要调戏也是他调戏他好不好？他才不会害羞脸红呢。这是一场看不见硝烟的战争，两人互相调戏，谁先脸红害羞了，谁就是输家。他恢复了高冷御姐的风范，特别凶狠地瞪着他：“小晨晨，听姐姐的话，快把姐姐放下来，不然姐姐对你不客气了。”如果是以往被李若冰这么冷着声音威胁，苏晨早就第一时间认怂了。但是此刻他并没有认怂，反而是变本加厉的手臂用了力气，将怀里香软的娇躯抱得更紧了。“冰冰姐，我就不放，我想知道你要怎么对我不客气。”因为贴得更紧了，两人的肌肤只隔着2层薄薄的布料，苏晨能感受到他肌肤的柔软，还有他迷人的身材曲线，让他越发舍不得放开他了。李若冰也感受到了，他的感受更为敏感。傻弟弟好硬，感受到了他棱角分明的8块腹肌，好滚烫，他的身体像是被点燃了，莫名其妙就燥热起来。“小晨晨，快放开姐姐，你再这样占便宜，小心姐姐我揍死你！”对，傻弟弟就是在占便宜，他变坏了都。李若冰心里面害羞，但是表面上却显得更凶狠了，同时他还在挣扎。苏晨完全不受他威胁，看着他脸红害羞的动人模样，他内心无比满足。看着高冷御姐的他害羞，这种反差萌太可爱了，这是顶级享受。“冰冰姐，你别吓唬人了，我知道你不会打我的。”他稳如泰山，丝毫不为所动，没有把他的威胁放眼里。苏晨脸上是得意忘形的笑，帅气迷人的同时还一点贱兮兮的感觉。他说道：“冰冰姐，你根本就舍不得打我。”李若冰，糟糕，让他知道了。虽然他是挣扎，但是并没有用力，否则以他的力气早让苏晨断了腰。而且以他的身手，还有那粗暴的手法，他想要从自己怀里下来，简直是太简单了。那他为什么不挣扎离开？真相只有一个，那就是他自己也不想离开，他也喜欢被自己抱的感觉。“冰冰姐，让我逮到了！”如此想着，苏晨面对李若冰的威胁更是有恃无恐。苏晨俯身，脸都快要亲到李若冰的脸了，他近距离盯着她，眉眼带笑：“冰冰姐，你说我说的对不对？”他的嗓音特别撩。原本还气势汹汹的李若冰被他这样盯着，莫名就心虚了，刚维持不到1分钟的御姐形象再次破灭。他嗓音微颤：“我不知道，你别乱说。”那害羞的模样看得苏晨一阵心动，太可爱了。他没有放过他，继续逼问他，想让他更害羞：“冰冰姐，你真的不知道吗？”或许是前面被压迫和调戏的太厉害了，是以当苏晨和李若冰角色互换时，他对李若冰的调戏就是变本加厉了。扑通扑通，看着傻弟弟那近在咫尺的帅气脸庞，李若冰内心一阵狂跳，他感觉心里面的小鹿都快要跑出来了。他害羞的同时又很是埋怨气恼，这个傻弟弟他靠那么近干嘛啊？他一定是故意的，他知不知道靠这么近会让他忍不住想亲他？他的冷薄好看的嘴唇就在自己面前一张一合的动着，他的嘴唇很性感，非常勾引人，让他想吻他，特别想的那种。趁着苏晨没注意，李若冰悄咪咪的咽了咽口水。该死的，傻弟弟为什么会突然变得那么撩啊？把他撩得脸红心跳的。可是他好像很喜欢这种感觉。冰冰姐，你说你是不是心疼我，舍不得打我？苏晨特别贱的继续追问。李若冰瞪着他，好不容易让自己冷静了一点，谁说我不会打你的？苏晨看到他冷艳的眼神是那样的有气场，宛如女王一般，让他回忆起了曾经被他支配的恐惧。苏晨愣住，糟糕，不会玩脱了吧？不行，不能怂，是男人就直接硬上。原本有些心虚的苏晨内心一横，给自己加油打气。他没有躲避他凶狠的眼神，而是与他对视，凭借着一股子狠劲也一样瞪他，挑衅十足。冰冰姐，你看什么看？他的语气很凶，但是脸上的表情还是有点怂，那模样
看在李若冰眼里，别提有多爱了。傻弟弟这个模样，奶凶奶凶的，特别招人喜欢。李若冰此刻也找回了自己御姐的气场，她得调戏他，让他害羞，他就是个弟弟。面对他的挑衅，李若冰勾唇，也同样挑衅十足的瞪着他。小晨晨，我就看怎么了？你不服？两人的视线在空气中碰撞，仿佛是擦出火花了。苏晨凶道：冰冰姐，你瞪我干嘛？李若冰也不甘示弱，瞅你咋地？苏晨再凶，继续放狠话。冰冰姐，你再这样瞪我，小心我收拾你。这是一场战争，不能怂。听着苏晨的话，李若冰忍不住笑了，那笑非常美，同时又很轻蔑。她挑眉，风情万种。小晨晨，就你这条小咸鱼，你还想收拾姐姐？李若冰心中乐了。苏晨有几斤几两，他知道的清清楚楚。他就是一个小怂货，他还敢收拾自己？小晨晨，我倒是要看看你要怎么收拾姐姐。李若冰非常有兴趣，觉得好玩极了。他的挑衅让苏晨很是不爽，这他能忍？忍不了，直接干！冰冰姐，我现在就收拾你，让你闭嘴！话音落下，苏晨帅气的脸庞在李若冰的眼睛里变得越来越大，最终他的嘴唇上传来温热湿润的触碰。这个吻很粗鲁有力，他紧紧地吻着自己，仿佛是真的要以这个方式让他闭嘴不能说话。李若冰瞪着这一双湿漉漉的美眸，完全愣住了。又被吻了，他就那么呆呆地看着苏晨，他也没有反抗，就这样让苏晨吻着自己。苏晨之所以吻他，完全就是一股脑的劲儿，俗称冲动和激情。等真正的吻了他，感受着嘴唇上柔软香甜后，他自己也愣住了，莫名的慌乱了起来。他怎么就真的吻了？虽然他知道冰冰姐不会打自己，但那也是建立在一般的调戏情况下。现在这个样子已经不是简单的调戏了吧？他这个算强吻了。他不会恼羞成怒，跟电视上那些被强吻的女孩一样，反手给自己一巴掌吧？冰冰姐的一巴掌，估计连一头牛都能打死的。怎么办？狠狠地亲了一下后，苏晨就结束了这个吻，然后盯着怀里的李若冰，他很是心虚。冰冰姐，你别怪我，是你自己要我收拾你的。然而出乎意料的是，李若冰此时并没有恶狠狠地看着，也没有生气恼怒的样子，反而在笑，而且那笑特别撩人，如同风情万种的小妖精。见着他在笑，苏晨心里面更惊悚了，这该不会暴风雨来临的平静版？苏晨被笑盈盈的目光盯着，很是头皮发麻。他主动承认错误，对他说道：冰冰姐，我错了，我没有征求你的意见就强吻你，是我的不对，你要动手就动手吧，只是有一点，能不能别打我帅气的脸庞？臭弟弟，我的确是生气了。苏晨，完了。不过我生气的是，你的接吻太粗鲁了，姐姐怎么说也是个女孩子，你能不能温柔一点？连接吻都不会，是不是要姐姐教你啊？苏晨愣住，然后就见着他怀里的美人伸手勾住了他的后脑勺，他主动扬起小脑袋。傻弟弟，姐姐教你怎么接吻好不好？御姐的撩人嗓音就在耳边响起，伴随着呼出的热气，让他整个人如触电了一般。随后唇上一软，他被冰冰姐主动吻了。对方的嘴唇软绵绵的又水润润的，他像是刚吃了蜂蜜一样，特别甜。小晨晨，接吻应该是这样的，温柔一点，不要太急躁，还有别只会傻傻的啃咬，还可以伸出。耳边撩人的嗓音戛然而止，勾得人神魂迷离。可以伸出什么？他怎么不继续说了？苏晨十分急躁，苏晨的内心完全被他勾得蠢蠢欲动，急不可耐地询问道：冰冰姐，还可以伸出什么？李若冰看着他着急的模样，露出浅浅的笑。小晨晨，看你着急的模样，真是个小色狼呢，就不告诉你。被他调侃着，苏晨也意识到自己太着急了，他不禁老脸一红，但是他很快调整，露出一抹腼腆的笑容，如同一个好问的学生，真诚地问道：冰冰姐，我不是色，我只是好奇这方面的知识。人类最伟大的地方，就是永远对不懂的知识领域保持一颗探索求知的心。这番话，苏晨说的冠冕堂皇，配合他英俊正气的脸，倒是有那么几分样子。如果是不知前因后果的人，只是单单听到他这句话，一定会被他的求问好学打动。李若冰此时媚眼如丝，那粉嫩的嘴唇经过刚刚的触碰运动，此刻显得跟晶莹诱人，仿佛是熟透了的果子。他笑着，想知道。苏晨一本正经，想知道，特别想知道。李若冰被逗乐了，这小色狼以前怎么没有发现他可以这么不要脸，真是够坏的呢。他眸光闪烁，不知道是想到了什么好玩的事情，那美丽的眼眸像是在发光。他忽然说道：你那么想知道的话，叫声老师来听听。苏晨，李若冰瞪了他一眼，我是在传授你知识，让你叫我一声老师怎么了？苏晨试探性的开口，冰冰老师，怎么感觉怪怪的？李若冰立刻入戏，苏同学，你想知道什么？苏晨露出招牌的腼腆笑容，显得非常单纯。冰冰老师，我想知道你刚刚说的接吻
还可以做什么？李若冰伸手轻轻地拽着他的衣领，特别的霸道。苏同学，你既然那么想知道，老师看在你那么好学的份上，老师亲自教教你，好不好啊？第80章，欺负冰冰姐，挠痒痒。苏晨被聊得身体僵硬，冰冰姐好会聊。他乖乖巧巧的点头，一副勤学好问的表情。冰冰老师，我很想知道，还请冰冰老师教教我这个学生。还别说，这种角色扮演还挺刺激的。不愧是冰冰姐，就是会玩，这就是成熟姐姐的魅力。好，看着苏同学态度诚恳的份上，老师就勉为其难的教教你。李若冰说着，她微微用力拽着苏晨的衣领，主动献上一吻。这吻很柔软，苏晨就站着不动，他像是一个木头人似的，静静地感受着属于他的甜美。他一开始只是浅浅地吻着，在唇上轻轻地啃咬，见着他呆呆的模样，像是被自己吓傻了。李若冰不禁觉得好笑，不愧是弟弟，只是亲吻一下，他就不知所措了。太纯了，好可爱。张嘴，他像是老师一般，仿佛真的要教会他。苏晨听话的张嘴，他再次亲吻了。这一次不是简单的轻啄了，而是伸出他的柔软。苏晨愣住了，全身上下的细胞在这一刻变得极为敏感。他瞪大眼睛，一脸的不可思议看着他漂亮的脸蛋，宛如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这就是真正的接吻吗？太喜欢了，好软，好甜。别看李若冰那么主动，此刻她也是小脸粉红，只是维持了3秒钟，她就坚持不住了，急急忙忙地分开这个吻了。同时，她从苏晨怀里下来，故意站远了一些。她虽然脸红，但还是维持清冷淡定的嗓音，对着苏晨说道：“行了，老师今天就先教到这里了。”苏晨咽了咽口水，还是觉得甜甜的，意犹未尽。他不舍得说道：“冰冰老师，能不能再教一遍？学生我很笨，还没学会。”他一本正经的语气。为了甜甜蜜蜜的亲吻，苏晨连脸都可以不要了。李若冰瞪了他一眼：“苏同学，这节课就先教到这，后面的课程以后再解锁。”苏晨呼吸一促，期待地看着李若冰：“冰冰老师，后面还有什么课程吗？”李若冰看着他激动期待的表情，不由得暗骂一声：“果真是个小色狼呢。”他笑着，仿佛是祸国殃民的狐狸精，勾着你的魂魄。当然还有，苏同学，后面的课程会越来越刺激哦。苏晨的心思完全被他勾住了。冰冰老师，后面的课程怎么解锁？我想知道。接吻都已经很刺激了，那比接吻更刺激的，那得刺激到什么程度？苏晨忍不住想入非非了。小色狼，看你表现。李若冰哼了一声：“行啦，我要睡觉了，不要打扰我。”这傻弟弟的目光实在是太炙热直白了，像是恨不得吃了他一样，让他心慌慌的。李若冰在沙发上躺下，他躺了一会，真皮沙发虽然很柔软，可是他怎么睡怎么不舒服，总觉得缺少了点什么，非常别扭。他坐起来，目光悠悠地看着苏晨，也不知在想什么。半晌，李若冰拍了拍自己的身侧，对苏晨勾勾手指：“小晨晨，过来姐姐这。”看着他的眼神，苏晨心中莫名警觉。以前冰冰姐要捉弄他，就是这个坏坏的眼神。他站着不动，警惕地看着他：“冰冰姐，你要我过来做什么？”李若冰对他的警觉感到不爽，明明刚刚都亲亲抱抱了，他居然还害怕自己，真是个小白眼狼。因为心中有气，让他忍不住用力拍了拍真皮沙发：“让你过来就过来。”他话音刚落，唰的一声，李若冰看似白嫩软弱的小拳拳，直接是捶破了昂贵沙发的真皮，凹了进去。看着陷入沙发里的拳头，李若冰沉默了，他面色有些尴尬。同样沉默的还有苏晨，他后背一凉，这是什么意思啊？这是杀鸡儆猴？冰冰姐果然是要捉弄他。李若冰不愧是演员，他很快就掩饰了自己的尴尬，他目光轻飘飘地扫过沙发上的破洞，收回自己的小拳拳。与此同时，他漫不经心地吐槽道：“都是私人飞机了，居然还用这么劣质的沙发，我只是轻轻用点力就破了，我要投诉，给差评。”苏晨，某价值100万的真皮沙发，姐姐，你礼貌吗？李若冰起身坐到另一个沙发上去，这次他非常轻巧地拍了拍身侧：“过来，冰冰姐，我来了。”这一次，苏晨回答的速度堪称是秒答，直接走了过来。“冰冰姐，做什么？”李若冰扫了他一眼：“你在沙发上坐下。”哦。苏晨胆战心惊地坐下了，同时眼神很警惕地看着他。这小妮子，她又想玩什么花样？看着苏晨的姿势，李若冰非常不满地纠正：“坐正，双腿合并。”苏晨听话地照做了，他不想落得和旁边那个沙发一个下场。见着傻弟弟听话地照做了，李若冰满意的勾唇：“还不错，不愧他调教了这么多年，用爱感化了他。”李若冰坐上沙发，然后他躺下，将一双纤细的长腿伸直，那可可爱爱的脑袋就靠在了苏晨的腿上，直接是拿他的腿当成了枕头。苏晨，姐姐，你要这样，你早说啊，弟弟立马就过来给你靠。
这个姿势，苏晨只是稍微低头就能将她的脸看得清清楚楚，甚至是能看见她白净的皮肤上那细细的绒毛。不愧是冰冰姐，真好看。她根本就没有化妆，哪怕是纯素颜，依旧美得惊心动魄，特别清纯甜美。一想到这样长相甜美、身材火辣的国民女神就要成为自己女朋友了，苏晨内心就很满足。李若冰也注意到了苏晨的视线，她不禁脸红，然后有些恼羞成怒地说道：“小晨晨，你色色的目光看那呢？这小色狼！”嗨嗨，苏晨不好意思的咳嗽，然后一本正经地说道：“冰冰姐，你知道的，我是学画画的，我喜欢观察美丽的事物。”顿了顿，他继续说道：“尤其是那种最美丽的事物，更是让我流连忘返。冰冰姐，你是我见过最美丽的女生，你太好看了，我根本就控制不了自己的眼睛。”李若冰愣住了，这下连耳朵都红了。傻弟弟是在夸他，好开心。虽然内心很雀跃，但是李若冰良好的演技在这一刻发挥了作用。他冷冷清清地说道：“哼，油嘴滑舌的，你这种可以聊聊小女生，你可聊不了我。必须让傻弟弟知道，她可是高冷女神，内心高傲的很，可没有那么容易就会被撩动。他才不开心呢。”苏晨却是很认真：“冰冰姐，我说的是实话，你真的是我见过最美丽的女生。”苏晨直勾勾盯着李若冰，这波呀，这波是直球撞击，很有效果。李若冰又悄悄的脸红了，她目光闪烁的看着别处，语气特别傲娇：“都说了，你这种撩妹的方式太低级了，是撩不动我的，我才不会那么容易就开心呢。”苏晨见了，忍不住想低头亲她一口。啊呀，傲娇害羞的冰冰姐真的太可爱了。医疗兵需要救援。李若冰忽然想到什么，她脸上的害羞瞬间不见了，非常危险的盯着苏晨：“你那么会说话，在学校里是不是也经常这样撩女孩子？”苏晨后背一冷，感受到了杀气笼罩，他说道：“冰冰姐，绝对没有，我在学校里真的是废宅，我基本上都不怎么跟女生说话的，那些女生都没有冰冰姐你一半好看，我为什么要撩她们？”不得不说，苏晨这话李若冰非常爱听。哼，真的。他冷哼一声，虽然心里面雀跃的想跳舞，但是他得维持自己高冷的御姐形象。见李若冰不相信，苏晨立刻举手发誓，说下毒咒：“冰冰姐，我说的都是真的，如果我苏晨说假话，那就让我下飞机就被车撞死。”苏晨说这话就是随便调侃而已，并不当真。可是躺在他腿上的李若冰听到他这句话，瞬间脸色巨变，像是受到了惊吓，原本气色红润的脸瞬间变得苍白。他忽然伸手勾着他的脖子，仰着脸将他吻住了，像是要封住他的嘴唇，不让他继续说这种毒誓。他的唇在微颤，苏晨也愣住了，这一刻他能感受到他的不安，他很害怕的样子。从小到大，在苏晨的印象里，李若冰是个天不怕地不怕的存在。苏晨本以为这个世界上不会有什么东西是能让他感到害怕的，可是现在他清清楚楚地感受到他的害怕，甚至可以说是恐慌。这个吻持续了很久，而且这个吻很激烈。李若冰像是发了疯一样的啃咬着苏晨，仿佛唯有这样他才能真真切切地感受到他的存在。他吻得太激烈了，甚至是不小心咬破了苏晨的嘴角。当心中的恐惧慢慢的消失后，李若冰才像是回了神，恋恋不舍地分开了这个吻。他目光认真地看着他，往日清冷强势的眼神，这会儿却显得很害怕彷徨，仿佛是藏着浓浓的悲伤。小晨晨，我以后不准你再发这种毒誓，一个字都不许说。苏晨本来想说自己是开玩笑的，不用当真，可是看着他心慌害怕的模样，他并没有将这句话说出来，而是认真的点头：“冰冰姐，我以后再也不说了。”听见他的保证，李若冰才心安了些。之后沉默了一会，苏晨见氛围有些不对劲，而且看李若冰情绪不高的模样，他扬起一抹笑，有意要逗她开心起来。他说：“冰冰姐，我给你讲个笑话吧。”李若冰没说话，情绪还是非常低沉。“冰冰姐，那我说喽。”苏晨想了想，有一次我们学校一男同学跟女同学吵架，突然男同学夸女同学面相旺夫，女同学心中大喜。女同学：“真的吗？真的吗？怎么看出来的？”男同学：“你这长相让老公看了就没啥欲望，只能一心一意搞事业了。”苏晨说完第一个笑话，悄悄地看了眼李若冰，发现她还是情绪不高的样子。高冷女神的笑点比较高。苏晨又说第二个笑话，可是第二个说完，他发现李若冰这小妮子还是不笑，他顿时尴尬了。他的笑话就那么不好笑，还是他的笑点太高？他表情很郁闷：“冰冰姐，我的笑话不好笑吗？”李若冰看见他郁闷苦恼的表情，他心里面的阴霾就这样被一扫而空了。他说道：“不好笑。”虽然是这样说，可是他的嘴角却微微上扬，他努力逗自己开心的模样，真的好好玩呀。冰冰姐，你信不信我有办法能让你笑起来？苏晨忽然神秘兮兮地说着。李若冰好奇，但是他又显得很矜持，不信。苏晨见于上钩，他乘胜追击，说道：“冰冰姐，
那我们打个赌，待会我能让你笑，你就让我亲一口好不好？李若冰平时的笑点是很高的，她可是一个高冷女神，自然不会轻易就笑。她很自信，好呀，赌就赌。冰冰姐，你看好了。苏晨英俊的脸庞忽然勾出一抹坏坏的笑容，他伸手挠了挠李若冰的嘎吱窝，手指舞动，使劲的挠她痒痒。冰冰姐，怎么样？现在是不是很想笑？苏晨一边挠着，一边得意对李若冰询问。原本还有些情绪低落的李若冰，被苏晨这样挠着敏感的嘎吱窝，她瞬间就绷不住了，脸上露出笑容。不好笑，哈哈，一点都不好笑，哈哈，停停，臭弟弟，你不讲武德，啊呀呀，轻点，轻点，好痒的。苏晨盯着他，厚颜无耻的说道：冰冰姐，你笑了，现在是我赢了，嘻嘻。屁！李若冰气急，臭弟弟，你这是作弊。好啊，那我继续。苏晨威胁着。苏晨可是知道，别看李若冰平时高冷无比，可是她特别的怕痒，在她稍微敏感的地方挠一挠，她就忍不住了。见苏晨还要继续挠痒痒，李若冰瞬间惊恐了。别，我输了，我认输了，给你吻。见着苏晨得意的模样，李若冰是又羞又恼，她埋怨的说道：你这个臭弟弟，长大就变坏了，就这么会欺负你冰冰姐，占你冰冰姐的便宜，要是让你李爸爸知道了，不得打断你的腿。苏晨莫名后背冷飕飕的。第81章，摊牌了，不装了，我其实是亿万富豪。苏晨刚感受到后背冷飕飕的，他瞬间又想着，他现在是在飞机上，他怕个毛啊！而且李爸爸现在也不知道他跟冰冰姐的事情，还一直把他当作最可靠的队友，他有什么好慌的？于是乎，刚有点怂的苏晨变得强硬起来了，他目光灼灼地盯着李若冰好看的脸。他说道：冰冰姐，如果能亲吻你，能和你在一起，那就算是被李爸爸打断腿，我也是愿意的。李若冰被他直勾勾的视线盯着，听着他磁性的嗓音，心跳再次莫名的加快。傻弟弟真的好会聊。随后他又秀眉微蹙，一脸不爽的说道：不准说这种不吉利的话。他也发现了，傻弟弟是真的有点害怕他老爸的。于是乎他宣誓一般对苏晨说道：你放心，有我在，我爸他不敢打断你腿的，他要是敢，我对他不客气。他像是大姐大一样给他勇气，说会保护他。所以你想对你冰冰姐做什么，你就大胆的去做，不要担心，你冰冰姐为你撑腰。李家别墅内，李雄正在举杠铃健身，原本他好好的，非常轻松，忽然他打了一个喷嚏。谁在骂我啊？李雄一脸奇奇怪怪的，他正疑惑的时候，蓦然他脸色一变，那张威猛的脸变得很难受。卧槽，腰扭了，我的腰！李雄难受着一张脸，将手上的杠铃放到地上，然后扶着自己精瘦有力的腰。老婆，我的腰扭了！李雄大声地说着。他怎么如此倒霉？好端端的突然就扭到腰了，是不是有人在诅咒他？李大雄，怎么了？沈秋婉走了过来，看着扶着腰一脸痛苦的李雄，他既担心又埋怨地说道：怎么就扭腰了？我都跟你说了，让你不要再这么锻炼身体了，你还当自己是年轻人的腰呢。沈秋婉扶着李雄到沙发上坐下，长相温婉美艳的她此刻心疼地给李雄揉腰。面对沈秋婉的教训，李雄讨好地笑着：老婆，这是意外，我的腰好不好，你不是最清楚的吗？沈秋婉一愣，那怕是老夫老妻了，可是她还是极会害羞，那张风情万种的脸瞬间就红了。她原本是揉着李雄的腰，忽然就用力拧了一下。她脸皮薄，红着脸骂道：都大年纪的人了，还说这些流氓话，也不知羞。李雄忍着痛，对着沈秋婉露出一个笑容，继续说道：老婆，那你年纪大了，在我眼里，你就跟我当初第一次遇见你一样，永远是18岁，永远青春美丽，就你会说。沈秋婉虽然骂着，但是那双美丽动人的眼睛却是藏着发自内心的幸福笑容。李雄虽然看着5大3粗的，但是他却心思细腻，嫁给他，他并不后悔，这是他人生中第一次自己做决定，也最正确的决定。飞机上，苏晨在赢了这个赌注后，他想要获得自己的奖励，可是李若冰这小妮子却耍无赖了。他看着耍无赖的李若冰，很是郁闷。冰冰姐，说好的我赢了，你就让我亲一下的。李若冰坐在沙发上，一双湿漉漉的美眸就那么凶狠地瞪着苏晨，气呼呼的。你那是作弊，作弊赢的不算，奖励取消。苏晨尴尬地摸了摸鼻子，他也知道自己胜之不武，可是他就很想获得这个奖励。他的唇太甜了，怎么吃都吃不够。虽然知道自己心虚，但是苏晨还是嘴硬地说道：冰冰姐，反正我赢了，你不能耍赖，这种机会他不能就这么放弃溜走，自己的福利需要自己争取，哪怕不要脸。看着还脸皮厚的苏晨，李若冰都要气笑了。这傻弟弟是越来越色了，恨不得黏着他亲一辈子，他的唇就那么诱人。李若冰看了在那嘀嘀咕咕的苏晨，他忽然靠在沙发上，双手推开在两侧，一副任人采摘的动人模样。
他说道：“行啊，你想要奖励，那你自己来拿呀。”他的目光很挑衅。苏晨面色一喜：“冰冰姐，真的？”李若冰脸上的笑瞬间消失，取而代之是一抹凶狠：“想死的话，你就试试。”苏晨，李若冰说完，他就那么双手摊着，一副埋怨防备的样子，甚至是连眼睛都闭上了，就是在挑衅苏晨。苏晨陷入沉默了，他盯着这样绝美的李若冰，他又是这样诱人的模样，让他馋得咽口水。这能忍？这不能忍！苏晨直接吻上去了。原本还一脸笃定苏晨不敢的李若冰，在嘴唇被亲吻后，她露出惊讶的小表情，睁开眼睛，一双本就大的眼睛，此刻更是瞪得老大了，亮晶晶的，特别呆萌的样子。尤其是她的光洁的额头上微卷的空气刘海，还有两撮调皮的发丝翘起来了，特别像是动漫人物里的呆毛，显得更萌了。苏晨内心都要萌化了，不愧是冰冰姐，可御姐可萝莉，有她一个女朋友，就相当于有2个风格不同的女朋友，简直是太棒了。冰冰姐，我就是想死，我要吻你，嘻嘻。苏晨完全是豁出去了，他伸手摸了摸她翘起来的呆毛，非常满足和享受。看着这样强硬的苏晨，李若冰呆呆的，没什么反应。这傻弟弟是把他当成小猫咪了呀？居然这么摸他脑袋，他又不是小猫咪。喵喵喵！哼，念你这次是初犯，我饶你一命。李若冰自己的面子还是要的，她颇为高冷的哼了一声，然后她拉着苏晨坐下，脑袋枕在他的腿上，催促说道：“快点坐好，我要睡觉了，这次真的要睡了。”好，睡。苏晨见着李若冰也是疲惫了，他也没有继续坏坏的调戏她，而是让她睡了。时间很快过去了，等李若冰再次睁眼睛时，飞机已经落地了。然后他看了一眼，发现自己正在苏晨怀里，他索性就继续睡了。闭上眼睛，苏晨抱着李若冰朝私人通道走去。这一次的安检要变得简单了许多。王成此时也正向私人通道，他看到了苏晨抱着李若冰的样子，他内心很嫉妒。经过苏晨身边，在飞机上郁闷了很久的王成忍不住酸溜溜的说道：“切，你们2个有必要这么粘着吗？这都要抱着？你是没抱过女人吗？”面对王成的酸言酸语，苏晨显得很淡定，他轻飘飘的说着：“我冰冰姐那么漂亮，身材那么好，我当然得抱着了。”随后他眸光一暗，毫不客气的说道：“不像有的人，只能看着，碰都碰不到。”接着苏晨又当着王成的面低头亲了一口他认为还在熟睡的李若冰，真甜。他笑着对王成说道：“看着自己心目中的女神被别人抱在怀里，还被别的男人这样亲，你心里面感受如何？”苏晨的话十分挑衅，王成都要气炸了。你小子别得意。王成还是第一次被人对得哑口无言，肺都要气炸了。但是他此刻又拿苏晨无能为力，他只能气冲冲的离开，再让这小子装一会，总是有办法收拾他的。王成在飞机上想了很久，这个苏晨怎么看都不像能买得起10亿美金的私人飞机。他还是个大学生，连个工作都没有，他哪里来的钱买这种私人飞机？他之前也调查过苏晨的家庭背景，他的父亲是一名大学教授，而母亲则是一名警察。他家里住着别墅，虽然家庭条件算是不错，但是怎么看都不像是能买得起私人飞机的。在王成看来，这辆私人飞机应该是沈老星买的，然后给自己外孙女用的。苏晨这小子就用自己女朋友外公的私人飞机来给自己装逼炫耀。对，一定是这样。这个苏晨真他妈可以，软饭居然吃得如此理直气壮，还特别爱装，真的是让人气得牙痒。苏晨抱着李若冰走出机场时，天色已经完全黑了。他看了一眼怀里的李若冰，觉得十分奇怪，他真的能睡？你是猪吧？苏晨又忍不住骂了一句。喵喵喵！李若冰默不作声，此刻他只能继续装睡，要不然这样醒来，尴尬的会是2个人。苏晨拦了一辆出租车，坐上出租车时，苏晨不禁想着，看来要准备一辆舒适度很高的轿车了，然后再配一个专职的司机。虽然冰冰姐平时工作有私人助理给她开车，但是现在是休息时间，助理也是需要放假休息的，不然这样每次坐飞机回来都要打车回去别墅，会有些麻烦。他自己倒是无所谓，主要是不想让冰冰姐委屈。既然有条件，那就给她最好的物质享受。是买一辆劳斯莱斯吗？对了，他今天还没有打卡呢，这次打卡还能运气爆棚，白嫖一辆劳斯莱斯吗？苏晨想着，跃跃欲试。系统，宿主，我在，我永远都在。系统的电子合成音明明应该是很冰冷没有情绪的，但是此刻却显得很激动。苏晨，我要打卡。系统，宿主在出租车内打卡成功。系统，恭喜宿主获得一辆劳斯莱斯幻影。苏晨虽然心里面早有准备，但是苏晨还是有些懵了。